爹爹娘亲，有没有办法让妹妹快点出来见我？还有6个月呢，我都等不及了。人类就算是成了仙，也依然要怀胎10月，这是人类与妖族不一样的地方。曾外祖父母也要闭关了，是不是等他们闭关出来，也要飞升仙界了？对啊，他们的修为早就到了灵仙境巅峰了，这一次闭关就是为了冲击最后关卡，最多半年就有可能要飞升了。我也要努力修炼，等以后去了仙界，我要保护娘亲和妹妹。啊，对了，那妹妹怎么去仙界呢？这个你不用担心，我和你爹爹在想办法，实在不行，咱们再等你妹妹修炼。双儿，曼珠沙华的叶子全掉了，不久后就能长出花骨朵，为你开的漫山遍野都是。真的吗？希望他们能争气点，在你生育之前能看见他们开花。皇叔啊，女儿都快生了，你怎么名字还没想好啊？要不然叫菲菲、觉儿或者灵儿？这些名字在大街上一喊，能有一群人回头。不行，我们女儿的名字不能这么平凡，我还得想想。好吧，反正还有2个多月呢，皇叔你可以慢慢想。龙易柔，双儿，这个名字好不好？易柔，好听，柔情似水，佳期如梦。正如我们当初久别重逢，如梦似幻的时候，小柔柔、小柔儿都很好听。最关键的是，这个名字肯定很少会与别人重名。皇叔，你辛苦啦，奖励你一个吻。小柔儿，你娘亲很喜欢你这个名字，你喜不喜欢？他滴了我一下，看来他很喜欢。睡吧，双儿。这又是什么地方？气息如此羸弱，全不如蝼蚁一般。难不成本少的降临出现了差池，选错了大陆吗？也罢，既然来了，就会一会这大陆最巅峰的存在，看看大一些的蝼蚁能否给本少带来惊喜。你们肯定也感受到了那股强大的威压了吧？我打听到了，是仙界一方势力的一位少爷传送到了我们的小3000世界。似乎本来是要去更强大的世界，结果传送错了方位，来到了我们的小3000世界。现在正在各个大陆挑战每个大陆上最强的天才，无数天才死在他手里，现在往我们苍冥大陆来了。他什么修为？应该也是灵仙境的修为，但是他和我们不一样，他是从小在仙界长大，一出生就修炼的玄灵之力，灵玄境的修为强大到堪比散仙。我不惧他。我们也是修炼的玄灵之力，既然他还没成仙，我们自然不惧他。他要敢来，就把他打成猪头回去。哈哈哈哈，是我想多了，把仙界来的人想得太厉害了。你们说的没错，仙界又如何？过不了多久，他肯定就会来苍冥大陆挑战墨神。到时候墨神一定要把他打得屁滚尿流，看他还小不小看我们小3000世界。本少乃仙界炼神战友欧阳兴，你们这个大陆谁是最强的天才？给本少站出来！
看来是所有人都怕了本少了。毕竟本少是来自仙界的人，这个世界这么差劲儿，恐怕连飞升仙界的人都没吧？谁呀？给本少出来！是少帝和少帝妃！太好了，让少帝和少帝妃打他的脸！看来本少小看了你们这个破大陆。不过，即便你们比其他的天才强，也不是本少的对手。本少给你一个和本少过招的机会。你笑什么？我笑你不自量力呀！你不是我夫君的对手。这样吧，我给你一个和我过招的机会。哎呀，好久没动了，人家身体都要生锈了。夫君，你就让我陪他玩玩吧，我保证不会打死他的。好吧，不许见血。本少不打女人，尤其是孕妇。你要是个男人，就立刻接受本少的挑战。本少要让你知道天高地厚。我说了，你还没有资格挑战我的夫君。欧阳星是吧？我来陪你玩玩。我倒是想看看仙界的人有多强的手段。你确实有点本事，既然如此，本少就成全你。那就看看到底是谁成全谁。小小蝼蚁，受死吧！真无趣。哇，少帝妃好强大，短短时间内就打败了仙界来人。少帝妃就是我们苍冥大陆的骄傲。看那个仙界来的人还狂不狂？哈哈哈哈哈，爽啊！多谢姑娘手下留情，是我欧阳星太狂傲自大，不知山外有山。你跟来作甚？我想和你们交个朋友。你们叫什么？请我去你们家喝杯茶呀！我已经几个月没有喝过茶叶了。活生生的仙界之人，老夫还是第一次见呐。你是龙？怎么，你没见过龙啊？你们仙界的龙族还少吗？你们没有去过仙界，自然不知道我们仙界的情况。仙界的龙族数量极少，仅仅有4、5个真龙龙族，而且年岁极大，地位崇高。数万年来，都说下界的真龙已经绝迹，因为一直没有真龙飞天。你要是飞升仙界，可以直接去龙宫，那些老龙们一定很激动。你说的龙宫是什么地方啊？龙宫啊，就是仙界的一个独立势力。你早该飞升了，还不飞升，等什么啊？你去仙界看看就知道了。这仙界之大，超乎了你们所有人的想象。你是真龙，去龙宫就行。不过你们嘛，要是没有背后的势力，很难在仙界站稳脚步的。你们到时候去了仙界，可以来炼神战域找我。作为东道主，我可以帮你们在仙界站稳脚跟。我的传送时间到了，差不多要被传回去了。你们记得飞升之后，一定要来仙界的炼神战域找我，欧阳星。好，有机会我们会去找欧阳兄的。莫深啊，你觉得这个欧阳星的话可不可信啊？他没有说谎。那等我飞升后，倒要去那个龙族看看。龙宫势大，到时候我们就去找前辈您当靠山。还没问题，要真有那欧阳小子说的那么好，我罩着你们。哈哈哈哈！只听他说仙界的东方、西方、北方和中部，倒是不见他提起南方，这倒是有些怪异。的确，老夫刚才也感觉到了，他对南方闭口不提，也不知道是何原因。以后去了仙界便知晓了。
双儿，你刚刚用剑有没有动胎气？没有，皇叔，我没有你想的那么娇弱啦。终于找到少主的转世了。先帝先后，属下找到了少主的转世。在哪里？无用之极，用了200年，你才找到他的转世。先帝，少主的转世就在小3000世界，只因为小3000世界的成仙桥断裂了几十万年，天道将其遗弃，屏蔽了天机，属下才找不到少主的转世。如今成仙桥不知为何已经修复，属下才能找到少主的转世。小3000世界，难怪一直找不到五儿。既然找到了，就把他带回来。是，属下这就派人去。你还生什么气？那件事儿都已经过去几百年了，五儿能回来就行。更何况那人已经魂飞魄散，再也无法进入轮回之道。五儿就算转世为人，也找不到他的。我们就只有这么一个儿子，你总是和他做什么对？要不是你，他也不会去转世投胎。哼，我与他作对，是他总与我这个当爹的作对。你看看他那些年做的事，有哪一件事情是听我的安排的？甚至还和我死对头的女儿搞在一起。你和你死对头有恩怨，管人家女儿什么事儿？再说了，你的死对头和他女儿都死了，他女儿更是魂飞魄散，完全消失于天地间，不会再有投胎转世这一说。正所谓人死道消，一切恩怨随风而逝了。你这糟老头子，还斤斤计较什么呀？你就是掌控欲在作祟。我可跟你说了，等儿子回来，你若是再逼他，我就跟你和离。小柔她又踢我了，妹妹不乖，等她出来了，我会替娘亲好好教育妹妹的。等我长大了，也要像爹爹这样对自己媳妇儿好，看爹爹娘亲多幸福啊！就是自己现在好像有点多余。爹爹娘亲，我去练剑了。去吧去吧。西西，你今天不是已经练剑了吗？我还要等妹妹出生了保护她，所以我还要更厉害些。你妹妹和你娘亲都由你爹我来保护，你保护你自己就行了。来，今天我来检验一下你这些天的进步。好啊。快躲起来，不管发生了任何事，都不许出来，也不许出声。娘亲，快，西西听话。我有种不好的预感，双儿，你和儿子一起躲起来，快点。不，无论如何，我都不会离开你。不管是什么事，我们都要一起面对。生同囚，死同学。不行，双儿，我不能让你遭受任何危险。少主，你们找错人了。少主，我们是来接您回仙界的。您身份尊贵，这小3000世界不是你应该待的地方。都过去了200多年了，你应该也玩够了吧？主上吩咐让属下务必带你回仙界，不论用什么方式。滚！少主，您这样，我们只能用强了。父亲，我来和少主说几句吧。少主，我是韶华圣女，想必你已经不记得前世的记忆，不过没有关系，等你回了仙界，就有办法想起一切。你可以放心，我们对您没有任何恶意，只是来接您回家的。这里就是我的家，既然你们都说是前世了，前世的事情又与我何干？你们走吧，我不会跟你们走。少主，
不管是前世还是今生，您都是我们的少主。您身份高贵，不该在这种贫瘠的地方，仙界才是您施展抱负的舞台。我怎么不知道我有什么抱负啊？我的心思难道你知道？我想让你们滚，你们怎么不滚？看来少主是被牵制住了，所以不愿意与我们离开。父亲，还是您来吧。少主，主上交代过，无论如何也要将你带回仙界。既然如此，属下得罪了。看来少主很在意这个女人，不过想必主上并不会喜欢您又和她不是很满意的女人有瓜葛，所以我们不会带她一起回仙界。我们不仅不会带她走，而且你若是实在不愿意回仙界的话，我们也不愿伤你，也就只好拿她来威胁您了。你敢？属下不敢，不过他们是主上的亲信，他们敢。放开他！华叔，不要反抗，不要管我！少主，您不要挣扎，否则他就会和您一样痛苦。他肚子里还有孩子呢。你威胁我？属下不敢，属下这也是迫不得已。等您回了仙界，恢复了前世记忆，您一定不会怪罪属下。皇叔，你别反抗了，你跟他们回仙界吧，我会带着孩子去找你，最多几个月，我就会去仙界找你的。少主，跟我们回仙界吧。您如果不回去，我们在主上那里交不了差，所以我们只能拿这个女人来威胁您了。住手！我跟你们走。但前提是你们发誓，不可伤她分毫。好，少主，属下们这就对天发誓，保证不伤这姑娘一丝一毫。您只管放心同我们回去。双儿，我回来找你，你要保护好你自己和孩子们。双儿、西西、小柔儿，等着我。别过来，这是命令。西西别动，乖，听娘亲的话。发生了任何事，你都不许出声。韶华圣女，你还不配叫本少女的名字。你已经发了毒誓，难道你情愿被天道惩罚，也要违背誓言？说你命好，也的确命好，能被少主那样的男人看上，也是三生修来的福气。毕竟那个男人无数的女人求而不得，但你命也不好，你以为他真的非你不可吗？等他恢复了前世记忆，你在他眼中就不值一提了。你竟然不屑！哼，你以为你在他心中很重要？我说了，等他恢复了前世记忆，你不仅在他眼中不值一提，他还会后悔与你结合，因为前世的他可以为了一个女人心甘情愿与全仙界为敌，甘愿去死。你又算得了什么呢？你倒是淡定，不过很快你就淡定不了了。你不是问我发了毒誓，为何还对你有杀心吗？哼，因为我要杀的人不是你，而是你腹中的胎儿，这样就不算是违背毒誓了。你一介低等血脉，是不配拥有少主的孩子的。不，你要是敢碰我的孩子一根毫毛，我夫君将来一定会将你千刀万剐。本少女鲜少给外人弹琴，今日是你的荣幸。本少女鲜少给外人弹琴，今日是你的荣幸。不，娘亲，妹妹，妹妹，对不起，哥哥不能救你，哥哥还要保护娘亲。妹妹不能死，这个圣女她该死，我一定要将她千刀万剐。
能听到本圣女弹琴是你的荣幸。你要是恨我，大可到仙界来找我。不过我们之间的鸿沟可不是丁点半点，就是给你500年的时间，你也到不了我的境界。娘亲，主母，娘亲，妹妹不会死的。小柔儿，娘的小柔，你不能走，娘和你爹爹还没见到你的模样呢。不可能，妹妹不会死的。这是信仰之力。宝宝，你没事了，你要坚强，一定要完全好起来。我们还要去找你爹爹，你知道吗？那个韶华圣女，娘亲一定会杀了她，为你报仇。还有那些带走你爹爹的人，娘亲也一个都不会放过。所以宝宝，你要快点好起来，娘亲要带你去仙界。我还需要更多的信仰之力。属下这就去办。乖宝宝，你再动动，多动动，你就算真是会是小魔王，娘亲也疼你。还有1个月，你就要出世了，你一定要健健康康的，和娘亲和哥哥一起去找你的爹爹啊！主人，空间又升级了。感觉好像哪里不一样了，玄灵之气怎么好像变得浓郁多了？是啊，空间不仅大了1倍，还产生了质的变化。你难道不觉得这是模拟了仙境的环境吗？主人，本来因为龙蛋和凤凰的原因，龙凤之气将空间的灵力转变成玄灵之气，而现在空间升级后自动生产玄灵之气，您不需要玄灵石也能在空间里修炼玄灵之力了。能自主产生玄灵之力，那这不就相当于仙气的范畴了？是啊，就是仙气。主人，我们本来就是仙气，由于沉睡已久，导致级别下降，现在终于可以升为仙气了。不过我们发现，升级之后，空间要比从前的级别更要高。玄灵之气不仅浓郁了几倍，最重要的是，空间已经自成了一个小世界，这意味着这个小世界可以无视天道了。无视天道？您到时候飞升仙界之时，让2个小主人躲进空间里，天道是察觉不到的。为何空间会发生这么大变化？可能是信仰之力的原因吧。您身上积累了很多的信仰之力，您和您肚子里的小主人吸收剩下的，被空间吸了进来，从而发生了这么大的变化。无双的预产期已经到了，他怎么还不出来啊？不行，我要进去看看。别急，无双他心里有数的。这孩子把什么都憋在心里，那天发生了什么也不同我们说。唉，无双是不想把我们卷进去。娘，让稳婆进来。娘亲，西西，你娘亲生妹妹，你是男孩子，不能进去。别急，很快你就能见到妹妹了啊！妹妹出生了，爹爹，妹妹出生了，我会保护妹妹和娘亲，请您放心。玉衡，你快看，曼珠沙华开花了，好美啊！
妹妹好漂亮啊！真漂亮。无双，我准备飞升了。这么快？姐姐，你别着急飞升啊，等我一起吧。等去了仙界，我还能照顾你们娘仨。不行，你刚生产，元气大伤，你不能这么快飞升。你的飞升天劫比普通人强大，无双，你不能这么着急飞升。无双啊，你不能这么着急飞升。我心意已决，你到时候和小月一同飞升吧。去了仙界再去找我，你的境界还需要稳固，我有把握飞升。那西西和小柔儿怎么办？我自有办法带他们飞升。既然如此，我们同你一起飞升。唉，无双，我们也会努力修炼，到时候去仙界找你。爹、娘、外公、师父，我们只是短暂的分离，终有一日会在仙界相见。或许不久之后，我还会回来，为你们带来仙界的资源。西西，娘亲渡完飞升天劫，带你们去找爹爹。娘亲放心吧。西西呀，把妹妹给外婆抱一会儿。外公外婆，你们不用伤心，等将来你们来了仙界就能见到妹妹。我们的寿命这么漫长，以后还有很多时间相聚。西西，你要照顾好自己和妹妹。仙界肯定和我们苍冥大陆大不一样，或许更加的弱肉强食。我一定会的。皇叔，你若是知道你悉心给我栽种的曼珠沙华已开，应该会很欣慰吧？我很快就带着它们来给你看看，它们开得有多美。恭喜你，无双。谢谢，也恭喜你啊，仙人妖帝。你过来是来要阿离的吧？是。不用言谢，阿离跟着你是最好的选择。仙界并非想象中的美好，阿离跟着你会活得更加自由自在。阿离，下次再见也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了，你千万不要忘了我。爹娘，你们照顾好自己。无双，你去吧，不用有后顾之忧，我们会去仙界找你的。恭送少帝妃飞升仙界。此去今年，我在仙界等你。吾乃仙界接引使，仙界欢迎你，年轻人。接引使者大人，您可有见到与我一起飞升之人？仙界接引使一次只接引一人，你之后才能轮到其他人。你叫什么名字？来自哪一个大陆？我叫木无双，来自小3000世界。小3000世界几十万年没有飞升灵修，
最近倒是频繁。这里是仙界的信息，每一位飞升仙界的灵修都可领取一块。多谢接引使大人。你站在前面的传送阵上，我将你传送到仙界之中。请问接引使者大人，每个灵修传送的地方都是一样的吗？你的话太多了，不过本接引使可以回答你这最后一个问题。灵修、魔修、鬼修、妖修分别会传送到仙界不同的区域，而灵修都会统一传送到同一个区域。好了，你该站上传送阵了，不要耽误本接引使的时间。王接引，事情办好了。老夫不惜违背规则，给圣女办成了这件事。你放心，你儿子的事情，圣女居然开了贵口，不会让你白白付出。你刚刚说他还有朋友也一起飞升，那就把人全部弄到这个地方吧。不行，人多破绽大，如果被联盟发现了，老夫丢了差事都是小事，恐怕会把人找回来，误了韶华圣女的大事。罢了，今日之事，圣女也会感谢你的。你把这件事情烂在肚子里吧。是，端木护法，您请放心。圣女，事情已经办妥，从小3000世界上来的那个女人已经被安排好了。哦，她竟然这么快就飞升了，倒是出乎了本圣女的意料之外。她的孩子应该死了吧？她小腹平坦，孩子应该早就死了。那里数百年没有主事之人，是最大的混乱之地。那个女人也死定了，母女俩就该齐齐整整下地狱。是，少主的身份又岂是那个女人能够痴心妄想的？就应该让她受尽折磨而死。如今少主被主上关在化龙剑，强行觉醒前世的记忆，但是听说少主很反抗，神魂受损严重。等少主觉醒，应该还需要很长的时间，到时候那个女人恐怕连骨头渣都不会剩下。在仙界，时间是最不值钱的东西。你下去吧。这是什么地方？玄灵之气好稀薄。主人，这里不会是地府吧？仙界还有地府？仙界、凡界都有地府的存在，而仙界中的地府就是鬼修飞升之后传送过来的地方。如果我们没有猜错的话，那个引渡使应该是在您的传送阵上动了手脚，把您传送到鬼修的地府来了。简直是可恶！那些鬼修最喜欢吞噬灵修身上纯净的玄灵之力了。是少华圣女，一定是她。好你个少华圣女，差点杀死了我的小柔儿，还在接引地给我使绊子耍阴招。九头鸟！天哪！九头鸟是冥王的座驾，怎么会沦落到这种地步？冥王的座驾？冥王就是阎罗，乃是地府的主宰。九头鸟诞生于地府之初，当初可以与神兽凤凰相比肩的存在。可是眼前的这只九头鸟和传说中的冥王座驾简直有着天差地别，这是怎么回事啊？不对，只要是活着的兽，我都能进行沟通召唤。然而这只九头鸟对我的沟通没有丝毫回应，就仿佛这只是一个没有神识的魂魄。怎么可能？九头鸟不死不灭，怎么会死呢？
冥王是鬼修中最强大的存在，乃是鬼皇的修为，足有100万年的寿命。如今应该正值壮年才对，他怎么又会让自己心爱的坐骑死去呢？难道冥王出事了？竟然是九头鸟！主人，让我来！九头鸟的魂魄可是大补。这是传说中的九头鸟啊，竟然就这样被小凤凰给吞了。九头鸟已死，这只是他的一魄阴魂，与其让他为祸地府，还不如让小凤凰吃了。娘亲，小凤凰变身了。哎，怎么这么快？小凤凰发生了什么？主人，我又多了一重变化了，以后可以变身成九头鸟。九头鸟不是在地府威望很高吗？我们可以去地府坑蒙拐骗了。什么叫坑蒙拐骗啊？好的不学，净学坏的。靠自己智慧和本事获得的东西，怎么能叫坑蒙拐骗呢？对，主人说什么都对。有的人费尽心思把我传送到这儿来，无非是想折磨死我。我会让他知道什么叫做绝处逢生，石壁生花。哎，小凤凰，你先进来吧。这里发生这么大动静，也不见有人过来，说明此处极为偏僻。那接应时给的玉简里，说不定动了什么手脚，我绝不能打开，否则也许会被人知道行踪。所以我必须自己去了解仙界的情况。哎，儿子，你给娘亲随意挑个方向吧。那就去东方吧。好，你们好好照顾妹妹。等娘亲找到了安全的地方，再让你和妹妹出来。魔气，难道我来到了仙界魔修的地盘了？不可能的，主人，魔修和鬼修的地盘相差了108000里。根本都不在一个方向，你怎么可能到了魔修的地盘？那这里怎么这么多魔物？而且这都什么魔物啊？死了怎么全都变成沙子？这些应该都是最低等的魔物，能飞升仙界的魔修都神通广大，毕竟魔修手段卑劣，在下界很不欢迎的，甚至人人得而诛之，所以飞升仙界的魔修数量极少。而那些白骨化的低等魔物，可能是因为这里的魔气太重了。不会无缘无故魔气重。如果这里真是鬼修所在的地府的话，就更不应该有这么重的魔气了。哎，会不会是有魔修来了地府？有可能。如果地府的主宰者冥王出了事，那么地府的秩序混乱，魔修进来也不是不可能。所以还是要知道地府到底发生了什么。我要是没看错的话，刚才那是一个妖修。小猪小雀，空间里有鬼修的功法吗？有的，别说鬼修，就连魔修的功法都有呢，全是10几万年前收集的最顶尖的功法。不过主人要鬼修的功法做什么？拿出来吧，我要修炼。娘亲这是要打入敌人内部啊！是敌是友，现在还说不清。主人，您再继续修炼下去，就是彻头彻尾的鬼修了。来了洞府，总要入乡随俗嘛。恭喜主人，你已经是鬼煞将6层的修为了。天上地下，恐怕没有比主人进阶更快的鬼修了。这算不得快，我飞升来仙界本就是散仙修为，
而鬼将这个等阶的修为只能相当于灵尊境，比我灵修的修为低太多。娘亲，妹妹很乖。西西，娘亲要先弄清外面的情况，再带你出去。你要是觉得闷得慌，就告诉我。我不憋。娘亲，我已经不小了，我知道娘亲现在的处境。您放心，不用担心我和妹妹，我们在空间里过得很好，还能不断修炼。我要争取早日修炼强大，给娘亲帮忙。这位大人，您怎么来我们这种城外小地方啊？大人，你在叫我啊？是啊，这位大人，您怎么会出现在城外呢？再过几日就是鬼修城隍庙的大比日子了，我们都盼望着像大人您这样的鬼修能够在城隍大比上拿到名次，好狠狠地打那些魔修和妖修的脸啊！我潜修多年，许久没有回来了。听你这话，现在和外面相比，发生的变化不小。怎么，我们鬼修的比试，连魔修和妖修都能参加了？原来大人是很久没有来到鬼修城了，那您不知道城里的状况也是正常。现在我们鬼修弱势，以前冥王还在的时候，谁敢在我们鬼修的地盘撒野？大人，今时不同往日，自冥王大人陨落之后，我们地府就成了混乱之地，没有了主事之人，也没有了法纪，先界的那些通缉犯无处可去，就全来了我们地府。他们不仅是来避难的，还压榨我们鬼修，抢夺鬼修的势力与地盘。就拿咱们的城隍大比来说，这本是只有我们鬼修才能参加的比赛，名次越高就能获得越高的奖励，而且城隍大比的第1名还能成为城隍官，可以管辖一座鬼修城。但是这200多年的时间里，每次城隍大比都让外面的魔修和妖修取得了好处。鬼修这里一共108座城池，几乎一半归了外人。本来城隍大比是为了选拔鬼修中的人才，可现在却……可是城隍大比是冥王定下来的规矩，没有人敢取消这个比赛。大人，您修为这么高，一定要参加这次城隍大比。咱们鬼修不能让外人占了咱们的便宜。哼，我是灵修，也是你口中外人呢。没有玄阴石就滚到外面去，别耽误小爷办事儿。这位大人，进城只需要拿10颗下品玄灵石，您若是进城去参加报名城隍大比，小的们愿意替您凑齐这玄阴石。我的确是要进去报名参加城隍大比，如今囊中羞涩，那就麻烦几位了，等我赚了玄阴石再还给几位。这位道友，你是不是要去报名城隍大比？小老头，我正好与你顺路，不如一起走吧。不用，不顺路。怎么会不顺路呢？你初来乍到，什么都不清楚，小老头，我还可以替你带路。这要换成别人，可没有这么好的待遇啊。小道友，怎么不走了？报名处就在前面，再晚一点天就要黑了，就报不了名了呀。我不报名了，你也别跟着我。怎么不报名了呢？小道友，你这也太谨慎了。老道我只是为人和善些，热情些罢了，又不会对你有什么不好的企图，你可以10000个放心。放心才怪，这个糟老头子肯定坏得很，无事献殷勤，非奸即盗。我今天不想去报名了，先去找个地方当点东西，换点玄阴石好了。当东西？小道友，你这可就真是遇上了对的人了。要问去哪里当东西最值当，没人比老道我更清楚了。来，跟我走。小二，老道我给你们送生意上门了，快点准备好茶伺候着。好嘞，您老等着。怎么泡这么好的茶呀？这可是您让我泡的好茶叶啊。
我不习惯喝外面的茶叶，劳烦小哥再去帮我泡一壶茶来吧。行，姑娘请稍等。你这小豆友实在太讲究了，喝茶还要喝自己带的，怕老道我在茶里下毒不成？您这话错了，我是觉得呢，您喝着茶叶不堪入口，喝一口都是对我舌头的酷刑，也不知道老道您是怎么喝下去的。这话我可就不爱听了。老道我喝的这茶叶难道很差劲儿？100块玄银石才能买1两的茶叶，不知多少人喝不起。茶叶在我们地府可是稀罕货。那您可得好好尝一尝我的茶叶，说不定啊，能改变您的观念。什么味儿这么香？这什么呀？这么香？有什么好东西啊？掌柜的，这茶叶您出什么价？你这小女娃倒是聪慧，你说说，你是怎么知道我就是掌柜的？从你家小二看你第一眼我就知道了。明人不说暗话，您将我带来，无非是想从我身上占点便宜。但我这人啊，什么都吃，就是不吃亏。您要是愿意和我合作，这茶叶就当是我送您的见面礼。你不用急着做出回答，可以先尝一尝我的茶叶，再说话。好茶呀！这么好喝？你这败家子儿，茶怎么能像你这样喝的？真是气死老道了！好舒服啊！难怪呀！鬼修可以修炼玄灵之气和玄阴之气。星辰从小到大都生长在阴间，不曾修炼过玄灵之气，而这茶水中蕴含了大量的玄灵之气，难怪突然长了修为。小道友，刚才你可说了，这极品茶叶送我了。我说送你的前提是我们能够合作。合作？你这小女娃娃能和老道我合作什么？若是我没有猜错的话，您还有一家赌场，合作的内容嘛，自然就是城隍大比。你怎么连师傅开了赌场都知道啊？原来你们是师徒啊，这我倒是没有看出来。很简单，在来的路上，不少人给老道打招呼，我能看得出，这些人中以赌徒居多。赌徒的特征一般都很明显，这么多的赌徒和老道打招呼，所以我得出了这样的结论。咱们可以在茶叶上合作，至于其他的就算了。城隍大比水太深，老道还是不钻进去喽。如果说我能获得城隍大比的头名，老道觉得这生意还能不能做？小道友，今年的城隍大比也不同往年啊，这次参加报名的人太多了，修为在你之上的至少有40-50人，你这点修为还不够看呢。是吗？正是如此，当我赢得头筹的那一日才显得震撼，你我才能赚得更多，不是吗？你可以先不急着回答我，大可再等几日，等到比赛那一天你再来找我也不迟。3天之后比赛场上见，到时候你们自可来找我。开什么玩笑，一个鬼将修为的女鬼修还想在城隍大比上获得名次，真是异想天开呀。也许是谁刻意切断了。小猪小雀，你们要经常把小柔儿的模样画下来，保留着。主人放心，您上回让我们画小主人，我们就一直在画。我看了，那个女鬼修没有报名，报名册上都是我们知道的人，没有陌生人的人名。是老道我想多了，女人的话果然不能信呀。师傅，咱们赌场到底要怎么开盘啊？
压金鹏王夺魁的人肯定最多，如果能杀出一匹黑马，咱们就赚大发了。魔修重楼不也呼声很高？夺魁的人应该是他们中间的一个，谁都有可能啊。重楼还未出关，谁知道他这次进步如何？而且压他的人也很多，就算他夺魁了，赌场也不一定稳赢。来来来啊，买定离手，买定离手！金宝赌庄坐庄，压金鹏王稳赢。金宝赌场太不要脸了，竟然来赛场上吆喝！哟，这不是吴德吴老板吗？怎么亲自来看比赛呀？无量天尊，原来是金老板，老道闲来无事来看看比赛。金老板虽然不要脸，但是和师傅比起来，还差了那么点火候，不然怎么能叫吴德呢？吴德，吴德啊！哎，吴老板真是有闲心有雅趣啊！难得到赌场，现在还没动静，我还以为吴老板是在憋什么大招呢。哈哈，哪里哪里，小赌怡情，大赌伤身。老道我视金钱如粪土，这赚钱的大事儿，金老板尽管放手去做吧。视金钱如粪土，全贵修城谁不知道你这臭牛鼻子道士是个见钱眼开之辈？一有钱赚的路子，就像是闻见了腥味的鲨鱼，跑得比谁都快。师傅，他们金宝赌场怎么推荐别人买金鹏王赢啊？如果金鹏王赢了，他们不亏大了？金鹏王是金老板的好友，在外人看来，他推荐别人买金鹏王赢是给金鹏王造势。不过老道倒是觉得他们可能达成了某种交易。这个金龟孙连汤都不给老道喝一口，忒不地道。师傅，你快看，是那天那个女鬼修。师傅，你快看，是那天那个女鬼修。你这么激动做什么？他才进了1阶，才鬼将4层的修为，要夺魁，做梦更实在些。那他也勇气可嘉。他能不能过预选赛都不知道。我觉得能。犯了天了，小兔崽子，专和老道我顶嘴。金鹏王是魔修重楼。老道友，赚大钱的机会你可要抓紧了。买定离手，买定离手啦！我们无量赌场敢肯定，那位叫穆无双的女鬼修肯定在预选赛上会被淘汰，大家来尽情的压注吧。人字号擂台上魔修占了一半，这些魔修肯定会联合起来，把其他人打下擂台，这是毋庸置疑的。我买100块神医石，他输。他输定了，我也买。擂台上除了他，只有5个鬼修，他不可能赢的。我们联合起来对付魔修，不能让魔修把我们全部赶下台。我靠，这也行，这也太占便宜了。等他们打累了，他就能直接上去捡便宜了。好恐怖的肉身，是我早被砸成肉饼了。装神弄鬼，谁要挑战我？有点勇气，爷爷来教你做人。这身材倒是不错，这脸肯定是因为长得太丑了吧？要说丑，谁能比得过你啊？你长得像几百只妖兽碾压过似的，脸盘子凹凸不平，说你是猪都侮辱猪了。嘴皮子利索有什么用？爷爷今天就把你肠子给拉出来。看来你对你的剑道很有自信。我这个人啊，最喜欢的就是用别人最擅长的东西打败他。你就放屁吧！在这地府，老子的赤焰剑道响当当的出名。你想用剑道打败我，做你的春秋大梦？小娘片，有点本事就目中无人了。爷爷，我教你如何抱头做人。
本姑奶奶教你如何做人。是本姑奶奶教你如何做人。木姑娘好厉害啊！你姑奶奶我剑下不斩无名之辈，看来今天要破例了。灰鼠精竟然被杀死了！天哪，难以置信，这个女鬼修好强啊，越界杀人！臭娘们儿，你给老子等着！你死定了！灰鼠精是金鹏王的小弟。等着吧，等赛事将死无全尸，让你再嘚瑟2天。我去，老子输了100块下品玄阴石啊！我也输了。妈蛋，还以为稳赢的局呢，竟然输了。原来这小娘皮认识吴德那老道。老道早就知道这小娘们的真实实力，坑老子钱呢！他们联合起来坑钱。无量天尊，赌博这么高雅的事情，怎么能说骗这个字眼呢？没钱就别学别人赌博。你这死女人，怎么跟爷爷们说话的？你等着吧，下场比赛你可以直接找人来给你收尸了。我方才能越阶杀人，下次也能，谁给谁收尸还不一定呢。小小年纪口气不小，希望你在下次的比赛场上也能这么有勇气。你们这群弱智，等着看姑奶奶我吊打金鹏王和重楼，拔得头筹，成为最后一个城隍官吧。见过不自量力的，没见过这么不自量力的。这女鬼修简直太狂妄了。这姑娘之前看起来很聪明很冷静，怎么这个时候这么不理智的去激怒这些妖修魔修啊？这简直就是拉仇恨呐！到时候到了赛场上，恐怕不知会有多少人针对她。你们不信，大不了赌一场，有本事你们就去老道那里买姑奶奶书，没本事就别在这里逼逼个不停。买就买，谁怕谁啊？老子买你下一场比赛就死无全尸。你输定了，老子1万块玄阴石买你输。好啊，原来他是在这里等着大家的呀。只是他怎么能确定他一定能赢？他尽管有真仙级别的修为，可是金鹏王和重楼也不差，这可是一场豪赌啊！吴老道，还愣着干什么？还不让你的伙计收集玄阴石登记下来？就是，快点登记！你这吴老道就跟那女鬼修是一伙的，刚才骗我们这么多玄阴石，这回一定让你连本带利的吐出来。无量天尊啊，老道是真不想开盘啊，但是为人要言而守信，既然穆小道友说出了口，老道也只能照办了。老道我这个人啊，最讲诚信了。小道友啊，你到底有没有把握呀？老道这回可是豪赌啊，要是输了，那可就要倾家荡产了呀。没有把握的事儿，我会做吗？你输了是倾家荡产，我若输了，命就没了。我会拿自己的命开玩笑？这是这次预选赛赚的玄阴石，说好了55分，这些先给你。这是方才收的玄阴石，我先给你分了3成出来，这些加起来有150几万块中品玄阴石，你趁早去买点趁手的兵器。谢了。没想到鬼修城这些人挺富有，这么一会儿功夫就收了几百万中品玄阴石啊！嘿嘿，这算什么？接下来的2天，咱们108座城池里的妖修魔修估计都会来老道这里买你书啊。他们认为这是稳赚不赔的买卖。我们鬼修是不会买你书的。你们可以去别的赌庄买我赢，最好把全身家当都押上。真的吗？你要是真有那么把握，我就真的去买你赢，还让我朋友也买你赢。在别的赌庄，你能赢的赔率已经涨到了20倍了，那些庄家都不信你能赢。20倍了？那你顺便也给我买50万中品玄阴石吧。啊？你让我买，你就不怕我拿了你的玄阴石跑了？
无量天尊，老道以为老道我就已经很贪心了，没想到啊，还有比老道还狠的人呐！你这是赚了鬼修成、妖修、魔修的玄阴石，还要赚赌场里的玄阴石，老道真是服气了。嘿嘿，不过呢，你给了老道一个很好的启发，既然把宝都压在你身上了，那老道也干一票大的，去别的赌场买你赢，是要把每个赌场都掏空。所以啊，小道友，你可一定要赢啊！放心，我不打无把握的仗。那就好，老道再给你讲一讲金鹏王和重楼他们的杀手锏这些东西，让你确保万无一失。老道的当铺后面有一处院子，小道友不嫌弃的话，可以去老道那里修炼，老道会替你坐镇护法。娘亲又要渡劫了。空间法则，果然是空间法则。娘亲，我怎么在你身上一点修为都感觉不到了？因为娘亲的身体之中多了一种金色的本源之力，只需要运转着本源之力，就能将我的修为完全遮掩。西西，你若是感兴趣，娘亲将来教你。娘亲好像也更漂亮了。莫姑娘怎么还不出来呀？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呀！这次的比赛规则出来了，是公开挑战赛，每个人都可以挑战复赛中的任何一个人呢。哎，这次糟了，听说金鹏王公开说要挑战莫姑娘。师傅，要不咱们进去催一催莫姑娘吧，她再不出来就迟到了。小道友，马上就要比赛时间了，你再不出来，若是赶不到比赛，就会被认定是弃权。你们先去，我马上就到。天哪！走，今天的比赛好看了。他是不敢来了吧？那是当然了，他估计吓都吓死了。金鹏王传出话来，说要第一个挑战他呢。那个小娘皮还真是不自量力。九头鸟，是九头鸟！冥王显灵，快看，九头鸟上有人！哎，是那个女鬼修。听说你想挑战我，那么来吧，我给你一个挑战的机会。哼，蝼蚁，不自量力！金鹏王竟然是魔修！天哪，怎么会这样？他不是妖修吗？姑奶奶说了，会吊打你就会吊打你。不过姑奶奶现在玩够了，你可以死了。这就死了？莫姑娘，你就是魔鬼修中的骄傲。还有谁要挑战姑奶奶的？站出来！还有谁要挑战姑奶奶的？站出来！我好像听人说你要挑战我。你太嚣张了，在未彻底成长之前，你不应该这么猖狂的立地。看来这个重楼还真的隐藏实力了，否则不敢说出这么有底气的话来。
你以为你很强大？我早就看穿了你的修为，你不过是真仙境巅峰的修为，才能吊打金鹏。你显然不知道什么叫做人外有人，天外有天。金仙境，从龙已经晋升为金仙了！太好了，这个嚣张的女鬼修死定了！杀了孟无双，为金鹏王报仇！鬼修都苟延残喘去吧，地府就交由我们魔修掌管了。说的好像只有你一个人是金仙似的。姑奶奶当初就说了，要吊打你就是要吊打你，你有什么本事尽管使出来，本姑奶奶好送你去和金鹏王作伴。师傅，无双姐一定能赢的。但愿她能赢吧。老道在地府关键时刻能保命的东西，今天只能咬牙给你了，人情只能用一次啊！希望卞城主已经出关了，否则……师傅，这不是当年你帮了卞城王后、卞城主送您的玉简吗？您当初说，您若是在地府惹了大祸，能让卞城主保你一命的。你竟然愿意为无双姐用这块玉简？徒儿和你在一起10年时间，都没想到您竟然还有这么善良的一面啊！你师父我助人为乐，善良有爱，品德高尚，整个鬼修城不知道多少妇女迷倒在你师父我的道袍之下，你还敢说师父我不好？反正厚脸皮是没有人能比得过您的。臭女人，去死吧！替第二殿楚江王杀死一个天才资质的年轻鬼修，我就能够成为楚江王的义子，成为我的殿教徐是你的荣幸。上品仙器就这点力道，不过如此，真是令人失望啊！让你一招，接下来到我了。还敢猖狂！本来饶了你，看来是不能放虎归山了。本来饶了你，看来是不能放虎归山了。孽畜住手！是楚江王？怎么会？楚江王怎么会出面？这臭娘们还不快放了我！我是楚江王定下的义子，你杀我就是对楚江王不敬。现在楚江王来了，你死定了！就是先帝来了也救不了你，姑奶奶让你魂飞魄散！畜生！主人，不许动，这是命令。大胆畜生！本尊定下的义子你也敢杀？楚江王，这是城隍大辟，规定是死伤自负。况且重楼要杀我在先，我不过是反击而已。如果因为如此您就要杀我，只怕地府所有鬼修都会不服。好一个伶牙俐嘴的女鬼修！楚江王，比赛的规则就是死伤自负，这是冥王曾经定下来的规矩。本尊不会破坏冥王的规矩，不过本尊缺一个暖床的人，本尊看上你了，你现在就随本尊回第二殿，这是你的荣幸。楚江王，不可！殿城王，怎么？只知道闭关的殿城王要同本尊抢女人不成？她是本殿主的义女，楚江王要找暖床的人，另寻他人吧。殿城王，这女鬼修是本尊看上在先，你一具义女就想从本尊手中抢女人吗？楚江王此言差矣，她是本殿主早就认下的义女，我卞城王的义女又岂能沦为暖床的工具？还请楚江王不要折辱本殿主才对。很好，
电城王，你要与本尊作对，那咱们就走着瞧。你叫什么名字？我叫穆无双，还要感谢变城王的相救，无双将来一定会报答你。无双？莫非这是天意？您说什么？没什么，你能否摘下面纱呢？从今以后，你就是我变城主的义女，有任何事都可以来找我。这块玉简上有我的神识印记，启动玉简就能联系到我。无双多谢义父。还有谁要挑战我？站出来！既然没有人挑战穆无双，那么这次的城隍大比胜出的就是穆无双。各位审判有没有意见？当然没有意见。看来审判们都没有意见。那么恭喜穆无双成为我们鬼修城的最后一位城隍官。从今往后，我穆无双势必壮大鬼修，引领大家走向曾经的繁荣。穆姑娘，以后咱们就是同僚了。我叫乌峰，是中城里的城隍官。你对这里的情况不熟悉，乌某带你去城隍所那里交接。中城是什么意思啊？我们鬼修城分为内城、中城和外城，最外面的36个城池叫做外城，中围和内围的36个城池分别叫做中城和内城。越往内城，城内的玄阴之气就越浓郁，资源也更好。那我接手的城池是属于哪里啊？自然是外城。你是最后一个城隍官，其他的城池早就被其他的城隍官给占了，如今只剩下外城最后一个城池是无主之城了。不过穆姑娘，乌某得给你提个醒，你要接手的那个城池已经有200年时间没有城隍官了，那里鱼龙混杂，你可要小心呢。多谢吴大哥提醒，那这次就要麻烦吴大哥带路了。不用客气，同是地府的鬼修，理应相互帮衬的。那我去叫我的2位朋友和我一起去，吴大哥不介意吧？那是自然。10大店主以前应该全是鬼修吧，修为也应该不低，为何现在却被妖修魔修占了1多半？那是因为200多年前10大店主陨落了1大半，否则又怎么会让那些妖修魔修如此猖狂？为什么陨落了1大半？瞧什么瞧，急什么急？急着投胎吗？这位魔修兄弟，我们是来办理交接手续的。这个姑娘就是城隍大比最后的赢家，也是最后一位城隍官。哦，你就是那个楚江王想带回去暖床的女鬼修啊！长成这样还能被楚江王看上，那是你的荣幸。没想到你竟然还不知好歹。你怎么能这样说话？她可是变城王的义女，你再这样口无遮拦，小心变城王找你的麻烦。别以为有了电城王做靠山，你们就能安然无恙。这地府里，我们魔修的数量可比你们鬼修多多了。外面何人喧哗？回雪姬大人，外面的就是今天城隍大比走狗屎运赢了的那个鬼修。让他进来。是，雪姬大人。雪姬大人，小的把人带到了。真丑！我还以为义父真的看上了这个女鬼修，还和卞城王抢人，看来是我多虑了。那是自然，这女鬼修长相丑陋，哪有雪姬大人半分姿色？楚江王那种人物又怎么会看上一个女鬼修呢？楚江王只是想折磨她罢了。把钥匙给他，让他滚吧。可是雪姬大人，小的已经把钥匙给那个女鬼修了。只是小的有一事不明。你问。楚江王在比赛上很想杀死这个女鬼修，可见对她十分厌恶。为何您不刁难，就把钥匙给她了？她虽然现在是电城王的义女，
我们无法直接杀他，但是可以借此好好羞辱他一番。这样一来，楚江王想必也会高兴的。他长得太丑，我才懒得羞辱他。别脏了我的手，等他到了曼陀城，自然有人会替我收拾他。到时候楚江王依然会高兴。雪姬大人，您的2个兄长就在曼陀城，这样一来，您的兄长还能因此在楚江王面前立功。算你聪明。魔修可有为难你？没有，我已经拿到了钥匙，不过我不知道曼陀城在哪一个位置。还是乌某带你们去吧。不过曼陀城这个地方可比任何城池都要混乱，木姑娘，你可要有心理准备。是啊，老道虽然没有去过曼陀城，却也听说了他的凶名。再凶能凶到哪儿去？无非是刁民多一些罢了。怎么有种地下埋藏了什么大凶之物的感觉？无量天尊，老道已经金盆洗手，发誓不再赶回老本行了，千万不要真的是有什么呀。这座城就是这样，能潜移默化地改变人的心性。莫姑娘，乌某给你提个醒，在这曼陀城里，即便是鬼修，也别轻易相信，这里的鬼修和外面的不一样。多谢吴大哥百忙之中抽出空闲时间带我来曼陀城，今日恩情，有朝一日无双必会报答。客气了。如今地府自从100年前那场大战之后，鬼修变得弱势，你我同是鬼修，相互帮衬是应该的，不必言谢了。对了，木姑娘，你初来乍到，又被分到了曼陀城，必须要有自己的人手才是。吴大哥指点的是，无双也有这个想法。对了，刚才吴大哥所说的100年前的大战是怎么回事？你们知道吗？我知道，其实在100年前，我们鬼修的数量远比现在多几倍。但是100年前，强大的魔修和妖修联手，对5位店主进行了伏击，有3位店主因此陨落。如今10大店主中，只有2位是鬼修了，一位就是今天的卞城主，还有一位就是第1店的秦广王。其余的大店都被妖修和魔修所占领。就像今天的楚江王，就是当初对其他店主出手的人之一。要不是震慑于秦广王的实力，恐怕整个地府如今已经成为外来者的天下了。既然楚广王这么厉害，为何不出手驱赶外来者？在100年前那次大战之中，他一人就杀了10多个楚江王这般实力的妖修魔修，但是也因此重伤，一直闭关不出。当年那一战震撼了整个冥界，楚江王他们也不敢再贸然出手，就是害怕秦广王的实力。不过他们不敢招惹秦广王，却敢对下面的鬼修出手，纵容手下的魔修妖修去杀害鬼修。在这100年间，鬼修的数量锐减，被逼到了外城谋生。今日的那个楚江王就是最可恶的一个，专门给自己的手下下令，只要见到资质好的鬼修就要赶尽杀绝，杀的鬼修越天才他越高兴，说不定还收其当义子。他们都是在仙界混不下去的人，或者被通缉的犯人，地府是他们的唯一藏身之地，所以他们必须时刻警惕着，不给你们鬼修翻身的机会。因为你们鬼修一旦翻身，他们就可能再也无法在地府生存下去，出了地府他们更活不下去。无量天尊，老道我就是在仙界没有容身之地，才来了地府苟且偷生。老道很清楚他们的心思。他们和气点，不乱打乱杀，我们鬼修也不会不给他们容身之地啊。他们需要资源，注定了不可能与鬼修和谐共处。有人跟踪我们，从进城他们就盯上了，是几个魔修小喽啰而已。需要注意的是他们身后的人。咦，找到了，城隍府邸就是这里了。都说新官上任3把火，怎么新来的那个娘们儿到现在一点动静都没？我看他是听了2位大人的威名，
所以当缩头乌龟不敢出来了。就是，两位大人的妹妹雪姬大人可是楚江王的堂堂义女，想必那个小娘们都吓尿了，哪儿还敢出来？大哥，我有办法，我敢肯定要不了几天，她就会自己找上门来了。到时候，天哪，主人就要突破9阶炼丹师了吗？说才短短不到100年的时间，主人竟然又要进阶了，简直不能用天才来形容。那还用说，娘亲最厉害。少主苏醒了，是圣女，就在刚才，殿下终于苏醒了。少主身体如何？可有恢复了前世的记忆？属下不知，殿下已经去了圣殿。圣女，你要不要过去看看？雾儿，你可曾有哪里不适？可曾记起了你前世的记忆？看来你恢复的还不错。你转世一次，难道哑巴了不成？父亲母亲都不会叫了吗？申儿刚苏醒，还神魂不稳，你少说2句吧。申儿，听大祭司和韶华说，你转世之后与一女子成了亲，但韶华说那女子品性不行。得知你的身份之后，竟然索要了1件仙器和1瓶仙丹才罢休。这样的女子配不上你。幸好你们未曾有一儿半女，既然没有留下子嗣，父亲母亲便自作主张，抹除了你转世的记忆。转世的事情，于你而言就是一场修行，你也不用再去追究这些事了。我转世居然与那个女人成亲，又怎么会没有留下子嗣？韶华说你们才成亲不久，没有留下子嗣很正常。你们总是自作主张，我的记忆你们想抹除就抹除，这次是，以前也是。哼，我们都是为了你好，无关紧要的记忆留着做什么？好一个无关紧要！再说了，以前我们抹除你关于那个女人的记忆，是为了让你斩断情根，但最后不是没有抹除掉吗？我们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好，还会害你吗？申儿，你只有彻底的斩断情根，将来才能悟长生之道。我们天宫虽然长久不衰，但是要有2位先帝，才能真正凌驾于其他的势力之上啊！你若是能成为先皇，我们天宫才是真正的永不衰减。你的身上系着整个天宫的荣辱兴衰呀！斯人已矣，你该放下了。我的事不用你们管。你这孽子！少华圣女求见。让韶华进来吧。是。韶华拜见先帝先后，拜见少主。韶华一定是心系生儿，才这么快赶过来的吧？少主终于苏醒，韶华欣喜万分。不过听闻少主神魂受损，韶华心中实乃不安，故立即赶来。你有心了，生儿神魂受损，的确需要休养一段时日。我们已经派出了人去神域雪山寻找神药，服用了神药，雾儿的神魂就能得到滋养。神域雪山乃是佛门重地，神药恐怕不好寻吧？天佛尊欠了我一个人情，1颗神药罢了，小事一桩。那韶华就放心了。
韶华，你来的正好。东方战域的夏灵公主与你是好友，你觉得夏灵公主心性如何？主上怎么突然问起这个？南边的千星仙帝与北边的北玄仙帝最近经常会面，看来他们是破坏仙界的局势了。既然如此，本帝打算与大夏仙帝联姻，巩固天宫势力。联姻？提前恭喜父亲纳夏灵公主为妾，为天宫添得喜事一桩。我还有事，恕不奉陪。混账！你这孽子，给我站住！主上息怒，主母息怒。少主他肯定是不想与人联姻，才说出这番气话。你千万别放在心上。本帝让他与夏灵公主联姻，还不是为了天宫的将来着想？这个孽子真是要气死我！先帝，您当年都说了，若是想让少主成为先帝，必须得斩断情根。怎么突然又要给少主联姻呢？您就不怕少主他将来会对夏灵公主情根深重吗？哼，本帝还不了解他的心里只能放进一个女人，别的女人在他眼里都是庸脂俗粉。他忘不了那个女人没关系，随着那个女人的死亡，他的感情已经破灭了，这情根总有一天会斩断，所以本帝不担心他会爱上其他人。既然如此，与别的女人联姻又有何关系？先帝您最好是征求少主的同意最好，免得少主不愿意，又像200多年前一样，一句话不说就去转世了。唉，我看韶华说的有道理，这件事儿迫不得已。生儿是个有主见的人，逼迫的紧了，反而适得其反。韶华圣女，殿下要见你。少主要见我，可有说何事？属下不知。那你快带我去吧。少主，您找我？是你与你父亲将我带回来的。是的，我父亲花费了无数心血，寻找了你200年，才找到您转世的位置。是先帝命我等人前去，将您接回来。听说我在小千世界已经娶妻，那个女人现在在哪里？少主，那个女人还在小3000世界，但是她实在太贪婪，她资质低下，为了也能飞升仙界，便找我们索要了一件仙器和一瓶仙丹，才愿意与您解除婚姻关系。这样的女人实在是配不上您。解除婚约？你在撒谎！我没有撒谎，少主，我怎么会撒谎骗您呢？你就是在撒谎。本殿看女人的眼光极高，她若真的如你说的那么差劲，本殿不可能看得上她。少主，您知人知面不知心，你与她刚刚才成亲，而且还是长辈赐婚，您可能对她还不甚了解吧？您若是不信我的话，你大可以去问我父亲。你说我没有在小3000世界留下子嗣？自然，你与那女人成亲时间尚短，还没来得及留下子嗣，你不用担心。少华圣女拿了本殿的戒指，你该还回来了。您不提我差点都忘了，我今天去圣殿之前就想将戒指还给您的。当时您的戒指掉在地上，我发现时你已经被先帝和先后带去恢复前世记忆去了，这不，戒指就一直忘了给您。你走吧。双儿，你我命中注定。你看，跌跌撞撞200年，我已经没有前世的记忆，却还是找到了你。这事我绝对不会再让你受到半点伤害。你再等等，我会为你扫除一切障碍，再让你垂垂在世人面前，这样就不会再重蹈前世的覆辙，也没有人能把我们分开了。双儿，我知道，以你的性格，你肯定已经飞升上仙界找我。我一定会先一步找到你，然后保护好你和孩子。
到时候我会杀了少华圣女来祭奠我们的女儿。你想办法让那个姓王的老接引使再也不能开口，记住，不要留下任何的把柄。事成之后，把王接引使的儿子也灭口。外面如此嘈杂，发生了什么事？无双姐，姓勾的2个魔头太可恶了，竟然强制性的替我们去城隍府邸征收纳税，弄得整个曼陀城唉声载道，那些修士全都要来我们城隍府讨个说法。姓勾的2个魔头，就是之前你师父查到的血姬的2个兄长是吗？对，没错，就是他俩，他们就是曼陀城最可恶的魔修，烧杀抢掠，强收保护费，没有他们做不出来的。你受了曼陀城内那股气息的影响，你修为不高，所以容易受此影响，对修炼有碍。这个灵泉露能让你保持头脑清晰。多谢无双姐，我自己都没有注意到这点呢。姓勾的2个魔头强收了多少玄阴石？师傅在前面统计了一下，足足有10万块下品玄阴石。这么多，出去看看。让姓穆的新城隍官出来给我们个交代，天天躲在府里当缩头乌龟，丢不丢人？还我们玄阴石！对，还我们玄阴石！新城隍官，你终于舍得出来了，还我们玄阴石！我们辛辛苦苦赚的玄阴石，你必须赔给我们！老道都说了很多遍了，你们的玄阴石是枸杞、勾平2个魔修收的，不关我们城隍府的事啊！你胡说！他们说是替你们城隍收的税，你们就是一伙的。还没到收税的时候，你们就合起伙来，在我们这些修士身上薅羊毛，这不合规矩。我们要去城隍所告你们的状。大家稍安勿躁，听我说几句。首先，作为曼陀城的新任城隍官，我可以负责任地告诉大家，枸杞、勾平2魔修与我城隍府没有任何关系，他们的恶劣行径为我所不齿。所以以后如果他们还要强制收保护费或者收税，就来这里找我，我会给大家一个公道。呸！你说的都是鬼话！你跟枸杞、勾平2魔头就是一伙的，你们就是想压榨我们的玄阴石。对，把玄阴石还给我们。我的9头鸟最喜欢吃修士的肉，它野性未驯，连我都拉不住。你们可得小心点儿，要让我赔玄阴石也不是不行。作为我的子民，这一次让魔修头子打着我城隍府的旗头去收敛玄阴石，的确算是我的失误。这10万下品玄阴石，就作为我给大家的赔偿。不过，在这曼陀城，只有鬼修才是我的子民，只有我的子民才能分到这10万玄阴石。其余的妖修魔修全部只能算是外来者，你们要住在曼陀城也可以，但是必须给我缴纳入城的玄阴石，否则就别怪我将你们驱逐出去。我们就不缴纳玄阴石，你说话算什么？你们竟敢无故伤人！曼陀城我说了算，你又算老几？本城隍官乃是曼陀城之主，你对我不敬，念在你是初犯的份上，9头鸟只给你一个教训，下次再犯，拿走的就是你的小命。你给我等着，我们老大一定会来找你麻烦的，我讨回公道。城隍官，我们不用你赔玄阴石，只要你说话算数，把这些妖修魔修赶出去。你们放心，这个月之内我会彻底肃清曼陀城，还曼陀城一个清净。但玄阴石还是赔偿给你们，不过你们要拿好了，不要被外人抢了去。若是遇到了强抢的事儿，可以直接来城隍府找我，本官给你们10日时间收拾铺盖滚人。如果不想滚，那就每个月缴纳1000块下品玄阴石给城隍府。要是交不上，那本官就会采取本官的方式赶人了。1000个玄阴石，
你怎么不去抢？老子是不会缴纳玄阴石的，看你们怎么赶老子！太可恶了！我去告诉寇老大去，让他们来收拾这个小娘皮。这些玄阴石就由你分给他们吧。真给呀？当然不是白给，我会让高兴两兄弟连本带利的吐出来。无妨啊，他们两兄弟的修为在极限巅峰的样子呀，你不是他们的对手，我觉得还是要暂避锋芒好一点。放心吧，发放给大家的玄阴石，大家可要收好了。不过你们也不用害怕，只要有人敢觊觎你们的财产，你们只需要呼叫九头鸟，咱们的执法者九头鸟就会给你们主持公道。孩子，冥王会保佑你的。是啊，冥王一定会保佑你的。你不用怕，你不是一个人，我们所有的鬼修都是你坚强的后盾。我们永远站在你的身后。我们不会让别人伤害你的，除非从我们的尸体上踏过去。我是曼陀城的城隍官，你们就是我穆无双的子民，保护你们是我义不容辞、理所应当做的事情。你们放心，10日后我会给你们所有人一个全新的曼陀城。那些外来者，包括所谓的曼陀城老大枸杞两魔头兄弟，如果不来缴纳玄阴石，10日之后我会让他们知道我们曼陀城的规矩。让我们知道他的规矩，笑死老子了！老子就从来没有见过敢这么大放厥词的人，害他娘的是个娘们儿！也不知道他哪来的底气，敢说出这种话。他难道是要请卞城主过来给他撑腰不成？哼，就是请秦广王过来给他撑腰，老子也要弄死他！我们的妹子说了，楚江王正故意刁难卞城主，让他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他不会有多余的心思放在一个才认了这么几天的义女身上。放心好了，等10天之后他自己找上门来，我们再光明正大的折磨死他。血姬大人都这样说了，看来那女鬼修真的死定了。那个小娘们最多金丹初期的修为，竟然敢与2位老大叫板，就是天王老子也救不了她呀！早知道这小娘皮这么可恶，当初老大你们自己来当曼陀城的城隍官多好啊！你懂个屁！老子对这城隍官不感兴趣，抢来的玄阴石进了自己的口袋才是正经事。让老子当城隍官还得管七管八，把唾手可得的玄阴石缴纳上去。哼，傻子才会当那狗屁城隍官。是，老大说的对，是小的太愚蠢了。嘿嘿，就等10日之后，那个小娘皮自己找上门找羞辱，到时候老大们大发神威，让曼陀城的鬼修们睁大眼睛好好看看，谁才是曼陀城的老大。没错，就让他们知道谁才是老大，谁说话才算数。大哥，咱们的人被那只九头鸟给弄死了，我要去杀了那九头鸟煲鸟头汤，不然我们2兄弟的脸往哪儿搁？这你就沉不住气了？九头鸟还不能动？为什么？不就是一头鸟吗？你以为那个女鬼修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鬼修拥戴？哼，要不是有那只九头鸟，她算个毛啊！殿城王也不会认她为义女。大哥，我就搞不懂了，既然九头鸟对他这么重要，为什么不杀死他？他就少了个帮手了。蠢货！正是因为九头鸟太重要了，在鬼修心里无异于冥王显灵。我们要是杀了九头鸟，就会被整个冥界地府的鬼修记恨。你别忘了，10大岩殿还有2个鬼修是殿主，尤其是那个秦广王，连楚江王这种存在都一直记得。我们要是弄死了，将来别想活着从地府出去。还是大哥聪明，我这只脑袋只用来修炼，我算是明白了。九头鸟不能杀，我们只能杀死穆无双那个小娘皮泄愤了。哟，今儿个这么热闹，是枸杞和勾平2个魔修头子，他们怎么来了？
10日期限已到，你们身为外来者，必须遵守新城隍关的规矩。不愿意缴纳玄阴石，就立即离开曼陀城，否则什么？赶我们走吗？哼！那小娘皮呢？怎么还不出来？老子等着他来赶我们走呢。就是，我们现在亲自过来了，倒要看看这个新的城隍官到底怎么把我们赶走。是谁打扰了本宫的清梦？10日之期已到，本官还未上门去，你们就自己过来，是来缴纳玄阴石，还是来找死啊？老子缴个屁！你也不看看你是个什么东西，也敢对我等颐指气使？不缴纳玄阴石，那么看来你们是来找死的了。两个老大必须杀了这个女鬼修，否则这些鬼修们以为我们好欺负。大家放心，在这曼陀城里，永远是我和我大哥说了算。兄弟们，今天谁也不用缴纳玄阴石，谁也不用离开曼陀城，看他有什么本事可以施展出来。不，曼陀城是新城隍官说了算，不是你们这些外来人。你胆子够大呀，敢对老子说这种话，老子记住你了。等这件事情过后，老子就去杀你全家。你这个大娃！本官不喜血腥，但你要杀我的子民全家，本宫就杀你全家。老子还是小看了你。不过，你以为光凭你金仙中期的修为，就想教训老子兄弟俩吗？老子刚才是没防备，才让你打了一耳光。勾起勾平，本宫最后再说一遍，你们如果现在不缴纳玄阴石，也不滚出曼陀城，本宫将会按照本宫定制的规矩将你们格杀勿论。你们现在走还来得及，本官会留你们一条狗命。好一个格杀勿论！老子今天就要看看你怎么个格杀勿论！老子今天就要把你剥皮削骨挂在曼陀城上。既然你们这么想杀本官，本官就让你们两个一起上，咱们生死自负。你自己说的生死不负很好，这回就算电城王再过来，也救不了你的烂命。受死吧，臭娘们！哈哈哈，他知道怕了，不过太迟了。早知如此，何必当初？死不足惜，这就怕了？我们连最强的招式还未动用呢。这可怎么办？无双姐才金仙中期的修为，怎么和勾平、勾奇两魔头打？如果皇叔知道，他应该很欣慰，有神器能保护自己吧。一把破弓也敢拿出来，都到死临头了，犹不知啊！奶奶的，你们才是破弓！神器，竟然是神器！快跑！逃？想逃到哪里去？学姐，救我们！谁敢伤我兄长，找死！兄长，你竟然杀死了我的2个兄长！你长了眼睛不是吗？还明知故问。你叫木无双是吧？我记住你了，你给我等着！我停，曼陀城是本官的地盘，你现在在我地盘上，如果你不想滚出去，最好先给本官缴纳1000块下品玄阴石。木无双，我血祭会让你知道什么是生不如死。本官等着。封闭城门，进城需要缴纳1000下品玄阴石。有谁愿意替本官镇守城门？我愿意，我也愿意。
鬼修城外是被这条河包围着的，在很久以前，这条河还很有气势，它是冥河的支流。只可惜冥河几经干枯了，现在就成了一潭死水。冥河边任何植物都无法生长，除了曼珠沙华。无双，你就别白费力气了，什么种子都不能在这里活下来的。冥河的曼珠沙华几百年前就死光了，所以这世上啊，谁也无法让冥河边上开花。是什么事？见鬼了吗？长出来了！这是曼珠沙华。可是曼珠沙华不是一夜之间全部死光，连种子都失去了生机吗？这是怎么回事？无双，你哪来的曼珠沙华种子？我碰巧所得。为何曼珠沙华会在几百年突然一夜之间失去生机？当年究竟发生了什么？地府的衰败其实不是冥王陨落后就立即开始衰败的。从前地府极为强大，曾是仙界最强的势力之一，掌管生死轮回。冥王手下有10方炎殿，全是仙王以上的实力，而秦广王更是仙尊境界的实力，被人称为冥界继冥王之后最有可能成帝的第2人。第2人？难道还有比广寒王更厉害的殿主吗？不是其他殿主，而是冥界公主。我怎么没有听说过还有一个冥界公主？冥界公主冥王唯一的女儿，带着大气运出生，在整个仙界都是赫赫有名的天之娇女。她在我们鬼修中的地位无异于冥王，修为在秦广王之上。在冥王死后，冥界公主就是地府的主宰。当时在她的带领下，地府依旧很强大。然而有一天，冥界公主也陨落了，地府开始迅速衰败起来。冥王那么强大，为何会陨落？冥界公主又是怎么陨落的？就是因为冥王太强大了，引起了其他仙帝的忌惮。冥王的轮回镜是一件太古神器，也是整个仙界唯一的太古时期的神器，威力惊人。那时人人都说冥王就是下一个仙皇，他是5大仙帝之中最有可能成为仙皇的人。当时3位仙帝联手，才使得冥王重伤，9头鸟死，轮回镜也彻底破碎，不知遗失到了何处。3大仙帝也受了重伤，但3大仙帝为了赶尽杀绝，请来了唯一的一位仙皇，杀死了冥王。冥王死后几十年，恢复了伤势的3大仙帝想起了冥王之女这一祸患，便也将她引出冥界杀害。冥界公主一死，冥河水断绝，曼珠沙华一夜之间失去生机，地府大气运被彻底抽空，没有大气运庇护，地府开始走向衰败。唉，冥界公主的大名，老道当年在灵界都经常听闻。她容貌出色，被称为仙界之一美人，还有着天才之姿，不知令多少天之骄子神魂颠倒。她还有一段旷世情缘惊天动地，不过却是一段孽缘，不说也罢。说来，冥界公主与你有缘。为何？她叫无双公主。无双姐，要不是无双公主已经神魂俱灭，再也无法轮回转世，我都差点以为你是无双公主的转世呢。你有9头鸟，又有强大的修为，还有着令鬼修想亲近的魅力。原来是这个原因啊！当年的曼珠沙华全部失去生机，但现在他们不是又盛开了吗？所以即使地府大气运被抽干，也有回来的一天。地府总有一天会变得强大起来。无双姐说的没错，我们鬼修这么团结，绝对会有强横的一天的。凶煞之气最重的地方就是我们的府邸之下，我想下去看看。什么？不行，不能下去，下面是大凶之地，进入了九死一生啊！无双啊，你听老道一句话，下面进去不得呀！老道，你懂得挺多啊，
难不成你以前是专门盗墓的？我上回好像听你说什么老本行，不会真的被我猜对了吧？我不是，我没有，你别瞎说。无量天尊，老道不懂你在说什么。师傅，当初可是你自己说的，在灵界要想盗墓的本事，你敢说第一，没人敢说第二。在盗墓仪式上，你天赋异禀，无人能出其右。有多大人物家里老祖宗的祖坟都被你给挖空了。你这个小兔崽子，老道编故事给你听，你就当真了，真是蠢。既然如此，我自己下去看看好了。这府邸下面有块岩石层，坚硬无比，就是仙气也很难劈开。无双，你还是算了吧，就别想这底下的事情了。不解决掉这些凶煞之气，曼陀城的鬼修就会一直受其影响，不仅会导致修为进展慢，还有可能导致心魔。我身为曼陀城的城隍官，必须要为他们解决此事。至于下去的事情，我自有办法。八阶丹药，暴殄天物啊！那些4、5阶的妖兽哪里用得上8阶丹药啊？没关系啊，我还有几万颗呢，改天你帮我处理掉吧。什么？你不要告诉老道，你其实是个炼丹师。你更不要告诉老道，我上回的那2颗9阶丹药是你炼制的。啊，你说的没错啊。无双姐，你是9阶炼丹师。无双姐，你也太厉害了吧？那他们是你叫来的？准确来说是我召唤来的。你真的是召唤师？没错，不过以我现在的实力，只能召唤3阶级以下的仙兽。老道发现，老道眼光真是好，当初在城外一眼就觉得你必是大器。你当时分明就是想着怎么坑我。无量天尊，老道那是策略。在仙界，召唤师的数量很少，除了你，还有一个大势力家族也全是召唤师。不过那个家族认为他们才是正统的召唤师血脉，不允许其他人不是其家族的外人拥有召唤师的能力。所以无双，你得小心谨慎地使用你的能力，不要被那个家族发现了。这个家族是不是姓赫连？这个家族是不是姓赫连？是啊，看来你也听说过他们。赫连家族作为仙界唯一的召唤师世家，名头的确十分响亮。无双，你可得小心些。赫连家族若是知道你也是召唤师，而且还这么强大，一定不会放过你的。不说这个，老道，你觉得我请来这些金甲兽能不能挖穿这地面啊？你连金甲兽都请来了，还一次性请了100多只过来，你不能挖穿谁能挖穿？哎，无双，你不会是真的要下去吧？底下真的是大凶之地，老道我算过了，真的是9死1生啊！9死1生又如何？必死之地我都去过。老道，我知道你其实很心动。对于一个专门盗墓的高手，是不是经常会觉得人生寂寞如雪，普通的墓地已经勾不起你的兴趣啦？如今出现这么一个大凶之地，你一定很手痒痒吧？别胡说啊！老道早就金盆洗手了。这么快就到底了？仙兽果然非同一般。真假兽在仙界钻洞的能力堪称前3，当然速度快了。都出来吧。他们在说什么？他们说底下有一个很大很大的骨架，辛苦你们了，你们从地底回去吧，不要被人发现了。师傅，我也下去看看。我看你是想找死，下面哪是你能下去的？你在这儿等着，不让其他人过来。师傅，您老人家早就想下去了吧？装得跟真的一样。
不是？没错，这就是九头鸟。那你的那只九头鸟是假的？什么？你的九头鸟是假的？这还能造假？无双，这只九头鸟的恶魂第一眼就看见了你，所以锁定了你，你快点上去。不行，万一他跟着上去，整个曼陀城的修士都会受到伤害。九头鸟生前难道有仙王以上的实力？小心！公主，你的要求太无理了。这世上只有我一只九头鸟，如何能生下小九头鸟给您当座驾呀？更何况我是雄性啊！不行，爹爹有坐骑，我也得有。我不管，你得自己想办法。公主也非要九头鸟当坐骑不可吗？那是当然，我乃冥界公主，必须骑着九头鸟才威风。我呢，不会和爹爹抢你的，你只需要跟我。可惜丢了一魂，否则公主能如愿以偿了。凤凰！我天哪！这一魄本就是九头鸟的，它全身血肉和灵魂要聚集在一起，才能变成一颗有生机的九头鸟蛋。九头鸟蛋？无双，你的意思是，这个鸟蛋可以孵化出新的九头鸟？不出意外的话，这颗蛋里就是真正的九头鸟。等等，无双，你先告诉老道我，你的这只凤凰是真的还是假的？小爷我当然是真凤凰，如假包换。真是凤凰啊！神兽凤凰无量天尊啊！老道这是撞上什么狗屎运了，竟然能看到凤凰神兽！无双，快去滴血认主，这只小九头鸟就是你的了。他不会飞。怎么会这样？臭不要脸，死皮赖脸的小凶兽！小爷我还从来没见过哪只兽会死皮赖脸的自己认主的。哼！无双，你老实交代，你爹是不是姓天名道？你就是天道之女吧？不然怎么这么匪夷所思的事情都能发生在你身上？我要真是天道的女儿就好了，哪还有这么多坎坷？又怎么会与最爱之人分离呢？说不定你面前的坎坷只是天道给你的试炼。你是老道见过气运最好的人，你要知道，气运这种东西玄而又玄，可以被剥夺，也可以自己争回来。老道觉得你有无限的可能，即便是灵界那些最有希望成为先帝的弟子，也不如你的上升空间大。你现在拥有了真正的九头鸟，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这意味着你极有可能成为下一个冥王。主人要当冥王？乖乖，这也太刺激了吧！被真正的九头鸟认主，说明冥冥之中你已经被地府所承认，你的身上已经连接了地府的气运。马屁精！被九头鸟认主应该是误打误撞，至于我身上连接了地府气运这话，我觉得太夸张了。老道我修为不高，看人还是很准的，大不了咱们拭目以待啊。既然小九头鸟已经认你为主，咱们得想办法让它快点长大才行，不然就露馅了。外人还以为你有2只九头鸟，就是不知道它吃什么东西。但是九头鸟死后血肉神魂所化，对小九头鸟来说应该是大补。无量天尊，好多宝贝啊！
无双啊，9头鸟的食物难不成就是玄银石？那咱们得赚多少玄银石才够他吃的？啊，还真是被老道你给猜对了，1000块上品玄银石只是他1天的食量。准确来说，上品玄灵石也行。这哪是养了一只鸟啊？这分明就是养了一只卫士无底洞的饕餮吧？得嘞，老道不说了。既然他跟了我，无论如何我也会让他每天都吃饱的，大不了多炼几炉9阶丹药卖出去。地府不好卖就去半沙城卖，半沙城不好卖那就去妖界卖。诶，让老道我看看，是冥王的玉玺吗？难道是传国玉玺？那种拿到了就能登基当冥王的玉玺？这个宝贝可比什么传国玉玺来头大多了。无量天尊啊，老道不会是在做梦吧？比传国玉玺来头还大？那是什么玉玺？太古时期的文字已经没有多少人认得了。恰好老道我深谙此道，这几个字是永生之门。永生之门还不如传国玉玺呢。莫非你连永生界都不知道？永生界，自古先皇先帝最想进入的地方，据说进入了永生界就能得到永生。无双，你应该知道，即便是身怀大气运，成为了先帝先皇，也决然无法得到永生。到了先皇那等至高的修为，可以藐视整个仙界与众生，却也要面临老死的危险。100万年的寿命在我们眼里是很长很长的时间，但是在先皇那等境界，弹指一挥间就是几万年。从散仙到先帝先皇，至少也是10几万年，甚至几十万年的光阴。当成为了先帝或先皇的时候，他们就开始渴望永生的力量。你知道永生界是什么地方吗？永生界里藏着长生的秘密。相传在太古时期，许多先皇都进入了长生界，从此在长生界中长生不死，获得永生。那这块印着永生之门的玉玺有什么作用？据说仙界散落了4枚刻有永生之门的永生玉玺，只要找齐永生玉玺，就能打开永生界。更重要的是，永生玉玺象征着气运，谁能得到永生玉玺，必定会拥有大气运。无双，你要相信，这冥冥之中自有天意啊！老道，你这话也太夸张了。你想想，这块永生玉玺是在9头鸟这里找到的，说明这肯定是冥王的东西。如果真的代表了大气运的话，冥王又怎么会陨落？你这话就说错了。无双，你不知道冥王是什么人。你如果知道冥王的人生经历，你就不会说出这种话了。愿闻其详。冥王这个人精才精艳，是老道极为佩服的人。当年的5大仙帝，他一人就能顶起一片天。他的陨落象征着那个时代的落幕。要说冥王的人生经历，就是说上3天3夜也说不完。老道我还是简单的跟你讲一讲吧。冥王飞升仙界之前，只是小3000世界的一个普通的灵修。那时候还没有世道轮回，人死了就如灯灭，魂魄很快就会消散于天地间。小3000世界，冥王在飞升之前都很平庸，在渡劫飞升之时，死于了天劫之下。死了？没错，他不仅死在了天劫之下，就连神魂也被天劫打碎了。但他并未魂飞魄散，而是一缕神魂从天劫底下逃了出来。他执念极深，花了300多年的时间，终于恢复了神魂。仅仅只是恢复了3魂7魄而已，还无法修炼。后来他自己创造了鬼修的修炼方式，给神魂塑造了肉身，并不断的自己摸索修炼，又用了近1000年的时间，走了无数的弯路，才终于以鬼修的身份修炼到下界的巅峰，
再一次的渡劫飞升。身为第一个鬼修，自然不受天道认可。据说那场天劫震天动地，连仙界都感到了震动。然而冥王不仅成功的度过了天劫，还一举进了数界。进入到了仙界之后，他被当成异类，受到了各种排挤。但冥王一路碾压统领人，很快就名声鹊起。在之后，他获得了太古神器轮回镜，自己领悟了轮回法则。才1000年时间，他成功进阶仙帝，是5大仙帝之中最快晋升仙帝之人。成为了仙帝之后，冥王并未闭关修炼巩固实力，而是回到了小3000世界，自创了冥界地府，掌管天地轮回。自从地府诞生，天下生物皆可进入轮回转世投胎，不想转世的灵魂也能修炼冥王自创的鬼修功法，将地府建在无数小世界。冥王才回到仙界，将仙界最南方的无主贫瘠之地变成了仙界地府的据地。从此仙界多了一个冥界。冥界在冥王的带领下昌盛繁荣，风头无二。接着冥王闭关10几万年，一举冲击到了仙帝7层的修为，已然成了仙界第2人。第1人是谁？第1人就是当时唯一的先皇血牙老祖。就是血牙老祖最后杀死了被3大仙帝联手重伤的冥王。对，不过杀死冥王没多久，血牙老祖就老死了。至今几百年还没有出现新的先皇，所以老道觉得可惜。老道，我有一事不明，冥王在几百年前才陨落，那为何早在几10万年前，下界的地府突然消失无踪了？冥王没有理由不管啊。你说这个呀，老道知道那么一点。先前老道我说到冥王闭关了10几万年，冥王闭关之前还只有他一个先帝。在冥王闭关的10几万年时间里，另外4大仙帝也陆续称帝，修为都不如冥王。但是在冥王闭关的10几万年里，他有个仇敌，也就是现在魔界的北玄仙帝，将他在各个世界的地府连根拔起，还把小3000界的成仙桥给弄断了，好像至今也没有修复。北玄仙帝为何这么狠毒？不仅破坏了地府，还要断了小3000世界的成仙之路。几10万年前，精彩绝艳的人太多了。北玄仙帝虽然不如冥王，但也不差。他也是小3000世界飞升上去的魔修。他和冥王早在都还未飞升之前，就已经是死敌了。具体有何纠葛，老道就不知道了。只知道北玄仙帝十分憎恨冥王，在仙界也经常针对冥王。可是冥王修为比他高那么多，为何没有杀死他？那是因为北玄仙帝的靠山就是血牙老祖啊。血牙老祖最疼爱的一个后人嫁给了北玄仙帝，北玄仙帝就成了血牙老祖的自己人。有先皇撑腰，北玄仙帝气焰更加嚣张，处处挑衅。北玄仙帝在下界干的那些破事儿，冥王当然去找其算账了。凭着先皇之威，大杀魔宫，血染成河，差点取了北玄仙帝的首级。但先皇出手，冥王也受伤不小，几万年时间才恢复过来。冥王恢复伤势之后，又闭关了10几万年，想要一举冲破先皇境界，找血牙老祖报仇雪恨。冥王最后也只修炼到了仙帝9重的修为。之后冥王生了一女，收起了浑身的刺儿，也放下了仇恨，在冥界安心教养女儿。再后来的事情你应该知道了。3大仙帝联手让冥王重伤，3大仙帝也几乎重伤垂死。先皇出手，冥王陨落，但先皇也受伤不小，不久之后也陨落了。怎么从来都没有听说过冥王的妻子呢？这老道就不清楚了，也许是有什么心意所在吧。
老道也从来没有听谁提起过冥王的妻子是何人。哎，无双啊，老道说了这么多，就是想告诉你，气运很重要。这枚代表了气运的永生玉玺能够被你得到，就已经足够证明你本身就是气运深厚的人。冥王应该很早就得到了这枚永生玉玺，所以他才有逃。气运真的这么重要？那是当然，老道敢肯定，你根本不知道仙界有几个弟子吧？还请老道赐教。看来今后老道要好好给你补一补仙界的课了。弟子有7个，乃是如今这年轻一代之中最有可能成为仙帝的气运之子。他们出生时就伴随着大气运，从小到大都是万众瞩目之辈。我懂了，只是如何才知道自己身负气运？这个很难说得清。所谓气运，世间万物都是应运而生。就拿凡界而言吧，都是百姓，但有的百姓能出人头地，大富大贵，有的却碌碌无为，苟延残喘。气运强者出生的起点就比别人高出太多，生而就是王侯将相，一生享不尽的荣华富贵。气运弱者饥寒交迫，体弱多病，穷尽所能也尽是失败，成不了气候。气运看不见也摸不着，凡界和仙界就不同了。有些人得天道垂青，出生伴有天地异象，紫气东来，自带神通。而有些人的气运是后面得来，就如冥王，他不是气运之子，否则也不会死于天劫之下，但是他却碾压了气运之子，有可能就是这枚永生玉玺给他带来的气运。当然了，这只是老道我的猜测。我明白了，多谢老道替我解惑。总而言之，这枚玉玺对我而言是件宝贝，即使它不能给我带来大气运，也许将来有一天我能拿着它进入永生之门。谢什么，咱们都是自己人了。老道还指望着你强大起来，成为地府的一方人物，带着你的势力给老道杀回灵界呢。无双，老道我虽然爱财爱盗墓，干尽了缺德事儿，但是却从来没有干过大奸大恶之事。你可以放心，老道我人品没问题。你的这些秘密啊，老道只会烂在心底，只会帮你培养势力，不会出去说一句。用人不疑，疑人不用。我若是信不过你，就不会让你知道我的秘密。这玉玺你可收好了，千万不要暴露在外人面前，怀璧其罪。这等惊世宝物，就连先帝都会觊觎。放心，小九头鸟本是九头鸟给冥界公主的诺言，永生之门的玉玺应该也是冥王留给冥界公主的，拿了人家东西，肯定要给人以回报。地府他一定会慢慢让其昌盛起来，把外来者全部驱逐出去。楚江王还没有派人来接我回第二盐殿。雪姬大人，你别急，楚江王今日在和变城主相斗，等楚江王解决了眼下的事情，定会派人来接你。我能不急吗？那个穆无双杀了我的2个兄长，现在依然威风神气，受鬼修爱戴，让我的脸往哪儿搁？他该死，罪该万死！我2个兄长的储物剑都被他悄然取走，那里面本是我兄长给我买9件丹药的财产，却在我眼皮子底下被他拿走了。那陆无双真是胆大包天，无法无天。楚江王定会为您出气的，他威风不了几时了。说不定他已经被那几个狐妹子迷得把我都忘了。雪姬大人，我等奉楚江王之命接您回第二殿。陆无双，你等着，不久之后就是你毙命之日，我雪姬一定要亲眼看着你被千刀万剐。
雪姬拜见义父。雪姬过来，让义父好好看看。妹妹终于回来了，可让姐姐和尊上好想啊！听说妹妹在外面受了欺负，姐姐求尊上一定要给妹妹出头呢。无双啊，我能帮你的只有这么多了，你能走多远，就只能看你自己了。尊上，你又吐血了！楚江王下手也太狠了。楚江王自从获得那神级功法，很快又进了一阶，就连你也不是他的对手。他以后只会更加嚣张。要是有仙丹就好了，您的伤势也能恢复快一些。无碍，我准备闭关养伤，城中的事务就由你替我打理吧。变城王是真的重伤闭关了，他与楚江王本来势均力敌，可是不久前，楚江王在冥王殿的外殿发现了一本神级功法，又进了一阶，变城王不是对手，被楚江王打成了重伤。冥王殿，神级功法。冥王死后，冥王殿被冥界公主以秘法关闭，无人能入。楚江王、泰山王那些人一直在打冥界的主意，也许前不久被他们打开了外殿，所以让楚江王得到了一部神级功法。一般的神级功法应该也不会这么快让楚江王进阶啊。我猜楚江王的功法与财帛有关，就是那种意思。你怎么猜到的？我打听到最近好几个身份是魔修的城隍官在城内收集女魔修，送到第二殿去了。楚江王虽然好色，但是其本来就收了很多女人，现在又收集了几十个女魔修，肯定和他突然练的功法有关。一般这种采补的功法都能让人进阶变快。采补这种手段属于歪门邪道，你可不要学坏了啊！你等着看吧，楚江王以后肯定会出问题的。师父，你胡说什么？我是那种人吗？嘿嘿，你师父我又没说你是那种人，我是告诉你，千万不许学坏了。你要是想开包啊，得找正经的黄花闺女。老不正经。老道，你可不要教会小孩子了。我才不是小孩子，我和你差不多大。我连娃都有2个了，和你可不一样。切，你骗人，我才不信。无双啊，现在楚江王那边咱们不需要再像之前那样防备了，你有何打算啊？培养人才最重要的是舍得花学殷实，当务之急当然是赚钱啊。我准备闭关半个月之后去班沙城一趟。好，你安心闭关，曼陀城的事务老道会替你处理好。主人，您能炼制出9阶的丹药，是因为吃过一枚变城王给的丹药，就是9阶的。但是您没有见过，也没有吃过10阶的丹药，您对其结构不了解，陷入瓶颈是再正常不过的事了。是这样吗？是的，主人，您是天纵之子，在炼丹之道上绝对是前无古人、毫无来者的存在，您千万不要气馁啊！我明白了，你们放心，看来我要尽早去班沙城看看有没有10阶丹药和仙丹了。小柔儿又拔你毛了，活该！娘亲，妹妹现在正是喜欢乱抓东西的时候，我给她做的小玩具她都不喜欢，就喜欢玩羽毛。娘亲准备去班沙城一趟，到时候带你和妹妹出去玩一玩，也给你妹妹挑一挑有没有她喜欢的玩具。真的吗？之前刚来地府，危机四伏，娘亲不敢让你出来跟着娘亲冒险。现在危机解除了，娘亲可以放心些了。不过西西你要记住，仙界尔虞我诈更严重，
在外需保持12分的警惕。娘亲，妹妹看上的好像是个小动物，给她买吧。奇怪，她还没见过不听她沟通的灵兽。不行，她很凶，不能和你玩。妹妹，我们要听娘亲的话，要不你挑一个可爱温顺的小兽吧。哎，这个可以放进我们的水池里，你看它还会喷水呢。那就买这个吧，掌柜的。这小胖鱼我要了，娘亲啊，你快点给我买下来。这条鱼是我妹妹先看上的。哼，我才不管它是谁先看上的，我就要它。掌柜的，你这里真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来呀。哟，原来是钱夫人啊！您大驾光临，真是让小店蓬荜生辉呀！你这里太臭了，快点给我女儿把这条鱼打包了。掌柜的，这条鱼是我妹妹先看上的。你妹妹先看上的就是你们的了，你怎么不说整条大街都是你们的呀？哼，识相的给本夫人让开，好狗不挡道，别在这里碍了本夫人的眼。娘亲，他们一副穷酸样，一看就买不起。怎么回事，李掌柜？你家灵宠全吃错药了？不好意思啊，钱夫人，他们可能是饿了，要不您下次再来。不行，我要小宠鱼。灵儿小姐，上回就前几天，您不是才买了一条小宠鱼回去吗？那条鱼早死了，我也不喜欢它的颜色，我喜欢这个红色的。你还愣着做什么？快点捞起来给我呀！哎呦，那可真是不巧，这条小宠鱼啊，是他们先看上的。要不您下回再来？李掌柜，你这是什么意思？怎么，我的面子你都不卖了？李掌柜，我爹爹可是城主府的护卫，你这店还想不想开了？钱夫人，灵儿小姐，小店做生意要讲究诚信，我都已经答应把小宠鱼卖给别人了，总不好反悔，是不是？您就不要为难我了。看来你是铁了心要得罪我了。好，很好，你们给我等着。你们赶紧走吧，我看钱夫人他们还得回来找麻烦。不过是一个护卫的妻女，能嚣张到什么地步？一听你这话就知道你们刚来半沙城的。你们是不知道啊，城主府城主死后只有小城主当家，小城主是城主生前唯一的女儿，才几岁，什么都不懂。城主夫人又软弱，所以啊，城主府现在是2个大管家和护卫队长3人当家。护卫队长主要管的是城内的秩序和税收等，权力比2个大管家还大。他手底下有10个得力助手。我劝你们一句啊，还是赶紧出城吧，免得遇上了这个钱夫人，不会给你们好果子吃的。掌柜的，我们要是走了，那钱夫人的气岂不是全撒在你身上了？你们不用担心我自有办法应对的。这个小宠鱼怎么卖？我们要了。掌柜的，这只小兽我们也要了。这只小兽已经在这里摆了1个月了，你们还是第一个想买的。不过它天性凶恶，不适合当小孩子的宠物。我建议啊，你们别买了。我女儿喜欢这只小兽，我们要了。它是什么兽？可有名字？说实话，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兽，是一个男妖修在藏仙大漠里捡到的，只剩下1口气了。看它长得奇怪，才卖到我这儿来。你们若是真的想要，必须得保证不能伤害它，包括这个小宠鱼，不然我不会卖给你们。看来掌柜的是真心喜欢这些灵宠的。我尽量给他们找个好归宿。像刚才那个灵儿小姐，我下次是说什么也不会再卖灵宠给她了。我可以代替妹妹发誓，一定不会伤害他们。
掌柜的，我身上没有玄灵石，我这里有。没有玄灵石还想来买东西，真是笑死本公子了。原来是钱公子啊，真是有失远迎了。李掌柜，你这是当老板还是当慈善呢？人家不带钱，你就把东西卖给人家了。要不我也来你这里买点灵宠回去吧。掌柜的，我虽然没有玄灵石，可是我可以拿这个底，这里面是2枚9阶丹药，就当是给掌柜的献礼了。2枚9阶丹药？哼，你当9阶丹药烂大街了？你说里面有2枚9阶丹药，就2枚？有本事你现在打开，看你那穷酸样，你能有9阶丹药？本公子现在就去吃屎！钱公子原来有喜欢吃屎的癖好，真是人不可貌相。那钱公子就准备好屎，等着吃吧。小娘们，你敢打我？你喜欢吃屎，我能理解，但是一个大男人脸上竟然喜欢涂女人用的胭脂水粉，我就真的很难理解了。不过我对你为何喜欢涂抹胭脂水粉不感兴趣，你还是赶紧吃屎吧。你看那里正好有热腾腾的呢。你胆大包天，竟敢辱骂我，还敢偷我丹药！你现在立刻跪下，把9阶丹药还给我，再给我磕100个响头，我就饶你一条小命，否则我就把你儿子女儿的手脚掰断。你千不该万不该，不该以我女儿来威胁我。你们2个给我上，给我杀了这个臭婊子！别过来！我姐夫是城主府的护卫，你要是敢碰我一根汗毛，你绝对死定了。是吗？我最讨厌有人威胁我了。我这几天就在半沙城，你要是有本事，大可以来找我报仇。你等着，我一定要你生不如死！等就等着，怕你不成？姑娘，你的丹药太贵重了，我不能要。还有，你赶紧离开半沙城吧，你真是惹上事儿了。丹药给你的，你收着就行。我今日在你店铺门前伤人，会不会给你引起什么麻烦？这你放心，我背后也是有靠山的，他们不会对我怎么样。只是你……那就不用担心了。多谢掌柜的提醒，我们走了。姐夫，你要替我报仇啊！是谁呀？是个女灵修，她还带着2个孩子。姐夫，我是为了给姐姐出气才被她砍断手脚的。你快给我一点9阶丹药疗伤吧。姐夫，刚才那个女灵修给了李掌柜2枚9级丹药，赶紧要过来。要不是李掌柜不卖给姐姐和灵儿灵宠，站在那个女灵修那边羞辱姐姐和灵儿，我也不会过来给他们出气的，也不会被砍断手脚了。李掌柜，你好大的胆子，竟敢与我作对！袁爷说的哪里话，我哪敢与袁爷作对啊？只是我做生意的有做生意的规矩，人家先来订了灵宠，我也答应卖给人家了。是您夫人来迟了一步，再早来一会儿，那个灵宠肯定卖给您夫人的。李掌柜，就算你这做生意讲规矩，那我问你，我小舅子在你门口被打伤成这样，你怎么给我交代？袁爷，您这话就是误会我了，我当时要出手相救，可是谁知那个女灵修竟然布置了一层结界，她的结界很强大，我根本进不去，而不是不救您小舅子呀。你这是在推卸责任，我也不让你赔偿什么，把你今天从那个女灵修那里得到的2颗9阶丹药给我，这件事我就不再追究了。袁爷，我不认为我要负什么责任，若是您硬要找我麻烦，那我们只好去找严管家主持公道了。李掌柜，别以为你和严管家是远房亲戚，你就可以扭曲事实。袁爷，饭可以乱吃，话不可以乱讲。什么叫扭曲事实？这么大一顶帽子，我可不敢戴。你若真觉得我有错，你找你的周队长，我找严管家，看看我到底有没有推卸责任。来人，把那个女灵修的模样给我画下来，给我分头去找那个女灵修。
姐夫，救我呀！姐夫，我可是为了姐姐和灵儿才被打成这个样子的，你不用9阶丹药救我，就不怕寒了我跟你手下的心吗？姐夫怎么会不救你呢？你可是姐夫的好小舅子呀！姐夫的那颗9阶丹药早就吃了，这是我珍藏了多年的8阶丹药，你快吃了，然后让人抬你回去好好疗伤。姐夫，你一定要杀了那个女灵修，给我报仇！放心好了，姐夫一定会给你报仇的。两位买点什么呀？掌柜的，我这里有点9阶丹药想脱手，我娘子让我来找你帮忙，看你能不能做中间人，介绍我和严管家认识啊。你恐怕找错人了吧？这么多9阶丹药，这不是和刚才那个女灵修一样的丹药吧？那个女灵修就是您的妻子？哦，原来如此。正好我还想把丹药还给他，不如就还给你吧。掌柜的，这是我妻子给你的，你收下就行。我若是拿回去，他会打死我的。而且我需要出手丹药，还需要你来引荐，到时候再送你1枚9阶丹药做报酬。那我可不能再要了。罢了，这2颗9阶丹药我就先收下，免得兄弟你挨打。不过你得告诉你妻子，现在全城都在搜捕他，让他千万要小心呀。李大哥放心，我妻儿都已经出了城，绝对的安全。那就好，那就好。你想见严管家，我带你去。不过你的丹药先收好了，才不外露。我要是坏人，你手里这么多丹药早没了。我妻子说了，你是个好人，心很善，让我对你100个放心。听雨山说，你有不少9阶丹药想要出手。没错，我要出手一批9阶丹药，不知道严管家吃不吃得下。好，10几颗丹药而已，你觉得老夫吃不下吗？当然不止10几颗。全是9阶丹药，这得有多少颗9阶丹药啊！老天爷，这至少有3、400颗9阶丹药吧？不多，也就500多枚9阶丹药吧。也就……品质很好，这绝对是一位很强大的9阶炼丹大师炼制出来的丹药，比老夫珍藏的品质更好，这太难得了。这位小兄弟，你准备全部出手？你刚才说的没错，这么多的9阶丹药我确实吃不下，我最多只能收下1半。那我就卖给飞凤拍卖行1半，另1半就送给严管家当见面礼了。送给老夫？看来这位小兄弟是有事想要求老夫呀。求谈不上，我只是想与严管家你合作罢了。都知道现在小城主没有实权，就算有严管家你的支持，也不过是夹缝求孙罢了。等严管家你寿元到了尽头，到时候小城主还不是成了周易与玄管家砧板上的鱼肉？老夫凭什么信你？你我素未谋面，老夫怎么知道你是不是那边派来的人？再说了，谁知道你是不是下一个狼子野心的周易啊？我知道严管家肯定不信我，所以我才拿出这么多9阶丹药摆在你们面前。按照市面上的价格，这里相当有1亿上品玄灵石吧。我只是告诉你们，我不图你们什么，我就是看不惯周易和徐管家，想要将他们除之而后快。那你的合作是什么意思？很简单，我若是帮严管家解决掉了麻烦，我希望严管家和小城主能在半沙城给我行个方便。什么方便？让我在半沙城养个军队什么的。当然了，严管家不用担心，我的军队可以立下毒誓，不会针对半沙城。养军队？他要干什么？好端端的养什么军队啊？这里可是藏仙大漠之中唯一的一个城池，他养了军队有什么用啊？攻打地府吗？严管家，我若是能让你增加寿元的话，你就能多更多的时间保护你的小城主了。这样一来，
你就不用担心你死后我会翻脸不认人，对吧？你能让严管家增加寿元？当然，我能增加严管家200年的寿命。200年？不可能的。严管家已经服用过1颗增加寿元的10阶丹药了，已经没有什么东西能够再增加他的寿元了。很多你以为做不到的事儿，其实都能做到，前提是你们运气好不好。不过今天严管家的运气很好，把你的水果分给严爷爷吧。严管家，您怎么了？蟠桃，这是蟠桃。蟠桃，就是可以增加1000年寿命的蟠桃。兄弟，这真的是蟠桃吗？竟然真的是蟠桃！太好了，严伯，你有救了。小兄弟，这蟠桃你是从哪里得来的？据老夫所知，整个仙界也才2棵蟠桃树，而且都是在灵界，是2个大家族的圣树，很少会卖出。很多人想要求1颗蟠桃都是求而不得呀。我自有路径得到蟠桃圣果，不过实不相瞒，严管家手里的这颗蟠桃其实是个劣质品，3仙境以上的人吃了，最多能增长500年的寿元。而严管家，你吃过了能增长寿元的10阶丹药，就像再吃1颗10阶丹药不管用一样。这颗蟠桃只能增加你200-300年的寿元。这颗蟠桃虽然是劣质品，但是你可以放心，只要我们能够合作愉快，我有办法可以弄到最优质的蟠桃，再给你增加1000年的寿命。小兄弟，你真的能够保证你绝对不会做对城主府不利的事情吗？严管家请放心，我木生说话算话。严伯，我看穆兄弟为人真诚，这么多的9阶丹药，他说拿出来就拿出来了，不怕我们私吞。还有这蟠桃，就这样放到了您手里，可见他对我们没有一点担心。他信得过我们，我们也要信得过他呀。小兄弟，这蟠桃老夫收下了，这个人情将来老夫一定会还。不过这些9阶丹药，老夫担当不起。这半沙城一下也卖不出这么多9阶丹药，如果你想出手，老夫可以让人去妖界给你卖掉。严伯，您快点把蟠桃吃了吧。穆小兄弟，你对老夫可如同再造之恩。你说的没错，老夫是运气好，不然也不会遇到小兄弟你。说不定几年之后，老夫就已经被埋到土里了。你放心，这么大的恩情，老夫来日一定报答。报答就不用了，以后还要麻烦严管家给我行个方便。没问题，老夫说了，只要你不做对城主府损害利益的事情，老夫任由你在半沙城做任何事情。剩下的一半，老夫实在不能拿下。这半沙城就这么大，这些丹药最后多半也会卖到地府。为了提高价格，这些丹药会分批卖。穆小兄弟，你若是信得过老夫，这些丹药我给你卖出去，犬子如今在妖界做买卖，妖界涌入再多的9阶丹药，也能很快卖出去。原来严管家的儿子就在妖界，那就是自己人，穆某自然信得过。不过真的再多的9阶丹药都卖得出去？那是自然。穆兄弟啊，严伯的儿子所在的地方是妖界10大城池之一的乾坤城，别说200多枚9阶丹药，就是2000枚也能卖得出去。那太好了，正好我这里还有3000颗9阶丹药，那就麻烦严管家让您儿子帮我卖掉吧。多少？就3000颗吧。3000颗9阶丹药，不知道严管家这里有没有10阶丹药和仙丹？我想一样买1颗。还真是不巧，不久前店里的10阶丹药和唯一的1颗镇店之宝的仙丹，全都被人买走了。是谁买走的？是秦山王和楚江王的人。一群小人。不过小城主那里还有1枚10阶丹药，若是穆小兄弟着急要，老夫替你借来一用，以后你在妖界买了10阶丹药，再还给小城主。
穆小兄弟，丹药老夫给你拿来了。严管家可是遇到了什么事？小城主是不是不愿意啊？小城主很懂事，也很相信老夫，知道老夫要世界丹药，就立刻把他父亲留给他的丹药给老夫了。只是这一幕被徐管家看到了，我过来的时候，徐管家去找夫人了。想也知道，他狗嘴里吐不出什么好话，老夫害怕的是夫人被奸人挑拨。严管家不用担心，几个时辰之后，我就把世界丹药还给你，你拿去给夫人，相信夫人就不会听信徐管家的挑拨了。几个时辰？只希望夫人不被徐管家这种奸人给挑拨了，别以为他是欺骗小城主的世界丹药。这个四脚兽洗完澡倒是好看了不少，竟然是白色的吗？我的小主人啊，这只四脚凶兽凶得很，不让你摸，你小心的踢你一脚。这只四脚兽还是很凶吗？那就做个笼子把它关起来。我好像在哪儿见过他这样的灵兽，我想起来了，他是白泽。娘亲，什么是白泽？白泽是上古神兽，在上古时期本有4大神兽，分别为青龙、白虎、朱雀、玄武、凤凰、勾陈、应龙、白泽、麒麟和毕方。世人认为，如今世上只剩下青龙和凤凰2大神兽，其余的神兽都已经灭绝了。那小朱小雀呢？我们只是神兽朱雀的灵魂，化作了2个器灵。准确来说，我们已经不是神兽了。朱雀的确早已经灭绝了。娘亲，他真的是神兽白泽吗？怎么一点神兽之威都感觉不到？他脏成那样，又弱鸡的不行，别人只以为是什么奇怪的杂交小兽，怎么会往神兽上面想呢？就连我看书过目不忘，看见脏兮兮的他时，也没有想到他是神兽白泽呀。他太凶了，还是做个笼子把他关起来吧，别伤到了妹妹。罢了，他这么弱，不用关着，平时就让小猪、小雀、小凤凰、小九头鸟多看着点，有他们在，伤不了妹妹。小凤凰，小九头鸟。主人，你怎么又带回来只神兽？我是不是要失宠了？白泽是你小主人硬吵着要买回来的，不是我的。主人，这只白泽太弱了，你放心，我一定会帮着小主人训练它，让它有朝一日能不给小主人丢人。上古神兽不该这么弱才对，肯定是哪里有问题。它是不是肚子饿了？小猪、小雀，你们知道白泽的食物是什么吗？我知道，神兽白泽喜欢吃魔鹰。魔鹰是魔族的婴儿，还是散仙境界以上的魔修于眉心中修炼出来的第2个分身？是后者。我的记忆传承里有白泽徒手撕裂魔神，抓取其魔鹰吞食的印象。我既然替我女儿把你买了回来，肯定会让你吃饱肚子的。你先饿一会儿，等我把事情解决，就去给你弄点食物回来。哼，还挺傲娇。夫人，属下完全是为了小城主着想啊！徐管家亲眼所见，还能有假不成？严管家就是看小城主年纪幼小不懂事，才把唯一一颗石阶丹药给哄骗走了。狼子野心，昭然若揭，夫人一定要趁早决断啊！哎，夫人，老奴刚才也劝过严管家了，让他把丹药还给小城主。小城主不懂事，被他说哄就哄走了。可是那枚石阶丹药是城主生前留给小城主的呀，他却威胁我别多管闲事，否则要我好看。您瞧，自城主去世，严管家现在就已经完全变了嘴脸，知人知面不知心。严管家已经不配拥有夫人您的信任了。严管家不是这样的人吗？夫人，属下方才还听说严管家给一个年轻人拿了5000万上品玄灵石，刚刚又拿了小城主的石阶丹药，想不引人怀疑都难呐。
您想想，前不久飞凤拍卖行卖给楚江王、泰山王唯一的丹药和10阶丹药，肯定卖了不少玄灵石吧？可是他没有把玄灵石拿回城主府的库房，一直攥在自己手里。加上这一次的事情，说不定他早就联合外人把拍卖行和几个店铺给掏空了，所以才把主意打到小城主的身上，想彻底掏空城主府啊。那我们该怎么办呢？那枚10阶丹药是本城主借给严管家的，严管家很快就会还给本城主，你们不用再多言。小城主啊，我们是奉先城主之命辅佐保护您，所说的一切都是为了您好。您被严管家骗了都不知道，等事情到了难以收拾的地步，就彻底无法挽回了。您让我们到时候如何去面对先城主啊？小城主，如果您相信严管家，我们大可去找严管家对峙，看他有没有想转移财产，有没有辜负小城主的信任，一探便知。夫人，您说对不对？你们说的有理，酱儿就听周队长和徐管家一言，去看看就知道了。娘也不相信严管家会做对不起城主府的事情，可是事实如何，我们不能听信一面之词。若是严管家没有做对不起城主府的事情，你们2人要亲口给他道歉。那是自然。老奴恭迎夫人和小城主。严管家，我听说你今天支了5000万上品玄灵石出去，给一个衍生的年轻灵秀，可是你却未曾来城主府给我和小城主禀报。这件事你怎么给个说法呀？回夫人，老奴这5000万上品玄灵石是用来给拍卖行购买丹药了。5000万上品玄灵石购买丹药，这购买的是什么灵丹妙药啊？需要这么多的玄灵石？据我所知，现在市面上一颗10阶丹药的价格也就300万上品玄灵石，1阶仙丹的价格也才2000万上品玄灵石。怎么，难不成严管家是收购了10几颗10阶丹药啊？还是收购了2颗仙丹呢？小城主，夫人，老奴可以保证，绝对没有中饱私囊私吞财产。有什么话咱们可以进去说，老奴会给你们解释清楚。严管家，你不要用你的花言巧语哄骗夫人和小城主。小城主就是因为太信任你，才被你骗走了1颗10阶丹药。严管家，我与我夫君是因为信任你，才把这偌大的产业交给你打理。如今你私自拿走了5000万上品玄灵石，还拿走了夫君送给酱儿的10阶丹药，你让本夫人还如何相信你啊？本城主相信严管家不会私吞城主府的财产，而那颗10阶丹药也是本城主借给严管家的，不存在欺骗之说。酱儿，你年纪还小，你不能被严管家的表象所欺骗了。他说不出那5000万上品玄灵石的去处，就说明他心中有鬼。娘，我相信严管家有原因的，只是不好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说出来。您如果不信，我们进去听严管家如何说，您再做决断也不迟。严管家是父亲最为信任的人，我相信父亲的眼光。老奴知道小城主对严管家十分信任，原本老奴也不相信严管家会做出这等事情来，但是直到前些天老奴看见了一桩事儿，才彻底改变了老奴对严管家的想法。知人知面不知心，今天老奴无论如何也要揭穿严管家的狼子野心，让小城主与夫人看清他的人品。徐管家，有什么话你不妨直说。老奴无意间发现了严管家让其心腹王管事转移财产到妖界的事情，趁着严管家没有察觉，老奴将王管事扣押了，并查搜到了2000万上品玄灵石。什么？不可能，老奴绝对没有让王管事转移财产。人赃并获，而且王管事已经认罪，这一切都是严管家指使他做的。严管家，救我！我是受您的指使，这一切与我无关。严管家，你还有什么话要说？夫人，
老奴是无辜的，是被人陷害的，一定是有人勾结王管事，故意陷害老奴的。大家快来看看严管家是如何给自己脱罪的。整个半沙城，谁不知道严管家最信任的心腹就是王管事？王管事和严管家，你可是出自同一妖族玄冰雕族啊！听说你都已经把王管事当成半个儿子，别人还能勾结他来陷害你吗？哼，严管家平日里表现得多么正直忠厚，嘴上说对城主府忠心耿耿，实际上却与同族一起转移城主府的财产。严管家，你对得起以前城主大人对你的信任吗？严管家，小城主，无论如何也请相信，老奴从来没有想过和做过背叛您和城主府的事。严管家，你不用再哄骗小城主与夫人了，事实证据全都已经摆在眼前，人赃并获，你再狡辩只会让人更看不起你。你认罪吧。认什么罪啊？严管家，您犯了什么事儿了？站住！你是什么东西？这里岂是你能过来说话的地方？来人，这个女人太凶残，喜欢砍人手脚，肯定是想要伤害小城主，将她抓起来。滚！狗胆包天！你是什么人？这里岂是你能撒野的地方？我是什么人，关你屁事！严管家，我刚才也听到了大家对你的指责，你怎么不把实情告诉大家，自己背这个污水呢？严管家的人品真是令小女人刮目相看，无比的敬佩。大家都说严管家私吞城主府的财产，但是实际情况却并非是如此，只是事关商业机密，严管家为了城主府的利益，不愿当众说明。你说的可是真话？我说的都是真话。放屁！你一定是严管家找来给他狡辩的人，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儿。你若是还不滚，就不要怪我周易不客气。正所谓空口无凭，我说的这些话都是有证据可以表明严管家没有背叛城主府的。这位姑娘，住手！谁知道你瓶子里是什么破玩意儿？拿开！19阳鸡乌丹！你这奴才，好大的孤胆！这是我与城主府严管家做交易的丹药，价值数千万上品玄灵石，你却将它们全部摔碎在地，这责任你担得起吗？你胡说！严管家根本不认识你。没错，这位姑娘手里的石阶丹药正是老夫向她购买的。本城主就知道严管家不是那样的人。你们看吧，严管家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拍卖行，为了城主府的利益。周易，你打破了丹药瓶，实属失礼。本城主命你将丹药捡起来，并立即向这位姐姐和严管家道歉。小城主，您不要被他和严管家三言两语给欺骗了，事实根本就不是这样的。严管家拿了5000万玄灵石给了一个男人，而不是这个女人。你这奴才把手都伸进了严管家这里了，是不是连小城主那里也被你安插了眼线啊？严管家的确不是和我交易的，但是是和我夫君交易的。我来呢，就是特意来送这石阶丹药。本城主相信你，也相信严管家。看来是我误会严管家了。小城主夫人，就算严管家那5000万上品玄灵石是用来买石阶丹药的，但是王管事这里的2000万上品玄灵石可是人赃并获啊！王管事，你说是不是严管家支持你转移财产的？严管家，您快救我！我不是故意供您出来的。看在我跟您这么多年的份上，您可千万不能置我于不顾啊！夫人，小城主，您听听，王管事都已经承认了，是严管家让他做的。要不是我们抓住了他，他早就带着城主府的财产去了妖界了。我胆小如鼠，要不是严管家命令我这么做，我哪敢做这种事？严管家先让我带走2000万，然后造成我携款潜逃的假象蒙蔽你们，然后他自己拿着剩下的财产走人。他说城主太小，夫人又太软弱，以后肯定成不了大器，他自己又快死了，所以想拿这些财产去给他儿子。王伯，你太让我失望了。严管家，你少威吓王管事，现在事实就摆在眼前，这你如何狡辩也无济于事，你认罪吧。严管家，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
你给本夫人解释清楚。夫人，严管家将死之人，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老奴本来也不相信他会做出这等事情，可是事实就是他辜负了先城主对他的期望啊！老夫我何时是将死之人了？怎么老夫都不知道？你寿元将近，以前先城主给你弄来了一颗10阶丹药为你延寿，但也只增加了几十年的寿命。现在都过去了这么久了，不是快死了是吗？严管家，我们理解你快死了，想把一切都留给你唯一的儿子，所以你背叛了城主府。你现在只需要认罪，我想以夫人和小城主的宽容，肯定会饶你不死的。徐管家、周队长，你们一直盼着老夫死，以为老夫死了你们就能如愿以偿吗？太天真了！谁还敢说老夫是将死之人？不可能！你明明只剩下几年寿命，半截身子都入了土，怎么还可能有几百年的寿命？老夫平时不惜张扬，但并不是说明老夫是任由你们欺负诽谤。老夫对城主府的忠心天地可见，倒是你们才是真正居心不良之人。我说，你们好像弄错了一件事儿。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儿，哼！这里没有你这个奴才说话的份儿才是。周队长，不要忘了你的身份，你就是一个下贱的奴才罢了。而我是飞凤拍卖行的贵宾客户，严管家的7000万上品玄灵石都在我这买丹药里。王管事手里所谓的2000万，压根儿就不是飞凤拍卖行的，而是他拿了徐管家和周队长的玄灵石，用来嫁祸严管家的吧？你胡说！我拿来拍卖的玄灵石是严管家亲手交给我的。我有必要胡说吗？这里只有20颗10阶丹药，就算1颗丹药算你，市面上的价格300万，也才6000万，还有1000万呢。我看你和严管家是一伙的，故意用20颗丹药换7000万上品玄灵石，为的就是掏空城主府吧？这怎么可能？不，这一定是假的。半沙城怎么会一次性出现这么多的丹药？如何？还有谁说严管家中饱私囊啊？严管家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城主府，本城主倍感欣慰。可是，徐管家、周队长，你们冤枉严管家，还陷害严管家，罪不可恕。小城主，我们也不知道事情真相，是王管事欺骗了我们呀。是，老奴和周队长都是被王管事所欺骗，是王管事用心不良。我没有啊，是徐管家和周队长你。小城主，是王管事不敬，还冤枉陷害我们。属下怕他对您不敬，所以便将他直接就地正法。你们听信谗言，冤枉了严管家。本城主决定扣除你们1年的俸禄，命令你们立即给严管家道歉。等等，没规矩的东西，还不把地上丹药捡起来！你，周队长，你打破了丹药瓶，本该将丹药捡起来，否则岂不是说明我们城主府没一点规矩？严管家，你别欺人太甚。是你和徐管家欺人太甚吧？你们平日里在半沙城的所作所为如何，所有人心里皆有数。你们鱼肉百姓，百姓苦不堪言，不敢反抗。今天你们还联合起来给老夫身上泼脏水，你们当老夫是吃素的不成？哈哈，严管家，今天这是一场误会，都怪王管事挑拨。我们其实也是为了城主府着想，一心为了城主府。将来咱们还得一同辅助小城主管理半沙城，还是别伤了和气的好。周队长，地上的丹药瓶毕竟是你打破的，你还是快快将丹药捡起来吧。夫人和小城主竟然来了拍卖行，那就上去坐一会儿，顺便看看拍卖行和几个店铺的账本。老奴早就准备好了，
本来就准备这2天把账本拿回城主府给你们过目的。账本的事情不急，这位姐姐是拍卖行的惯客，不如一起进去坐一坐吧。我儿子比你还大上1岁，你叫我姐姐怎么行？我姓穆，也可以叫我穆姨。穆姨，怎么2口子一个姓？这个很少见。严管家，今日是我误会你了，你不要见怪，你将来还是要好好辅助酱儿啊。夫人放心，老奴曾先前在城主面前发过誓，会一辈子保护辅佐小城主。我叫上官酱儿，酱，红色的意思。我父亲说，生我的那日天上很多红云，便给我起名叫酱儿。你呢？你叫什么？我叫龙。我叫穆玄熙。那我可以叫你玄熙哥哥吗？我身边还没有一个和我差不多大的朋友。酱儿，之前严管家找你拿的丹药被我用了，所以现在还你2颗。酱儿，你怎么了？你别吓娘啊！小城主的修为在飞涨。什么？夫君临死之前，有秘术将1小半修为灌顶给了酱儿，说如果遇到贵人，他体内封存修为的结界就会打开。什么贵人？娘，酱儿不是故意的，差点伤到娘了。没事没事，酱儿啊，你还有哪里不舒服呀？我只感觉体内有很强大的仙力，可是我不知道怎么用。小城主别急，老奴会教你的。方才修为飞涨的时候，仿佛脑海里响起了父亲的声音，告诉他，让他体内破开结界的人是半沙城要世代守护的人。父亲说的人是穆姨吗？他不太明白，可是他知道他要听父亲的话。穆姨，我父亲说了，您是我的贵人，以后一定会孝敬您的，就像孝敬我娘一样。夫君说的肯定没错，穆姑娘啊，你是酱儿的贵人，酱儿孝敬你是对的。那个孝敬就不用了，酱儿这么乖巧懂事，我也喜欢。虽然不知道为什么莫名其妙成了酱儿的贵人，但是将来酱儿若是有什么事情需要到我的，可以直接找我。不如就让酱儿叫你一声干娘吧。酱儿，快叫干娘啊！干娘，贤熙哥哥，这干妹妹比自己还强，我得抓紧时间超过她的修为，否则在干妹妹面前都抬不起头来。穆姑娘，你是不是拿错了？这些是我送给酱儿的见面礼，酱儿叫我一声干娘，结下了这个缘分，我又怎么能委屈她？酱儿，这些你先拿着，等再过不久，干娘再送你一份大礼。不用了，干娘，酱儿不能要。我娘给你是因为喜欢你，你若是不收下，就不用当我娘的干女儿了。爸爸很委屈。谢谢干娘，酱儿将来一定会好好孝敬干娘的。哦，好香的桃子，谢谢贤熙哥哥。小城主夫人，这2颗桃子是蟠桃，不能被外人看见，否则一定会引起轰动和混乱的。什么？蟠桃？不行，蟠桃我们不能收的，这太贵重了。这2颗蟠桃是劣质品，只有优质蟠桃的1半功效，但它鲜嫩多汁，果汁甘甜。我平时用它来当普通的水果吃，给酱儿只让它吃着玩玩罢了。那怎么办呢？徐管家和周易现在这么厉害，都是大罗金仙巅峰的修为，而我们这边只有严管家你是同样的修为。如果他们联合起来造反，那我和酱儿岂不是死定了？你们不用担心，
我不是说了要送酱儿一份大礼吗？说的便是解决他们。可是，兰儿，你这是在做什么呀？夫人，奴婢刚才只是不小心靠在了门上，没有要听你们说话的意思。打死奴婢也没有这么大的胆量啊！好一个不小心，从我们进来，你的耳朵就一直贴在了门上，听到了不少吧？奴婢没有偷听啊！娘亲，我看他不像在说谎，看在他是酱儿的贴身丫鬟的份上，就算了，没有功劳也有苦劳，还摔了他一跤，赏他个桃给他吃吧。我儿说的是，那就赏他一个桃吧。奴婢多谢这位小少爷赏赐的蟠桃。你不是没有偷听吗？怎么知道这是蟠桃？奴婢没有，奴婢猜的。兰儿，本城主一直把你当成一个大姐姐，当成值得信赖的人，没想到你却背叛了我。之前本城主让你来给严管家报信时，就意识到了不对劲，你应该早就到了。可是我们来的时候，你才刚同严管家传话，你也不用再狡辩了，你说的话，本城主一句都不会信了。饶你一命也不是不行，不过就要看你如何表现了。你给我吃的什么9阶绒长丹，300万上品玄灵石1颗，今天便宜你了，别着急呀，又不是没有解药。你要是想活着，那就乖乖听我的话去做。少主修为恢复多少了？为圣女，殿下的修为已经恢复到了仙王境界，但是由于殿下神魂受损严重，想要恢复到从前的仙尊境巅峰，还需要不短的距离。先后不是早派人去雪域寻找神药去了，怎么还没带回来给少主疗伤？圣女，属下要说的就是此事。雪域佛门好像发生了动乱，具体情况还不清楚，但是先后派去雪域的人全部被赶了出来。雪域佛门清修之地，向来安稳平静，如何会动乱？属下不知，先后已经重新派人去探查了，应该要不了多久就会有答案。除了此事，还有一事属下要禀报圣女。你说，殿下今日离开了天宫，把先帝的人甩掉了，如今已经不知去处。你怎么不早说呀？什么时候离开的？他难道知道了些什么，去找被我送进地府的女人了吗？不对，他不可能知道当初的戒阴石已经死了，他无处得知，是我关心则乱了。殿下半个时辰之前就离开了天宫，属下探查到了消息便立刻过来。不过圣女放心，殿下肯定没有离开灵界，否则先帝一定知道。少主应该很快就会回来，他神魂不稳，除了要用神药恢复，还需要每日在天宫内的养魂池中滋养。你出去吧，等少主再有什么消息再来禀报我。属下拜见主子。起来吧。如今龙墨生恢复记忆，神魂归位，他们也跟着恢复了前世的记忆和修为，破碎虚空，回到了仙界。你离开后到底发生了什么？主子，您放心，主母和2位小主子都很安康。您离开以后，韶华圣女去而复返，用她的本命仙气私显古琴，伤害了主母腹中的小主子，小主子几乎奄奄一息，主母伤心欲绝。幸好这是信仰之力源源不断地流进了主母的身体之中，开始滋养小主子的身体。花了数天，小主子的身体终于完全恢复了健康。1个半月之后，小主子出生了。他出生时，您给主母种满了整个圣都的曼珠沙华，在一瞬之间全部开放，将整个天地都映成了红色。除此之外，天生异象，小3000界许多花草树木起死回生。我们怀疑小主子天生有万物回春的强大能力。只不过主母生下小主子没多久，就要渡劫飞升来仙界找您，所以主母还并不知道小主子有这般天生的能力。双儿已经飞升仙界，你们可曾找到他？手下只找到了凌霄族长和夫人，还有老金龙。但是他们说，当初飞升时他们和主母分开了，主母先一步被传送。可是
一同飞升仙界的人并不需要分批传送。我们认为那位接引使有问题，找到接引使就能知道主母被传送到哪里。可是那位姓王的接引使几天前已经死了。死了？对，我们查到王接引使是因为他儿子与人结仇，他为他儿子报仇时被反杀了，这属于个人恩怨，不归仙界联盟的人管。如今接引使已经换了人，属下查到了一点，与天宫有关，不，准确来说是与韶华圣女有关。王接引使的儿子就在天宫外门当弟子，前不久被韶华圣女身边的端木护法升为外门执事。不过这一段被人刻意掩盖了，就连王接引使的儿子也死了，还被抹去了他曾经在天宫的记录。查，你们分头去仙界的各处，势必给我找到双儿。是，主子放心，您安心在天宫养伤，属下们一定会找到主母和2位小主子。主子，属下已经约好了老金龙，您确定要把小青龙暂时送回龙宫吗？莫深，你也不用太心急，我这边也会派人去寻找无双的下落，一定能找到他的。你现在最重要的是尽快恢复到你前世修为的巅峰，然后晋升到仙帝的修为。只有你成仙帝了，你才能护得住他们娘3个呀。无双这样的身份，若是让3大仙帝知道了，他绝对没有活路。不想重蹈覆辙，也就只有你变得更加强大了。我的神魂不稳，暂时无法离开灵界。我回去后会闭关一段时日，若是找到了双儿，还请你再帮保护一段时间。放心，我这条命都是你和无双救的，这件事我义不容辞。对了，我听龙一说你要把小青龙放在我这里。没错，我飞升仙界之时，担心会有不好的事情发生，便解除了和小青龙的契约，令他陷入沉睡之中，一直沉寂。正是因为如此，天宫的人包括先帝先后并不知道我有一条青龙神兽，但小青龙过不了多久就会苏醒，我暂时不想让人知道它的存在，所以便准备把它交给你，等找到双儿，让他保护双儿。行，你安心闭关修炼，无双就是在龙潭虎穴，老夫也会给你保护好的。今天小城主他们在严管家那里待了那么久，到底说了什么？那个女灵修又是什么来历？那个女灵修来历太惊人了，您不知道，她竟然有蟠桃圣果。蟠桃圣果？胡说，在仙界蟠桃圣果根本不会往外卖，她哪里来的蟠桃？你肯定听错了。徐管家，奴婢没有听错。你想想，严管家本来只有7、8年的寿命了，怎么突然多了几百年的寿命？当然是因为他吃了蟠桃啊。不过那个女灵修拿出来的蟠桃是劣质品，只有优质的蟠桃一般的功效。严管家以前吃过了延长寿命的丹药，所以严管家才只长了300多年的寿元。但那也很厉害了，世界丹药都才只能长几十年的寿命，一颗蟠桃就能长500年的寿命啊。可惜蟠桃都在那个女灵修手里，不然徐管家也能弄来一颗吃一吃，也能长500年寿命。你是说那个女灵修还有蟠桃？当然，奴婢听得一清二楚。他说严管家若是还需要，可以再买他一颗蟠桃，那说明他肯定还有蟠桃啊。他是什么来历啊？你听到了吗？这我就不知道了，好像听他说他有办法弄来劣质的蟠桃，但是优质的蟠桃就没有办法了。不过能弄来蟠桃的人应该算是大人物吧。要真是大人物，谁来咱们半沙城啊？那也是，来了半沙城，是龙也得盘着。您和周队长才是半沙城的主宰，您要买他的蟠桃，他肯定半价就卖给您。半价？哼！行了，回去吧，好好盯着小城主和夫人，有什么异样立即来禀报老夫。
小城主，奴婢已经按照穆姑娘交代的话和徐管家说了，铺垫得很好，徐管家已经动了心思。明天你再去找徐管家，记得该怎么说吧。奴婢记得。是不是等奴婢说完之后，您就让穆姑娘把解药给奴婢啊？你放心，干娘说了，事成之后就会给你解药。你说小城主想去买一颗蟠桃，然后送给严管家？是啊，小城主太偏心了，奴婢还故意问他怎么不给徐管家也买一颗。他说严管家对他更忠心，他想让严管家活得更久一点。小城主自己去，还是你帮他买？小城主想自己去，但是夫人让他修炼，他只能让奴婢去跑一趟了。但是奴婢觉得这对您不公平，您不如先去那个女灵修那里买了蟠桃，奴婢再去就买不到了。不用了，你去买回来，老夫在门口等你。您是想……不行啊，那奴婢岂不是暴露了？你放心，老夫会给你准备好玄灵石，也会给你安排好去妖界的路，到时你跟着老夫的人离开就行，任谁也找不到你。真的吗？徐管家，您当时说的可是20万上品玄灵石，您可别忘了。自然忘不了。那奴婢这就去了，你等着。20万上品灵石，有命拿，你也只怕没命花呀。你是个聪明人，我最喜欢和聪明人打交道。这是解药，不过只能缓解你的痛苦。等事成之后，我会把剩下的1颗解药给你。怎么解药还分2颗？你是不是不信任我？连小城主都信任我，你凭什么不给我解药？我只给你这1颗解药，可以让你止痛。你只需要把蟠桃送到许管家手上，完成了交代给你最后这件事儿，你就能立即得到剩下的解药。我说的够明白吗？我是听明白了，但是我怎么知道你会不会事后不把解药给我？到时候我给你把事情办成了，你不把解药给我，我找谁去？你不相信我，总可以相信小城主吧？我看你根本就是不想给我解药，才故意这样说。你就不怕我告诉徐管家你在算计他？你以为我不知道这颗蟠桃有问题吗？你大可以试试。你以为我不敢？啊，好痛啊！我错了，奴婢错了，求求你！我若是想你死，只需要催发药效就行了。你威胁我是没有用的，我这辈子最讨厌被人威胁了。你不想做就去死，没了你，我一样多的是办法对付徐管家。不，奴婢错了，奴婢不想死，奴婢这就去。穆姑娘，你就不担心她破罐子破摔，向徐管家告密吗？这个丫鬟贪财惜密，不敢不做。就算她告密也无所谓，大不了想其他办法。那如果徐管家没有生意，拿了蟠桃，要杀他灭口，我们是救还是不救？不救了，下辈子记得要学会知道什么叫祸从口出。你怎么才来？那个女灵修太可恶了，简直就是一条恶狗，奴婢咒她不得好死。怎么回事？奴婢去买蟠桃的时候，问他还有没有多的蟠桃，奴婢也不过是随便问了一嘴，他却讽刺奴婢这辈子都买不起，还说我们做奴才的要认命。徐管家，您说气不气人？行了，东西拿到了吧？徐管家，不是奴婢不信任你，而是奴婢也要小心行事才对。您先把20万玄灵石给奴婢，奴婢就把蟠桃给您。嘿嘿，兰儿，老夫怎么会骗你呀？玄灵石早就给你准备好了。兰儿，老夫告诉你一个道理，做人太贪心，会死得很惨。
幽冥红莲好久没有吃东西了，看来今天又能饱吃一顿啊。徐管家好像是炼丹师。他是炼丹师，不过品阶不高，只是5阶炼丹师。他当年为了得到城主的异火焚天炎水，才故意去学习炼丹的。梵天炎火，10大异火之一。严管家，咱们走吧，再晚就看不到好戏喽。木姑娘，你怎么这么确定他会吃下你的蟠桃啊？你动了手脚，就不怕他看出来吗？严管家，那颗蟠桃就是您拿在手里，也绝对看不出问题来。他特意将蟠桃在丹药水里泡了1夜，而泡水的丹药是天罗夺命丹，10阶丹药，无色无味。徐管家，您这是拿的什么好东西啊？没什么，一点小东西罢了。我们昨天说的计划什么时候实行啊？我一天也不想看到严管家那个老家伙了。我们2人联手动手，他绝对死无全尸。明天吧，老夫也不想严管家多活一天。没有问题，严管家呀，严管家，小城主给你买的蟠桃，现在马上就要被我吃掉了。你虽然命好，但是运气不好，始终会被我踩在脚底下。明天就是你的死期了。哈哈哈哈哈哈！不愧是圣果。有毒！你们，徐管家，你怎么这么贪心啊？是给你的蟠桃吗？让你吃了？是你们故意算计我。发生了什么事？怎么会？徐管家堂堂大罗金仙，怎么会变成这样？中毒了，一定是中毒了。可是有什么毒药能把徐管家毒成这样？严管家，你竟然伙同外人联合杀死徐管家，你这是要叛变吗？来人啊，徐管家被严管家和这个女灵修谋杀，你们把这个女灵修抓起来，我来对付严管家。木姑娘，你能对付吗？放心好了，严管家，您就安心弄死姓周的那条狗，这些小喽啰们，我来送他们上西天。上！我们弄死这个臭娘们儿，给冤夫报仇！都是一群狗，和你们动手有辱姑奶奶风度。不过既然你们上赶着找死，本姑奶奶就给你们这个荣幸。不可能，这不可能！你干什么？你不要过来！你别过来！我从来没有做过伤害你的事情，你不能无缘无故的杀我。你是没有伤害我，那是因为你还没有来得及下手啊。徐管家，你难道不知道什么叫做先下手为强？没想到徐管家居然还能融合异火，今日小莲能饱餐一顿，还要多谢徐管家呢。那些丹药已经卖出去了，我重新交代李岩买一枚仙丹和仙药种子回来。过2天，我儿会和李艳一同回半沙城，木姑娘到时候可以好好和我儿谈一谈。多谢严管家了。
娘亲，我想和你商量一件事。什么事啊？我想在娘亲修炼的地方修炼。可是你太小，阅历不足，精力不足，心智也还未成熟。若是遇到了瓶颈，你自己很难冲击境界。娘亲，我已经成熟很多了。自从爹爹离开我们，我就无时无刻都想着要变强大，因为我想替爹爹保护你和妹妹，想等妹妹再长大一点，娘亲忙的时候自己一个人也能很好的照顾妹妹。好。娘亲，那里有2个魔修，都是散仙境。穆无双放出神识一听，原来这2人在打探这几日半沙城发生的事。踏破铁鞋无觅处啊，今天能让小白色饱吃一顿。哎呀！好大的狗胆，竟敢把姑奶奶的儿子推翻在地！分明是你儿子自己摔倒的，你们这是在碰瓷！碰瓷儿？老娘修为这么高，还会碰瓷儿他们2个小喽啰？老娘图什么？当然是为了正大光明取2个魔修的魔婴啊！大人，我不是……不是什么？还想狡辩？果然魔修就没一个是好东西。今天你们敢嚣张的推翻我儿，改天是不是敢当街杀人了？为了半沙城百姓的安危，老娘我今日就要以儆效尤，看你们魔修还敢不敢在半沙城猖狂。心虚想跑？魔修可恶，我这是为民除害。鼻子还挺灵。妹妹乖，哥哥最喜欢你了。你现在应该能够开口说话吧？唉，你不说话，我怎么知道你还饿不饿？还要不要吃东西？哦，原来你不说话，看来你不饿咯。我还饿。我需要与你好好谈谈，你跟我过来吧。你虽然是神兽，但是你也看到了，我这里有凤凰，有龙蛋，有9头鸟，不缺你这只神兽。我知道你一开始不说话是害怕身份被发现，但我可以告诉你，我带你进来完全只是因为我女儿喜欢你，而不是你的身份。我不知道你的来历，也不知道你有没有危险，更不知道你心性如何。将来我将你喂饱了，你强大了，却反过头来害我怎么办？我有儿有女，身为一个母亲，我不能冒这么大的险。我不是坏人，不会恩将仇报。那你应该把你的来历如实的告诉我。看来这白泽的过去可能有点复杂。我说了，我不会让来历不明的你待在这里。我现在给你2个选择：一，留下来，将关于你的一切都告诉我，并且认我的女儿为主。那么无论你有多大的仇恨，我都会给你报，把你当成自家人。第二，你离开，但我会想办法剥夺你这段时间的记忆。你可以慢慢选择，我不会强迫你什么，你有选择的权利。等一下，我愿意告诉你我的来历和过往，但我知道你听了之后肯定不会让我留下来。我刚才说了，只要你愿意说出来，愿意认我女儿为主，我不论你有什么过往，有什么仇人，我也会把你当自家人一样守护着。我是世上最后一只白泽神兽，我的父母在上古时期就陨落了，他们是老死的。漫长的寿元已经到了终点，他们为了让我活得更久，在我出生时就将我封印进了极品灵脉石之中。我被封印沉睡了100万年，直到10年前有人发现了我。我不知道自己是怎样醒来的，我醒来的时候身处妖界，看到的第一个人是妖界的千星仙帝。我刚出生就被封印，
苏醒之后懵懂无知，不谙世事，不知好坏。他给我吃了一只魔鹰，我就当他是亲人。可是吃了那只大罗金仙的魔鹰之后，我爆发出的神力震撼到了他。我还记得他眼底露出的贪婪目光，他是妖界的先帝，他想让整个妖界强大无匹，无人能敌。所以他把主意打到了我头上，他不再给我吃任何东西，将我关押在暗无天日的地底，不断派人给我灌各种药。后来我才得知，他想让我尽快成年，因为成年之后我就能配种了。都过去了，你已经逃出来了，不是吗？当初所受的伤害，你一定能加倍还回去，我会帮你。男子汉大丈夫，只能哭这一次，以后流血都不能流泪。没想到这个白泽冷冰冰的不爱说话的神兽，竟然是个小哭包，太颠覆形象了。哎呀，下回还是不嘲讽他了，免得他又哭。好啦，以后我不会让你再饿肚子了，你就待在这儿好好修炼吧。等你强大了，我会带你去复仇的。千星先帝还派人暗中找我，我可能会给你引来灭顶之灾的。你确定要收留我吗？我说话算话，从不食言。可是我既然愿意留下你，自然有把握保护你。你放心，但你要记住，从今开始，小柔儿，我的女儿，就是你的主人，你要对她永远忠心不二。你能做到吗？我能做到。从今天起，我白泽神兽视龙一柔为主，以终身为契，永远忠心不二，保护主人。你爹有神兽，你娘也有神兽，现在你妹妹也有神兽啦，可是只有你没有哦。娘亲，我继承了你的召唤能力，将来我的本命契约兽绝对不比神兽差，我有这个自信。对，你的人生才刚开始呢，将来你会有无数的际遇，谁也不知道将来是什么样。娘亲，妹妹有了神兽白泽和她玩耍，我准备去上面修炼了。这么快？我已经考虑好了。好，娘亲尊重你的选择，不过你若是遇到了瓶颈，不要横冲直撞，修炼也需要循序渐进，有事记得找娘。娘亲，我心中有数的，不会让娘亲担心。娘亲一直没有给你喝这个，是怕你不长个头了。不过你既要去石壁上修炼，灵泉露是必须要喝的，否则娘亲下次见你，发现你变成一个俊俏少年了，娘亲会认不出的。我一下子长大不好吗？等以后去了外面，别人还以为我是娘亲的弟弟呢。不行，娘亲还想看着你一点一点的长大，你长得太快，娘亲会接受不了的。而且下回你爹爹看到你，要是真认不出来了，怎么办？娘亲，等西西变强了，就带着娘亲和妹妹去找爹爹，爹爹一定很想我们。说不定你爹爹也在找我们，你不要给你自己太大压力。你也看到了，娘亲在发展势力，总有一天，娘亲会带着自己的势力杀出一条血路，把你爹抢回来。终于把你给盼过来了。我回来只是来看看你，听说你寿元增加了，我很替你高兴。但是你说想让我带领军队的事情，我觉得没有什么好商量的。你现在说得好，待会儿你自己和木姑娘好好谈谈，保证你走都不想走。这是犬子叶明轩，这位就是我和你说的木姑娘，小城主的干娘。木姑娘，木姑娘，这是我给你带回来的仙丹和仙药种子。这颗仙丹可不好买，品质很好，花了3000万上品玄灵石才拍卖下来，我这辈子都没有这么大手笔过。这次真是辛苦李掌柜了。而剩下的玄灵石都用来买了各种仙药种子，仙药种子也不便宜，你要的种类多，还有不少是比较稀少的品种，一起加起来，那200多颗9阶丹药卖出去的钱都花的差不多了。木姑娘，这些仙药种子可不好种，起码咱们半沙城就没有能种活仙药的地方，你要是想种，最好得找个玄灵之气充裕的地方才行啊。
多谢李掌柜提醒，我知道了。空间里的环境就是比那些专门种植仙药的地方也丝毫不差，而且时间流速很快，又以灵泉水浇灌，无论是什么药材都能长得很好。木姑娘，你别看明轩他现在修为不高，腿又是跛子，但是他以前还是很有能力的。乾坤城几万的府兵都是由他来训练，如今乾坤城主府这么训练有素，就是明轩当年的功劳。我能冒昧的问一下，严大哥的腿究竟是怎么回事吗？这说来话长啊。长话短说，我得罪了城主的公子，他派人废了我的修为，用神兵砍断了我的一条腿。明轩的腿虽然有问题，但是不影响他操练军队。我不会留在半沙城这个小地方的。你这逆子怎么就不听话呢？还是让我先和严大哥谈一谈吧。木姑娘，我虽然腿残了，修为也掉了，但我依然有大志向。我满身的能力需要更大的舞台才能施展。我这话虽然狂妄，但没有真本事，我不会说这种话。所以很抱歉，我不会留在半沙城为你训练100人的小军队。100人？你恐怕对我要建立的军队有误解吧？100人叫什么军队？至少2-3万之上才能称得上军队吧？2-3万？木姑娘，你别说笑了，整个半沙城加起来也就4-5万人口。你这是什么意思？难不成你想让整个半沙城的修士都加入你的军队？这怎么可能？简直是异想天开。只要有钱，没有什么不可能。木姑娘，你可能根本不明白，建立一支军队要花费多少玄灵石，更何况你想要吸引的人死心塌地的加入进来，只会增加更高的花销。算下来，1万人一日至少要花费1000块上品玄灵石啊。还行，比我想象中要少一点。毕竟小九头鸟一天就得吃1000块上品玄灵石。3万人一天就是3000，一个月下来就是9万块上品玄灵石，一年下来就是100多万上品玄灵石啊！刚才这还光是军队吃喝用度的花销，如果每个人每个月按照50块上品玄灵石的月享发放，一个月就是150万，一年下来就是1800万上品玄灵石。当然了，你可以减少到30块，不过愿意加入的人肯定有限，你别想半沙城的每个人都会加入进来。100块？什么？我是说每个人的月赏增加到100块上品玄灵石，每逢过节另有嘉奖，地下军功者嘉奖更多。抱歉，我要回乾坤城了。乾坤城是你的伤心之地，你回去了也不可能大展宏图，没有人会为了一个半残的人得罪城主家的公子。你是在笑话我？将意思让我留下来？只可惜你打错了算盘。不，恰恰相反，你难道就不想恢复修为，养好腿，建功立业，然后还击回去吗？别人怎么欺负你的，你就应该1000倍100倍的还回去才对。你以为你做不到？对，以你的能力，你的确做不到，但我可以帮你，让你轻松报仇。你能怎么帮我？我可以让你恢复修为，也可以让你的腿变好，我还能让你更快的进阶，让你成为数万士兵的统帅。你觉得这样你还不能报仇雪恨吗？先不说你有没有那样的能力，首先要建立军队，你没有那么多的玄灵石。你看看，我像是缺钱的主吗？这全是时间丹药。木姑娘，是在下坐井观天了。无妨，毕竟你还不了解我，等你多与我接触会发现这点震惊算不上什么。那么严大哥现在还有没有兴趣加入我？李掌柜，我有话想跟你谈谈。李掌柜，我想问问，当初你卖给我那只四脚兽你还记得吧？当然记得。怎么，这只四脚兽是不是太凶了，惹祸了？他若是惹了祸，你孩子不喜欢的话，你可以把他送到我那儿去。四脚兽很听话，我孩子都挺喜欢他的，只不过我很好奇他是什么来历。
所以想问问，当初把四角兽卖给你的人，你还记得是谁吗？当然记得，卖四角兽的妖修我认识，所以印象很深刻。他不是半沙城本地人，是从外面来的妖修，经常买点丹药什么的去地府卖，赚个差价。一年有1多半的时间是在地府。他那天不知道去藏仙沙漠做什么，大半夜回来的，回来就拎着四角兽过来卖给我了。大半夜？是啊，大半夜的敲门，说要卖给我一个长相稀奇的玩意儿。当时四角兽身上都是血，应该是他打的。他说卖给我就要连夜回地府了。他人品如何？这个妖修喜欢占小便宜，半沙城的人认识他的都不太喜欢他。人品到底好不好，这我就不知道了。要不我带你去找他去？那倒不用，其实也没有什么事儿，我就是随便问问。这都7、8天过去了，怎么还不见穆无双那个臭娘们儿？可恶，让我们守了这么久，连人影都看不到。要不是前几天半沙城里发生了动乱，现在管得严，老子早就进去找他了。这几个魔修真是阴魂不散，竟然还有耐心等在这儿。小白泽，这次你又能饱餐一顿了呢。之前不是进去2个魔修打探情况吗？好像还没出来。谁知道他究竟跑到哪儿去了？要是守不到他，老大那得让咱掉层皮呀！老子要是找到那娘们儿，绝对要把他……把他怎么样？没事吧？是吗？我怎么听见有人说要弄死我？大人，您听错了，您一定是听错了。是大人，我们怎么敢说您呢？你们的意思是说我耳朵不太好使了？这么不会说话，杀！小莲越来越强大，已经脱离了异火的范畴，便是和仙界最强大的几大圣火相比，恐怕也不差。烧到金仙身上，就算不死，也能让其脱掉一层皮吧。无双姐，你终于回来了。不错啊，修为又进了一阶。嘿嘿，那是因为托无双姐指导的福。无双姐，你走之后，不断有灵修加入到我们曼陀城里来，好像把户籍转了过来。没有了凶煞之气后，我们这里现在最受鬼修欢迎的城池了。因为这里没有可恶的妖修魔修，不用担心城隍官墙角悬疑时，鬼修们都愿意来我们曼陀城。现在我们曼陀城人口有多少了？有5万多了。这么多？哈哈哈！你师父现在训练的怎么样了？老道，你也遇到瓶颈了，不应该啊！这点小问题你都想不明白。什么小问题？这哪是什么小问题？跟你说你也不懂，咱们修炼的根本不是一个体系。你是鬼修，老道我是灵修，哪能一样啊？只听他详细的指出了他的问题，然后又说出了几种解决办法。关键是说的太对了，就仿佛他曾经经历过一样。无双，你是天才吧？身为鬼修，连灵修都能知道了？真仙境巅峰了，哈哈！老道，我要是半步金仙的人了。无双，你真厉害，老道我是真的佩服。如果玄阴石足够的话，那就更好了，可以布置一个聚阴阵，鬼修们在里面修炼事半功倍呀。唉，玄阴石太难赚了，养这么多护卫队是个大难题呀。放心，玄阴石多着呢。这什么东西啊，这么重，这么多玄阴石？无双，你不会是去半沙城打劫去了吧？
可别待会儿半沙城来人兴师问罪了。这是我卖丹药赚回来的悬疑石，你放心用着就是了。卖8阶丹药能赚这么多悬疑石？老道，我得告诉你一个秘密，你要做好心理准备。糟了，绝对糟了，肯定是他把半沙城洗劫了。我现在是10阶炼丹师了。老道，我知道你是炼丹师，多少阶？你说多少阶？10阶啊。10阶？你别哄我了，我知道你在故意逗我开心，麻痹我的神经，好等待会儿半沙城打进来的时候，让我不至于太难受。喏，你自己看吧，看我是不是骗你了。无双啊，你别是把人家城主府的镇店之宝都抢来了吧？这么多的10阶丹药，这一下想好好协商都难了。这是我自己炼制的，不信拉倒。真是你自己炼制的？你现在是10阶炼丹师？哎，老道，你先别急着震惊，我得提前告诉你个消息，免得你下回还得震惊一次。今天受了这么多刺激，老道我的心脏已经够强大了。你快说，说晚了老道心脏又得受不了。如果不出意外，不久之后我就能升级为仙丹师了。什么？仙丹师？无双啊，你不会是在跟我开玩笑逗我玩的吧？啊，对，没错，你肯定就是在故意刺激老道我。哪有刚成为10阶炼丹师很快就能成为仙丹师的呀？就知道你不信，我也只是先知会你一声而已。啊，对了，我还有2件事要交代给你。你说。第一件事，我需要你派人去帮我暗地里把这个人找到。他是妖修，经常往来于鬼修城和半沙城之间，这个画像基本上与他本人相符，按照我画像找就行了。不过最重要的一点是不能让人发觉。还有一件事是关于半沙城的。无双，你真的和半沙城结仇了？我在你眼里就是这么能惹祸的人吗？我没有得罪半沙城，相反，我现在是小城主的干娘，半沙城相当于我的第2根据地。小城主的干娘？老道我虽然在曼陀城训练护卫队，但是最近发生的大事还是知道点的。半沙城的徐管家和周队长被严管家和一个女灵修弄死了，这个女灵修又成了小城主的干娘。虽然无双你的确很强大，可是你是鬼修不是灵修，休想哄骗老道我。灵修？天哪，无量千尊啊，这是什么情况？你没看错，我是灵鬼双修。还能这样？那无双啊，你到底是灵修还是鬼修啊？我是灵修还是鬼修，没什么区别吧？所以说，你真的是半沙城那位小城主的干娘啊？我告诉你这个是想让你与半沙城联络。你一定听说了半沙城正在招揽士兵建立军队的消息了，是我让严管家帮我建立的。以后我们除了曼陀城还有半沙城为秘密基地。人在哪？就在内城的四方城里，正准备参加一个拍卖会。老大，你陪我去那个拍卖会看一看。那不行，拍卖行是魔修开的，好像就是楚江王的一个义子开的。你这样过去，只怕会被人赶出来。这还不简单？这是什么丹药？上面还有3条纹路，这是3转金丹，10阶的3转金丹。没错，这是易容丹，不过却是被我改良过了的易容丹，便是灵王境的修士也看不出来。这丹药吃了就能改变容貌？吃了之后，你要幻想自己易容成什么模样，就能易容成什么模样，还能继续不断的调整。这太有意思了。老道，你还是赶紧把你这脏兮兮的道袍换一换吧。你再把声音调整一下，
调整好就别换了。怎么样？我说，老道我，本公子的声音如何？你喜欢就好。我说，人在那儿。是他吗？对，就是他。我会替你报仇的。那就是于洪。就是他，泰山恶王的女婿，四方城的城隍官。他就是楚江王的义子之一吧？开这家拍卖行的。他叫楚河。今日应该有好东西要拍卖，不然也不会连四方城的城隍官于洪都亲自过来。我说，你不会要出手吧？你可千万低调点吧，什么好东西也别出手，省得引人注目。看情况吧。我还以为有什么好东西，搞了半天，压轴的居然是2颗时间丹药，还是我亲手炼制的。老道，你先回去吧。等等啊，不说，你干坏事，老道我帮你把缝。要不我自己进去？不行，老道我哪能让你一个人以身涉险？那样太不义气了。老道我像是那种人吗？两位爷，你们喜欢什么样的姑娘？咱们春花阁呀，什么模样的都有，帮你们两位爷玩得开心。这里是赏钱，你们先拿着玩。小爷我今天就要你们春花阁最漂亮的姑娘来接客。好嘞，爷您等着，妈妈这就去给你们把最漂亮的姑娘请来。把你们春花阁几个花魁全找来，小爷我满意了，这些赏钱就是你们的。花魁？这4个我们都要了，让他们全部去沐浴，不洗半个时辰不要送我。小爷我有洁癖，这些小赏钱你们拿去吧，待会儿把爷爷们伺候舒服了，还有更多的赏钱。人呢？老子要的蓉儿怎么还不来？什么？老子的蓉儿被2个小白脸半路抢走了？罗爷，稍安勿躁，妈妈我给你准备了一个不属于蓉儿的美人儿，还是个雏呢。你不是最喜欢雏了吗？今天妈妈算你半价。不行，老子先定的蓉儿，凭什么被别人接了活？说出去老子的面子往哪搁呀？卢爷，你别急呀。这样吧，妈妈先让那个美人儿过来给你看看，你要是真不喜欢，妈妈就去把蓉儿给你换回来。无双啊，待会儿4个美人来了，老道我可吃不消啊。有什么吃不消的？喝喝茶，聊聊天，怎么就吃不消了？你少故意逗老道了，这种地方来了只喝喝茶聊聊天会被人笑死的。若真的只聊天喝茶，你让他们洗澡干什么呀？不过老道我得跟你说清楚啊，老道我装装样子还行，碰女人就破戒了，是不行的。放心吧，不会让你破戒的，要半个时辰他们才会过来。我现在出去一趟，等我回来他们都还没来呢。这么多娇滴滴的美人也只能看一看了呀。无量天尊呐，老道下辈子可不能再当老道士喽。让老子等了这么久才来，还想不想活了？美人儿，你叫如梦是吧？啊，公子，等一下，你想看看奴家的容貌？快让老子看看！别急啊，奴家摘给公子看。哦。这搜魂术我还是第一次用，没想到效果还不错，很好，没有透露给别人就好。那么只需要杀掉他就行。
卢公子，奴家是如梦，真抱歉让你久等了，奴家这就进来了。卢公子，你怎么睡着了呀？滚！说好了给老子安排一个和蓉儿差不多的美人，竟然给老子安排这等货色敷衍！就是你们两个小白脸抢老子女人啊！他是小白脸，我不是。你们要是不想死，就立刻给老子滚！老子的女人谁敢抢？什么破地方！本公子下次再也不来了。别走呀，两位爷！妈妈，我一定会给你们一个交代的。交代个屁！他是于洪大人的亲戚，本公子可不敢得罪他。反正这破地方，本公子是不会再来了。走，去前面的浇花塘去玩。卢杰，妈妈，都这样了，就让他先玩着吧。他可是于洪大人的亲信呢，不好扫他的兴。快来人，上去检查死因是什么。给你报了第一个仇了，以后你的仇我一一帮你报。谢谢大主人，以后我强大了也能自己报仇。无双啊，老道是彻底服气了，不费一兵一卒，不引起任何人怀疑，就能弄死于洪的亲信，牛啊！以后这里就是丹药一条街了。你准备让人在这里卖丹药？可是丹药不好卖呀，你不是不知道啊，咱们曼陀城的鬼修都很穷啊。谁说我要卖给鬼修了？我要赚的是妖修和魔修的钱，顺便带动咱们曼陀城的经济，让鬼修们都富起来。你自己规定的，除了鬼修之外，妖修魔修要进来曼陀城，必须得缴纳1000块下品玄灵石。你觉得谁会来咱们这里买丹药啊？物美价廉的东西永远不缺市场，等着吧，以后这条街绝对会被挤得水泄不通。竟然已经到灵仙境巅峰了，西西，你真让娘亲感到自豪。娘亲，我还是觉得我进阶的太慢了，娘亲你才是进阶最快的。等你修为再高一些，娘亲就让你出去自己闯荡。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际遇和运道，娘亲现在不放心，不然早该让你自己出去的。等我找到了爹爹，我再自己去闯荡。现在我要代替爹爹保护娘亲和妹妹。你爹爹一定会以你为豪的。去药田看看去，仙药长得如何？最近咱们药田的药材长得都特别的好，也不知道是不是空间升级了的原因，还是以前您从妖族禁地里移出来的神药田，当初不是全部变成种子落入药田中，但是一直没有长出来吗？现在全都长出了萌芽了。这就是神药？应该是妖族禁地灵气太少，而且禁地的气机影响到了神药，所以导致神药失去了神力。这么多的神药，主人您发了，在仙界一株神药就是拿100枚仙丹也买不到呢。而且神药只生长在神域雪山，那里是佛门重地，神药由佛门看管，便是仙帝想得到一株神药，都得经过佛门的允许。听摄天宫的神器器灵说，也许皇叔是因为神魂出了问题，所以才解除了与神器的本命联系。如果皇叔真的神魂受伤，他这里的神药都能派上用场。没想到空间升级能让这些神药生长出来，倒是喜事一件。主人，这些是你买回来的仙药种子，都已经长出来了，现在已经能用来炼制丹药了。很好，你们先帮我准备好仙药，我准备闭关修炼，升级到仙丹师了。
年轻人，老衲观你斩断情欲，修成慧根，乃是我佛门有缘之人，也是我佛门救世之人。今日起，老衲将收你为徒，你可愿意？何以斩断情根？你这和尚还想让我把3000发根也断掉吗？罢了罢了，3000发丝罢了。你要实战，还是算了吧。你如今是大罗金仙的修为，曼陀城没有一个比你修为更高的人。那我就去挑衅大罗金仙。地府的大罗金仙总共就那么多，像于洪、楚河这些人，全是有背景的人，你现在还招惹不得，小心他们背后的人给你一击，他们可全是仙王级别的。明的不行，不能来阴的，我可以易容。好吧好吧，不过呢咱们曼陀城最近改变太大，引起了不少城隍官的觊觎，你现在可没那精力去挑战大罗金仙了。你仔细说说。也不知道是不是煞气消失的原因，现在咱们曼陀城的玄阴之气越来越浓郁了，非常适合鬼修修炼，很多鬼修都在进阶，城内鬼修的整体实力在逐步提升。不过最让外人眼红的还是丹药一条街的火爆。无双，你是没有看到，10日前老道我放出消息说曼陀城内建了丹药一条街，8阶、9阶、10阶丹药应有尽有，物美价廉。但第二天呢，咱们丹药一条街就挤满了人，排队买丹药的人都排到后面2条街去了。那些妖修魔修骂骂咧咧，最后还不是得舔着脸求着咱们卖丹药给他们。这些妖修魔修带动了周围店铺的繁荣，咱们曼陀城蒸蒸日上，自然会有人眼红了。老道，你觉不觉得咱们曼陀城有点古怪？什么古怪？我是说玄阴之气增长得太快了，10日之前还没有这么浓郁的玄阴之气。有句话，老道我不知当说不当说呀。当说。老道我觉得咱们曼陀城底下还有问题。我只是猜测，以我老道盗墓多年的经验，这底下不太对劲。那就下去看看。龙脉？难道这条龙脉早在冥界建立之前就存在？这还是老道第一次亲眼看见真的龙脉。无双这真的是龙脉，本来已经枯竭了，但是现在又焕发了生机。发芽了。这条龙脉在恢复生机，难怪曼陀城的玄阴之气在增加。我们身处在龙脉之上，能不增加吗？正是因为你的到来，才使得龙脉恢复了生机。这说明你是大气运之人呐，你的气运大，才会让龙脉都活过来。你们相辅相成，以后这条龙脉越来越强大，无双你的气运也会更加的浓厚。老道活了这么多年，就只有你给老道的精血最多了。正因为你是气运之子，气运之女，你才能在遭遇到楚江王的事情之后逢凶化吉呀。将来你气运越高，得到的际遇就会更多，修炼起来的瓶颈也会更少。连我们这些在曼陀城上久住的人也会得到很多的好处。现在只是龙首处焕发了生机，若是将来其他位置也恢复了，龙脉变强，不只能产生玄阴之气，还有玄灵之气，那么其他的妖修魔修也会得益，那就吞并了他们。不是城隍关只能管理一座城池吗？我怎么吞并他们？以前是以前，现在是现在。
现在别人都快欺负上门来了，咱们肯定要还回去啊。谁欺上门了？是咱们隔壁的3个城隍官，他们见曼陀城的玄阴之气浓郁了不少，打起了主意，想分点地盘过去。哦，那你倒是说说，有何解决办法？鬼修城有个不成文的规矩，那就是一个城的城隍官死了，可以由其他的城隍官推举出一个人顶上，第2年再换新的。自然，这个代理的城隍官就可以换成咱们自己的人。以前很多城隍官就是这样吞并了其他势力。哼，有趣，还能这样？老道，还愣着做什么？上来做计划呀！哈哈，来嘞！曼陀城越来越红火，你们知道那丹瑶一条街每天收进口袋的玄阴石有多少吗？这么赚钱，说起来也真是邪门了。以前曼陀城都是凶煞之气，没人愿意进去住。现在不仅凶煞之气没有了，而且玄阴之气还浓郁了。若是让那些鬼修长此以往的修炼下去，恐怕会成大患呢。那个木无双还真是有点本事，你们可别忘了啊，他还有一柄神器呢。可不止神器，还有那九头鸟。要不是九头鸟，电城王怎么会收他为义女？那些鬼修也不会听他的话。现在这些鬼修都因以木无双那个女人为首，只是把她当作冥王的使者了。此人不除，地府无凭。我们一起联手杀了他，曼陀城我们3个人平分。至于那件神器，可以成为我们共同的财产。但要一条街归谁管？自然是归我，我修为最高。到时候杀木无双的时候，我出力最多。但要一条街归我管，你们没意见吧？那个不行。谁呀？谁胆大包天？木无双，私闯本关城隍府做什么？我来做什么？自然是来割掉你们的脑袋。难不成本官还等着你们上门杀我？我看被砍掉脑袋的人是你，我们一起上，干掉这个臭娘们。对，干掉这个。聒噪！大罗金仙！无双姐，咱们手下现在有这么多人手了，怎么不趁势将中城给占领下来？能占领多少是多少呀？你个小傻子，中城和外城能一样吗？咱们刚占领了这么多城池，要休养生息，你不知道啊？跟随我的鬼修虽然多，但是都是才跟随我不久，修为参差不齐，真正能用到的并不多。若是真的和中城对起来，对方也一定会变得团结。我一人之力有限，到时候损失的是鬼修。更何况中城和内城关系紧密，我已经是外城36城之主，再贪心，那些人就容不下我。那个木无双还真有点本事。可不是有本事吗？听说他的修为在金仙境巅峰，年纪轻轻就有这般修为，定是天纵之子。身上还有神器和冥王的座驾九头鸟，无数鬼修臣服，将来啊，说不定会成为咱们之中的一员呢。谁知道是真神器还是假神器？当初他拿出了一张弓，散发出了神器之威，可你们有人看到他再拿出来过那把弓吗？他就算是伪神器，那他的扭头鸟也是真的，很多人亲眼所见。他代表着鬼修，若是真把他杀了，冥界的鬼修都会反抗，是个祸患。宇兄，当年九头鸟追随冥王一起陨落，是被先皇亲手杀死的。仙界有很多人都知道这事儿，而九头鸟乃是冥界唯一的凶手，天上地下仅此一个。他死了，哪儿来的第二个？难不成九头鸟也有假？我的人告诉我，木无双的那只九头鸟个头没有真正的九头鸟3成大，虽然凶恶，
但展现出来的实力很普通，根本就不是真正的九头鸟。也许是穆无双用了什么障眼法，哄骗了那些鬼修。你们试想想，若是让那些知道他崇敬他的鬼修们知道他是个骗子的事实，鬼修们还会继续支持他吗？要是鬼修们知道他们拥护的人骗他们，九头鸟是头假九头鸟，肯定是件有趣的事。哈哈，这下有意思了，老子这就令人去散布那娘们是骗子的事实。楚河，你确定那是假九头鸟？如果穆无双真的有九头鸟，为何攻占外城的时候不让九头鸟大发神威？既然如此，那就都放出消息，告诉那些蠢蠢欲动的鬼修，穆无双是个什么货色。你们听说了吗？关于穆大人的事情。我也听说了，我是不信的。谁不知道穆大人为人和善？曼陀城当初就是在穆大人的带领下，短短数日就发展了起来，他怎么会骗我呢？我也不信。真是一窝子废物！我的废，这都闹不起来。他们不去，老子去帮他们问。无双，你给老子出来！老子今天就是要给地府的鬼修们主持公道。无双姐的九头鸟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呀？楚河那魔修来意不善，这么大张旗鼓的跑过来，肯定有问题。九头鸟是真的，比真金还真，绝对不是假货。既然是真的，那我们就不用担心了。我刚才神识一扫，已经了解到发生什么事了。无双，可是他们一定要看九头鸟怎么看。九头鸟才出生不久，气势小，也很孱弱，一拿出来绝对会令人起疑心的呀。放心，这位可是有着大气运的妖孽，肯定有办法逢凶化吉。这穆无双，你终于敢从你的龟壳里出来了，让大爷我好等啊！他们进来都缴纳玄阴石了吗？说了，大人，今日当值的守卫让他们缴纳了玄阴石才让他们进来的。很好，来我曼陀城就要讲我穆无双的规矩。虽然本官允许一些猫猫狗狗杂碎进来，但该缴的玄阴石一块都不能少。穆无双，你好大的威风！不过你威风再大，很快也会名誉扫地的。你是哪位？休敢无礼！楚爷乃是鼎鼎楚江王的义子，你算什么东西，敢这样同楚爷说话？还不给楚爷跪下道歉，小心楚江王要你的小命儿！楚江王啊？哦，就是那个栽在女人怀里起不来的楚江王。据我所知，楚江王已经不管事了，其殿中事务都是他的大义子在掌管，而你似乎与你的大义兄有点局龉，你觉得他会管你的死活吗？你知道的不少啊，老子的死活？臭娘们儿，你还想杀了老子？老子看你是活腻了。不行，你不能伤害大人。不知死活！曼陀城不欢迎你们。你不能伤害大人，你们出去！都给老子闭嘴！你们不是向往这个臭娘们吗？那就让他把九头鸟拿出来看看。他不敢吧？他就是在以你们的信任欺骗你们。九头鸟早就死了，他用假的引你们上当，让你们听从他。将来等他达到了目的，你们还算得了什么呢？他的神器是假的，九头鸟也是假的。这个女人的心计比你们想象中要深得多，她欺骗你们就是为了得到你们的拥护。看看你们现在，宁愿死也不想让他们受到伤害，就是因为你们被他洗脑，被他蒙骗了。本宫的九头鸟不是谁都能看的，他出来必定是要吃人的。楚河，你确定要他出来？他出来，食物就是你了。穆无双，老子承认你的确有点本事，不过想在老子面前耍小聪明，你还嫩了点儿。既然你死鸭子嘴硬，那就把你所谓的九头鸟拿出来，让我们过过眼瘾吗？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你自来。罢了，有人偏要找死，没人能拦得住。那你就给我的九头鸟当口粮吧。
这是假的，是障眼法。老子杀了他，你们就知道他是真的九头鸟还是假的九头鸟了。小小口粮也敢叫嚣？大罗金仙，我不打了，我不打了。本官的曼陀城岂是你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况且本官说了，你是九头鸟今天的口粮，你想跑哪儿去啊？你竟敢杀我，我不会放过你。本官早说过，天堂有路是你自己不走，何况我既然敢杀你，就有把握相信没人会管你的死活，你自己也最清楚，不是吗？你的身体和魔音可是大补呢。大人，以后我们一定坚决信任你，不会再被外人所动摇了。你们没有错，任谁都会起疑心，我怎么会怪你们？几年后，这支军队又是何种情况？干娘，玄熙哥哥呢？他呀，他正在闭关修炼呢。你的修为都这么高了，他当然也要努力啊。原来玄熙哥哥闭关了，那江儿也要更努力才行。传送阵好像出故障了，我现在这是在哪儿？难道我来到了灵界？如果这里真的是灵界，也许他能找到皇叔呢。皇叔若是在找他，应该很快就能找到。妖雄，站住！你是什么人？我在这座山脉中迷失了方向，不知各位可否告知这是哪里？瞎说！你是真仙境的修为，怎么可能会在这紫阳山脉迷路？我看你明明是心有鬼胎，故意跑来搭讪。看吧，他不说话了，看来是本小姐戳中了他的痛处，他就是找借口，故意来搭讪申公子的。张小姐，这位姑娘只是问个路而已，你别小题大做了。也许这位姑娘根本不认识我。姑娘，在下申周易，深渊城城主之子，准备前去丹霞谷采摘仙药种子，不知姑娘要去何处？申公子，不知这儿离深渊城有多远呢？不远，以姑娘你的修为，3、4日就能到达。姑娘若是要回深渊城，不如和我们一道，等我们去了丹霞谷采摘完仙药种子，就一同回深渊城。申公子，我们去采摘仙药种子，他一个外人凭什么加入？更何况他根本就是心怀不轨，谁知道他到底有什么目的？我们怎么能让这样一个人加入进来？你怎么能这样说这位姑娘？无凭无据，不得出口伤人。我可是为了大家好啊，他来历不明，采摘仙药种子这么重要的事情，不能让他加入进来，我不会同意的。丹霞谷仙药田的腰牌在我手上，我想带谁进去，恐怕不需要你的同意吧。申公子，我不是这个意思，你想带谁进去自然是听您的，我方才只是太过担忧了而已。你知道就好，我看这位姑娘并不像是坏人，若是姑娘有兴趣的话，可以随我们一同前去。那就当然了。这个狐狸精果然是来勾搭沈周易的。木姑娘，丹霞谷还需要半日才会开启，我们就现在在这里休整半日吧。木姑娘，你也是深渊城的人吧？家住哪里？我见木姑娘一见倾心，
等回去后向令尊提亲，姑娘意下如何？申公子可能误会什么了，我对申公子没有其他意思。你不用害羞，我还未娶亲，等娶了姑娘，保证对你一心一意。害羞？他眼瞎了吧？申公子想多了。你故意在山脉里，不是为了引起我的注意吗？你成功了，申某现在心悦于你，非你不娶。你真的误会了，我遇上你们是偶然。好好好，我不说了，你别害羞，也别生气。木姑娘，待会儿你要一直跟在我身边。进入里面的人很多都不是善茬，你若是落了单，被人抢了仙药种子都是小事，小心被人看上了你的人。你跟申某在一起，走这边，正东方向一直以来都是仙药种子喷洒最多的地方。不用了，申公子，你自己去那边的，我去其他地方。少城主，这女人太不是好人心了。你们去正东方位，这次势必要抢夺下来1000颗仙药种子。是，那少主您呢？本公子去找她呀。这么一个绝世美人儿，还没到手，不得捧着哄着吗？不过本公子也没什么耐心了，她若还是不知趣，还不乖乖的投怀送抱，就别怪本公子翻脸不认人了。小妞儿，待会儿哥哥送你几十颗仙药种子。嘿，几十颗种子也太多了吧？依我看，几颗就够了。莫姑娘，心情肯定不好吧？你这么不乖巧，本公子心情也不好啊。我最后再告诉你一次，你是误会了，我对你没有一丁点兴趣，在这之前也不认识你，更不会故意守在那儿与你搭上关系。莫姑娘，你说这是误会，那你为何想同我一起回深渊城？你不就是认为我是深渊城的少城主，想当上少城主夫人，才故意设计那样的出场方式吗？对，没错，你的出现让本公子感到了惊艳，本公子也极喜欢你的容颜，本想着娶你为正妻，可你屡次三番的欲擒故纵，本公子最讨厌的就是你这样恃宠而骄、不知轻重的女人，所以你最好立即放下你这些破手段，乖乖的来到本公子的怀里。以后你若再敢在我面前甩脸色、爱理不理，本公子就不会像这次这么好说话了。这他妈是什么鬼玩意儿？和当年的西门康都有的一拼了。还愣着做什么？你不想当少城主夫人了吗？我对你没兴趣，滚吧。你说什么？你竟敢让我滚？好，这是你自己说的，以后就算你跪在本公子面前，本公子也不会看你一眼。好像仙药要成熟了，来了，快准备！不对，仙药种子朝西方喷去了。把仙药种子留下，否则你出不了这丹霞谷半步。威胁我？当我是夏大盗？把仙药种子交出来，否则别怪我们不客气了。你们有谁听过吃进嘴里的东西还有吐出来的说法？就不要怪我们不知道怜香惜玉了。要真打起来，我可就不是把你们打趴下这么简单了。你们确定要打，那就把命留下来觉悟吧。可笑之极，你也不看看你是什么修为。杀了他，取仙药种子。慢着，申公子，您这是什么意思？您不是已经和这个女人闹翻了吗？女人嘛，偶尔闹闹脾气不是很正常吗？本公子虽然不喜她这样无理取闹的样子，但本公子愿意给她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你搞错了，我平生最讨厌你这种自以为是的男人，更何况姑奶奶我早就成亲了。说什么？你已经成亲了？你竟然骗我！你哪点值得姑奶奶骗？姑奶奶的夫君比你强大万倍，比你英俊万倍。你在姑奶奶我的眼里连根葱都算不上，看在你带我进丹霞谷的份上，姑奶奶我懒得和你计较。你要是再喋喋不休，姑奶奶切掉你的舌头。你真是找死！骗了本公子，羞辱了本公子，你还想全身而退？你现在立刻把仙药种子全部交出来，
然后主动成为本公子的奴隶，本公子就考虑饶你一条狗命。你这是什么意思？姑奶奶就是把仙药种子扔在地上，也不会给你们一颗。你杀了他！申公子，这种女人不留也罢，妖界多的是女人，愿意当申公子的奴隶呀！不能杀她！你们是不知道这个小妞有多漂亮，即便是乾坤城的第一美人，也没有她一半容颜的颜色。今天本公子就要当着所有人的面玩她。本公子玩厌了，你们可以继续玩。能有多好看？还能比乾坤城第一美人路遥小姐漂亮？我见过路遥，只要看一眼，老子就能做1个月的梦。那是因为你没有见过她的脸。本公子这3天被她迷得神魂颠倒，就是因为她长着一张勾人的漂亮脸蛋儿，否则本公子会有这么耐心的陪她玩。你们是在找死？找死的是你！你去把她的面纱揭下来，让各位看看这女人的模样。等你们看了，就知道什么叫绝色美人。让各位大爷看看你的脸蛋儿，是你的荣幸，也给脸不要脸啊！看来是本公子小看你了。臭娘们儿，没想到剑道这么强大，我们联手将他制服。大家一起上，只给他留条贱命。我给了你们很多机会，既然你们想死，那我就成全你们。怎么可能？前辈，我们知道错了，前辈高抬贵手啊！晚了。全都毁尸灭迹了。能不能找到一点蛛丝马迹？我们城主要为少城主报仇，肯定要知道这个人到底是谁。此人聪明不已，没有留下一丝痕迹，老朽都猜不出他的身份。你这狐狸精怎么在这里？张家姐姐，你说的什么狐狸精啊？他就是狐狸精。什么狐狸精啊？张姐姐，你不是和申公子去紫阳山脉了吗？我跟你说，幸好你提前回来了，你是不知道啊，申公子他们一行人已经死在丹霞谷里了，被人烧的只剩下一丁点灰烬了，无一人生还，好可怕的。什么？走，陪我去城主府。走到哪儿去啊，张小姐？张姐姐，你怎么了？发生了什么？我也不知道。那刚才有发生过什么异样的事情吗？比如他刚才见到什么可疑的人没有？没有啊，一切都很正常，一路上我们什么人都没有看到。掌柜的，卖东西。卖什么？仙丹。仙丹？你要卖这3颗仙丹？怎么出价？你这3颗仙丹只是普通常见的1品仙丹，我最多给你出5000万上品玄灵石。看来掌柜的并不是诚心想要。哎，等等，姑娘，价钱可以商量吗？你就只有这3颗仙丹吗？还有没有？3颗仙丹还不够。老夫不是这个意思。这样吧，6000万上品玄灵石，你将这3颗仙丹卖到我们问心阁，如何？我这个价钱很公道了，你就是去别人那里也没有这么高的价格。在深渊城，没有人比我们问心阁的价格好。深渊城不好出手，我还可以去其他地方卖，你给的价格可谈不上公道。那姑娘，你觉得什么价格合适？8000万。不要就算了。买，老夫要了。
你这价格呀，老夫可真是1块玄灵石都赚不到啊！跟上去，做了他，把老夫的玄灵石带回来。从来没有人能从老夫这里拿走这么多玄灵石。将8000万上品灵石交出来，我饶你不死。恐怕你没这个本事。敬酒不吃吃罚酒。你怎么才回来？那个女灵修不好解决？解决了。你做得很好，老夫会给你赏赐。不过你还没有告诉老夫，这3天你去了哪里？这叫缩地成寸，是那个女灵修神奇的步伐，我花了3日才学会。好，有了这步伐，你的追踪之术就会更加厉害，是老夫的得力助手。那女灵修身上可还有其他宝物？比如仙丹？没有仙丹，但有一样东西，好像是神器。神器？快点拿出来给老夫看看。不行，这件神器是我自己得到的，我帮你追回的只有那8000万上品玄灵石。你在拒绝老夫？你莫非忘了你的家人在老夫的手里？这就是神器呀！发了，发大了！还愣在这里做什么？出去！你很谨慎，很小心，但你还是失误了。你不是孙供奉，你是谁？你派孙供奉追杀我，还问我是谁？是你！现在才舍得丢出来，晚了。你很好奇是吗？你越好奇，我越不告诉你。唉，我做这种事儿真是越来越熟练了。下一个要拍卖的东西有点意思啊。掌柜的，叫几个管事过来，老夫有事交代。把接下来要拍卖的拍卖品全部给老夫拿回来。这一些仙丹就是接下来要拍卖的东西。我们刚才已经把3颗1品仙丹给拍出去了，而且拍出了3500万上品灵石1颗的高价。要是继续再拍卖1颗丹药，不仅价格上不去，之前3个买家也会觉得受到了欺骗，会记恨咱们问心阁的。记恨就记恨呗，反正不是姑奶奶的拍卖行。要你去就去，老夫像是怕人记恨的人吗？怎么亲戚啊？你看，哎呦，刘管事、杨管事、吴管事，你们分别管理的几个店铺生意起色一般呢？没起色就给老夫把店铺卖了吧，一人分10万上品玄灵石遣送费给你们。哎，掌柜的，您别开这种玩笑啊！小的们哪敢把您的店给卖了呢？我们一定会将店铺开得越来越红火。老夫没有开玩笑，你们立即就去将所有的店铺甩货卖了，这是命令。钱管事，你跟了老夫这么多年，几个管事之中，老夫最信任你，你也最有能力。你有没有想过，
自己开一家拍卖行啊？您误会了，小的就算有100个胆子，也不敢自己另起炉灶啊。你是不敢，但城主敢啊。钱管事帮老夫这么多年，没有功劳也有苦劳。虽然你的身份让老夫失望透顶，但是城主这些年对老夫并不算差。既然城主想要老夫的问心阁，老夫就把问心阁卖给城主大人。你去城主府一趟吧，我出这个价格。城主要是满意，你直接来老夫这里拿店铺的契约吧。娘亲这是故意在破坏问心阁的声誉，让城主接手了问心阁，也没了客源。娘亲太腹黑了，不过谁叫城主家的癞蛤蟆敢对娘亲打主意呢？妹妹长得真好看，长得好像娘亲。阿斗阿斗，妹妹去哪里啊？龙蛋要孵化了。刚刚他们用掉了小九头鸟1个月的口粮。主人，可能是因为一次性有5只小金龙要出世，它们被封印了10几万年，需要庞大的灵气或者玄灵之气才能破壳而出。也许是玄灵之气一直滋养着这5只小金龙，所以它们胃口变大了。唉，赚钱不易呀。饿了？怎么这么快就饿了？这不科学。娘亲，他们好像也吃玄灵石。得了，又多了5只要吃玄灵石的小祖宗，还得继续赚钱，任重而道远啊。掌柜的，城主已经答应了您出的价格，不过城主正在调查少城主的死因，自己没空过来，就有小的代劳接管问心阁。老夫急着要去乾坤城，否则老夫一定亲自去城主府向城主表达谢意。这些年老夫能在深渊城站稳脚步，多亏了城主的提携。原来掌柜的是要去乾坤城，难怪突然要卖掉问心阁。城主说了，会给你3天时间清理，3天之后问心阁就由我们来接手了。老夫知道了。钱管事记得替老夫向城主问声好。去把老掌柜给我抓回来，他绝对有问题。沈城主，发生了何事？有人易容欺骗到了本城主头上。易容？杀死令郎的人也是易容，会不会和这个易容城老掌柜的人是同一个人呢？本城主要杀他，将他剥皮削骨，碎尸万段，方能解本城主的心头之恨。什么？人昨天就离开了？老掌柜在昨日黄昏之时就出了城门，他是往乾坤城的方向去的，应该是去了乾坤城了。立刻派人去乾坤城找他，给本城主把他给押回来。等一下，沈城主，此人已经不是您认识的那个人了。他若是去了乾坤城继续易容，那您找他不亚于大海捞针呐。沈城主，不如先彻查清楚，此人易容城老掌柜，定然和老掌柜有交集。那么根据这一点，应该就能查出一点蛛丝马迹。把问心阁所有的人全部带来，本城主要亲自审问他。
这是同一个人炼制出来的一品仙丹。也就是说，那个女灵修很可能就是假扮成老掌柜的人。他应该不止假扮成了老掌柜，还假扮过那个叫孙安的供奉。孙安去杀他时，却被他反杀。最后老掌柜惹祸上身，自己不仅没了命，连所有的财产也被此女卖了出去，成了他的私人财产。不得不说，此女十分厉害。好狠毒的女人，就是她杀了我儿。如果是这样，就说得通了。老夫先前听丹霞谷外面的人提起，当时令郎带了一个女灵修进去，老夫还以为那个女灵修同样死在了里面。现在看来，那个女灵修才是杀人凶手。此女相当危险，她身怀异火，可以轻易地毁尸灭迹，修为在大罗金仙中期的样子。您派人去乾坤城的话，还得多派几人。本城主亲自去乾坤城杀了他，为吾儿报仇。找到了，找到无双了。无双在哪里？在妖界，无双就在妖界，在妖界的南边。我们直接去妖界，应该就能找到无双了。可是妖界已经封锁了，千星仙帝不让任何人进去。我们虽然不能去妖界，但是龙一、龙二就在妖界。我先告诉墨神一声，让龙一和龙二去找无双吧。去其他界的暗卫也可以收回来了。也不知道无双现在怎么样了。他一个人带着2个孩子，又是在妖界这种地方，一想都知道会很辛苦。你快些告诉墨神吧，他才是最担心无双母子3人的一个。墨神说他已经告诉了龙一和龙二，让他们去找无双了。墨神说等他出关，他就去妖界。什么？那可不行，要是让九幽仙帝知道了，生疑了怎么办？无双这样的身份，只要让他们知道一点，就有可能置他于危险之地啊。少城主竟然来了小店，真是令小店蓬荜生辉呀！小的这就关了店门，把里面的客人全部赶出去，给您清场。听说你这儿来了一个貌美如花、天仙般的客人，本公子过来瞧瞧，到底有多好看才能称得上是天仙呢？不是小的吹啊，这位客人可比小的见过的任何女人都漂亮，白嫩的皮肤啊，就跟刚剥皮的鸡蛋一样，吹弹可破。少城主，你去看看就知道了。本公子还不信了，这世上有人能长得比路遥更好看吗？哦，姑娘眼生得很，想必是初来乾坤城不久吧？你已经是第32位用同样的话与我搭讪的男人了。我建议你换一支开场白。放肆！怎么跟我家公子说话的？你知道你面前的人是谁吗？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儿吗？抱歉姑娘，我家奴才不懂事，让你看笑话了。砍了他的手指，才显得更礼貌吧。好，那就依你。来人，把他的手指头给剁下。这位公子真是一丁点没主见，我让你砍你就砍，那我让你滚，你滚不滚啊？少爷，此女对您不敬，不知天高地厚，属下一定替你好好教训教训她。这里有你们说话的份儿吗？全都给老子跪下！姑娘，本公子还没认识你，怎么能滚呢？本公子先介绍一下，我叫魏峰，乃是乾坤城城主之子。这个乾坤城的少城主，莫不是抖 M 不成？还不知道姑娘从哪儿来的，如何称呼？
没记错的话，严明轩的腿就是被这个魏风用借来的神器砍断的。烦死了，安静点。那本公子不说了便是，打扰到姑娘的雅兴是本公子的错。是元阳弟子和路遥小姐。是魏风，弟子，你不是要找魏风吗？他就在那里。魏风，你出来吧，弟子找你有点事儿。有什么事情进来说，我现在走不开。弟子，进去喝杯茶也好。魏风，我就说你今天怎么变了个人一样，原来是身边多了一个美人儿啊！我真替你感到开心。你也知道，我们是不可能的，你早就该放下了。上次弟子来乾坤城已经是1年前的事，这一次弟子一定要在乾坤城多玩几日，我也好尽地主之谊。那就多谢魏兄款待了。都是兄弟，客气什么？魏风，你不介绍一下这位姑娘吗？这个桌位我付了钱的，你们有什么话可去旁边说，不要再打扰我了好吗？这位姑娘好生貌美啊，可是你说话未免太无礼了些吧？你知道我们是什么身份吗？你们是什么身份，与我何干？再说了，我无礼了吗？我只是在告诉你们，不要打扰我而已。魏风，你女人就这么没礼貌，这么小气吗？老娘我不是她的女人，你再乱说一句，老娘撕烂你的臭嘴。姑娘，你别生气，路遥与我没有任何关系，他说话没有分寸，自以为是惯了，你不用理。我自是不会与他一般计较，但他太吵了，要么让他离开，要么你们都离开，别打扰我的雅兴。路遥，你去旁边坐吧。元阳弟子找我有事，又不是你找我有事。你要是想等元阳弟子，你就在旁边桌等着吧。你确定让我去隔壁桌？若是如此，以后你我连朋友都不必做了。这么一点小事情你就以绝交来威胁，没想到你是这样小气的女人。以前是我看错你，你别以为威胁就有用，老子不吃这一套。姑娘这下满意了吧？还行吧。魏某现在有没有资格知道姑娘的芳名呢？我叫清酒。姑娘的芳名真是清新脱俗，一如姑娘的人一样，醉香迷人呢。清酒姑娘是孔雀族人？没错。弟子先前不是说找我有事吗？不知道现在方不方便说？此事还是回了城主府，再与魏兄与城主大人详谈吧。清酒姑娘，这就要走了？我是元阳弟子，清酒姑娘，幸会。弟子，你这是什么意思？这个女人是我先看上的。本弟子对她也有兴趣，你我可以公平竞争。弟子，你对那个女人感兴趣，那我呢？本弟子是千星妖帝口中最有希望晋升为仙帝之人，你认为本弟子会娶一个血统低下的女人当先后吗？清酒姑娘对吧？少城主交代过了，若是姑娘来住店，一定要给您安排一间最好的上房。魏风怎会知道我会来你这儿？肯定是因为少城主派人给所有的客栈老板都说了一声，让我们好接待姑娘。无论是哪一间客栈，一定会给姑娘最好的房间。这套路，哄哄不谙世事的小女孩还差不多。掌柜的，我休息时不许任何人打扰，包括魏风。若是魏风找来，劳烦你转告一声，不要惹我生气才好。我会转告的。看来白泽失宠了，现在小柔儿的新宠是小金龙了，对吧？是啊，我只小金龙和妹妹玩的可欢了，空间里整天鸡飞狗跳。那他们一天吃多少玄灵石？100颗吧。一天一共吃100颗吗？那还算能接受。是一只小金龙一天吃100颗，娘亲。什么？这5只小金龙这么小，竟然就这么能吃了？
要不了多久，你们的娘亲又要变成穷光蛋了。那就让他们节食吧。柔儿，叫娘亲，叫哥哥，那叫爹爹。爸爸，爸爸。皇叔，你现在在哪儿呢？娘亲，你在想爹爹吗？是啊，娘亲现在很想你爹爹，不知道你爹爹现在怎么样了。你爹爹前世是大人物，娘亲在想，他会不会多了前世的记忆后，把我们忘了？不会的，娘亲，爹爹现在一定也在想你，想我和妹妹，就像我们思念他一样思念着我们。爹爹就算多出了前世的记忆，他也是我和妹妹的亲爹。娘亲逗你呢，娘亲比谁都了解你爹爹。娘亲相信，你爹爹对我们娘仨的心，永生永世都不会变。若是这点信心都没有，娘亲当初也不会爱上你爹爹呀。寻神药，勿念。莫深他去神域佛门了。神域雪山现在局势动荡，十分危险。不行，我得派几个人过去。派什么派？他能破解我留下的印记，就说明他的修为已经恢复到了仙尊境界。这孽子根本用不上你的人，老子不让他往外跑是为他好，他倒好，自己一声不吭的就溜出去了，真是和以前一样叛逆。莫深这是有主见，不喜欢被我们安排。既然他已经恢复到了仙尊境界，咱们也就别管他了，让他自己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吧。你别忘了，那3个老东西对他一直有意见。莫深既然恢复到了仙尊境界，肯定有足够的自保之力，你用不着太担心。谁担心那个逆子了？这么大的人了，连个子嗣都没有，他要是生个儿子，你看我还有没有闲心搭理他？弟子，我们奉命行事，一切都得按照妖帝定下的规矩，所以还请您出示一下身份令牌。自然不会让你们为难。多谢七妖弟子配合，您请进吧。辛苦了，拿去分给你的兄弟们吧。听说七妖弟子为人最大方了，你快打开看看里面有什么好东西。七妖弟子虽然比起元阳弟子来气运差了一点，但是为人是没得说的。我见过元阳弟子一次，他根本不用眼睛看人的。大家拿去分了，下回要是再见了七妖弟子，咱们的态度还得更恭敬点儿。清酒姑娘，有事。清酒姑娘，你可否愿意陪本弟子游湖一日？没空。看来弟子是真的要与魏某争了。本弟子说过，本弟子对他很感兴趣。魏兄还是知难而退。当初你抢走路遥我没说什么，现在你又要跟我争女人。你别忘了，乾坤城这些年为你提供了多少资源。如果你想威胁本弟子，还嫩了点。你想抽走这些资源，不如去问问令尊的意思。无知挚爱，年转10万佛塔，寻遍9天10地，只为一缕你的气息。吾不信天地，不拜鬼神，但唯独你，吾希望有来生。不行的，不行的，皇叔，你在哪儿？我快要想起神魂深处关于另一个男人的记忆了，你怎么还不来找我？清酒姑娘，你没事吧？你滚开！那我不说话了，你别哭了。魏某带你去个地方，保证你能够忘掉伤心事。去哪儿？这几片残片怎么卖？你要是喜欢，就全都拿去吧。这些全是小的在无尽死海里捡到的，据说那里是冥王陨落的地点，
说不定这些东西全都是冥王留下的。冥王的东西，冥王是收破烂的不成？青九姑娘，魏某看他不过是在瞎诌罢了。当年老神皇杀死冥王之后，为了避免冥王那个怪胎又起死回生，不仅将他神魂俱灭，就连冥王的身体也已经被3大仙帝烧成了灰烬，不可能有什么物品遗留下来的。是，少城主说的是，小的也是听别人瞎说的。不过这些东西的确是小人在无尽死海里挖出来的。这位姑娘若是喜欢这些不值钱的小东西，就送给姑娘玩吧。星九姑娘感兴趣就收下吧，只是别脏了姑娘细腻柔软的手就好。我像是出不起这点玄灵石的人吗？不像。姑娘别生气，走了这么久，肯定饿了。本公子带你去吃乾坤城最美味的菜肴，保证你吃了之后还想吃。吃鲜瘦肉吗？好啊。掌柜的，带我们去雅间。少城主来了，真是有失远迎啊！您快请。等等，我想坐在大厅，还能看看外面的景象。那就坐大厅。星九姑娘想吃点什么？你点你觉得美味的就行。这3只小仙貘貘兽竟然还活着！刚出生的仙貘貘兽最美味了，怎么做着吃呢？不如清蒸吧。吵死了！都干什么吃的？吵得最厉害的不知道先杀了。都别磨叽了，先把少城主的菜准备好，做好之后把这个撒上去，再端出来。是。少城主又带女人来了，上一回那个女人可真漂亮。上回那个女人和少城主半推半就，在雅间里玩了一整天。这回的女人不知长什么样。都闭嘴吧，快点干活。星九姑娘，怎么在发呆啊？我方才听有伙计说，你上回带了个女人过来。带女人不是很正常吗？怎么，星九姑娘吃醋了？别说这么恶心的话，听了反胃。伙计说，你上回还给那个女人下药了，没想到堂堂乾坤城的少城主，竟然也会做出这等禽兽的行径呢。胡说！是哪个伙计敢胡乱诽谤本公子？你告诉本公子，刚才是谁瞎说的？喏，就是他。少城主，小的知错了，小的以后再也不敢犯了，再也不敢背后妄自议论你了，您就饶了小的吧。而且不止小的说您，后面的几个厨师也非议过您了，您大人大量，饶过小的这一次吧。胆敢诽谤本公子，真是狗胆包天！听说你们在背后非议本公子，全都该死！少城主饶命啊！我们再也不敢了。宣扬弟子，心魂不散。清九姑娘，我们走。鸳鸯弟子，他跟我出来吃饭，你就这样将他带走，恐怕不太好吧？你带清九姑娘过来做什么禽兽的事情，只有你自己心里清楚。若是说的太直白，你面上也不好看。本弟子现在警告你，你不要再纠缠清九姑娘了。老子就是带她过来吃饭，老子做了什么禽兽的事？老子看你才是心怀不轨，亏老子把你当兄弟，你跟老子抢女人，你不就是运气好，出生时有大运降临而已。你别忘了，你的父母不过是金蝉城的2个乞丐。小小蝼蚁也敢侮辱本弟子，你真是活腻了。小小蝼蚁也敢侮辱本弟子，你真是活腻了。跪下，自己张嘴100下，本弟子可以饶你一条狗命。不下跪如何？不张嘴又如何？这里是乾坤城，你别太嚣张。你也是仙王境，难道你今天还能在这杀我不成？既然你自己找死，
那就不怪本弟子没有给你认错的机会。这元阳弟子果真不简单。先前本弟子给过你跪下掌嘴的机会，你没有珍惜。现在你想跪，本弟子也不会饶过你。大言不惭！废物就是废物，本弟子要杀你易如反掌。下辈子管好自己的嘴巴。弟子手下留情。弟子还请手下留情。父亲，岳阳弟子他废了我的腿，要替我报仇啊！闭嘴！魏城主，不是本弟子不手下留情，是你儿子不知天高地厚。是，我一定将他带回去，好好教育他。还请元阳弟子看在这些年的交情上，放他一马。看在城主的面子上，本弟子可以放他一马。但今后，本弟子不希望乾坤城的继承人是这样一个满口喷粪的废物。弟子说的是。清酒姑娘，我们走吧。等等，魏城主这是何意？我是看这位姑娘有些眼熟，好像在哪里见过，一时激动了。小女子这还是第一次来乾坤城，今日也是第一次见到魏城主。魏城主只怕是认错人了。那也许是本城主认错了吧？魏城主还有何事？没有，弟子您与这位姑娘先走，不久后我会亲自去给弟子赔罪。你真是有出息啊！为了女人与元阳弟子对上，老子这么生了你这么一个窝囊废。我感觉我好像上当了。爹，这个清酒姑娘好像有问题。她之前不知道和元阳弟子说了什么，元阳弟子对我充满了敌意。我觉得她是在故意挑拨我和元阳弟子。看来你废了一条腿，脑子倒是开光了。你今天见过申雄申城主了吧？和申城主有什么关系？魏峰，你过来做什么？滚！本公子现在谁也不见。是魏伯父让我来看你的。魏伯父说他有个计划，让我告诉你听。什么计划？你快说！魏伯父的计划是让我假装答应成为你的未婚妻，明天办理一场盛大的订婚宴，到时候元阳弟子一定会来，让他把那个叫清酒姑娘带着。我想他不会不卖魏伯父的面子，到时候我们再让申元城的申雄来指认他，揭开他易容下的真面目。等元阳弟子见到了他的真面目，即使不用我们说，元阳弟子也不会保他了。那时就是你报仇雪恨之时。哼，当我是傻子吗？这场鸿门宴不止1-2个先王。儿子，你给娘亲捋一捋。娘亲，肯定是申雄暴露了您。您上回在申元城卖丹药时，有伙计见过您。您这么有气质，一双眼睛又这么漂亮，伙计只要还原出您的眼睛，申雄就能通过您的眼睛找到你。魏远山应该是看到您的画像，所以一眼就把您认出来了。魏远山邀请您参加魏峰和陆瑶的订婚宴，肯定就是想在婚宴上揭穿你的身份，因为他们认为元阳弟子是你的保护伞，只有揭穿了你的真面目，他们才能对你下手。他们一定认为娘亲你的身份很普通，或者模样很难看，要让元阳弟子感受到了欺骗。但是如果元阳弟子觉得他们没有受到欺骗，那就没有人动娘亲了。娘亲，你不去就显得太怂了，而且元阳弟子也会生疑，反而处境会不好的。反正你都来了乾坤城一趟，以娘亲的风格，肯定不会愿意当缩头乌龟的。他们既然敢设下鸿门宴，娘亲你就去坑死他们。娘亲你到时候就去给元阳弟子的酒杯里下毒，然后栽赃嫁祸给城主府，让元阳弟子和城主府狗咬狗去。西西，你学坏了。
不过你这个主意非常好，元阳弟子废了魏峰的腿，如果中毒了，一定会怀疑是魏远山给他儿子报仇，不会怀疑到我身上。儿子真是聪明，都快赶上娘亲一半了。但娘亲还得考虑一下，毕竟元阳弟子没有伤害过我，我与他无冤无仇，这么害他，良心上过意不去。清酒姑娘，弟子有什么事吗？魏城主邀请本弟子参加魏峰与陆瑶的订婚宴，听说他也邀请了姑娘，不知明日姑娘去否？我与城主府非亲非故，为何要去？姑娘难道不好奇魏峰为何与陆瑶这么快速订婚吗？那弟子觉得是什么原因？大概和你我有关，要么是针对，要么是针对本弟子。姑娘是个聪明人，应该知道是什么意思。元阳弟子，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清酒姑娘不明白没有关系，记住，明日别忘了陪本弟子一同去城主府。娘亲，他刚才在威胁你。是的，他在威胁我。会不会是因为元阳弟子也想利用你？利用我什么？他也许想得到更多的资源。是啊，很有可能。娘亲，那你是去还是不去啊？去，当然要去。一个个都当你娘亲是面团捏的，利用我，到时候还不知道谁利用谁。清酒姑娘真是聪明人，自是不如元阳弟子的。本弟子喜欢与聪明人打交道。等这桩事了，本弟子要带你回金蝉城去。你想带老娘走，就能带走老娘？怎么定，秦爷？陆瑶小姐都不穿红衣裳啊？是啊，这是怎么回事啊？其实今日并非犬子和陆瑶的定亲之宴，本城主之所以宴请宾客，是因为这样才能将一个恶贯满盈的女灵修引入瓮中。此女十分危险，曾在紫阳山脉的丹霞谷里杀了几十名妖修，然后毁尸灭迹，易容后逃之夭夭。但她依然死不悔改，到了深渊城后继续作恶，杀死问心阁老掌柜和一个供奉，有易容城他们，获取大量的玄灵石。接着他又来到了乾坤城，伪装成孔雀族族人。易容城绝世美人挑拨犬子与元阳弟子的关系，想让乾坤城与元阳弟子反目成仇。清酒姑娘，本城主说的没错吧？你沉默是没有用的，你欺骗了这么多人，还害得弟子与魏峰反目成仇。今天你其罪当诛。我可没有欺骗谁，你说话光凭一张嘴有什么用？你得拿出证据来。我就知道你这娘们不会承认。来人，让神雄过来。弟子，你也看到了，这个女人脸皮厚到刀枪不入，到这个时候还死不悔改。沈某拜见城主大人，拜见元阳弟子。这个女人你认识吗？当然认识，她这双眼睛就算是化成了灰，沈某也认识。我儿去紫阳山脉丹霞谷去采集仙药种子，谁料被这个女人杀死在谷中，连同几十条人命一起被毁尸灭迹。你敢说这不是你的所作所为吗？对啊，你儿子申周义就是我杀的，而且我就是用这个异火将你儿子毁尸灭迹的。胆大包天！你该死！你承认了，那就给我儿偿命！我承认杀死他就得偿命，我杀他是因为他罪该万死，活该被挫骨扬灰。他死了，妖界就少了一个渣渣，我为妖界做贡献。孽畜，你简直是个畜生！我儿何其无辜，你却说他活该被挫骨扬灰。我看该被挫骨扬灰的人是你才是。哼，你儿子无辜，真是笑话。你看了这些，你就不会觉得你儿子无辜了。不能杀他，
你们是不知道这个小牛有多漂亮，即便是乾坤城的第一美人，也没有她一半容颜的颜色。今天本公子就要当着所有人的面玩她。本公子玩厌了，你们可以继续玩。有这样一个儿子，你会觉得你家列祖列宗的脸都被丢光了。当然，如果你不觉得羞耻，可能你和你儿子一样，也是个渣渣。山城主觉得你儿子该不该死啊？这一定是你勾引我儿。就你儿子长得那个丑德行，长得跟个病痨一样，我会勾引他？你当姑奶奶眼睛是瞎的吗？清九姑娘，你自己长什么模样，你自己心里没数吗？你以为你易容成了绝世美人，就真是绝世美人了不成？你用一张绝世假脸骗老子，老子为了你和元阳弟子都闹翻了，还废了一条腿。老子今天要让你连本带利的还回来。骗你？你算什么东西？是你自己对姑奶奶我死缠烂打，还想对姑奶奶下药。如果是姑奶奶出手，你断掉的就不是腿，而是命根子了。看老子今天不撕了你这张烂嘴！等等，魏凤，他不过是牙尖嘴利罢了，你没有必要为这种人动怒。只要让他现出原形，他肯定连说话的勇气都没有，不过就是仗着这张脸为所欲为。好，陆锦基有什么办法让我现出什么所谓的原形？你喊本小姐什么？原来陆小姐耳朵不好使，我喊你陆锦基。陆锦基，陆锦基，怎么样？听明白了吗？还要我多喊几次吗？你好大的胆子！你本来就是锦基族，我叫你陆锦基怎么了？我要杀了你！清九姑娘不过说了你几句，你必要杀人？你做人的气度呢？弟子，他在侮辱我！太好笑了，喊你陆锦基就是侮辱你。那你的意思是，你锦基族的身份可是侮辱你喽？不知被你的祖宗听到，会不会从棺材板里跳出来？我不是这个意思，本小姐不想与你逞口舌之力，与你说话只会拉低本小姐的身份。你以为你血统就高贵吗？你只是用了强大的障眼法，把我们所有人都骗了。你根本就不是孔雀族，本小姐有办法揭开你的伪装。弟子，你不要被他的外表所哄骗了，他根本就不是长这样。我这里有一颗仙丹，乃是2品洗竹丹，能够冲刷出人体中所有的污浊，也能让他现出原形。弟子，你刚才也听到了，这个清九姑娘已经承认了她杀人毁尸，谁也不知道真相到底是什么。她现在贸然出现在乾坤城，谁也不知道她有什么目的。为了避免她再行恶，必须要让她露出真面目。清九姑娘，对于这些误会你怎么看？你们说了这么多，就是想说你们的姑奶奶我没有高贵的血统，也没有眼下的容貌，以容貌和血统来判断我是不是作恶。当然，你说我儿要监狱你，如果你露出本来的面目，我儿会看得上你吗？你故意以这样的容貌去勾引我儿犯错，将过错全都推到我儿身上。山城主的意思是我长得美都有错咯？长得美就是故意勾引你儿子，那我还说你长得丑是勾引我来杀你呢。你这是狡辩！你有本事就吃了这颗仙丹再说话。陆锦基，如果我吃了这颗仙丹，不仅没变丑，反而更美了，你准备怎么给我赔礼道歉？你若还能变美，本小姐就跟你跪下磕头。很好，这里有这么多人在场，正好能做个见证。待会儿就让陆锦基给我跪下磕头，也不用磕太多，500个头就够了。只要你能变美，还有血脉是真的高贵，本小姐给你跪下磕1000个头。行，这丹药我可以吃，不过那你们呢？如何给我赔礼道歉啊？你还想我给你赔礼道歉？老子的腿就是因为你才废掉的。蠢货，你搞清楚，你的腿是元阳弟子用神器给你废掉的，是你骂了元阳弟子是乞丐养的，激怒了他。你不敢找元阳弟子的麻烦，把仇恨都推到我身上，真不愧是个懦夫。不过脖子也没什么，不就是走路难看点吗？这臭娘们儿，老子发誓要将你的嘴给撕烂，给老子等着。那我等着呢。清九姑娘，你要怎么样？
我不要怎么样，我只要你们的赔礼道歉。如果我的血统高贵，容貌更美，那你们就把乾坤城当做赔礼送给我吧。我没有要你们的命，这个要求不高吧？那如果你输了呢？那就要杀要剐，悉听尊便。好，老夫跟你赌。赌什么？七曜弟子，你怎么来了？怎么，本弟子来不得？魏某不是这个意思，只是您大驾光临，魏某若是提前得知，一定前去迎接。迎接就不必了。你们刚才在赌什么？本弟子也与你们赌2把。好一个闭月羞花的美人啊，本弟子看上了。以后你跟着本弟子吃香的喝辣的，你意下如何？大胆，快松口！七曜弟子岂是你能下口的？本弟子就喜欢给他咬，咬不够，本弟子还有另外一只手给他咬。臭黄鼠，坏黄鼠！七曜弟子，你不要被他的表现给欺骗了，他其实奇丑无比。本弟子看你才是奇丑无比，一只野鸡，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吗？黄叔还是这么坏，野鸡比他喊的鹿锦鸡有威力多了。七曜弟子，刚才我们打了一个赌，我们认为您怀里的这位姑娘易了容，还故意伪装成孔雀族这种高贵血脉，欺骗世人。她已经答应了我们吃下2品洗濯丹了，您要是有兴趣，也可以加入进来。哦，听起来很有趣啊。那他赢了如何？输了又如何？他要是赢了，老夫把整个乾坤城拱手让给他，路遥也会给他跪下磕1000个响头，给他赔礼道歉。他要是输了，那就要杀要剐，听我们安排。哼，有趣，本弟子很感兴趣。那本弟子就赌他赢，要是他赢不了，本弟子把本命神器送给你们。要是他赢了，你们把人头留下，你们觉得意下如何？七曜弟子，我们并不是故意在针对这位姑娘，而是她无恶不作，杀了几十人还毁尸灭迹，现在又伪装成绝世美人招摇撞骗，她拒不承认错误，我们才打这个赌。七曜弟子，你不要被她的外貌所骗了，她内心其实极为恶毒。您才刚认识他，还不了解他。他故意钻入您的怀中，只是为了寻求您的帮助而已。等他一脱险，他会立马翻脸不认人。你的意思是，本弟子不够有魅力，只配被他利用，然后被他无情抛弃？犬子不是这个意思，犬子的意思是说，您怀里的这个女人居心不良，希望您不要被骗。你们这是在质疑本弟子的眼光。本弟子一眼看上的女人，岂容你们智慧？千仞宝剑，本弟子就放在这里。要是输了，你们拿去。元阳，你也赌一把吧。好啊，本弟子也来赌一把，就赌黄天神矛。不过，我赌他输。小美人儿，待会儿本帝就把黄天神矛和乾坤城给你当见面礼，人头给你当球体，你喜欢不喜欢？喜欢啊，当然喜欢。陆锦旗，哦不，陆野鸡，仙丹呢？本小姐都要看你还能嘚瑟多久，待会儿让你想哭都哭不出来。七曜弟子，你难不成想反悔不成？本弟子的女人入口的丹药岂能经过别人的赠手？弟子，你这颗会不会是假丹药？蠢货，弟子的丹药怎么会是假的？大家先看看这颗2品仙丹到底是真是假，却待会儿了又不承认。七曜弟子拿出来的丹药当然是真的。你不要再拖延时间了，赶紧吃吧。七曜弟子，你说要是待会儿他们不认账怎么办？有道理，那就都对天道发个毒誓吧。七曜，你这样就没意思了。我怎么没意思了？
你到底是想赌还是不想赌？如果输不起，就趁早退出，不要丢人现眼了。本弟子看你是输不起吧？你连天道毒誓都不敢发，不是输不起又是什么？你的黄天神矛我今日赢定了，你就算不发誓，这柄矛也会是本弟子的。本弟子一言既出，驷马难追，齐耀你大可放心。不过本弟子认为，你的千仞宝戟将马上不属于你，你到时可不要赖账哦。不要赖账的是你，你们还愣着做什么？不快点发天道毒誓，还想让本弟子教你们吗？我不发，你不发誓我就不吃，反正我也不是很想吃。不过是天道毒誓而已，魏某发就发。真是有意思，来乾坤城一趟还能白得一座乾坤城，还能把城主少城主的脑袋当球踢，没想到天底下还有这么便宜的事儿。怎么可能？你们都输了，而本弟子得了一位绝世美人，还得了一件神器，哈哈哈。不对，现在只看出了他的真实容貌，还没有看他的血统。对，还没有看到他的血统，他绝对不可能是孔雀族。没错，我们还没有输。你们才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啊！美人儿，你让他们死个明白。好啊，那你待会儿奖励我什么？你想要什么，本弟子就会给你什么，天上的星星都摘给你。我不要什么星星，我只要你陪我。我以后会陪着你。以后意思就是现在不能陪他？难道这一次见面他们还不能在一起吗？心烦！说我血统低下，你们配吗？富豪血脉，去死吧！你竟然晋升到了仙尊境，齐耀，你隐藏的够深的。是你太差劲，卡在这个境界几百年了还没动静，而本弟子大气运傍身，在灵界得到的机遇，如今已经轻而易举的能将你踩在了脚底下。元阳，你输了，自己斩断与黄天神矛的本命联系，别让本弟子帮你。一把神器而已，本弟子无所谓，以本弟子的气运，以后多的是机会获得，而你连赌都赌不起，只会被妖界唾弃，当成笑话。所以为了你的名声，本弟子亲自帮你履行赌约。不用你动手，今日之耻，本弟子牢记在心，总有一天，本弟子会让你连本带利吐出来的。你虽然赢了，但乾坤城可不能归你，因为本弟子已经令人拿下乾坤城，本弟子不欢迎你立即给本弟子滚出乾坤城。真是抱歉呐，他们已经转投本弟子了，没有人替你拿下乾坤城，所以该滚出乾坤城的人是你。好你个齐耀，齐耀，你得意不了多久，你以前是本弟子的手下败将，将来也一定是。好啊，本弟子等着。清酒姑娘，跟本弟子走，本弟子比他更适合。元阳弟子，你看你长得不如他，修为也不如他，魅力不如他，连魄力也不如，你哪点值得本姑娘跟你走？你当我眼睛是瞎的吗？本弟子会让你有后悔的一天。饶了我，七耀弟子饶了我吧，我是无辜的，这不关我的事儿啊。本弟子让你出生了吗？七耀弟子，其实我早已对您心怀爱慕，我一直留着处子之身，就是为了把最宝贵的东西献给您。我可以给您做小，
尊清酒姑娘为姐姐，您就收了我吧，就算是给您暖床，瑶瑶也心甘情愿。陆瑶，我没想到你这么下贱。我哪里下贱？我早就爱慕七瑶弟子，为了爱情，我甘愿委身于他。贵豪，磕1000个响头，本弟子在考虑留不留下你的性命。啊！我错了，七瑶弟子，我错了。你应该对谁磕头？我错了，我磕头认错，您大人大量，饶了我吧。双儿，你想如何处置他？让我想想。他爹让我吐了一口血，既然他爹这么便宜就死了，那就父债子偿，让他把血流干吧。你受伤了？我没事了，你知道的，我肉身强大，一点伤势很快就已经愈合了，你别担心。放了我！你们想要活命，就每个人去他身上划一刀，什么时候把他的血放干，本弟子再考虑要不要放你们离开。你们敢？老子是小城主，你们不想活了？这不是申城主吗？我说刚才怎么不见你的人？原来你藏在人群里呀！姑娘饶命！姑娘饶命！犬子是死有余过，小的再也不提为他报仇的话。姑娘，饶了小的一条贱命。几炷香之前，申城主可不是这样说的。你不是说我罪大恶极，要将我挫骨扬灰，为你而偿命吗？怎么，现在不想替你儿子报仇了？不报仇了，姑奶奶，求你饶了我，是我儿罪该万死，我不报仇了。真是软骨头，你要是拼命也要为你儿子报仇，说不定我还会高看你一眼。双儿，别脏了你的手，为夫来。弟子，我是真的知道错了，您就放了我吧。我保证以后再也不会出现在您和清酒姑娘的面前。好啊，你死了就不会再出现在我们面前了。弟子，魏峰的血放干了，您看。你是谁？你是谁？你不是七瑶弟子。龙一、龙二，解决掉。龙一和龙二也飞升了，这么快？为夫待会儿给你解释。双儿，你让我亲一会儿，我想你想得快要发疯了。我也想你了，很小很小。双儿乖，莫哭，我会心疼的。双儿，我的好双儿，对不起，让你担忧，让你委屈了，是我的错。我发誓要保护你，保护我们的孩子，可我却没能做到。不怪你，皇叔，是我们还不够强大。是我不够强大，不能保护你们母子3人。但相信我，双儿，我会让整个仙界臣服在你我脚下，让任何人都无法伤害你和我们的孩子。你到底是谁？你给我说清楚。双儿，你好甜啊！放开我！你不许转移话题，快回答我。双儿，我是你的夫君。你知道我问的不是这个。你不说算了，我自己也能找到答案。我已经知道你是200多年前去苍冥大陆神族秘境中那个人了。你就算现在瞒着我，我也一定能查出你的身份。为夫不是不想告诉你，我只是不想让你背负太多。双儿，乖，你不用知道这些，你只需要知道，不管是前世还是今生，你都是我最爱的女人就够了。那你告诉我，你这些日子过得好不好？还可以。我跟你讲哦，你走后，我把小柔儿生了出来。她出生那天，你给我栽种的曼珠沙华全部开了。她才那么丁点儿大，就知道哄你开心了呢。你说她惹不惹人爱？她长得很像我，嘴巴长得像你，你肯定会喜欢她。不过现在长大了些，天天啊像个混世小魔王一样，弄得鸡飞狗跳的。还有咱们的儿子西西，他现在很沉稳，很聪明，也很努力的修炼。等你见了他，一定要好好夸夸他。
娘亲，事情解决了吗？元阳弟子有没有伤害到你？爹爹。爹爹，这是妹妹，妹妹很乖很听话，妹妹她肯定很喜欢你的。这是咱们爹爹，妹妹，你快叫一声爹爹。阿斗，阿斗，阿斗。妹妹，这是爹爹，你不能对爹爹这样哦。小柔啊，这是爹爹呀。在你还没出生之前，还在娘亲肚子里的时候，你爹爹每天都会给你讲故事，对你说说话。你爹爹呀，是这世界上和娘亲哥哥一样最爱你的人。小柔儿，让爹爹抱一抱，好不好？皇叔，你再多和小柔儿说几句，她好像记得你的声音。小柔儿，爹爹记得你最喜欢听故事了，每次听故事的时候都是你最安静的时候，你还最喜欢爹爹的摇篮曲，爹爹哼一段给你听好不好？就是开不了口让他知道。爹爹可从来都没有给我哼过摇篮曲，不过爹爹你五音不全吧？哈哈，我开玩笑的，爹爹真是天籁之音呐。那是啊，你妹妹一听就能睡着，不是天籁之音是什么？说不定妹妹是听不下去了，才用睡觉来保护自己的耳朵。爹爹，你坐着吧，妹妹很重的，要不然给我抱吧。你是觉得爹爹的力气还不如你吗？爹爹，儿子不是故意想跟你作对，我只是太开心了，总感觉现在好像在做梦一样。西西，爹以后会好好补偿你的。双儿，你被传送到冥界了吗？这么长时间你都在冥界？不过你放心，我在冥界很好，我修炼了鬼修的功法，如今是鬼修城外36城之主，所有的鬼修都对我很崇敬，将我当成鬼修的希望。我其实挺心虚的，毕竟我根本就不是鬼修，是为了冥界站住脚步才假扮成鬼修，博取了他们的信任。不过我不会抛弃他们，是他们的支持让我越来越强大。双儿不用妄自菲薄，你值得他们的尊重。你是情人眼里出西施吧？我哪有你说的那么好，我当时是有私心的。你一定可以带领他们走向强盛。九头鸟还活着？爹爹，你个小臭柔啊，娘亲叫你那么多遍你都不喊，感情你是装的，非要等你爹爹出现了你才开口。天天陪着妹妹，妹妹都不叫哥哥。爹爹，屁屁疼，娘亲坏坏。臭丫头，都知道告状了。爹爹给小柔儿揉揉，揉揉就不疼了。不疼了，娘亲，小柔儿原谅你了，你以后不能带人家的屁屁哦。那哥哥呢？小柔儿最爱哥哥了，嘿嘿。爹爹，我先带妹妹去睡觉了。双儿，良宵苦短，我们可要抓紧。皇叔，你正经点。我忍了一天了，早就忍耐不住了。有孩子在，我想偷一口香都偷不到。你忍心憋死为夫？双儿，地府的那只九头鸟还活着？你是说冥王的那只九头鸟坐骑吗？他早就死了，不过他全身精血化成了一颗全新的九头鸟蛋。后来这颗蛋里的小九头鸟破壳而出，阴差阳错认了我为主。他本来是要认冥界公主为主的，可惜冥界公主早已魂飞魄散，就被我捡了个便宜。双儿，你再给我仔细说说你在冥界发生的事情吧。敖古前辈放在我这的5只小金龙也孵化了出来，他们可能吃啊，加上小九头鸟和小凤凰，都快把我吃穷了。你找到敖古前辈了吗？那还有你的外祖父母呢？都找到了，他们都在灵界，你不用担心。他们很挂念你，一直在寻找你。这次是5只小金龙出世，
让敖古前辈推算到了你的位置，我才能找到你。他们好，我也就放心了。那你们找到小千叶了吗？千叶他的仇人应该是魔界的北玄仙帝，他不在灵界，大概是去了魔界吧。魔界会很危险吧？放心，龙三去了魔界，本是为了寻你，我会让他留下来，找到千叶，并帮助他。那敖古前辈已经买通了小千世界的仙界戒烟石，等玉衡他们飞升上仙界，我们第一时间就能找到他们，所以双儿什么都不用担心。但是皇叔，你也不能让我担心，你就算不想告诉我一些事情，也不能让自己陷入危险之中。七曜弟子的身份并不好伪装，到时候千星仙帝如果要召见你，肯定会露馅的。双儿放心，我会注意自己的安危，有你和儿子女儿在，我怎么会舍得把自己陷入危险之中呢？夫妻本是一体，本就该有难同当，你这样故意什么都不让我知道，只会让我更加担心，更会胡思乱想。双儿，别问了，等时机到了，你不问，我都会主动告诉你。好吧，我等你告诉我。那你准备什么时候离开我和孩子？对不起，双儿。我不跟你闹脾气了，皇叔，你一定要好好的，不要让我担心你。哎，你快穿衣服。怎么了？要去哪儿？主人，主公。我去，就剩这么点玄灵石了。你们吃吧，吃到撑为止。这段日子都随便吃，算是我给你们的奖励。小青龙呢？你想小青龙了？小青龙在老金龙那里，过一段时间我让他把小青龙带回来。切，谁想他了？小爷我不过就是问问而已。皇叔，你跟我过来这边。这是西王母宫殿里边的那块神药田。当初我把神药田都移到了空间里，但是你也知道，这些神药不全都落了种子，全部枯萎了，后来也一直没有发芽。但是就在最近这段时间，神药缓缓萌发了嫩芽，现在有一小部分已经成熟了。双儿，你知道吗？整个仙界只有神域雪山才能生长出神药，而且神药都是一株一株离得很远，想要找到一株神药十分不易。你这里的神药却比整个神域的神药都多，要是让那些秃驴知道，得气死他们。这些神药切不可告诉任何人。自然，你坐下，我来给你疗伤。你看出来了？我是神医，你忘了？你神魂受损，我当然看得出来。当年你的腿还是我治好的呢。对，双儿最厉害。好啦，十几双眼睛看着呢。你神魂受损会影响进阶，以后可不能办傻事了。找你怎么会是傻事？这是我做的最庆幸的事，能和你多一世的记忆，能与你再次相知相爱，我如何不庆幸？我下次不会再让自己神魂受损了，我向双儿保证，好不好？这还差不多。主人，白泽醒了。他终于醒了，我去看看。大主人，看来你这次沉睡得到的收获不小。我觉醒了一个神通，不过不能用来战斗。就算不能用来战斗，那也是神通。你能觉醒神通就已经非常厉害了。我觉醒的神通是可以看透真假，无论是对人还是对物。看透真假？面对人的话，我可以看穿他是真情实意还是虚情假意，相当于读心术。面对物的话，我可以分辨出他是真货还是假货。哇，这个能力厉害了。小白泽，你这个能力真的很不错，用处非常大。我以后若是想要提拔人才，就可以让你帮我看看，这个人对我是真忠心呢，还是假忠心呢？大主人觉得有用就好，我还以为这个神通很鸡肋呢。有用，很有用。小白泽，你真棒，等回到了冥界，我天天给你抓魔音给你吃。大主人觉得有用就好。哎，小主人呢？小柔儿在外面的世界，现在还在睡觉呢。大主人，我闻到了生人的气息，
是有人进来了吗？是我夫君，是你小主人的爹爹，看见了吗？那个英俊的惨绝人寰的背影，就是你大主人我的夫君。那不就是一个高大挺拔了一点的男人背影吗？哪里看得出英俊的惨绝人寰呀？皇叔，看来你的神魂已经彻底恢复好了。是，已经恢复好了。双儿出手，自然是妙手回春。大主公，你就是千星仙帝最近寻找的神兽白泽吧？没事儿的，他不会伤害你，他以后会和我一样帮你报仇雪恨的。真的吗？你是我女儿的本命神兽，你的仇我们会帮你报，你不必畏缩害怕，总有一日你能亲眼看见千星仙帝的死亡。可是千星仙帝太强大了，我男人已经进入了仙尊境界，离仙帝还远吗？小白泽，自信点，说不定有朝一日你还能给千星仙帝补上一刀呢。这方空间能让你不被千星仙帝发现，所以你不能离开空间，否则会引来灭顶之灾。你要记住。你别吓他了，他还是个没成年的幼崽呢。对了，皇叔，小白泽觉醒了一种可以辨别真假的神通，特别有用。很好，我们现在出去吗？不知道小柔儿醒了没有？等等，双儿，你把戒指给我，我重新炼制。能修好吗？能修好。能修好就行。双儿，为夫给你戴上。真好，以后我就不用一直担心皇叔你了。这对戒指还多了一个功能，以后你就知道了。要分别才能看出不同，我宁愿一辈子看不出来。不会太久的，双儿。有爹爹。小柔儿醒了，在喊爹爹呢。有爹爹。妹妹，爹爹和娘亲还在睡觉觉，他们好久都没有见面了，你不能打扰爹爹和娘亲哦。小柔儿醒了。娘亲。娘亲。爹爹，爹爹抱抱。哎，娘亲抱。小柔儿，你记住了，爹爹是娘亲的。小柔儿的。爹爹是小柔儿的。那你问你爹爹。你娘亲说的对，爹爹是娘亲的。那谁是小柔儿的？小白泽是你的啊，哥哥也是你的。好吧。小柔儿，娘亲呢，把爹爹借给你用一用，一切都还给娘亲啊。娘亲真好。娘亲，小柔儿会把爹爹还给娘亲的。小柔儿下回把哥哥借给娘亲用。皇叔，你少给他夹那么多，小女孩太胖就不可爱了。我们小柔儿再胖的好看。好吧，吃吧吃吧，等她以后嫁不出去，你这个老父亲就知道着急了。以后不知多少男儿被我们小柔儿迷倒，怎么可能嫁不出去啊？不过小柔儿是我们的宝贝闺女，她将来的夫君必须要由我来给她把关。妹妹如果嫁不出去，我养着妹妹，我可以给妹妹比武招亲。好呀好呀。还比武招亲，这么土爆了的想法，也不知道儿子是从哪儿冒出来的。要是妹妹都不满意，我就1年365天，天天办比武招亲，肯定有妹妹看得上。不行，愿意参加比武招亲的男人一定没什么志向，不知根知底的人不能要。那到时候就把世上和妹妹年纪差不多的天才都抓过来，让妹妹自己从中间挑一个。唉，有了小柔儿，我这个老母亲啊，就被某些人彻底的忽略了，伤心呢。双儿吃小柔儿的醋了，来，莫醋，为夫给你布菜。美貌倾城的娘亲，请您喝汤。娘亲是。谢谢皇叔，谢谢宝贝儿子，谢谢宝贝女儿。娘亲，为什么爹爹是皇叔呀？因为爹爹以前是王爷。王爷是什么？王爷就是一个国家的王爵。爹爹以前是九霄大陆校月王朝的异姓王。异姓王的意思是，爹爹和这个国家的皇帝没有血缘关系，是老皇帝封下的王爵。
所以娘亲叫爹爹为皇叔。妹妹听懂了吗？等会儿爹校验你的修为。好。娘亲，你把爹爹再借给小柔儿一会吧。好吧，娘亲就把你爹爹再借你一会儿。娘亲正好，小柔儿最喜欢娘亲了。主母，这些是乾坤城城主府的财产和资源，这些是附属城池缴纳上来的玄灵石。主子让属下把这些都交给您。魏远山名下有一块可争的上品玄灵石脉，每年能产出100万枚上品玄灵石，还有很多仙药和几座能采摘极品炼气山的矿山，还有下面城池的校景，每年的收入数以亿计。魏远山即使每年给元阳弟子提供不菲的资源，也能留下不少。您看到的这些是魏远山积累了上千年的财富。很好，西西，你根基稳固，步途冒进，每一步都是稳扎稳打，还能有这般修为，爹很欣慰。爹爹，我觉得领悟天地法则太难了，我现在还毫无思绪。你涉世不深，自然难以领悟。我已经跟你娘商量过，让你以后除了闭关修炼，都不要待在空间里，慢慢来领悟空间法则。小柔儿也不要。小柔儿，你不要什么呀？不要在空间里面。为什么呀？因为小柔儿要和哥哥在一起呀。妹妹真贴心。小柔儿真乖。她呀，是在空间里玩厌了，看外面新鲜才想出来的。你们爷俩就拼命的夸吧。好吧，娘亲太聪明了。不过小柔儿是真的也想陪哥哥的。那你用完你爹爹没有啊？用完了。娘亲待会儿再把爹爹借给小柔儿好吗？那就要看你的表现好不好了。表现好，娘亲抱抱小柔儿。你自己走一会儿，不需要爹爹抱，也不需要哥哥抱，不然中午你就吃不下东西了。你看看你圆滚滚的小肚子，像不像小胖鱼的肚子啊？皇叔，龙姨都跟我交代了，你是打算让龙姨和龙儿都跟着我吗？那你身边呢？不留人吗？我会待在妖界一段时间，他们两个是灵修，在我身边不方便，他们在你身边，我才最放心。不要拒绝，双儿，你知道我最关心的是你的安危。你去见千星仙帝，有把握不受伤吗？你真是什么都瞒不住双儿你。你假扮的是七妖弟子，你既然要在妖界待一段时间，那你肯定会被千星仙帝召见。我又不是傻子，怎么会连这都想不到？我有把握的，你还不相信你的夫君吗？我不会让自己受伤，我会来看你和孩子。我听说七妖弟子已经有未婚妻了，你可好了，现在多了一个貌美如花的未婚妻了。要说貌美如花，这世上没有一个人有我龙墨深的妻子更貌美。其他的女人在我眼里都一样，都是2只眼睛，1只鼻子，一个嘴巴。如果某个女人有4只眼睛，说不定我才会多看她一眼。要是千星仙帝让七妖弟子和他侄女成亲怎么办？双儿，你在想什么？想你怀里搂着别的女人。我的怀抱永远只为你和孩子敞开，你别胡思乱想。我在假扮七妖弟子的期间，也绝对不会与任何女人有半点接触。我保证除了你，任何女人我都不会多看一眼。那如果千星仙帝让七妖弟子和他侄女成亲呢？我会有办法不让这种事情发生的。你要相信你男人的能力。走，双儿，我们回房去，为夫跟你细细说。来日宣淫啊你！为夫可没说要做什么呀，双儿，你自己想多了吧？是为夫想啊，双儿，我们去行周公之礼。不行周公之礼也行啊，我们去敦伦敦伦。敦伦你个大头，还不是一个意思。双儿不想敦伦啊，那我们共赴云雨也行。哎，
妹妹，你快看，这些睡莲都活过来了。啊，好漂漂！我们的女儿应该是拥有万物回春的神通。万物回春的神通？女儿也太厉害了吧！一出生就带有神通，儿子也有神通，皇叔也有神通。皇叔，你快把手放下，被孩子看到就不好了。有什么不好的？让孩子看看他们的爹是怎么疼爱娘亲的，怎么不好了？爹爹，娘亲，你们来了。爹爹，娘亲，看，花花漂亮。这些睡莲很奇怪，突然就活过来，还开花了。你爹爹说这是你妹妹的神通，刚才你妹妹是不是碰这些睡莲了？神通？妹妹竟然有神通？刚才妹妹摔了一跤，手上蹭了一点泥，所以在水池里洗了一下手。是不是因为妹妹碰了这里的水，所以这些睡莲都活过来了？娘亲也不确定呢。让小柔儿再试一次，就知道了。好呀，好呀。柔儿，你再去洗个手吧。哼。小柔儿，你想这些花儿重新开放吗？想，它们好可怜，爹爹坏。你对着它们，想着它们能够活过来，它们就会重新开花了。真的吗？嘿，嘿擦，嘿擦，嘿擦。活过来了，妹妹好厉害啊！耶！小柔儿很厉害，对不对？对，小柔儿厉害。但是小柔儿要记住爹爹的话，你的这个能力不能让其他人看到你用，除了我，除了你的娘亲和哥哥面前，任何人面前都不能使用。你能答应爹爹吗？不能让别人知道。为什么呀？因为你的爹爹、娘亲和哥哥是这个世上唯独不会伤害你的人，可是别人就不一定了。也因为小柔儿是这个能力太厉害了，让别人知道了，也许会有坏人将你抓走，让你永远的离开爹娘和哥哥。你想要离开我们吗？不要离开爹爹，不要离开娘亲，也不要离开哥哥。那你知道该怎么做了吗？小柔儿不会让别人看到花花活过来。乖，小柔儿真聪明，爹爹以你为傲。爹爹娘亲，你们放心，我会看着妹妹，不会让她暴露自己的能力。不过娘亲相信小柔儿一定能做到她答应她爹爹的话。我能做到的。龙姨跟我说过，当初小柔儿出生的时候，整个圣都的曼珠沙华都盛开了。其实还不止曼珠沙华，圣都方圆千里，无数枯死的草木回春，这属于小柔儿出生的天地异象。这代表咱们的小柔儿是携大气运而生的。那我呢，娘亲？我出生的时候有没有天地异象？有啊。哦耶！那天啊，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娘亲，你出生那天吸引了万兽来朝拜，我见阵仗太大，给你赶走了。啊！娘亲把我的大气运赶走了。气运赶不走，但你不能将自己的机遇依靠在气运之上。有些人，比如冥王，他并非出生伴有气运之人，但他一路披荆斩棘，后天得到了滔天的气运。而有很多人，即使出生气运强大，不努力，气运就会越来越少，最后变成普通人。我明白了，爹爹，你放心，这些话我会牢记在心里的。我最敬佩的人就是冥王，娘亲曾经跟我说过冥王的事迹，他强大无比，精彩绝艳，是天地间最伟大的盖世强者。西西，小柔儿，爹娘带你们出去玩。真的吗？玩。小柔儿先吃这个，好吃好吃，爹爹吃，娘亲吃，哥哥吃，都吃，好好吃哦！真有这么好吃？吃吧，不要吃太多了。
这个戏是扭曲真相，你们不许唱。大胆！是谁在捣乱？一个小屁孩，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吗？给老子滚出去！看儿子怎么做。你们就是在故意扭曲历史真相。冥王根本就不是你们口中的小人，他创建的地府轮回，让世界无数里死去的灵魂能够进入6道轮回，进入下一世。他拥有无上的功德，岂是容你们这种小人能够抹黑扭曲的？看见没有，小柔儿，你的哥哥很有勇气，也很自信，他不畏惧，为正义而发声。你哥哥真的很棒哦。哪来的小屁孩啊，竟敢胡言乱语！冥王就是可耻的人，你这个小东西还敢为冥王辩解？看来你也是同冥王一样的阴险小人。区区散仙初期就敢行凶伤人，小屁孩竟然有仙气，是偷来的仙气！我们联手伸张正义，去把仙气抢回来！别动手，别动手！和气生财，和气生财嘛！不动手可以。掌柜的，你让这个小屁孩跪下给我们道歉，再把仙气交出来，我们可以考虑不教训他。你们不想在我的茶楼里唱戏了不成？连我的话都不听，信不信我把你们换掉？掌柜的，今天的事你别管，你不是看着我妹妹了吗？我让她陪你一把。你说真的？老子骗你做什么？小子，我奉劝你一句，你现在跪下道歉，把仙气扔过来还来得及，这件事就算过去了。否则，你们一家人都会被你连累。那个女孩是你的妹妹吧？你也不想她死在这里吧？所以，识相点吧。没想到你也是与这等小人同流合污之人。从今天开始，你的茶楼不用开了。真是不识好歹！你们注意点，不要损坏了我这里的东西，否则我要你们赔偿。掌柜的放心。你们真是嚣张！哥哥好厉害！尊上饶命！尊上饶命啊！儿子，动手吧。尊上饶命！我们以后再也不敢嚣张了，再也不唱抹黑冥王的戏了。看来你也知道你是在抹黑冥王，为老不尊。这是罗侯弟子为了巴结千星仙帝编排出来的戏，与我们无关呐。我们唱这出戏，是因为这出戏可以在几大城池免费学，不仅不要钱，还奖赏了我们1万玄灵石，所以我们只会唱这一出啊。小尊上，尊上放了我们，我们保证以后不会唱戏了。我们上有老下有小，看在我们可怜的份上，尊上就饶了我们吧。你们该杀！哥哥好厉害！哥哥棒！哥哥身上有血腥味。小柔儿玩玩，没有。哥哥棒！哥哥真的好厉害哦，都死了，坏人都死了。小柔儿以后也要杀坏人，坏人不能欺负哥哥。妹妹真好。哥哥疼不疼？不疼，已经好了。西西，你刚才有几招露出了同一个破绽。娘亲，你爹爹是教你哥哥。你今天表现得很棒，娘亲以你为荣。我以后会表现得更好的，娘亲。娘亲相信你。等我们回了冥界，娘亲会让你独当一面。你愿意融入到鬼修之中吗？我愿意，娘亲。我也想帮到你。你可以的。我们会在冥界站稳脚跟，主宰冥界，复兴冥界。冥王是你心目中的盖世强者。我们将会将冥界恢复到冥王在世时期最鼎盛时期的强大，以后冥界就是我们的势力了。娘亲，你放心。
爹爹，那娘亲的蟠桃是什么等级？蟠桃是圣果，能逆天改命，在仙果之上，是仙界最珍贵的果实。漂亮阿姨，你长得好漂漂呀！你是囡囡见过最漂漂的姨姨。囡囡，你也很可爱呀。你们女儿嘴真甜，不像我们家这个三竿子打不出一个屁来。你多跟妹妹学学，嘴巴要甜一点才惹人喜欢。谢谢小哥哥。小哥哥送你一个礼物，你应该要回一个礼，这样才更礼貌。你没有礼物，这次娘亲帮你回，但是你收别人礼物的时候就要提前思考给别人送什么回礼，知道吗？知道了，娘亲。小哥哥送你的。我不能要，给你的果子是我自己摘的，送你就是送你了，不用回礼。收下吧，相逢是缘，说不定以后你们长大了还能再遇上，就当是结缘了。我叫严思颖，下次如果还能见面的话，我还会送你一个礼物。好呀。要这个。买。这个也要。这个味道不好吃，是苦的。香啊。我们一家人正在四处游历，今天便要离开芙蓉谷了，希望下次有缘还能再见，说不定还有机会再见的。囡囡妹妹，再见。小哥哥再见。妹妹，你以后不能和别的小男孩走得这么近。为什么呀？因为也许很多男孩子都是坏人，但是你还小，你分辨不出，容易被骗。小哥哥不是坏人，他爹爹娘亲也不是坏人。为什么小柔儿会这样认为啊？小柔儿看得出来。女儿拥有木属性中最顶级的万物回春之神通，也许与心地善良的人天生亲近。皇叔，你认识他们吗？灵界四大势力中就有严姓，严家祖上曾出过一名先帝，数十万年前也曾风光无二，后来先帝陨落，严家逐渐落魄。不过却因底蕴深厚，也是灵界四大势力之一，是四大势力中最末流的一家。不过方才的两夫妻修为并不高深，应该不是严家的嫡系血脉。思颖，爹爹交代你一件事儿，你要答应爹爹好不好？你答应爹爹，要帮爹爹照顾好你娘亲好吗？不好，爹爹，你自己照顾娘亲，我这么小，我照顾不好娘亲，你才可以，你不能丢下我跟娘亲。对不起，云儿，思颖。可哥，你不要丢下我和儿子，求你了，求你了！我这里还有一颗仙丹，你快点吃下去啊，可哥！云儿，以后你和思颖相依为命，如果能遇到一个好男人。不，你不许说，我这辈子生是你的人，死是你的鬼！可哥，你不要离开我们！可哥，你坚持住，我回去求家主，求到找赫连家族要一颗蟠桃，你就能活下来了。
没用的。我把功法交出去。五哥，功法已经被毁了。云儿，你要记住，已经没有功法了。只要让思颖继续修炼这个功法，你们就不能回严家。一定要找到救爹爹的办法。蟠桃，可哥，是蟠桃，可哥，你有救了！可哥，多亏了楠楠他娘的这颗蟠桃，我们一定要回去谢谢他们一家人。我这条命是他们救的，无论如何，我们要亲自当面感谢。那颗2品仙丹就送给他们吧。不过他们也许看不上小小的2品仙丹，毕竟他们连蟠桃都有。是啊，只有鹤莲家族和天宫2个地方有蟠桃树，他们可能是鹤莲家族的人吧。他们也可能是天宫的人。据说天宫的蟠桃树已经老化枯萎，3000年开花，3000年结果，总共也留不下几颗蟠桃，又怎么会如此的大方送我们1颗呢？我觉得他们是鹤莲家族的人。虽然鹤莲家族大部分的人都比较倨好，但也不排除有心善大方的好人。我们先回去芙蓉谷找他们，如果找不到，等我们出了妖界，再亲自去鹤莲家族道谢。好，此地不宜久留，咱们快走。小柔儿，爹爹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去办，等爹爹办完了事儿就会来看我们的。你要懂事，不要缠着爹爹不让他走，好吗？可是见不到爹爹，会想爹爹。别哭，小柔儿别哭。妹妹别哭，爹爹很快就会回来的。哥哥和娘亲会一直陪在你身边。你如果一直哭，爹爹会不放心的。你忍心让爹爹不放心吗？不忍心，小柔儿想爹爹开心。那就对了，咱们开开心心的送爹爹走，爹爹才会开心呢。下回我们又能开开心心的见到爹爹了。爹爹要开心。我一定会尽快来看你们的。你们3个的安稳和快乐才是我奋斗的目标。终有一天，不会有任何人能分开我们。会有人能分开我们？是皇叔的家人吗？皇叔，你放心，我会照顾好孩子和自己。你也要注意自身安危，我和孩子在冥界等你。你早些出发吧，别耽误了大事儿。我爱你，双儿。我也是。双儿，我先看着你们去冥界，我再离开。好。爹爹再见。爹爹，小柔儿会想你的。爹爹也会想你们的。双儿，我会很想你们3人。以后虽然见不到爹爹，但是我们可以和爹爹说话呀。你们要开心的长大，爹爹才会开心。妹妹，你听到了吗？爹爹的声音，你不要伤心了哦。我们以后也可以跟爹爹说话了。走吧，我们去城主府，你们和小将儿玩一会儿去。贤熙哥哥，上回干娘来都没有看见你，干娘说你在修炼。将儿，这是干娘的女儿，叫小柔儿，她也算是你的干妹妹哦。柔儿妹妹，你好可爱哟！你可以叫我江儿姐姐哦。江儿姐姐。哦，开心！
娘亲。娘亲，干娘，娘亲，小柔儿好想你，你有没有想我？想，非常想，走在路上都在想。我的小柔儿乖不乖？有没有哭？是不是哭成了大花脸呀？我才没有哭呢。你问江儿姐姐和哥哥，小柔儿有没有哭？没有，小柔儿妹妹很乖。上回说到，西王母乃西华之妙之气所化生，为先天阴气凝聚而成，是所有女仙之首，掌管昆仑仙岛。昆仑仙岛有一天池，名为瑶池，瑶池中有一块钟乳石，被称作凌云钟乳石，其吸收天地精华，100年方得凝聚一滴圣水。圣水经过100年过滤，纯洁无瑕。瑶池之水先有圣水圣化，洁净为天上的云，广布天地之间，成为天和地的界限。欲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玄熙哥哥，我从来没有听过这个故事，下回我还能听到后面的故事吗？可以，不过你不能把这个故事说给其他人听。小柔儿妹妹，你以后想我了就过来找我玩吧，不能忘了我哦。小柔儿不会忘了江儿姐姐的。老道，我不是吹啊！想当初，老道我以一人之力戏耍的那些圣子道子团团转，毫不费力，到现在他们还恨得我牙痒痒呢。这不正说明老道我的厉害之处吗？无量天尊，老道也想低调，可是实力他不允许呀。师傅，你整天挖人祖坟，那些圣子道子不恨你恨得牙痒痒才怪呢。无双，你出关了呀？无双姐，咦，哪里来的2个小娃娃？这是我儿子和女儿。什么？这是我儿子，他叫玄熙；这是我女儿，你们可以叫她小柔儿。我是小柔儿。不对，他们是灵修啊。我夫君是灵修，我的儿女是灵修，也不奇怪吧？而且我儿子遗传了我与夫君的优点，既能修炼灵修的功法，也能修炼鬼修的功法。你们要说他是鬼修也是可以的。哎呦，小公子真是天赋异禀啊！他们是我的暗卫，是我极信任的人，以后你们有什么急事也可以和他们说。仙王镜，失误。师傅，我求您了，下次换个方向行不行？老道我也是激动了，一时太激动了，下回啊绝对不见到你身上。老道，我儿子有洁癖，你干脆把你的道袍洗一遍吧，不然我觉得你很难受到2个小家伙的喜爱。我这是比较特殊，洗不得的，上面的油垢啊是道法，可以掩盖气机，你们不懂，反正老道我是不会洗的。整合了之后，咱们外36城团结壮大了不少，魔修妖修都不敢再肆意欺负鬼修了。但是楚江王半月前就已经停止了修炼那部神级功法，据说他听了无双你霸占了36座鬼修城的事迹后很震怒，说出过要与泰山王一同斩杀尽冥界所有鬼修的话。半个月过去，那部神级功法造成的影响应该压制了许多，也许很快楚江王就会对冥界鬼修出手，斩尽杀绝。这冥界毕竟是由冥王创造，像楚江王这样的外来者无处可去，只能在冥界苟且偷生。他们肯定是怕我鬼修强大了把他们赶出去。是啊，更何况楚江王此人睚眦必报，心眼极小。无双啊，就算你多了2个仙王境的暗卫，也要小心行事啊。楚江王修炼的毕竟是神级功法，修为据说已经上涨到了仙王境中后期，十分强大。具体如何还需要打听清楚，你先交代下去，让鬼修都注意一些，
不要与魔修、妖修产生冲突，以免出事。楚江王一清醒，相信魔修全都如同打了鸡血一样，会挑战鬼修，气焰嚣张。龙一，你想办法打探这个消息的虚实。龙二，你帮我把东西交给变成王的手里。是，主母放心。老大，我问你个问题，200多年前，仙界有多少位仙尊？仙尊？怎么突然问这个？仙尊并不多，秦广王就是仙尊境，不过好像因为重伤跌落到了仙王境。秦广王以前是冥界的弟子，是冥王最看重的后辈，只是后来冥界出事了，秦广王重伤等一系列的事情发生，他身上的气运消失，便被剥夺弟子的称号。原来秦广王还是弟子。秦广王不仅是冥王最得意的后辈，似乎曾经还有一把冥王公主嫁给他。不过后来冥界公主爱上了其他人，这件事便不了了之了。秦广王也一直未娶。还有谁是仙尊境强者？有不少老不死的都是仙尊境界，比如神域雪山的天佛尊，他就是仙尊境巅峰，堪比仙帝。还有东方战域大夏皇族中的几个老祖宗，也是仙尊境，活了10几万年了。那年轻一代呢？年轻一代的仙尊那可就少了。神域雪山天佛尊的首席弟子也是仙尊境，不过是10几年前刚晋升的仙尊，他就是前不久叛出佛门信奉邪佛的圆空佛子。还有上回我说的好莲家族，其家主之子名为好莲妃，也是弟子之一，200年前便已经是仙尊境界了。不仅身份显赫，其人也是英俊潇洒。当然了，和老道我比起来还是差了点儿。鹤莲家族200年前就已经是仙尊境界，会不会皇叔就是鹤莲家族的人？胡说，你这么激动做什么？莫非你与好莲妃有什么关系？鹤莲家族不是性格小气，将召唤师能力当成自家独有，不允许别人有这个能力吗？是有这回事吧？是的，好莲家族的家主就叫万寿老祖，是曾经从小3000世界飞升上来的，活了几10万年，霸占了龙脉和一株蟠桃圣树，如今其实力在仙界都是前5。但万寿老祖极为古怪，他认为召唤师这个能力是天道赐予他一人的能力，只能他的子孙后代能拥有此能力，其余的外人皆不能成为召唤师。无双，你放心好了，只要你不暴露出这个能力，好莲家族是不会发现的。我们这里又是冥界，他们更不可能知道了。老道，近几千年还出现过哪些妖孽的人物？妖孽的人物不少，仙界最不缺的就是精彩艳艳的人物了，不过陨落的也多。就像咱们冥界的公主，从前也是精彩艳艳，强大至极，后来还不是陨落了？不说冥界公主，男的妖孽有哪些？东方神域大夏皇朝的皇太子夏文也是仙尊境，战域都是蛮族。据说夏文太子是蛮神转世，与灵界的灵天弟子同为仙界最有可能成为仙帝的大气运强者。皇叔肯定不是蛮族，那么这个大夏太子可以 pass 掉。灵天弟子是什么人？灵天弟子就是九游仙帝的儿子，是天宫的殿下，强大无匹。当年除了大夏太子，无人敢与其争锋。不过可惜的是，他已经消失了很久了。消失很久了？怎么会消失？还不是为情之一字。这位灵天弟子与咱们的冥界公主便是一对儿。是他与冥界公主有过一段旷世奇缘的男人，就是这位灵天弟子吗？灵天弟子气运滔天，天生神通。当年连老仙皇血牙老祖都说过灵天弟子是最有可能成为仙帝之人。只可惜他为情所困，踏遍仙界，走遍了下界各处，寻找冥界公主的下落。但冥界公主早已经被3大仙帝打得魂飞魄散了，哪里还有转世找了几10年之后，连灵天弟子也没了下落。有人说他陨落了，
也有人说他为情所困，疯了。老道我实在不懂，为何情这个东西能让人变得意气风发，也能让人变得生不如死，变得如行尸走肉啊。也许这就是无量天尊不让老道处处留情的原因吧，否则不知多少女人为老道疯狂呢。老道，灵天弟子失踪了多少年？大概有220-30年的样子吧。那灵天弟子叫什么名字呢？叫什么名字，人们都只知道他灵天弟子的名号，不过他姓龙，叫龙什么来着？龙墨山，是吗？哦对，就是龙墨山。哦对，就是龙墨山。没想到无双你知道啊。娘亲，皇叔是灵天弟子，那自己呢？自己是刚才老道口中早早就陨落的冥界公主吗？冥界、灵界、冥王、地府，冥王之女无双公主，九头鸟。当我死后，全身皮肉精血和灵魂化成一颗九头鸟蛋，就是一只全新的九头鸟了。到时候公主就有九头鸟做家了。无双，你怎么流泪了？我没事。没事就好，老道我还以为你想到什么不开心的事情了。无双，你还有什么问题吗？如果没有，老道就先走了。今日多谢老道你了，不过我所问之事，你别跟任何人说。放心，老道我守口如瓶。娘亲，你还好吧？我脑子有点乱，不过还好。我得告诉你，你娘亲我前世真的是冥界公主，你爹爹应该就是灵天弟子，没有错了。娘亲的爹爹是冥王？娘亲还没有前世的记忆，我只觉得冥王很强大，很值得敬佩，却没有那种辱慕之情。那娘亲如何才能拥有前世的记忆，像爹爹那样？我不知道，我觉得可能会很难。我与你爹爹不同，他是封锁了记忆之后转世投胎，而我是被人打得魂飞魄散，本该消失于天地间，不知怎么投胎成了人。我跟你讲过的，我前世在地球上是一名特工，与叛徒搏斗时同归于尽，然后变成了这具身体的主人，灵魂辗转，怎么可能会记得前世的记忆呢？应该是有办法的，不过娘亲不用急，你已经知道爹爹和你的身份，就不用再猜来猜去了，对不对？西西说的对，我已经知道我是谁，知道你爹爹是谁，所以便知道你爹爹为何要对我隐瞒的原因了。是因为娘亲的仇人？是啊，冥界公主的仇人，可是仙界最强大的仙帝呢，而且还是3位仙帝，搞不好就是灭顶之灾啊！难怪他说不想他背负血海深仇，只想他和孩子平安快乐。原来简单的平安2个字，在他心里竟然如此沉重。可是傻皇叔，我怎么能让你一个人承受这么多？不过娘亲，我很好奇你和爹爹前世究竟有什么样的缘分？为什么老道爷爷会说是旷世情缘？我也不知道。你说灵天弟子和冥界公主的故事啊，我听过的版本比较多，不知道你要听哪个？还有很多版本？是啊，这种旷世绝恋很受少男少女的追捧，少女们谁不怀春，人人都想嫁给灵天弟子这样深情而又强大的男人。于是这个故事被人口口相传，变成了好几个版本。少女都喜欢灵天弟子，他不仅强大俊美，还深情专一。少年们就比较喜欢冥界公主了，毕竟冥界公主当年可是仙界的第1美人，当初大夏太子只看了一眼就被迷得神魂颠倒。只可惜看到她长相的人不多，因为她平时都会带着冥王亲自给她打造的面纱戴着，也没有无双公主的画像流传下来。说起那面纱呀，从来没有人打造过那种能隔绝人神识窥探的面纱。后来因为无双公主戴了，当时便掀起了一阵面纱风，无数女子都学着无双公主戴那种面纱呢。
灵界第一天才弟子与仙界第一美人冥界公主在一起的时候，不知道多少男女扼腕流泪啊，也令仙界震惊。因为冥王的名声并不好，九幽仙帝与冥王又是死对头，两个死对头的儿子和女儿竟然在一起，可想而知他们会听到多少反对的声音呢？三大仙帝就第一个反对，他们要让冥王死，自然不想冥王与九幽仙帝联姻了。所以当初他们在一起的时候压力很大，是吗？岂止是大呀，几乎没有人看好他们。不过再大的压力也没有让他们分开，所以啊，他们的爱情故事才会流传出好几个版本。先说这第一个版本啊，说的是他们是因为一场误会相识。灵天弟子出生时，仙界玄灵之气达到了最浓郁的状态，这是天地异象，证明其乃是携大气运而生之人，而他又是集七大圣体于一身的太古仙皇体质，乃是这一代中啊最有可能成为先帝的弟子。万年前的一位先皇还预言过，他是最有可能悟得长生之道，成为先皇的人。他修炼资质逆天，修的是无情道。传言灵天弟子性格冷漠，铁血无情，看女人的眼神呢，跟看石头没有区别。他与冥界公主是因为一场误会而认识。灵天弟子在妖界历练时，与他一同长大的朋友被杀，一切矛头都指向了冥界公主。正好冥界公主也在妖界，灵天弟子为了给朋友报仇，便去找冥界公主，但途中却遇到了一个受伤的女子，正在野外温泉中泡药浴。他布置的结界对灵天弟子来说呀，如入无人之境，于是他便撞见了香艳一幕。于是从未见过这种景象的灵天弟子脸红心跳了，心里啊如小鹿乱撞。老道，你怎么就知道人家心里如小鹿乱撞呢？灵天弟子是个负责任的男人，看光了人家，自然要对人家女子负责呀。于是啊，直接对该女子说出求娶的话。可惜此女子并非普通女子，她便是冥界公主。她觉得被冒犯了，娇喝一声：“登徒子拿命来！”与灵天弟子大战300回合，从白天战到晚上。还娇喝一声，真是醉醉的。灵天弟子修为高出冥界公主，但是他把她当成了未来的媳妇儿，自然不会下重手，一直让着公主。见公主还没消气，他便让她刺了一剑。公主没想到啊，这个俊美的男人竟然会生生挨了这近乎致命的一剑，心中闪过不忍，过来亲自给她疗伤。然后这公主原本的伤势加重，又变成灵天弟子照顾公主。公主心里感激，觉得这个男人啊并非登徒子。相处半月之后，两人便生死相许了。要不要这么多的心理状态啊？这第二个版本呢，就大不相同了，讲的是灵天弟子查到他朋友的死与冥界公主有关，正好遇上了秦广王，便与秦广王战斗了一场。这惊天动地的一战以秦广王输而收场。冥界公主那时候认为秦广王是除了他父亲之外最强大的敌人，没想到会有人战胜秦广王，便产生了好奇，乔装打扮一番去找灵天弟子。这个故事倒是值得推敲。结果冥界公主在见到灵天弟子之后，只觉得惊为天人啊，想要嫁给他。这都推敲个屁呀！果然民间故事不可信。但灵天弟子修的是无情道，对公主的火热追求视若无睹。最后公主便想了一个歪主意。公主想着呀，这样惊为天人又强大的男人，她必须要睡一晚上，才不枉爱慕一场。于是做了周详的计划，成功睡到了梦中情人，便一跑了之。灵天弟子觉得这个女人成功的引起了他的怒火呀，追到天涯海角也要找他算账。两人是你追我跑中产生了情谊，私定终生。
这狗血的剧情，赶得上那些年他看过的狗血小说了。编出这些故事的人，完全可以去写《霸道弟子爱上我》或者《冷血弟子别过来》这种书，保证在仙界畅销热卖。第3个版本更加离谱，讲在妖界大比上，冥界公主中了暗算，乃是一种慢性媚药。四处躲避无耻之徒的时候，遇上了凌天弟子。凌天弟子以身解毒，谁知冥界公主翻脸无情，将凌天弟子决然抛下。两人由此开展出一段旷世绝恋。哼，都是什么鬼？果然不能小看八卦人们的脑洞。不过故事的最后都相差不大。冥王死后，冥界公主难以独善其身，要为其父报仇，却被3大仙帝打得灰飞烟灭。凌天弟子历经艰苦，疯狂赶来的时候，只看到了冥界公主魂飞魄散的一幕。他冲冠一怒，形若癫狂，自然精血也要与3大仙帝拼命。3大仙帝对他出手，危机关头9幽仙帝赶来，救下凌天弟子性命。然凌天弟子从此却像死了一回一样，失魂落魄，双目无神，疯了一样找遍整个仙界，只为寻找公主的一丝魂魄。曾经的意气风发、天资可怕的凌天弟子，不再修炼，也不再管事。后来，这样一个惊艳绝俗的弟子，彻底消失了。天地间痴情男儿不少，但像凌天弟子这般感人至深的男人太难见了。老道不知道这故事中有多少真多少假，两人究竟如何相知相爱，也就只有他们自己知道了。总归是一段惊天动地的感情吧。好了，老道知道的都说完了。无双，你若是想知道更详尽的，不如问问灵界大势力的灵修，知道的肯定要比老道多些。不必了，我也只是好奇问问罢了。老道，你忙去吧。行，老道去也。娘亲，不如直接问爹爹吧。暂时还不行，你爹爹去了妖都，以七妖弟子的身份去觐见千星仙帝，我们不能让他有半点分心。也对，爹爹的处境很危险，如果让千星仙帝知道他看中的弟子被杀，还被爹爹顶替身份，一定会震怒的，说不定会杀了爹爹。西西，你也不用太担心，你爹爹从不做没把握的事儿，他既然假冒七妖弟子，定有他的计划。咱们要做的就是不让你爹爹分心。儿子知道。呀，哥哥，妹妹，你这么小就知道爱美了吗？哥哥，你小声，不要让娘亲听见哦。为什么不让我听见啊？娘亲，你这个动作太飘飘，小柔儿想看看。小柔儿看看，好不好看？好看，喜欢娘亲。那柔儿记住，你喜欢就要告诉娘亲。你可以玩娘亲的东西，但是啊，不能玩别人的东西哦。小柔儿记住了。你带妹妹出去玩吧，不过不要离开外城的范围，知道吗？好，娘亲，我明白。打听清楚了吗？回主母，属下已经打探清楚，楚江王的确与泰山王准备联手将冥界的鬼修斩尽杀绝。消息可真切。属下前进了四方城城主于洪的府中，亲耳所听见的。与于洪谈话的人是楚江王的大义子楚阳天，他们两人将作为先锋，与其麾下妖魔魔修于3日后前来剿灭鬼修。真当鬼修们好欺负，说绞杀就绞杀，说斩尽杀绝就斩尽杀绝，可恶！主母，这个楚江王与泰山王的确欺人太甚，不然属下选起斩杀了于洪和楚阳天，让他们的计划难以实施。不用，于洪和楚天阳只是泰山王和楚江王的狗，杀了他们只会让楚江王、泰山王打草惊蛇，加快动作。他们纵然不可怕，但是他们若是再联合其他店主，那就是麻烦事儿了。如今之计就是让楚江王和泰山王轻敌，到时候再一举消灭两人。可是
莫非就任由于红和楚阳天杀过来？等他们杀来，我们就来个瓮中捉鳖，让楚江王和泰山王觉得我们只是侥幸抓了于红和楚天阳，你和龙儿无需暴露实力，届时再斩掉两人的狗头。主母放心，此事属下会替主母做好安排，保证万无一失。好，你去准备吧，有什么事找老道就行。哥哥，那个就是魔修吗？是啊，那就是哥哥跟你说过的魔修。他们的魔鹰是小白泽最喜欢吃的食物。小白肯定饿了，哥哥，我们给小白带食物回去吧。站住！臭小子，赶紧滚回去吃奶去！九头鸟，住手！这里虽然是曼陀城，但你们也不能随便杀人。九头鸟这么凶恶，见人就杀，以后谁敢来你们曼陀城？九头鸟只会杀大恶之人，一定是两个魔修做了坏事，九头鸟才会动手。放屁！老子看这只九头鸟就是想吃人，他一个畜生，知道个屁的大恶之人！你满嘴屁话，连畜生都不如。你突然这么激动，看来你与这两个魔修是一伙的。那么今天你也别离开曼陀城了。你个臭小子，怎么跟你爷爷说话的？看来你这魔修是恼羞成怒了。很好，你们三人今天就把命留在曼陀城吧。我们曼陀城不欢迎你们这种作恶多端的人。这里有你个小屁孩说话的份儿吗？还不滚！大胆，怎么跟我们小公子说话的？看来你是不想活了啊！小公子，胆敢对公子小姐不敬，杀了他！杀了他们！大人的孩子岂是他们能羞辱的？我们曼陀城从不杀无辜之人，但你们三个魔修显然是做了坏事，心虚。你们如实招来，我能给你们留个全尸。你们若是嘴硬，那就只能成为九头鸟的口中食了。我不认识他们，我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妹妹，你靠后些，哥哥要杀人了。哥哥去吧。就你也想杀我？我一个人就能解决你这样的杂碎。既然如此，你不让其他人动手，老子就跟你打。阴险，狡诈，脸都不要了。好啊，我不会让别人出手的。小公子，不可！这个魔修是散仙境的修为，小公子，您不是他的对手啊。无妨。小公子竟然是散仙境界！小公子的骨龄才7岁多吧？这么年轻的散仙，简直闻所未闻。我们的小公子是天才呀！无双大人的儿子也这么强大，是我们鬼修城的骄傲啊！哥哥好棒！这两个魔修偷偷摸摸、图谋不轨，杀了吧！这是我弟弟弟妹的法宝，抓住这几个魔修，严刑逼问。让护卫队加强巡视，提醒鬼修们都提高警惕，不要再发生这种被害的事儿了。以后魔修进曼陀城，一律加收双倍悬疑师。是。娘亲，你是不是知道他们魔修的目的？3日之后，四方城的城隍官于红和楚江王大义子楚阳天会联合在一起，屠杀鬼修城所有鬼修，而鬼修最强的力量就在曼陀城。西西，你觉得他们这个时候杀人抢劫有何目的？娘亲，儿子明白了，他们也太阴险狡诈了，儿子以后会多加注意的。对，西西很聪明，儿子这一出去，不仅建立了威望，还立了一个小功，在鬼修们心中的地位上一层楼。娘亲，哥哥还抓了一只食物，我要去看小白吃饭饭。好，哥哥很棒，妹妹小柔儿今天也很棒。来，娘亲奖励小柔儿。
西西今天表现很优秀，娘亲也要奖励西西。我都7岁了。你们2个去空间里玩一会儿，待会儿就要出来睡觉喽。小主人，你们终于回来了。小主人，小白，哥哥怎么只有1个了？爹爹要把小金龙还给敖爷爷，所以带走了4只小金龙，还有1只小金龙留着陪着妹妹长大，所以他们分开了。我一定会对小金龙好的，小金龙乖哦，不要伤心。小柔儿给你吃石头。主母，你辛苦了，无需行礼。可有受伤？多谢主母关心，属下并未受伤。属下已经将仙丹送到了变成王弟子的手中。变成王情况如何？变成王还在闭关，不过有了仙丹，想必变成王的伤势会加快恢复。那就好，既然如此，我便可以放心闭关了。主子安心修炼，外城的事情属下与龙儿会安排妥当。你们做事，我自然放心。娘亲，妹妹呢？妹妹睡着了，在小白泽的背上呢。西西，娘亲要闭关修炼2万日，你呢？要一起修炼吗？不了，娘亲，我想多感受天地间的法则。您说过欲速则不达，儿子现在不着急了。很好，西西，你悟性很高，有些事情急不来，有的突破就在瞬息之间。你离感悟天地法则不远了。这2日我会将空间打开着，你可以带着妹妹随意进出空间，不过魔修狡诈，在外需得注意，知道吗？儿子知道。狗日的，我们竟然中了这般埋伏！楚兄，不用着急，你义父与我岳父必定会很快过来，到时必定拿下莫无双的头颅。对，还不能让他死得这么便宜，一定要狠狠地折磨他，让他痛不欲生，永世难以超生。他身怀巨宝，这个坤阵威力如此巨大，必定是神级法阵，我们一定要将这阵法拿到手。听说他还有一张神功，不知是真是假。我们中间一定出了叛徒。没错，一定是有叛徒把我们的计划给透露了出来。活着知道计划的，就只有我们2个。雨虹，你的意思是说，我联合穆无双坑自己人？我不是这个意思，定是穆无双手眼通天，有其他本事，是我们小看她了。这女人太可怕了，她一日不死，冥界难以安宁。对，必定要让她挫骨扬灰。胆大包天，一群孽畜！师父，孽畜，可恶的孽畜！2个废物！义父，是杨天办事不力，遭了那女鬼修的暗算。那女鬼修恶毒至极，竟然以此可怕的阵法吸收魔修妖修的生命力，简直要遭天谴。他好像是叫穆无双是吧？3番4次挑衅本店主，杀血姬2个兄长，杀楚河，真当本店主不存在？当初在城隍大比，本店主就该一只手捏死他。此女心机歹毒，楚江王，你往人还得谨慎为妙。那个黄毛小丫头也就会使些小聪明，任何阴谋诡计在绝对实力面前都是不堪一击。泰山王，你的胆子怎么越来越小了？连一个大罗金仙修为的女鬼都让你小心翼翼了。你别忘了，半年前在城隍大比上，你准备杀他这个小人物的时候，他是什么修为？你说的对，他的修为绝对有猫腻。此女不简单，短短半年就从金仙境初期晋升为大罗金仙中后期，她的修为一定有古怪。义父，一定要杀死穆无双这个女鬼修，她诡计多端，手段层出，还损失了这么多兄弟。此女有一件长钩神器，你要抢在太上王之前杀死她，夺取神器。好，要是为父抢得神器，你今日失职之罪，为父就不再追究。到时候为父还有重赏。海山王，你如此忌惮那个黄毛丫头，就由本店主去打前锋。
既然如此，本店主便等着欣赏楚江王你的威风了。爹，娘，我们会死吗？别怕，无双大人一定会救我们的。穆无双，本店主给你一个机会，立刻滚出来跪求求饶，本店主就放着鬼修城的鬼修一条生路，否则本店主杀遍所有的鬼修。是无双大人！无双大人！无双大人又救了我们！无双大人竟然继承到了仙王境吗？穆无双，你的成长速度超过了本店主的预料。当初本店主想杀死你就跟踩死蚂蚁一样轻松，不过现在你到了仙王境，在本店主面前也是一个死字。本店主乃是仙王境巅峰，你我之间相距的可不止一条鸿沟。本店主给你一个赎罪的机会，只要你亲手杀死你座下的九头鸟并自裁，本店主就饶了鬼修城鬼修的性命，如何呀？楚江王，你好大的脸啊！来我穆无双的地盘，还想要我自裁？你也太把你自己当根葱了吧！穆无双，给点不要脸！本店主当初就该一巴掌拍死你这个畜生！你一口一句狗胆畜生，除了这两句话，你就没有其他词了吗？词汇量少，就别学别人出来丢人现眼。牙尖嘴利，本店主今天一定将你碎尸万段！神器！海山王，你要跟老子抢？好啊，原来你一直等着的。是你跟我抢吧？穆无双的神器是于红先发现的，本店主早就已经将这神功当成了囊中之物。楚江王，你要是识相就跟本店主让开，将来本店主换了好颜店，说不定也给你换个。可笑！神器能者居之，老子修为比你强大，这神器注定是老子的。哼，是吗？什么？你竟已经到了仙王境巅峰？你隐藏的够深的。不过老子也同样是仙王巅峰，你要从虎口夺食，也得自己掂量掂量。哈哈哈！楚江王，你靠睡女人的增长修为扎实吗？要是扎实，你还用得着闭关巩固？你这一身气势也就哄哄外人罢了。海贼王，这黄毛丫头诡计多端，她定是故意引我们相斗，好少了一个对手。我们先一同杀死她，再讨论神器归属。也好，这丫头的确有古怪，我们一同出手，势必一击将她杀死，以免出现后顾之忧。哎，两个老狗说完了没有？给你们摆张桌子，让你们继续说行不行？你们还说下去，姑奶奶我都要睡着了。要打就打，不打就跪下求饶。姑奶奶说不定啊，还能饶你们两条老狗的狗命。楚江王、泰山王，你们自诩高高在上，没想到会有今天吧？早就跟你们说了，跪地求饶，说不定姑奶奶还能饶了你们两只老狗。唉，好好的机会都把握不住，我真替你们感到可惜。原来你早就算计好了，你是故意引我们一同对你出手，好狠毒的心计。这才是小手段呢，你们也太不中用了。令人失望啊！去死吧，楚江王！留了你这么长时间的命，是时候要回来了。
你们想走？我只是奉命行事，并非有意来陷害鬼秀，还望姑娘高抬贵手，就当行善了。对你这种人行善，我还怕遭天谴呢。没错，他们魔修最喜欢作恶多端。不过穆姑娘，我们妖修并非恶人。我与穆姑娘你无冤无仇，姑娘要是看得上于某，于某可以给姑娘当谋士，当手下，一定鞠躬尽瘁，死而后已。于红，你死不要脸，不说给他当小白脸呢？若是姑娘喜欢于某这张脸，于某就是当个小白脸也是乐意的。真无趣！你们把他们都解决了，楚江王和楚阳天的魔婴留着。没想到鬼修城竟然出了此等大事，竟然横空出世了一位如此强大的女鬼修。此女不除，我们冥界难以安宁啊！不如我们一同出手，将此女杀死，以绝后患。行啊，鬼修早该灭了，当初就该将他们全杀了。不过现在也不迟，我们联手3个仙王而已，挥手就灭了。正好剥皮给本店主当人皮灯笼。好，还是剥皮王最讲义气。宋帝王、血池王、天子王，你们意下如何？泰山王、楚江王已死，我们要接管他们的资源，那么这个仇自然要给他们报。没错，我们也不能白拿泰山王和楚江王的资源，替他们报仇是应该的。宋帝王、血池王，您二位怎么看呢？看来二位是不打算脏了贵手。既然如此，天子王、剥皮王，我们3人联手出动，也能将此人轻而易举地杀死。那是当然的，不过2个仙王境后期，1个仙王境初期罢了。泰山王与楚江王是中了奸计才死在了鬼修城，我们的修为全在巅峰境界，直接就能将他们碾碎。快去快回，我还有一张人皮面具没有完成。你们说的这么好听，还不是看上了那女鬼修的神器？我与大哥不去，我正好顺了你们的心思。血池王，神器嘛，没有人不想要，这是情理之中的。不过听闻鬼修城的那位女鬼修太过猖獗，杀死了很多妖修和魔修，再放任下去，威胁的就是我们的地位。我们这样做还不是为了冥界的安稳，你又何必这般嘲讽呢？就是，不去就不去，嘲讽个什么劲儿？你们要去就去，废话真多，磨磨唧唧跟个娘们似的。别多说了，我们走，免得那女修又布下什么阴谋。丑呀，哥哥，他真的好丑啊！怎么会有这么丑的东西啊？他是人吗？小柔儿从来没有见过这么难看的人呢。他好恶心哦！哥哥，你快看，他还在滴血，好脏啊！哥哥，他没有穿衣服，羞脸。哥哥，他在瞪我，好凶的眼睛哦！不过他真的太丑了，我要是这么丑，我肯定不会出门见人的。妹妹别怕，妹妹是天底下除了娘亲之外最漂亮的人，妹妹永远都不会变丑的。哥哥说的对，我才不会长得这么丑呢。丑就算了，他还不穿衣服，真是好恶心呢。该死的小东西！剥皮王别气啊，你看这2个小东西长得精致漂亮，用来做你的人皮灯笼最合适不过了。哇，哥哥，原来他有眼睛呢，小柔儿还以为他长得不是眼睛呢。脸上长得不是眼睛是什么？小柔儿以为他没有眼睛，那黑黑的2条是用毛笔画上去的。也是，那么大的人了，还没有妹妹的眼睛1半大，他要不眯一下，还真看不出来。待会儿本店主一定杀了他们2个小东西，送给剥皮王你做人皮灯笼。哥哥，什么是人皮灯笼啊？
住手！变成王，走！说来就来，说走就走，当我鬼修成无主吗？胆大包天，竟敢对我们动手！宋帝王、血池王，你们也看到了，那个女鬼修太猖獗了，我们都已经离开了，她竟然还对我们出手，连剥皮王都受了重伤。可恶，老子一定会杀了这个女鬼修！若再让此女强大下去，我们几大店主也会被她视为眼中钉的，绝不能让她拥有那么强的神器。你们若不是敌意满满的过去，她会上剥皮王吗？此女野心勃勃，总有一天她会杀尽我们十方炎殿。就算是我们刚才不杀她，她也会对我们产生杀心的。宋帝王、血池王，就算是为了我们冥界的安稳，绝对不能再留此女的性命。她若是联合电城王一起杀进来，定会生出大乱。此女不愁，我誓不为人。我一定会一寸一寸地割下她的皮肉，将她凌迟处死。我们杀回去，将电城王也一同杀死。如今秦广王闭关了200多年，根本无人能救他们。早点解决，少一个心头大患呢。还记得吗？当年秦广王说过什么？什么说过什么？你们这群蠢货！当年秦广王说过，4个甲子的时间，他必定破关而出。你们连这都忘了吗？秦广王应该出不了关吧？他当初都重伤垂死了，这才200多年，怎么可能出关呢？至少也得闭关500、600年吧。就算出关又如何？他肯定已经掉到了仙王境以下的修为，又有何惧？话不能这么说，秦广王这样妖孽人物，不能以常理度之。如果他真的出关了，修为还在仙尊境的话，我们若是动手杀鬼修，他必定会杀了我。不能再冒险了。电城王摆明了站在木无双那个女鬼修那，我们对他们动手，将来秦广王出关了，我们就没活路。不想死的这段时间就安静些，别跳来跳去，多学学第9殿的阿鼻王，低调做人才是正道，省得到时候连累了我们。血池王说的没错，到时间之前，先不要动手。没错，等到时候秦广王没有出关，我们再去杀那个片甲不留。今日多谢变成王了。娘亲，这是你的儿子和女儿？对，这是我的2个孩子。变成王看到我的孩子，似乎很惊讶。你女儿很像我的一个熟人。什么熟人？公主，太像了。你女儿和公主小时候简直一模一样，就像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一样。冥界的无双公主是吗？你与公主是什么关系？冥王是我师父，公主是冥王的女儿。对，她是无双公主。你也叫无双，你还有9头鸟，你到底是谁？你觉得我是谁，我便是谁。第7殿殿主变成王在此，恭迎公主归位，公主鸿福齐天。快请起，变成王无需多礼。说是师尊知道公主能重回冥界，一定能安息了。上回我不知公主身份，认公主为义女，乃为权宜之计，还望公主不要放在心上。无妨，我没有恢复前世记忆，对往事一无所知，有些事儿以后还得询问你。不知从前我是如何称呼你的？原来公主没有恢复前世记忆，难怪。我是师尊最小的徒弟，排行第9。公主以前叫我9师兄，不过因我不爱说话，公主爱叫我闷葫芦师兄。闷葫芦师兄，我从前是这样叫的吗？小师妹，这一回师兄以后绝不会再让你受到一点伤害了。别哭了，闷葫芦叔叔，呼呼就不难受了哦。不是难受，是难受。难受，难受，难受。好吧，难受。不是叔叔，是伯伯才对。为什么？因为我比你娘亲大很多。闷葫芦伯伯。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小柔儿，我哥哥叫西西。小柔儿乖，西西你也好，这是我送给你们的见面礼。这是
这是边城王的一番心意，就收着吧。多谢九师伯，我名玄熙。小师妹，小柔儿和玄熙的父亲是何人？也在冥界吗？他不在冥界，不过孩子的父亲，想必师兄你也认识。我认识。他姓龙。什么？凌天弟子？对，我爹爹就是凌天弟子。你和凌天弟子本就是一对，你没有前世记忆，也能和他重新相爱，说明你们是天造地设的一对。但是凌天弟子是九幽仙帝之子，天宫可能会难以接纳你。我无需谁的接纳，和我在一起的是凌天弟子，又不是他的家人，我也没想过要去天宫，所以师兄不必担心。而且我暂时不会把我的身份示与外人，九幽仙帝不会知道我的存在的。小师妹还是跟以前一样的性子。其实我只听说过凌天弟子，却不曾见过他一次。从前他来过冥界几次，我都在闭关，只听各位师兄说他是一顶一的美男子，且天资妖孽。各位师兄虽不喜他，但也挑不出毛病来。他来冥界的第一次就受到了各位师兄的阻拦，要打赢师兄们，他才能进去找你。那第一次他没有见到小师妹你，因为他输在了大师兄的手下。大师兄是秦广王吗？是，我差点忘了。小师妹，你已经没有了前世记忆。大师兄是师尊收的第一个徒弟，也是师尊最得意的弟子。小师妹，你是第二个。在你还未遇到凌天弟子之前，师尊给你和大师兄定下了婚约。后来你也猜到了，你遇上了真命天子，和大师兄悔婚了。哇哦！秦广王好像受伤不轻，听说他已经闭关200多年了。大师兄当初已经几乎重伤垂死了。这么严重？当年冥界气运滔天，11条龙脉盘踞在地下，任谁都眼红。3大仙帝抽走了龙脉精气，龙脉才枯竭。但即便是枯竭，也还能带来气运。那些想要成为仙帝却没有大气运的仙尊，便把主意打到了冥界的头上。我资质太差，大师兄和剩下的几名师兄强行地令我闭了死关，不到时候我无法出关。等到我出关之时，几名师兄已经战死。大师兄奄奄一息，等我出关交代了几句，便闭了死关。师兄，你不必自责感伤，都已经过去了，以后冥界只会越来越好。是，有小师妹在，冥界肯定会越来越好。大师兄过段日子也要出关了，他如果知道小师妹你回来了，一定会很高兴的。秦广王要出关了吗？可你不是说他……大师兄说过，4个甲子后他就会出关，为的是震慑那些外来的店主。这也就是今日宋帝王等人不曾对我们出手的原因。大师兄当初境界从仙尊境巅峰下跌至仙王境，至少需要500-600年的时间才能够养好伤势，200多年就出关，伤势最多好了一半。如果宋帝王、血池王等人对他动手，恐怕会凶多吉少。那他就不能出关，他出关的话太危险了。大师兄说到做到，他一定会出关。我觉得他明知危险也要出关，是想和宋帝王等人拼死一搏，保冥界安宁。大师兄要是知道小师妹回来，他更会愿意舍弃他的性命，为你扫平障碍。我不会让他死的，他为冥界做的够多了，怎么还能让他再牺牲性命？就算要替我扫除障碍，也要在他伤好之后。大师兄伤了根本，要养好伤，至少还需要300年的时间。现在冥界内忧外患，以大师兄的性格是不可能再养伤了。他伤了根本，连神药都救不了他了吗？神药？冥界早非当年。现在外界对我们冥界鬼修的态度，就像过街老鼠，人人喊打。3大仙帝将我们冥界的名声败坏得一干二净，抹黑得很彻底。如今鬼修都不敢去冥界之外的地方。好像的确如此。其他界域对我们鬼修厌恶。我也曾去过神域雪山给大师兄求神药，但是艰苦去到神域，连天尊佛都见不到，就被他的首席弟子打了出来，更别说看到什么神药了。也是我修为太低，如果同师兄们一样是仙尊境界，也不至于这般惨淡，连一抹神药都求不到。师兄不必自责，神域雪山的神药本就难求，并非你修为不高的原因。你不用再担心大师兄的伤势问题，因为我有神药。怎么能不担心啊？等等，你说什么？小师妹，你有神药？我有，1株够不够？不够就2株。2株？2株还不够吗？大师兄的伤势竟这般严重，是伤到了神魂吗？那3株够不够？够，2株神药足够了，不用3株。你告诉我，他伤势主要在哪儿？我待会儿就能把神药给你，你给大师兄带过去。
神药被封闭，若是贸然打开，冥界的强者势必能够感应得到。你最好亲自交给大师兄，不知数层结界才能打开，以免引起争抢。大师兄闭的是死关，我可能无法提前见到他。那现在离4甲子还有多久？还有半年不到。师兄把神药收好，届时你再交给大师兄，其余的事就交给我吧。明天弟子是否已归位？为何没有陪在你们母子3人的身边？他杀死了七曜弟子，现在正假扮成七曜弟子去见千星仙帝，想在我发现自己身份之前解决一些事情。什么？他胆子太大了，那可是仙帝，仙帝一眼就能看到虚妄。如果被仙帝发现他杀死了七曜弟子还意图不轨，千星仙帝绝对不会对他手下留情。不行，不能让他去见千星仙帝。恐怕他已经快到妖都了。听说千星仙帝的2个女儿都几千岁了，他还不把她们嫁出去，这件事是真的吗？确有此事，千星仙帝不配为人父，否则不会为了一己之私，为了能控制妖界弟子，剥夺他2个女儿自己选择良配的权利。不行，如果千星仙帝要把他侄女嫁给皇叔，他就把妖都搅得一团糟。我要去妖都。你要去妖都？我能修炼妖祖功法，算是妖修，再易容一番，又有谁能认得出我来？仙帝更不会关注到我这样一个小喽啰，不是吗？小师妹，师兄劝不了你什么，但是你要记住，师尊的仇现在还报不了。你若是去了妖都，千万不要冲动。我知道，我还有2个孩子要照顾，做什么事儿都会3思而后行的。我离开这段日子，毁修城修缮的事儿就交给师兄了。爹爹，你在哪儿呀？我是小柔儿，你有没有想我？我很想爹爹哦。哥哥和娘亲也好想爹爹。小柔儿想听爹爹唱歌、讲故事，还好想见到爹爹。爹爹是天底下最好的爹爹，可是爹爹都不能陪在小柔儿的身边。小柔儿想见爹爹的时候都见不到，一点也不好。小柔儿要和娘亲、爹爹哥哥去找爹爹。爹爹，我和娘亲哥哥一起来找你好不好？我们真的好想你哦。好，小柔儿，爹爹不能让你们过来，等爹爹处理完一些事情，爹爹就去找你们好吗？不行，爹爹已经答应了，不能说话不算数。哥哥说过，男子汉大丈夫要一言就什么，不可能反悔的。爹爹一定是不爱我们了，所以不让我们来找爹爹。爹爹是不是要娶新的老婆了，所以不要我们了？爹爹不会娶新的老婆，更不会不要你们。你们是爹爹心目中最重要的人，无人能够取代。那爹爹的意思是让我们过来吗？好吧，你们过来吧。小柔儿，让爹爹和你娘亲说说话。妹妹，让爹爹和娘亲说说话，我们立刻去收拾东西，准备去找爹爹了。我还要去收拾我的首饰盒呢。皇叔，小柔儿和西西都很想你了，他们闹着要找你。其实我也挺想你的。双儿，我也很想你，我会在妖都准备好等你们过来。不过你需要注意些。看起来皇叔应该不知道这是他的主意，他才不会让皇叔知道他是因为吃醋了要过去的呢。我知道了，皇叔，你现在在妖都如何？见到千星仙帝了吗？千星仙帝去了大夏皇朝一趟，还未归来。双儿无需担忧，我不会有危险，也不会让自己置于危险之中，因为我有儿有女，还有一个一生挚爱的女人，我还要与她过一辈子。妖都见，我要去收拾东西了。都老夫老妻了，他竟然还会因为听到皇叔的情话而脸红，好没出息啊！这个要带上，这个也要带上，哥哥还有这个。这套妹妹穿着很漂亮，也带上吧。好吧，听哥哥的。朱母，
主子吩咐，让我们2人同您一道去妖都。你们2人都一起去吗？是，这是主子的意思。主子不放心您和小主子。好，那你们准备一下，半个时辰之后就动身出发吧。无双，你就放心去办你的事去吧。鬼丘城交给老道我，你放心。这段时日也培养出了不少人才，老道一定会替你把鬼丘城打理得安安稳稳，让那些妖修魔修缩着脖子做人。你的能力我自是放心，有什么事你只管联系变城王就行。无双啊，你离开之前去城外看一眼吧。城外怎么了？当初你不是撒下了一些曼珠沙华的种子吗？后来啊，有鬼修把结出来的种子收集起来，撒在了护城河的周围。如今整条护城河上都种满了曼珠沙华，形成了一片红色的花海，十分壮丽。老道觉得你会喜欢。是吗？我去看看。娘亲，我们什么时候能看到爹爹？大概需要5日多的时间吧。我都迫不及待了呢。柔儿真聪明，还会用成语了。哥哥叫小柔儿的。哇，漂亮！和娘亲空间里一样的花花，这里更多。雪姬，躲什么躲呢？当初你不是很威风的威胁我，会让楚江王杀死我吗？怎么，现在不想杀我，替你2个兄长报仇了？无双大人，您在说什么？我怎么听不明白？我兄长作恶多端，是死有余辜，怎么能怪您呢？我早就没有想过要给他们报仇了。无双大人，您杀了他们，是为您除害，是替他们解脱。雪姬感激您还来不及呢。哦，感激我？那我刚才怎么感觉到你怨恨的杀意了呢？莫非你觉得你放出来的杀意，我堂堂一个仙王会感觉不到？无双大人，求您了，饶了我吧！我才金仙境界，怎么能威胁到您？您就当我是条狗，把我踢远了就是。不要杀我，别脏了您的手啊！放心，脏不了我的手。龙一，把这个魔女解决掉。先在这里休整几个时辰吧，你们去订几间上房。主母，属下去就好，让龙一在这里保护主母和小主子。龙一，我们就在前面茶楼里坐一会儿，你去帮我打探些消息回来。娘亲，爹爹不是说了，婚事成不了，为什么你还要龙一叔叔去打探那个关于女人的消息，还要龙一叔叔打探的仔仔细细，连那睡觉磨不磨牙都要打探？知己知彼，百战百胜。你现在不懂，等你长大就懂了。娘亲，哥哥，柔儿，你醒啦？待会儿娘亲带你去床上睡一会儿，给你布置结界，不让人吵到你，好不好？好。妹妹饿不饿？肚饿了。你们家的小姑娘真能吃啊，这么一大碗都能吃干净，不像我们家的吃几口就吃不下了。能吃是福，我真羡慕你们女儿胃口这么好。不要吃了，一点都不好吃。我要吃对面的玄金糕。玄金糕听起来好好吃的样子哎。对啊，特别好吃。娘亲，小柔儿也想吃玄金糕吗？我去给妹妹买。这个味道有些古怪。我要吃玄金糕。不许吵。娘亲，要不然把小柔儿的玄金糕送给她吧。夫人，玄金糕买来了。玄金糕。你还是别让你女儿吃玄金糕了，你看看她像是从恶牢里放出的一样，家里的美味珍馐她一点都不吃，只吃这里的玄金糕。好好吃。你刚才已经吃完了一大碗燕灵鱼馄饨，再吃肚子就装不下了。可是娘亲，我还想吃，太好吃了，是我吃过的最好吃的东西了。你看吧，这玄金糕也太匪夷所思了，我也尝过，味道很一般，孩子们怎么这么喜欢吃呢？
宝宝，把手指伸出来。不要。伸出来，娘亲就给你吃玄金膏。娘亲，好饱啊，肚肚怎么这么饱？西西，把玄金膏拿出来，看看妹妹还要不要吃。你刚才最喜欢吃玄金膏了，还要不要吃啊？才不要，太难吃了，我再也不要吃玄金膏了。丢掉吧。姑娘啊，你也帮我女儿放一下血吧，可怜天下父母心，我女儿这样，我的心都在滴血啊。无妨，举手之劳。娘亲，我再也不要吃玄金膏了。今日真是多谢姑娘了，要不是你帮忙啊，我女儿不知道要上瘾上到什么时候去啊。不必客气，姑娘今日帮了这么大的忙，我真是感激不尽。我家明日宴请宾客，不如姑娘带着孩子明日去我家做客怎么样？敢问夫人家在何处？我夫家是文人家族。文人家族？原来夫人是文人家族的，真是久仰。你别叫我夫人，我姓林，你叫我一声林姐姐就好了。林姐姐，我有一件事有些好奇，你既然是文人家族的人，也注意到对面玄金膏有问题，为何不直接抓了这里人，盘问清楚呢？现在文人家族上上下下都在准备山小姐的婚事，先帝发话要风风光光的让她出嫁，现在家族里哪里还有人分心出来处理这些小事啊？更何况这家点心斋是罗侯弟子的人开的。山小姐？是，就是被先帝带到西夏养大的山小姐。如今七瑶弟子已经成功晋升为仙尊，她和山小姐的婚事也该提上日程了。最近我们家族就在帮忙山小姐出嫁的事宜，明日宴会就是山小姐让办的，妖都有头有脸的女子都会参加，你就当来凑个热闹嘛。好一个喜事啊，这么热闹呢。林姐姐这么热情，我自当是要去的。早就听说文小姐大名了，明日我一定要看看文小姐瑕疵月韵才行。林姐姐还是快些带令爱回去吧，她年纪尚小，还需要好好休息一日。朱木，属下已经打探清楚了，文人家族很大，人多嘴杂，打探起来消息很方便。不过属下很好奇，朱木怎么突然想到关于文人言的事情？我方才见到了文人言的夫人林氏，恰好救了他女儿，她给我送了一张邀请帖。这张请帖是真的，看来朱母遇到的应该是文人言的夫人。那你给我说说，文人言在文人家族之中地位如何？文人言是文人家族的旁支，是下界飞升上来的，和文人里血脉不近。不过他资质优秀，在文人家颇受重视。颇受重视？既然在文人家族之中颇受重视，他女儿这件事为什么不出面？罗侯弟子手下的人开了一个糕点斋罢了，又不是罗侯弟子开的，罗侯弟子也应该给他文人家族面子啊。朱母，那个糕点斋其实就是罗侯弟子开的，而这些糕点斋在妖界还有几十家，在别的城市也有很多家，糕点价格极贵。就是罗侯弟子为了敛财，不光是罗侯弟子，连文人凌烟也参与了进来，所以文人言和他的夫人林氏不敢出面。文人凌烟又是谁？文人凌言就是千星仙帝的小女儿，千星仙帝将她许配给了罗侯弟子，千星仙帝的另一个大女儿名为文人凌婉。千星仙帝的两个女儿不是很排斥这种婚事吗？罗侯弟子和文人凌烟现在关系很亲近。罗侯弟子此人能说会道，油嘴滑舌，文人凌烟的态度改变也是情理之中。也是，为了讨好千星仙帝，他堂堂弟子竟然编排出一场戏，女人被他哄得团团转也是正常。罗侯弟子的事儿暂且不提，你先说说文人山的事打听怎么样了？文人山最喜欢研究上古留下来的东西，如今正在一个上古神迹之中，还未回到妖都。哦，不是说婚期将近吗？都这个时候了还在外面跑？主子一定不会和文人山派堂成亲，您大可放心，主子定有办法。我有什么好担心的？他想和谁拜堂就和谁拜堂。主子对卓母一心一意，天地可见，在主子的眼里，别的女人跟母猪没有任何区别。你们主子我自然是信得过的，但龙姨你刚才不是说文人山原本就对七瑶弟子有情谊在，说不定明天回来了就去投怀送抱了，我还能管得了文人山的手和脚吗？
娘亲，明天我们要去参加文人家族的宴会，到时候就能看见文人山了。他若是缠着爹爹，咱们就杀了他。也好，正好我研制出了仙品毒丹，能杀人于无形。如果他对你爹投怀送抱，我保证他死无全尸。就是先帝来了，也查不出是为娘下的毒。娘亲的仙品毒丹这么厉害，不如我们明天把整个文人家族都毒倒，都是妖帝的族人，杀了他们，妖帝也少了助力。你怎么不说把千香仙帝也毒倒啊？如果可以的话，儿子倒是想啊。这几日你们也辛苦了，你们先去休息吧。等皇叔见完千香仙帝，我们再过去。是，周末。如果皇叔在这里，就更好了。他心意一动，忽然想起了什么，手中顿时多了一块普通的玉佩。玉本身没有什么光泽和亮度，便是丢到大街上也没人会捡的那种。但是当初他一握在手里，就感受到了繁复而强大的力量，仿佛里面藏了整个浩瀚无垠的星空和宇宙。只因这是冥王的遗物，普天之下只有他一人能够感受到这枚玉佩的特别之处。木无双将神石放入了玉简之中，一个如结界般的光幕立刻挡在了他面前，坚韧无比，拦住了他的探查。他感觉以他的境界根本不能撼动其分毫，也许连仙尊境都无法强行将其破开。但光幕扫过他全身之后，结界般的光幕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四周没有墙壁，而是无尽的虚空。这是什么地方？他本以为冥王留给他的是一部功法或其他什么，万万没想到竟是会这样的一座虚空中行驶的神塔船。那这神塔船存在的意义又是什么？这个答案也无人能够回答他。这里也有长桌和座椅，不过却只有12个座椅了。桌椅的材质仿佛比下面的更好，给人一种极其玄妙的气息，就好像神器上的契机。这个神塔究竟是什么来历？我有预感，我的修为至少要在仙王境中期，才能进入神塔船第3层。皇叔还在赤日宫，位置没有变动过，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出来。我还是先修炼吧。主人，小白泽把楚阳天、雪姬还有楚江王的几个义子的魔婴都偷吃了，所以现在又沉睡了。他也不怕撑着，你们把楚江王魔婴看好，暂时不让小白泽吃。他还吞噬不了仙王境的魔婴，吞了容易爆体而亡。主人，我们记下了，下回有魔婴，我们就替小白泽收起来。嘿，玄晶糕，好吃的玄晶糕，今夜半价，仅售1000上品玄灵石一包。半价还有1000上品灵石，坑爹呢！罗侯弟子真是黑心，这小孩子上瘾，然后授以高价，这和地球上近代的鸦片侵入有何区别？西西，我们下去搞点事情。好啊，娘亲。娘，我要吃玄晶糕。爹，快给我买，我现在就要吃玄晶糕。买，给你买。别哭了，快起来，还不嫌丢人吗？造孽呀！我上辈子造了什么孽？为什么要把我聪慧可爱的儿子变成现在这样？谁说不是呢？你孩子已经上瘾严重了，再继续给他吃，不出10天，他就会变成痴傻儿。你这话是何意？难道这玄晶糕还会变得痴傻？你们看他的眼睛，是不是很空洞无神，不清透，不天真，不像是一个幼童的眼睛？姑娘，我儿子真的会变成痴傻儿吗？再吃下去一定会。不行，我不能让我儿子变成痴傻儿。他以前小小的就聪明懂事，就是这害人的玄晶糕把我儿子变成了这样。那我们的孩子呢？你们的孩子也是一样，只要是吃了玄晶糕，上瘾的毒素侵入神经，最终会影响大脑。到时候除非有神药，否则谁也救不了他们。那有什么办法呀，姑娘？当然有，不让他们继续吃，过一段时间就会慢慢恢复了。可是孩子们上了瘾，不吃就闹，把自己身上抓得到处都是血痕，绑住手脚后，连舌头都差点咬断了。
跟失去了理智的凶兽一样胡乱发疯，其他说明东西都不吃。不给他们吃玄精膏，会饿死他们的。放出神经中的毒素，自然就不会上瘾了。不过小孩子的神经是最脆弱的，稍有不慎就会出事。那该怎么办？我娘亲有办法可以救你们的孩子。别急，我会帮你。这是怎么回事啊？怎么突然就吐了？估计是催吐啊。娘，儿啊，饿吗？还吃不吃玄精膏？不要，我再也不吃玄精膏了。谢谢恩人，谢谢恩人呐。她自己作为2个孩子的娘亲，将心比心，最能体会这些父母的感受。小孩子何其无辜，怎么能做罗后弟子敛财的牺牲品呢？而且罗后弟子这是要毁了这些孩子的将来，他既然遇上了，定是要帮的。姑娘，白天就是你帮了文人言的闺女，对不对？我想起来了，就是你。求你救救我家女儿吧，我女儿也和这个男孩差不多的症状了。好，你过来吧。娘亲，我好饿。告诉娘亲，你想吃什么？吃馄饨。好，乖女儿，娘亲带你去吃馄饨。再让他养10天半个月就会全好起来。不过你要注意的是，以后不能再让他碰玄精膏了。那种害人的东西，我一辈子都不会让我女儿再碰一下。不用急，在场的人我都会救，你们排队吧，一个一个来。有群众举报，这里有个女人在剧中闹事，无关人等立即散开，否则我青雷宗执法堂办事殃及了池鱼，就不好了。执法弟子在。此女在我青雷宗范围内妖言惑众，聚众闹事，将她就地正法，以儆效尤。你这老头子白长了几千年岁数，睁眼说瞎话的本事倒是不错，那你给我说说，我如何妖言惑众了？你这妖女竟敢顶嘴！本长老今日一定让你死得明明白白。你在此处联合几个人一起演了一出戏，抹黑玄精膏，竟然说玄精膏会让人吃了上瘾，不是妖言惑众是什么？抹黑真是可笑，玄精膏吃了令人上瘾，妖毒现在恐怕无人不知吧？你却跟我说我是故意抹黑玄精膏，看来你是眼瞎心盲，耳朵也有问题吧？还是说执法长老你是罗侯弟子的走狗？如果是走狗，那就能够理解为什么你要说我抹黑玄精膏了。狗胆包天，大逆不道！老狗，这就恼羞成怒了，真是不堪一击。来人，此贱婢胡言乱语，公然污蔑本长老，将他拿下，就地处决。仙王镜，贱婢对我青雷宗弟子出此重手，也真是活腻了。你们要杀我，我连还手都还不得了，天底下断没有这样的道理。死老狗，我看活腻了的是你才对吧？你说本长老活腻了，可笑！你不过是仙王初期，而本长老比你先进入仙王境几十年，你以为凭你的能力就能将本长老杀死？我能不能杀死你不重要，我的2个手下能杀死你就行了。你这老狗，刚才还说我活腻了，怎么这么快就认怂了？堂堂青雷宗的执法堂长老，就这点胆量和魄力，可笑之极啊！你等着，我青雷宗是不会放过你的。暂时不用管这条老狗。你们还有谁想给孩子治疗？救我儿子，大不了我们一家以后不住在青雷宗就是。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儿子变成一个傻子，否则我一辈子都良心不安的。求仙子救救我的孩子吧！排队吧。此女子实在太嚣张，简直就是不把我们青雷宗放在眼里。对方有3个仙王，定是某方大势力之人，绝非普通之辈。我们青雷宗总共才3个仙王，那女人2个手下全是仙王，又怎么会瞧得上我们青雷宗？那该怎么办？难不成眼睁睁地看着他们在我们眼皮子底下救那么多人？到时候
罗侯弟子定会怪罪于我们青雷宗，自然是将此事禀告给罗侯弟子，该如何处置，他自有想法。我们最多是办事不力，不至于背整个锅。哼，还忘了恭喜七曜弟子，先帝赐婚，马上就要娶文人山小姐。不过不知清酒姑娘知道这件事会作何感想？这就不劳元阳弟子费心了，你还是尽早养好伤势，免得再被先帝说你非但没有长进，还退步了。元阳，你下回可得努力了，这回连先帝都夸我有进步，你本是我们中最强的一个，现在连本弟子都不如了，先帝不失望才怪呢。七曜，恭喜你要与我们妖都的第一美人山小姐成亲了，这可是一件喜事一桩啊！走，哥哥带你去喝酒庆祝庆祝。喝酒就不必了，不过此事的确值得庆祝。听说山小姐这次在上古遗迹中得到了2枚可传承的深渊玉剑，她放出话来，其中1枚深渊玉剑将送给她未来的夫君，本弟子若是与她成亲，另外1枚深渊玉剑便是本弟子的人了。今日本弟子要去参加文人家族的宴会，去见山小姐，所以下回本弟子再请元阳弟子和罗侯弟子喝酒吧。那就提前再恭喜七曜弟子一声了，你得看好山小姐，别让她嫁给别的男人。狗胆包天，竟然有人敢拆本弟子的台，活腻歪了！走，本弟子就是追杀到天涯海角，也必将其剥其皮骨，大卸8块。双儿，你又带着儿子闯祸了？皇叔的声音实在太勾人了，七曜弟子声音听起来中气十足，看来是春风得意，要抱得美人归了呀。抱什么美人归啊？天底下只有我的双儿才称得上美人，双儿这是想让为夫抱一抱了。老不休，双儿这是嫌为夫老了。你别油嘴滑舌，快点正面回答，千星先帝是不是给你赐婚了？罗侯弟子已经找来，你甩掉后头的尾巴，重新易容，我来找你和儿子。谁要你来了？七曜弟子，您大驾光临，小的有失远迎，不知您需要点什么？本弟子随意看看，你退下吧。双儿，你想不像为父啊？谁想你了？不要脸！双儿乖，别生气了。为父就算是顶着七曜弟子的身份，也不会娶别的女人，生生世世和你一人拜堂就足够了。可是先帝不是给你和那个文人山赐婚了吗？你肯定都答应了。双儿真是聪明，对为夫了如指掌。为夫还没有说，你就猜到了。先帝昨天的确已经赐婚，不过最后与文人山成亲的人不一定是七曜弟子。这是什么意思啊？会有人抢着要成为文人山的男人。双儿放心，为夫从来不会出纰漏。只要他不以七曜弟子的身份娶其他女人就好。皇叔是他的，任何女人都不能染指他。双儿，你转过头来，让为夫好好看看。我易容成这样，有什么好看的？你易容成什么样，都是我的妻。我看过我的妻子，有何不可？以后我们能光明正大在一起了，我给你看个够。现在你还是先告诉我你的处境如何？千仙先帝有起疑吗？千年先帝是老狐狸，想要糊弄他自然不容易。但双儿放心，为夫来妖都之前就已经计划周全，昨晚为夫已经应付了过去，他不会再起疑。我的处境现在很安全。双儿，等解决完妖界的事，为夫就陪你去冥界住一段时日，可好？真的？真的。皇叔，你要是说话不算话，我就带着孩子改嫁去。七曜弟子看其他的吧，这边还有更好的仙器，楼上也有上品仙器，很多都精致强大，女子最为喜欢了，保证您送给山小姐会很喜欢。双儿，你要是敢找其他男人，我就把你绑起来，让你除了在我身边哪里都去不了。虽然他很想被皇叔绑起来，你说话算话，就不会有其他事情发生啊。你还是给你的山小姐选礼物吧。七曜弟子，您上来看看，这上面有许多矮人族大仙师锻造的精致仙器，您尽管随便挑，就当小的送给弟子您的大婚礼物了。皇叔，你快去挑啊，白送的，不要白不要呢。掌柜的，
本弟子要做什么，需要你来安排。本小姐路过，好像有听到有人在叫本小姐的名讳，但没想到七曜哥哥也在此处。山小姐，这就是文人山。你这刁民，看见山小姐还不行礼？珍珠不得在弟子面前无礼，听到没有？山小姐饶你一次，下回你再见到山小姐还不行礼，就不要怪我们不客气。识相的赶紧滚开！七曜弟子和山小姐身边，是你这种人能随便站的吗？文人山，你的侍女越来越骄纵了。主子已经发了话，她还敢在这里吵吵嚷嚷，聒噪。是本小姐太惯着底下的人了。珍珠，你下次再在七曜哥哥面前这般聒噪，本小姐就让人拔掉你的舌头。珍珠再也不敢了，小姐弟子别怪罪。七曜哥哥，刚才我听掌柜的说你想送给我礼物。七曜哥哥，其实只要是你送给珊儿的东西，珊儿都喜欢，还不快去给你珊妹妹买礼物去。双儿，我这是第一次见她，说实话，她长什么样我都没有印象。我要买礼物，也只会给你和儿子女儿买。这还差不多。文人小姐可能误会了，本弟子过来不买什么礼物，只是随意看看罢了。原来是本小姐误会了，让七曜哥哥见笑了。哦，对了，还要告诉七曜哥哥一个喜讯，我这次从上古遗迹中得到了2枚深渊玉简，我已经将其交给了我大伯保管。当我大婚之日，大伯就会将深渊玉简分别给我和我的夫君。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另外1枚深渊玉简就是七曜哥哥你的。深渊玉简是什么东西？听起来好像很厉害的样子。七曜哥哥，今天文人家族会举办一场宴会，你可一定要到场哦。皇叔，答应他，我手里有请柬，今天去参加这场宴会，咱们也去凑凑热闹啊。那珊儿就先走一步了，七曜哥哥，待会儿见。小树头，走了。弟子，我们还没有找到昨天闹事那个女人。废物，连个女人都找不到，她到底救了多少人？至少上千个孩子。一定要找出这个女人，将她大卸八块，方解本弟子心头之恨。弟子，属下发现七曜弟子对文人山小姐的事情一点都不热衷，刚才在仙气行还公然落了山小姐的面子，让山小姐脸色十分难看。此事当真，他七曜竟然还看不上山小姐？千真万确，属下亲眼所见。那深渊玉简的事情，你探查出来没有？到底是真是假？属下亲耳听见山小姐说，她在上古遗迹之中得到了2块深渊玉头，并已经将其拿给妖帝保管，说是等她大婚之日，妖帝会将这2块玉头分别给她和她的夫君。这么说来，山小姐真的有2块深渊玉简，好逆天的运气。妖帝有没有说何时给七曜和山小姐准备婚事？妖帝已经交代下去，让文人家族准备了，1个月之后就是大婚之时。1个月？今日文人家族有个宴会，山小姐邀请了七曜弟子参加，您要不要也去凑凑热闹？那是自然。你们给我继续找那个女人的下落，找到直接当众将她杀死，手段越残忍越好，最好找到她的家人全部诛灭。胆敢在本弟子的头上拔毛，就算被株连九族的觉悟。弟子放心，就算把整个妖都翻个遍，我们也要将此女找到。你派人给我打听打听，清九姑娘是什么人，和七曜弟子是何关系？皇叔，深渊玉简是什么东西啊？深渊玉简可以说是一把代表身份的钥匙。打开什么钥匙？为什么能象征身份？可恶的皇叔，你给我等着！等着什么？要在床上等着吗？美男计是行不通的，皇叔你就是剥光了躺着也没用，快点告诉我，不许卖关子！双儿，为夫倒想试试能不能行得通。是你妹啊！难道皇叔真想试试美男计剥光了的那种？光是想想这个画面就想流鼻血，都老夫老妻了，不带这样撩人的。元阳弟子到。没想到这么快就能再见到元阳弟子。让本弟子坐在这里是什么意思？灵颜公主交代了，过一会儿罗侯弟子会来，这个位置是留给罗侯弟子的。娘，我都替他尴尬。本弟子想坐哪儿，还轮不到你智慧。
鸳鸯弟子若是喜欢这个位置，那便坐这个位置吧。下回我们定会多加注意。有时候也不能只看表面，不能因为他的出丑就小看他，不把他放在眼底，说不定只是障眼法。七耀，你最近风光得很啊！既然你要和山小姐成亲了，你前些天得到的那个美人，不如让给我玩玩吧。你看来清酒在七耀心里分量不低呀，难怪听手下说，刚才仙气行七耀公然落了文人山的面子，想必他本是要给清酒姑娘买仙气，而不是给他文人山。七耀动什么怒啊？本弟子也是为你着想。你和山小姐的婚事是先帝亲口赐下，这还没成亲呢，就有一个女人与山小姐分享宠爱，先帝肯定无法容忍。到时候，所以你不如把清酒姑娘送给本弟子，本弟子保证让她吃香喝辣，不受一点委屈，比跟着你好多了。岳阳，你这么说，考虑过凌婉公主的想法了吗？你和凌婉公主的婚约也是先帝赐下，本弟子不能有别的女人，你就能有吗？本弟子如今根基受损，离仙尊还差108000里，就算本弟子想娶凌婉公主，先帝也不会同意。本弟子自暴自弃又如何呢？本公主不允许你自暴自弃，元阳，你太让本公主失望了。上公主见笑，既然公主失望，还是早些禀于先帝吧。元阳弟子果然不简单，好一个以退为进。你是本公主的未婚夫，本公主岂能眼睁睁地看着你自甘堕落？你告诉本公主，你究竟想不想娶本公主？试问整个妖界，会有谁不想娶先帝的女儿呢？尤其是大公主，美名远播，号称妖界第一美人。我还未成弟子之时，曾远远见过大公主一面，为此神魂颠倒，不可自拔。可是我无用，没办法成为仙尊，也无法风风光光迎娶大公主了。不过是一时挫折罢了，何至于让你这般自暴自弃？本公主给你10年的时间，你若是10年之内无法成为仙尊，本公主再与你解除婚约。看到没有，元阳弟子的心机才是真的深沉，连年纪比他大的文人凌婉都被他3言2语所蒙骗了。娘亲猜的果然没错，他一开始的易怒暴躁都是为了给后面做铺垫的，让这个妖界长公主相信他是因为他的原因而变了心性，现在又突然欣喜，让长公主认为他在他心目中的地位很重要。没错，我儿就是聪明，对于这种人可得防着点，说不定将来你也会遇到这样心机重的人。儿子记下了。双儿，你惹事的苦楚来了。来了就来了，反正有人给我兜着。还忘了恭喜七曜弟子了，七曜弟子笑得这么开心，真是春风如意啊！就是不知道等会儿山桃妹来了，七曜弟子还笑不笑得出来？七曜不知二公主何意？你就装傻吧，待会儿你就装不出来了。林烟，过来坐吧，我给你精心准备了柔软的仙兽坐垫，还特意令人给你重新沏了一壶你最爱的神域雪茶。我的灵嘴准备好了吗？那是当然，你最爱吃的朱雀果还是我亲自给你摘来的。朱雀果？是啊，这是赫连家族的朱雀果，好像姐姐也很喜欢吃朱雀果吧？只是可惜了，罗侯只摘了2颗回来，还不够妹妹塞牙缝的，否则妹妹定给姐姐分1颗了。姐姐别气，妹妹分你1颗就是了，再生气脸可就老得快了。大公主，元阳早些便听说您爱吃朱雀果，每年便去赫连家族求一枚，但一直没有勇气送给您。今日恰逢机会，这朱雀果您收下吧。果然还是这么美味。元阳，你有心了，本公主会好好享用你送给本公主的朱雀果。能得公主喜欢，就是让我肝脑涂地也在所不辞。娘亲，朱雀果看起来很好吃的样子，妹妹要是见到了，肯定很想吃。什么好吃的，你都会想到你妹妹。妹妹本来就应该得到这世间最好的东西。好，咱们都宠着你妹妹，等下回有机会去灵界，咱们给你妹妹摘朱雀果吃。元阳，咱们3个弟子的座位从来都是按照实力来划分的，你坐错地方了吧？罗侯，不过是个位置吧，值得你堂堂弟子这般大呼小叫？还是说你觉得本公主的未婚夫配不上那个座位？大公主，我可不是这个意思啊！如果按照您说的做，那元阳应该坐七曜的位置，我是二公主的未婚夫，应该坐第2，那七曜得坐最末的位置才对吧？对啊，姐姐，不如你让七曜弟子让让位，让你家的元阳弟子坐。不过是个位置而已，你们谁想坐尽管坐，2个弟子为了一个座位争起来，也不怕人笑话。
珊儿见过两位姐姐。珊儿，你排场可真大，连我们都比不上你呢。姐姐啊，你可别生气，这是家族另外给我拨来的几个侍女，毕竟我要大婚了，需要做的事情很多。我想两个姐姐啊，离成婚还早得很，还不知成婚的琐事有多少呢。黄云山，你少得意。姐姐啊，你看你又误会了吧？我这又不是得意，只是在为姐姐们担忧罢了。两个弟子也不争气些，早点把姐姐们娶回去，免得受相思之苦嘛。我未婚夫是仙尊，他做客人首位，乃是理所应当之事。两位姐姐还是别争了，别徒生了笑话。一个位置而已，的确没什么好争的，我就这里就行。不过珊小姐，你对七曜这么贴心，可是七曜似乎不太领情呢。我听说今早在仙气行，七曜居然公然让你没面子，您难道就不想知道这是为什么吗？吼，终于要到重点了。罗侯弟子，你这是什么意思？罗侯，你想说什么？我自然是要告诉珊小姐一些事实，免得珊小姐受了蒙骗，婚后过得不幸福。哎，小姐幸不幸福，那就与你罗侯无关了。怎么无关啊？你可是本公主的堂妹，我们当然是希望你过得好。七曜弟子心有所属，我们又怎么能瞒着你呢？本小姐不信七曜是这种人，你们不要血口喷人，胡言乱语。什么血口喷人？我们说的是事实。七曜在仙气行是去给他相好买礼物的，结果你跑了过去，以为他是给你挑选礼物的，你还问他索要礼物，他当着众人的面说是你误会了，他只是随便逛逛而已。当时看到这一幕的人可不少，你说还说是我们胡言乱语，我们找个人对质就是了。珊儿妹妹，我还知道你家的七曜弟子喜欢的女人叫什么名字呢？她叫清九，元阳弟子，你说是不是啊？元阳，你也知道此事。七曜哥哥，元阳弟子说的话到底是真是假？这还用说吗？元阳弟子骗你做什么？我们现在给你揭露出来，是让你看清七曜弟子的心思，免得以后成一对怨偶，不幸福。我这做姐姐的是会心疼的。心疼？你就差点放鞭炮让全妖族的人都知道了。我问的是七曜哥哥，没有问你。七曜哥哥，你是不是真的已经有了心仪之人？是又如何？不是又如何？是又如何？不是又如何？如果不是，那就是罗侯弟子他们污蔑于你。本小姐自要去大伯那里讨要公道。如果是，那你就立即与那个什么清九姑娘断绝关系，否则这婚不成也罢。就是啊，这你们还没成亲，这事儿可好好理一理。七曜若是实在舍不得那女人，大不了冲冠一怒为红颜，去和本公主父亲说一说。父亲他不是不明理的人，说不定还会为你和那女人赐婚呢。珊儿也能再找一个心爱的男人成亲，这未尝是件坏事。娘亲，你觉得爹爹会承认吗？西西，你觉得呢？我觉得爹爹不会承认，他现在的身份是七曜弟子，如果承认了，这个珊小姐肯定不仅会很生气，还会找先帝告状，到时候先帝会找爹爹麻烦。你说的有道理，但是你爹爹肯定会承认。为什么？直觉。七曜弟子啊，你别沉默呀，大男人敢做敢当，有什么不能说的？是没什么不能说的，本弟子的确有心仪之人，与她两情相悦，情投意合，是本弟子最爱的女人。七曜弟子真是深情，令本公主不禁动容。珊儿，七曜弟子既然与那女人情投意合，你还是不要做第三者，插足他们的感情了。此事姐姐会告诉父亲，让他另外给你择家婿。我才是七曜哥哥名义上的未婚妻，该退出的是那个狐狸精才对。既然七曜弟子他明知有未婚妻，还与其他女子有了首尾，那就是七曜弟子的错了。本公主这就替妹妹你禀告父亲去，让他给你做主，他最疼爱你了，想必一定会取消你们的婚约，这样妹妹也不算受委屈了。本小姐无需你们狗男耗子多管闲事，这是本小姐与七曜哥哥之间的事，用不着你们插手。我们好心帮你，你说我们多管闲事，真是不识好人心。且听珊儿妹妹的意思，是要原谅七曜了。珊儿妹妹可真是大度啊，你现在就这般纵容她，以后岂不是让别的女人骑到你头上去了？哎呦，我的小祖宗们，你们怎么吵起来了？和气生财，和气生财。母亲，您怎么来了？我若不来，你们还不得吵得整个妖都听见了？公主们莫怪，珊儿她这是在气头上，才会和你二位顶嘴，你们别放在心上。珊儿，快跟你两位姐姐道歉。两位姐姐对我这般挑衅，我连还嘴都还不得了。今天就是大伯在这里，也会向着我。
我们可不敢让他道歉。神母，你别说这种话了，回头父亲还得惩罚我们。怎么会呢？怎么不会啊？妖都谁不知道，珊儿妹妹才是父亲最喜欢的孩子。有人还说珊儿妹妹是父亲的私生女呢。二公主别开这种玩笑，珊小姐是老爷和夫人亲生的，先帝看珊小姐聪明可爱，才带到赤日宫养大。不过珊小姐能有这般出息，可不是因为先帝把珊小姐当亲生女儿一般养的吗？对对，先帝疼珊儿，把珊儿当成亲生女儿一般对待的。神母，珊儿妹妹是你亲生女儿，她的婚事你有权决定。我们认为七曜弟子不是良配，正劝她解除婚约呢。你还是开解珊儿妹妹，让她想开点吧。珊儿，既然七曜弟子已经有了心仪之人，咱们不如让先帝重新给你找个更好的男人吧。你闭嘴，我的事情不用你管。真不孝，对亲生母亲都这般无礼，你的品性堪忧啊。是先帝旨意，七曜弟子与文人山天作良缘，本帝承佳人之美，令其择良辰完婚。多谢大伯。七曜哥哥，这是先帝下的旨意，你不可抗旨吧？不敢，七曜接旨。娘亲，爹爹还要娶那个文人山。你爹肯定另有主意，放心吧，这婚事肯定不能成的。母亲是见不得我好吗？乔珊小姐说的这是大喜事一件，夫人肯定在思考要给您准备什么嫁妆才配得上您的婚礼呢。夫人，您就别苦着一张脸了，惹得珊小姐生气，又与您生分了。七曜弟子就算有心仪之人又如何，死了不就没了吗？感情是可以今后再培养的，将来等七曜弟子成了先帝，这小姐就是第二个先后了。是这样吗？当然，娘也想你出嫁的时候风风光光的。先帝都说你与七曜弟子是天作良缘，说明你与七曜弟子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儿，娘高兴还来不及呢。听闻珊小姐得了2枚深渊玉简，还真是要恭喜珊小姐啊！什么？简直不可思议啊！深渊玉简极为难得，几千年都不会有1枚深渊玉简出现，珊小姐居然有2枚。珊儿妹妹，你真的有2枚深渊玉简？那是自然。本小姐这次在上古遗迹之中运气极好，这2枚深渊玉简就像是一直在等着本小姐一般。本小姐才进入遗迹之中，他们就突然飞到了本小姐的手上，甩都甩不掉呢。放屁，还甩都甩不掉，给我们开开眼呗。这么宝贵的东西，本小姐自然是交由大伯给本小姐保管了呀，免得有人打我玉简的主意，把我害了，那我岂不是亏大了？哼，你堂堂先帝的侄女，谁会害你？有深渊玉简就能进入传说中的深渊塔船，如果运气好，说不定能碰到永生界的大人物投影而来，指点几句，也许就能悟出永生之道，获得永生了。这么重要的东西，二姐姐，你认为我会放到自己身上吗？弱弱的问一句，什么是深渊塔船？皇叔不告诉他，他自己问还不行吗？文人家族现在真是一届不如一届，现在连阿猫阿狗都能随便混进，待会儿一定要让文人灵颜丢脸。这人是谁？本夫人怎么没见过？夫人，这是我朋友，是我给他请帖，让他进来长长见识的。我这就令人把他们带出去，你快给珊小姐道个歉，以后切莫胡乱插话了。无碍，不知道深渊玉简的人多了去了，这位大姐不知道也是正常。大姐，大你妹的姐！老子骨龄才20多岁，你骨龄都快上千了，还好意思喊老娘大姐？你也瞎吗？愿闻其详。深渊塔船你没听过也正常，因为只有大家族或者修为顶尖的修士才能有机会接触到这个层面。你嘛，才这点修为，自然是接触不到这种层次的。文人山自己也才大陆极仙修为，骄傲什么呀？他仙王境，骄傲了吗？现在的人一点都不知道低调。你是武红江的孙女儿吧？你来给他解释解释深渊塔船的来历吧。这深渊塔船据说是上古时期从永生界流落到仙界的一件至尊法器，它游荡在深渊虚空之中。有人说那是永生界和仙界的交汇处，也有人说那是宇宙的发源地，但谁也不能确定那是什么地方。
只知道即便是先帝这般强大的存在，在深渊塔船之外的虚空之中都难以停留半个时辰以上的时间。这个五姑娘说的好像和她进入的神塔船有些相像。传说深渊塔船是永生界大人物的法宝，上面残留了大人物的气息，大人物若是心情不错，还会投影到深渊塔船里指点几句。据说当年九幽先帝就是因为进入深渊塔船之后得到大人物指点，才晋升到先帝的。九幽先帝那不就是皇叔在仙界的父亲吗？糟糕，露馅了，穿帮了，皇叔一定察觉到了。他那么聪明，肯定在他看过去的时候就能猜到他已经知道，早知道就不看过去了。双儿，认真听。深渊玉简就是开启深渊塔船的钥匙，据说一共有58块深渊玉简，于上古时期便散落在仙界各处。深渊玉简只要成功认主，将自己的神识印记烙印在上面，第一次进入深渊塔船的人就能获得一个机缘。大夏皇朝的皇太子夏文弟子第一次进入深渊塔船的时候，获得的就是上古蛮神的精血。传闻他本就是蛮神转世，但也要多亏这一滴蛮神精血，才有他如今的赫赫威名。你说的没错，不过早在10几万年前，深渊神塔就已经被人认主了。深渊神塔认主之后，那些机缘就由深渊神塔的主人来控制。虽然机缘是随机的，但是其主人可以控制给机缘还是不给机缘。那主人不给机缘，岂不是白进来了？不过呢，深渊塔船的主人早就消失了几百年了，估计早就死了。现在每一个新进入深渊塔船的人都能获得机缘，而本小姐今后也是要获得大机缘的。你听懂了吗？耳聋了不成？本小姐问你话呢。山小姐问你听懂了没有？你快说话，怎么像个哑巴？快给山小姐道歉。本还以为林氏是个好人，如今看来也不过如此。我刚才走神了。五小姐和山小姐的话让我十分感触，没想到深渊塔船居然是来自永生界。不过永生界本就是传说，似乎没有人真正到过永生界，想悟永生之道，恐怕寄希望于一艘船，还是太天真了。可笑，你什么都不知道就敢在这里大言不惭，你根本就不了解深渊神塔有多强大。我当然不知道，在今天之前我连深渊神塔的名字都没有听过。果然是土包子，跟你说话都是侮辱本小姐的身份。那你就别跟我说话呗。你来人！七耀哥哥，你这是要做什么去？这么无趣的宴会，你要本弟子做到什么事去了？怎么无趣了？有趣的还没开始呢。泼妇骂街还不无趣？没想到七耀弟子挺有见地的，一眼就看出了山儿妹妹隐藏的性质。本公主就说山儿妹妹与七耀两人不合适。山儿妹妹，七耀这张嘴啊也太毒了，他要是把你放在心上，是万万不会这般对你说话的。所以趁着还未成亲，你还是去找你大伯说回旨意，给你另谋家婿吧。那就不用二姐姐费心了，七耀哥哥说的不是本小姐，说的是林氏。对，七耀弟子说的是我，大家别吵了，我闭上嘴不说话了。哼，真是养了一条好狗。今日来参加宴会的，你们可有口福了。我大伯去大夏皇朝时，给本小姐特意移栽回来了几十棵龙须果的仙树。今日是本小姐与七耀哥哥定下确切日期成婚的日子，所以赏赐你们一人一枚龙须果。龙须果，6品仙果。龙须果大家都能吃，不过本小姐不欢迎土包子吃。想必土包子连龙须果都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吃了也是浪费。大家说是不是？娘亲，湖边上栽种的应该就是龙须果，我要给它点颜色看看。好，你放手去做吧。儿子，龙须果树娇贵，有个致命的缺点，根部缺水便会吸收果实的养分。谢谢爹爹。把结界打开吧。龙须果是大夏皇室之人才能吃到的仙果，大伯知道我喜欢吃各种仙果，所以这次特意去大夏皇朝要了几十棵龙须果的仙果树来。今日本小姐慷慨一次，赏你们龙须果吃，保证你们吃了之后乐不思蜀。哼，笑死本公主了。山儿妹妹，你让我们吃树叶吗？干得漂亮。不可能，怎么回事？龙须果怎么全掉在了地上？小姐，定是有人恶意破坏了龙须果。谁敢破坏呀？
是你们伺候不周吧？珊儿啊，这些侍女办错了事，早些处罚得了，省得下回还出错，又丢你的脸。少姐饶命，真的不关我们的事啊！山小姐是地底下的仙果吃了龙须果的根部，所以这些龙须果才变得干瘪枯了。没想到元阳弟子也对深渊玉简感兴趣，居然是让仙兽吃了！可恶的仙兽！来人，掘地3尺，也给我把这些仙兽找出来，全都给我剥皮晾在树上！敢吃本小姐的东西！秀弟子说的没错，你这宴会太无趣了。珊儿妹妹，龙须果也没让我们吃的，这宴会纯粹就是浪费我们宝贵的时间。不说了，本公主可不想在这里自降身份。罗侯，你还留在这里做什么？你来啊，老娘男人在这，不怕你。你好大的狗胆！本弟子今天一定要将你剥皮拆骨！罗侯，怎么回事？就是这个女人，胆敢去本弟子的点心斋闹事，害本弟子损失巨大，还在本弟子的眼皮底下妄想瞒天过海，愚不可及。你之前说有人闹事，就是这个土包子。没错，公主，就是他。那你还愣着做什么？把他杀了，尸体挂在青雷宗那条街上。慢着，你们说我闹事，可有证据？青雷中众多人看到你昨晚一整夜都在闹事，每个人都是人证，你休想狡辩。我闹什么了？我一晚上都在帮人救人，哪来的闹事呢？本公主要杀你，想杀就杀，不需要什么证据。哦，原来妖界公主就能草菅人命，想杀谁就杀谁啊！难怪你和罗侯弟子联合起来，以玄晶膏为引，祸害妖族幼儿。妖界起码有10万孩童吃了你们卖的玄晶膏吧？也不知道先帝知道了作何感想。好一个大言不惭的土包子！你在本小姐的宴会上无礼，本小姐还未处置你，现在又对妖界公主无礼，实在该死！杀了他，不要让他的存在侮辱我们的眼睛。真希望你们以后的孩子也吃了玄晶膏上瘾，吃不下别的东西，最后慢慢变成吃傻儿。你们知道你们的行为叫什么吗？这叫吃人血馒头！大胆，竟敢这样对公主小姐说话，我看也是死有余辜。娘亲，那个姨姨是好人，她救了我。住嘴！林氏，这是怎么回事？我记得这个女人是你给的请帖。我与她不熟，只是昨天见过一次而已。她当时给我女儿放了血，说是可以去掉玄晶膏的瘾。我见女儿的确好了，便感谢了她。但是她挟恩图报，问我要今日宴会的请帖，我只好给了她一张。你昨天求着我，让我给你女儿去瘾，这么快就变了一副嘴脸，说我挟恩图报，真是人心难料啊！你别胡说，我都不认识你，是你故意与我偶遇，打我请帖的主意。儿子，看到了没有？人心隔肚皮，你永远不会想到，昨天还把你当恩人的人，今天为了撇清关系会这样抹黑你，想你死。娘亲，儿子铭记于心，不要和他废话，现在就让他血溅当场。不好了，大公主，出事了！站住！谁让你过来的？大公主，奴才还不过来，小公子就要出事了。出了什么事？小公子前些天吃了玄晶膏，后来一直嚷嚷着还要吃，我们没有把这件事放在心上。但是今天一早，小公子突然抽搐了几下，然后变成现在这副模样了。姐姐，这是谁家的小孩？怎么姐姐这般着急啊？这是我收养的义子，把他当成亲生儿子对待。二妹，你和罗侯弄出来的玄晶膏，把我义子害成了傻子，你们准备承受我的怒火吧。姐姐，我又不知道这是你的义子。再说了，玄晶膏这东西越买越卖，又没有强逼着谁买，关我什么事儿啊？大姐姐，这个小男孩眉眼和你5成相似，这估计不是你的义子，是你偷偷和男宠生出来的私生子吧？这个孩子是本公主在外面捡回来的婴儿，把他当成亲生儿子养的，感情自是不一般。文人山，你休要再抹黑本公主！文人山，你休要再抹黑本公主！我也只是猜测罢了，大姐姐用不着这么激动啊。而且啊，这个孩子不仅像大姐姐你，还像一个人呢。珊儿妹妹，你这样说，倒让我想起来了，这个孩子的确还像一个人。二姐姐，你也觉得像一个人吧？
肯定不是元阳弟子。而这个人，二姐姐你是见过的，我只见过画像，相信二姐姐比我更清楚像谁。闭嘴！你们在这里瞎说什么？本公主说了，这只是本公主的义子。我说说而已。大姐姐你也太激动了，你说是义子就义子呗。但是珊儿，我也只是说这孩子像另一个人，也是好奇罢了。说不定我说出来了，大姐姐还能给孩子找到亲生父母呢。你们年纪大些的自己来看看，这孩子是不是有一半像梵天弟子啊？梵天弟子是长公主以前的未婚夫，后来死在灵天弟子的手里。灵天弟子不就是皇叔吗？所以说长公主的杀夫仇人就在长公主的对面。可是梵天弟子都死了多少年了，文人灵婉的儿子怎么会长得像梵天弟子呢？他有个男宠，长得和梵天弟子有9成相似。他坚定地认为这个男宠是梵天弟子的转世，前2年瞒着所有人给他生了个儿子。哦，原来如此。不过皇叔，他儿子吃了玄金膏有不短的时间了，应该不是你做的吧？元阳弟子离开妖都是所为。待会儿文人灵婉肯定会求我给他儿子治病。皇叔，我是治呢还是不治呢？双儿觉得呢？大姐姐，你别这样看着我，珊儿害怕呢。你别生气，我说的都是大实话。就是大伯来了，也会说这孩子像你和梵天弟子啊。不过你也说了，这是你捡回来的义子，所以应该都是巧合罢了。就是不知道元阳弟子会怎么想。元阳，这不是我的儿子，这是我捡回来的干儿子。元阳相信长公主。你过来，给我干儿子看看。这位大娘，是你在求人，不是我们求你。你这般颐指气使，我娘亲是不会理你，请你态度放端正一点。臭小子，这里可没有你说话的份儿。再说一句，小心你的舌头。长公主，你养的狗记得拴好。还有，我儿子的话没错，求人就要有求人的态度。你如果不想你干儿子永远变成痴呆，大可再无礼些。大胆！我姐姐可是妖界长公主，你怎么说话的？我看你根本就不能治好姐姐的干儿子，故意想要羞辱我姐姐。姐姐，我为了你好，你还打我？就是你和罗侯弄出来的害人玄金膏，把我干儿子害成这样。你现在还故意阻拦别人给我干儿子治病，你是何居心？狗咬狗什么的最有意思了。我一片好心，你却当成驴肝肺，枉我把你当成最亲的姐姐。本公主已经杀死了这条狗，姑娘，你过来救救我的干儿子。我只是叫你拴好自己的狗，没叫你杀人。不过我说了，你得有求人的态度。你看看你，像是求人的模样吗？你不要欺人太甚。我可没说什么啊，你不想救你干儿子就罢了，我还不想沾手呢。这位姑娘，还请你救救我的干儿子。你也有儿子，一定知道孩子长大不容易。这个孩子就像是我亲生儿子一样，很乖巧听话。他如果变成了痴傻，我一辈子都不能原谅自己。皇叔，那个男宠死了吗？双儿真是聪明啊，这都让你猜到了。怎么死的？先帝令人悄无声息地弄死了，连尸体都没有给长公主看到。我可以治你干儿子，不过长公主也看到了，我的性命堪忧。只要你能治好本公主的干儿子，本公主会派人保护你们母子2人。口说无凭，我也不让你发什么毒誓。这样吧，我给你儿子去除9成瘾，还有1成，等我离开妖都之时再给你干儿子治。不行，万一本公主的干儿子出了什么其他问题怎么办？不能留下1成。那我就不治了，你另寻高人吧。不过我得提醒你，你干儿子现在的情况，至多还能拖半个时辰。本公主答应你。你还有你都过来，帮我按住小公子的手脚和身体。放肆！怎么给本公主的干儿子按一下都不行吗？行，当然行。本公主作为长姐，还叫不动你们了。按紧点儿，别让他挣扎。我去你大爷！贱婢，你故意的。没有啊，你干儿子挣扎你也看到了，本来就应该有人按压着，我怎么就是故意的了？还有长公主，对你干儿子的救命恩人客气点。贱婢说谁呢？贱婢说你，可恶的贱婢，你该死！
原来山小姐喜欢说自己是贱婢，那下次就叫山小姐贱婢好了。娘亲，我怎么在这里呀？太好了，儿子，你终于没事了。浩儿，你想不想吃东西？娘亲，不饿，不想吃东西。怎么回事？为什么他不想吃东西？肯定是他的治疗有问题。大姐，杀了他！就是杀了这个贱婢！杀了我，这世上就没人能救长公主的干儿子了。快说，到底怎么回事？长公主，你是得了健忘症吗？我之前就告诉你了吧，我只会去除掉你干儿子身体内90%的瘾，还有1%，等我离开妖都的时候，自会帮他去除。你说清楚，我干儿子会有什么问题存在？就是吃什么东西都食欲不振罢了。不过呢，你放心，缺德的事我不干，你干儿子一样可以进食，不会把他饿死的。那他再想吃玄精膏还上瘾怎么办？那你不如问问林氏的女儿，她对玄精膏还上不上瘾啊？林氏，你说呀！我不吃玄精膏了，闻到玄精膏就想吐。这世上最恶心的就是玄精膏了，苍蝇都不会吃这么难吃的东西。小孩子的话，当不得真，当不得真。你的意思是，你女儿现在还对玄精膏上瘾？没有，我不吃玄精膏。本公主必须亲自试验一下才放心。这是什么？你妹妹和罗后弟子肯定知道这是什么了。娘亲，浩儿不要吃玄精膏了。这就是玄精膏！你们2个狼狈为奸的东西，弄出这种东西，残害妖界幼童，真是该死！本公主一定会禀告父亲，这件事你们休想善良。哎，打住！你们可以待会儿再骂。长公主，你干儿子对玄精膏不上瘾，你也看到了，但还留下了1%瘾在身体里。他因为食欲不振，不吃玄精膏，但这1%不除，会慢慢再重新扩散到天地血液里，以后他还会对玄精膏上瘾。你威胁本公主？威胁谈不上，各取所需罢了。别忘了，我的安排由你来保障。我看你妹妹和你未来妹夫都想杀我，你可得看住他们了，免得你干儿子最后又变成吃傻儿了。这个贱婢！啊，二姐姐，你变老了，好丑啊 ！Bingo。我的手镯是矮人族族老级别的人物亲自锻造的驻颜法宝，花了100年才打造出来，能佩戴几千年，怎么会突然就断了？我才用了几10年。本公主要杀了你！公主，您不能杀山小姐，先帝知道一定会责罚您的。责罚就责罚，本公主就是要她的命，你给本公主让开，否则本公主连你一起杀。不行啊，公主，我不能让你做这种让你后悔莫及的事情。山小姐，您快走吧。二姐姐有本事就来杀呀，都活了几千年了，本事还不如妹妹我呢。不过呢，二姐姐你不就是露了真容吗？这有什么大不了的？人要懂得有自知之明，你脸就长那样，又不是谁给你毁容了，你连你自己都无法面对自己，还指望别人不嘲笑你？你不懂得保养容颜，要不要妹妹教教你啊？本小姐这张脸可没有用什么障眼法，姐姐若是想学，妹妹一定会倾囊相授哦。该死贱蹄子，本公主总有一天会剁了你！今天发生的事情，若是有一句传到外面去，本公主必定让你死无葬身之地。看什么看？还不滚出去！全部想死吗？大公主，你我之间的事可别忘了。本公主自然不会爽约。那就好，大公主可要记得清楚了，你儿子吃不吃傻，由我来掌控。本公主会派人保护你，直到你离开，保证你们母子2人不会少1根毫毛。大公主果然上道，那我就不久留了，我就住在妖都最大的酒楼。你们要想找本神医，随时奉陪。站住！想留住本神医，文人山大小姐，不如问问大公主的意见吧。你敢打我？本公主不能杀死你，还打你不得。本公主今天就是要撕烂你的嘴。唉，瞧瞧千星那老家伙，养的一群什么东西？正所谓上梁不正下梁歪，老家伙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娘亲，你就不怕长公主出尔反尔，不医治她的干儿子了吗？那不是长公主的干儿子，是亲儿子。你爹查过了，那个男孩是长公主的亲儿子，而且是和男宠生的。先帝竟然知道，那他为什么不杀死这个孩子呢？这娘亲就不知道了，这可能关系到一些隐秘的事儿吧。只不过长公主为了她儿子是不会出尔反尔的，她对以前那个未婚夫用情很深，
长得像他前未婚夫的男宠已经死了，这孩子是他唯一念想，他不会让他儿子变成痴傻儿的。所以啊，我的宝贝儿子，你放心吧，咱们两个现在就是在妖界横着走也不怕了。既然长公主想杀娘亲，那咱们就打着她的旗号去做坏事，她肯定是敢怒不敢言，坑死她。很好，我们母子俩达成了共识。达成什么共识？这还没出文人家族呢，别露馅了。儿子开心吗？爹爹，你今天非常酷。你也很酷，但和你爹比起来还差了一点。生儿，晚上为父来找你。我以为皇叔你要让我独守空房呢，我洗白白了等你哦。娘亲，哥哥，你们给小柔啊带好吃的东西了吗？你呀，跟你哥哥小时候一样，就喜欢吃。哥哥给你带了很多好吃的东西，这是烧鲜鸽，外皮香脆，肉很嫩；这是八宝团子，用了8种鲜果磨成粉做成的，香甜有嚼劲儿；这是罗汉雷虾，妖都第一饭庄的招牌菜。柔儿，吃吧，不许撑着了，这些可都是你哥哥给你跑遍了整个妖都去给你买回来的，不要辜负哥哥一片心意哦。小柔儿知道哥哥最好了。凤凰姐姐，小猪、小雀叔叔，你们要不要和小柔儿一起吃啊？说了请喊我哥哥，小主人你怎么不长记性呢？姐姐。哎，好吧，随便你怎么叫吧，我不吃这些食物的，小主人你自己慢慢享用吧。娘亲哥哥，你们也一起吃吧。不了，让你哥哥陪你吃吧。娘亲有话要同你小猪、小雀叔叔说。妹妹，哥哥陪你吃，吃完后哥哥给你看个好东西。什么好东西？漂亮的衣裳、鞋子，还有你最喜欢的首饰，哥哥替你买的全都是最新最潮的。什么是新潮？这是娘亲说过的话，就是最受欢迎的新品。主人，你要问我们什么事吗？这个永生玉玺上回还是黑色的，现在上面多了一丝丝金色脉络，你们看。还真是，这是怎么来的？这好像是功德之力。好像的确是功德之力，我想起来了，有本书上讲过。什么书？就是垫桌脚的那本。什么？你把这种书垫桌脚？当初空间还没升级前，桌子椅子都是坏的，我当初随意从书架上拿了一本书，翻了几眼就垫桌脚了。我也没想到这世上真的有功德之力啊！你快拿过来给主人看吧。这本书怎么没有书名？里面的字是手写的，字迹很潦草，鬼画符一样，但关键是上面的字他一个都不认识。主人，这是仙界蛮族的文字，您看不懂很正常。那你们给我说说，这本书写了什么？这应该是一个仙尊境强者的手札，前面一部分的记录都是他发生的奇遇，这里就提到了功德之力，他没有得到功德之力，也没有见过功德之力。上面写道，他在一个太古时期的遗迹当中发现了一堵墙，墙上画满了壁画，画面上画着上古时期的仙人们对一个高大的人虔诚的跪着，而那个人手里就捧着一块普通的玉玺，无数的丝线聚集在玉玺之上，这面壁画上刻了功德之力4个太古文字。那玉玺莫不就是永生玉玺，而那丝线是功德之力吗？壁画分为3个部分，刚才的描述是第一个部分，第2幅壁画的内容是拖着玉玺的人从1个变成了4个，但丝线有所不同，依稀能看出颜色不同，但具体的颜色已经难以分辨，因为壁画太斑驳了。4个玉玺，这与传说中的很相符。上回老道说，仙界一共有4枚永生玉玺，合在一起就可以打开永生之门，进入永生界就能获得永生。主人的这枚永生玉玺对应的应该是金色的丝线，金色丝线代表着功德的力量，而其他的永生玉玺应该对应着其他力量。其他的力量包不包括信仰之力呢？当初是信仰之力救了他腹中的小柔儿，也帮他提升了修为，但是来到仙界之后，下界的信仰之力他就吸收不到了。小猪，第3幅壁画的内容是什么？上面写道，第3幅壁画被人为毁掉了。这位强者探查了痕迹，认为这幅壁画在太古时期就已经被毁了。主人如果想知道关于永生玉玺和功德之力更具体的资料，
可能要去那些古老的大家族或者大宗门里的藏书阁看看，能不能翻阅得到。说不定爹爹知道，爹爹所在的天空就是灵界的古老家族。我等会儿就去找你爹。可是外面的人，娘亲有办法，你就在空间陪你妹妹玩会儿吧。等到了你爹那儿，我再让你们出来。好哎，可以见爹爹了。龙一，进来一下。主母，龙一，这是易容丹，你吃下易容丹，易容成我的样子，就先在房间里坐会儿吧。属下不敢。有什么不敢的？就易容成我之前易容那个样子。我呢，甩掉外头2个人去找你主子。哎，你别磨蹭了，这可是命令。主母有事交代，你在这儿等着。放心，我会守护好主母和小主子的。你去办事吧。龙一，等一下，等什么等？我在里面呢。刚刚是主母，她故意逗你的，你居然没有发现。那你在里面扮主母啊？你怎么悄无声息的？吓到我了，你赔？赔什么呀？以身相许行不行？油嘴滑舌，放我下来！自己跳进我怀里来的，这叫投怀送抱，傻子才会放开。你分明就是知道我来了，故意在这等着的。你跑回来了，我还有好多话没说呢。这不，你不过去，我只好自己来找你了。有些事必须要我处理，为夫不是故意让你自己待在客栈里的。双儿，你别生气。皇叔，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那天宴会后，二公主是不是和文人山彻底翻了脸？文人灵烟往文人山脸上着火，想毁他的容，还用上了毒，导致文人山脸上烂了一块。他给先帝告了状，先帝惩罚了文人灵烟。怎么惩罚的？没惩罚文人山吗？文人山快要和七曜弟子成亲了，先帝怎么会惩罚他呀？你还笑？你还没告诉我，你准备怎么推了这婚事？双儿不是猜到了吗？是深渊御姐。皇叔想让元阳弟子和罗侯弟子两男争一女，他在这过程中故意推动事情发展，到时候就自有办法解除婚约了。先帝罚文人灵烟用他的神器自断一根手指，居然让文人灵烟自断一根手指，还是用仙器！我去，这差别对待真是一个天一个地呀！那文人山岂不是得意极了？文人山脸上的烂处不好治，需要一种极其难见的仙药或者神药。只能说都活该。元阳弟子私下认了个文人灵婉的儿子为干儿子，他怂恿文人灵婉去找先帝求一枚深渊玉简。先帝给了吗？自然不给。先帝更看重文人山和七曜弟子，深渊玉简这么有用的东西，不会给其他人的。千星先帝为何这么偏心啊？文人山的资质也比他2个女儿好一点而已，他对亲生的寒心，把侄女捧在手里，未免差距太大了吧？文人山刚出生就被他接养了过来，刚出生还看不到资质如何，就被先帝接了过去。难道文人山是先帝的私生女不成？不是。不过那天的周氏你看见了吧？她有个孪生姐姐，在下界时与千星先帝有过一段。千星先帝对周氏的姐姐余情未了，所以把和周氏的女儿接过来当成自家女儿养。没想到他也是个深情的男人。不是啊？周氏的孪生姐姐是千星先帝杀死的。千星先帝修的是无情道，杀妻正道。周氏的姐姐是发妻，2个公主的母亲是后来的妻子，都死在他手下。啊，杀妻正道，千星先帝可真是个狠人。不说他了，皇叔，你这边的事情要多久才能解决？1个月吧。双儿厌倦了妖都了。1个月吧。双儿厌倦了妖都了。没，我怎么会厌倦妖都？你是不知道我今天有什么收获。永生玉玺。原来皇叔也认识永生玉玺啊！上回永生玉玺被我丢在储物界的角落里，忘了同皇叔你说这件事儿了。这是我从9头鸟尸骨下找到的，是9头鸟留给我的。皇叔你看，我这块玉玺漂亮吧？漂亮，但没有双儿漂亮。我是人，他是物，
没有可比性好吗？对了，皇叔，你见过永生玉玺吗？你都没有看玉玺的底部，居然一眼就能认得出来。我父亲有一块。是仙界的父亲，还是苍冥大陆的呀？双儿不是什么都知道了吗？我要听你说。双儿都已经知道了，为夫便不瞒你，我仙界的父亲是天宫的九幽天帝，我是灵天弟子。那我呢？你是冥王千般宠爱的无双公主。双儿，你知道吗？你的存在曾经对我来说都是奢望，我只希望你好好活着，你不需要记得以前的事，也不需要背负什么仇恨，一切有我。我明白，可是我也想替你分担。从知道你和我身份那一刻，我就已经知道我们将来要面对多少艰难险阻，我不想将你一个人置于危险之中。我们是夫妻，什么时候都该一起面对。你担心我会沉不住气，可是你不是不知道，我经历过3世了，不再是冥王娇养的无双公主，而且我还有2个孩子。就算是为了孩子，你觉得我会让自己遭遇到危险的境地吗？我是男人，外面的事情由我扛。你这是大男子主义。好，听双儿的，下次再有什么计划，我先和双儿商量。这可是你说的，你不管有什么计划，都要和我商量。我答应你的。这还差不多，那你可以说永生玉玺的事了。双儿，为夫告诉你一些东西，你也要好好回报为夫啊。你还好意思说？都荒唐几日了？是你自己挑逗在先的，还怪为夫荒唐。不许说这个，问你正经事呢。好，给双儿说点正经事，不说不正经的。皇叔真是撩人，要不是招架不住他的凶猛，他真想反客为主来着。还是算了吧，他得休整几日再战。你这块永生玉玺是功德玉玺，功德玉玺周身为黑色，已经吸收功德之力，最终将完全变成金色。皇叔真厉害，连这都知道。这呀，是我今天帮助了几千个孩子之后，从他们父母身上吸收来的功德之力。今天也是玉玺自己第一次吸收功德之力。双儿才厉害，永生玉玺有自主择主的能力，你能让他吸收功德，说明他已经认你为主。我父亲九幽仙帝那块恶念玉玺，至今还未认他为主。我以为谁拥有永生玉玺就是永生玉玺的主人，没想到还有自己认主的能力。不过皇叔，恶念玉玺是什么意思啊？那块玉玺是纯白色的玉玺，它吸收的是恶念之力，每吸收一部分恶念之力就会变黑，当它全部变成黑色，就是吸收满恶念之力的时候。恶念之力是大恶之人临死前暴力、不甘、恐惧、害怕、阴暗等等的负面情绪，恶念玉玺吸收的便是这些恶欲。还有2块是什么玉玺啊？有一块是信仰玉玺，吸收的是信仰之力。那信仰玉玺在谁的手里？以前信仰玉玺在天佛尊的手里，现在落入了邪佛手中，认没认主，为夫还没打探出来。邪佛就是神域雪山教徒现在信奉的邪佛吗？天佛尊的首徒就是邪佛最忠诚的教徒，他叛出正统佛门，神域那边局势动荡。那还有最后一块玉玺是什么玉玺啊？最后一块永生玉玺不曾出现过，太古时期的记载也语言不详，没有人知道最后一块玉玺是何模样，是何颜色，有何作用。几十万年、上百万年，竟然一直没有人找到最后一枚玉玺吗？传说中集齐4枚永生玉玺就能打开永生之门，但人们连永生界在哪个方位都不知道。在为夫看来，这不过是自欺欺人的一个笑话，是人们为了永生而编造的谎言。这世上没有人能获得永生。不一定啊，前世生活在现代，我觉得一个人能活到100岁都不容易。到了九霄大陆，我觉得人能活几千岁真的很赚了。到了仙界，强者能活几万岁，若是能到仙帝的境界，还能活几十万岁，这是我前世连想都不敢想的，但这都是真的。所以我觉得这世上肯定有一个永生界，只是我们发现不了罢了。若是不能和双儿永远在一起，永生不永生没什么意义。皇叔说的对，我也不在乎永生不永生的，我只想永远和你在一起。双儿，你多说几句，为夫喜欢听。别不正经了，正事还没说完呢。这是什么？皇叔认不认识？这是深渊玉简。皇叔见过深渊玉简？我不确定这是不是你们口中的深渊玉简，但是我的确可以通过它进入深渊塔船之中。什么时候？就在前几天。深渊塔船开启的时间应该是1个月之后，这才是深渊玉简。深渊玉简居然是金色的，我还以为颜色和我玉简是一样。等等，皇叔，你也有一枚深渊玉简？我很早之前就进入过深渊神塔，你进去后是不是坐在首位？双儿运势好，竟然能获得深渊塔船的认主，这枚玉简应该象征着深渊塔船之主。
我也是这样猜测的。我进入了第1层和第2层，做的都是主人的首作，应该是深渊塔船之主。双儿不愧是双儿。双儿这枚玉简从何而来？当初在乾坤城地下黑市里买来的。这块玉简对我有一种牵引之感，把我引了过去。卖玉简的妖修说，这玉简是冥王的遗物，他从死亡之海里捞起来的。我觉得这是冥王留给我的，故意留了牵引我的契机在上面。这是冥王留给你的？是啊，怎么了？怎么感觉他一脸的一眼难尽呢？难怪我进入深渊塔船好几次都被深渊塔船的主人针对，原来是老丈人看女婿怎么看怎么不顺眼。皇叔，冥王是怎么针对你的？第一次进入深渊塔船时，所有人都获得不错的机缘，只有我什么都没有得到。第2次椅子都给我搬走了，所有人坐着，我站着。第3次的时候，深渊塔船的主人给每个进来的人都发了鲜果，就我没有。双儿，你说这针对是不是太明显了？所以后来我就懒得去了。原来皇叔也有吃瘪的一天。那皇叔，你生气吗？生气谈不上，我对这些身外事不会放在心上。现在得知以前深渊塔船的主人是冥王，我更不会生气。冥王爱女之心全全，我只会感激他对你这么上心。如果他活着就好了，我很想见见他。双儿，我会陪着你一起找到你前世的记忆，相信我好吗？我相信你，皇叔。我不想我的人生不完整。会完整的。皇叔啊，你告诉我，上一世是你追的我，还是我追的你？想到了什么啊？这么好笑。前世当然是我对你死缠烂打呀。你第一次见我就说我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那个天鹅肉是没错啦，癞蛤蟆的话我收回来。要是皇叔你都是癞蛤蟆，那天底下的男人就连癞蛤蟆都不如了。对，我的双儿是最美丽的天鹅。还有呢，我们是怎么相遇的，怎么相爱的？双儿，我说的再仔细，你没有以前的记忆之前，都只会站在旁观者的角度去听我们之间的一切，因为你还没有办法把你带入进去。就像你现在喊冥王不是父亲，不是父王，而是冥王。好吧，皇叔你不说了，等我们找回记忆，我自然就知道了。我会想办法。那就不说这个了。关于深渊塔船和永生玉玺，我还有很多不太懂的地方。皇叔，你再仔细同我说说吧。好。龙一，主母去找主子一去不回，你就再忍忍，习惯就好了。下回主母肯定还会找你扮女人，你这次得好好适应啊。主母，您回来了。辛苦你和龙一了。也恢复回来吧。属下去把衣服处理掉。不用了，先留着吧，下次说不定还能用得上。那属下就先出去了。等一下，龙儿你进来，看看你能不能分辨出谁是真的龙一。如果猜对了，给你大奖。龙儿答对了，很好，我决定奖励你一个好东西，你把手伸出来。嘿，我送你一套我没有穿过的新衣裳，奖励你下回和龙一一起穿。主母，不带这么玩的，您老是不按套路出牌啊。你又不缺什么，我想了想，你肯定没有女人衣裳啊，所以送你一件。你和龙一是好兄弟，我送了他一件，当然不能厚此薄彼啊。还不快谢谢主母赏赐，多谢主母赏赐，龙儿定会好好爱惜。好想哭，怎么办？嫣儿，你的仇我一定会替你报。文人山那个贱人，不过就是仗着先帝宠爱为所欲为，总有一天我会让他死在你的手里。听说这几日你同文人山那贱人走得很近，怎么演双面间谍？嫣儿，你知道我对你的心思，在我心里早已经把你当成妻子了，是你一直对我若即若离，让我看不清你的想法。我故意接近文人山的贱人，还不是想替你报仇，博你一笑啊。你分明就是看上了文人山的深渊玉姐，而且你嫌我老，嫌我丑，你别以为我不知道。谁能不对深渊玉姐动心啊？嫣儿，如果我能有深渊玉姐，
我就有把握晋升到仙尊境。只要晋升到仙尊，我就能如愿以偿的娶你过门了。这么多年了，我们有实无名，我憋屈得很。我只想每天都想见到你，永远不和你分开。你感受一下我的心跳，每当见到你的时候，我的心跳会加快，因为你每次都让我心动。这辈子我非你不娶。燕儿，我怎么会嫌弃你呢？你这么美这么好，我们两个就像是天生的一对。我找不出比你更契合我的人了。你要自信些，不管你什么样我都喜欢，你变成什么样我就变成什么样。如果你更喜欢年轻的容貌，我就是踏遍仙界找到永生界，也要为你找到青春永驻的办法。你不要把什么都憋在心里，有什么话就告诉我，我是你的男人，我会替你扛住所有的一切。罗侯，你若是早出生2000年，该多好！我生君未生，君生活已老。我不许你这样说自己，你没有老，我们还有几万年的岁月，我一定会想到办法让你青春永驻，让你成为仙界最幸福的女人。罗侯，你别犯傻了，文人山那贱人深受父亲喜爱，你若真让他出了什么事，父亲一定会找你的麻烦。你看我的手指，就知道父亲有多偏心。燕儿，这都是文人山害的，我不能给你报仇，良心都不会安宁。他虽然毁容了，但是只要找到那稀缺的仙药或者神药就能恢复，但是你的手指却永远恢复不了了，所以我一定要让文人山付出应有的代价。罗侯，我没想到还能遇到你这么好的男人，等你成为了仙尊，我们成亲之后，我一定与你琴瑟和鸣，夫妻同心。有其如此，夫复何求？可是我气运不如七曜弟子和元阳弟子，也不知何时能晋升为仙尊，不知何时才能把燕儿你娶进门。罗侯，你别急，我给你想办法。文人山的2枚深渊玉珏都在父亲那里，我去求求父亲，看能不能求来1枚。燕儿，我怎么能让你受这种委屈呢？我知道你为我着想，可是我更想早点嫁给你。你不用再说了，我会去求我父亲，他也许心中愧疚，就把1枚深渊玉珏给了我。那就只能委屈燕儿了。等我去了深渊塔传中获得机缘，我一定就能晋升仙尊。到那时，我一定风风光光的娶你进门。我信你。燕儿，你看外面这么多人等着那女人求救，可惜我们没有办法弄死她。哼，断人财路如同杀人父母，那个女人必须得死。前2日听闻那女人正在研究解毒丹，想要靠吃丹药来给这些小东西解毒，结果2天也不见她出来。我觉得她根本研制不出来什么解毒丹，所以当了缩头乌龟，不敢出来了。哦，难怪你不把这些人驱走，你是想让他们希望越大，失望越大吧？这女人来历不明，修为很高，又有长公主庇佑，我们暂时还动不了她。我只怕她离妖都去别的地方再救人。与其这样，我还不如导一出好戏，让人们失望而归，绝了念想。什么好戏？燕儿，你看就知道了。我们都等了4天了，为什么还不来救我女儿？我女儿快不行了，我的宝贝女儿，别停，快醒醒！怎么这么严重？不是说短时间里死不了人的吗？神医救命啊！救救我们的孩子吧！全都是骗人的，我女儿死了，她都见死不救。什么狗屁神医，他根本就没有救人的心思，他就是故意逗我们玩，想看我们笑话。他不是说炼制出解毒的丹药吗？不要被他骗了，他只是要骗我们的玄灵石，所以才放出来的消息。他一开始救人就是为了给他的狗屁解毒丹做铺垫的，他想卖出高价，把我们的玄灵石全都骗走，还悬壶济世。这些人就没一个好东西。夫君，我们回去吧，就让孩子回家，给他最后一段舒服的时光吧，我不想等了。娘子，落叶归根，不等这个狗屁神医了，咱们回去。罗侯，还是你有办法，这些人全灰溜溜的准备回去了，以后估计也没有人再找那个女人解毒了。那女人之前救人不图回报，应该是为了好名声。我们现在让她竹篮打水一场空，等没有了长公主庇佑她的时候，我就会亲自杀了她，来泄我们心头之恨。罗侯，没关系，只要他炼制不住解毒丹，这些人都不会信他。神医出来了！屁的神医，他是骗子！走吧，别看了。等等，他这么年轻，竟然是襄王，我们会不会弄错了？他也许能救我们的孩子，再等等看吧。先不走了，我们再观望观望再走也不迟。这女人
是仙王？这个女人肯定有什么秘法，让人看不穿她的骨龄，给人一种假象。我觉得她肯定是活了很多年的老东西。只能是这个原因了。这世上绝对不可能有这么年轻的仙王。神医，你到底愿不愿意救我们的孩子啊？我们的孩子等不得了，你就给我们一个痛快吧。你们为何觉得我不救你们的孩子？你若是想救，为什么这么久不出来？是啊，有小女孩都死在这里了，你却还见死不救。我这么久没出现，是因为我在为你们炼制解毒丹，可以更快帮你们的孩子去除玄金膏的瘾。放屁！你就是想讹我们的玄晶石。你若是真的是神医，就不会见死不救。没有神医会做出见死不救的事情，你就是骗子。我不会见死不救，尤其是这么点大的无辜之痛。但是有的人为了钱财，连自己的女儿都能下得了死手。你说什么？你的意思是我杀了我自己的女儿，还故意把错怪在你的头上？你是假神医，分明是为了推卸责任，故意说出这种杀人诛心的话。我女儿都死了，她才这么大，那么可怜，死得这么惨。要不是为了求你这个假神医给她治疗，她还能在家里闭眼。现在家里的老人连他们的宝贝孙女最后一面都没见到，你还好意思栽赃于我？就是一个表演功底扎实的演技派啊！你说我是骗子，却不知道我为了给你们的孩子研究出能够解毒的丹药，花费了多少心思。我刚刚才炼制完最后一炉丹药，自己还未收拾就出来了，却要被你安上这样的罪名，我可真冤。穆无双是故意弄得这样憔悴的，为的就是获得更多的功德。人们对他的感激越深，功德之力也就越多。他无偿救人，收取点功德之力，不过分吧？你饶个屁！你还好意思说丹药？你就是想高价卖出丹药，赚我们的玄灵石。我什么时候说我的丹药是用来卖的？我从来都没有说过我会利用孩子们的病情赚钱。前些日子我救了几千个孩子，我若是想要赚钱，就算他们每个人给我一点报酬，我也能够赚得不少。可是我不需要，因为我觉得孩子们太可怜，我不忍心看到聪明可爱的孩子们变成痴呆儿。他们是妖族的花朵，需要我们的呵护。我不是罗侯弟子和文人灵烟这样自私自利的人，为了敛财残害无辜稚童，毫无人性，比畜生还不如。贱婢！别冲动，你看他自己的仙王，身边还有4个仙王保护他，你贸然出去，说不定受伤的是你，我怎么能让你出去冒险？那怎么办？难道就让他这么辱骂吗？我可是堂堂妖界公主。别急，底下的人正是情绪激动的时候，我们不能出去。你说这些有什么用？你的丹药就算不要钱也救不了人。我这丹药救不救得了人，我自己心里有数，轮不到你这种连自己女儿都能忍心下手的人说话。你就算要杀死我，我也是那句话，你沽名钓誉，见死不救。你要是糟践我女儿，我女儿也不会死这么惨。神医，我愿意给我女儿试一试。不急，你女儿情况还可以，我们先把这个男人的事说清楚。你还是不承认你女儿是你杀的吗？你放屁！我女儿是被玄金膏害死的。我见过很多父母为了儿女的性命，连自己的命都能舍掉，却还很少见你这种为了自己的利益杀死自己女儿的人。你别急着否认，你先看看你女儿，你是真的宠爱她，她会瘦得皮包骨吗？恐怕从她吃了玄金膏上瘾之后，你就再也没有给她买过东西吃吧。毕竟玄金膏要2000块上匹玄灵石，你当然舍不得为了你的女儿拿出来，但她又吃不下其他东西，所以就让她这般饿着，饿得身上剩不了几两肉。胡说！你这是诬陷！你这样冷血的人，自然不会承认你亲手杀死你女儿，但不管你承认不承认，这都是事实。我女儿就是吃了玄金膏死的，你见死不救。既然你说你女儿是因为玄金膏而死，那你就应该去找罗侯弟子和文人灵烟报仇，而不是把过错推到我头上。你不去找他们，反而赖我，你认为会有人信你的鬼话吗？你这个庸言，说这么多有什么用？我女儿是因为你等你出来才饿瘦的，我们在这等了快4天了。你要早出来，我女儿也不会死。你自己看看，这些孩子可怜不可怜？你故意吊着我们，就算你的丹药不要钱，也绝对有其他方法想要坑我们。更何况，你的丹药有没有用都不知道，你又不是炼丹师，你给的丹药谁敢吃啊？你想当个明白鬼，我岂能不如你的愿？神医，我愿意给我女儿吃您炼制的解毒丹。我这解毒丹还没有任何一个人吃过，你确定让你的女儿第一个吃？我相信神医，我的哥哥嫂嫂前些天来妖都，恰巧遇上了您在救所有的孩子们，也治好了我的小侄子。他们说您是菩萨心肠，说您看孩子们的眼神很慈爱，他们告诉我您绝对是一个大善人，要我相信您的医术。我愿意让我女儿
第一个吃下。谢谢你的信任，我的解毒丹没有问题，我自己吃过了。哼，没人吃过还敢给你女儿吃，真是心大。你女儿摊上你这样的娘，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了。希望她下辈子找个好娘。坎儿没事了，没事了。丹药的作用比扎针要温和许多，不会伤到胃，还有一些污秽物会慢慢排出体外，休养几天就能完全痊愈了。多谢神医，没有神医，我的涵儿肯定就要出事了。您的大恩大德，我就是做牛做马都要报答你。无需多谢，更不需要做牛做马，你心里记得我的好就行了。大家稍安勿躁，待会儿排队，你们每个人能在我手下那里领到丹药，但是不能多领。我的丹药虽然不需要你们花玄灵石，但是这是我殚精竭虑才炼制出来的丹药，是我的心血，我不希望有人将我的心血被利用，被人用来转手卖钱。我们绝不是那种人。为了我的孩子，我可以发毒誓。我相信大部分人都是真心为自己的孩子着想，但是有些人却能亲手杀死自己的孩子，想要嫁祸在我的头上。见我的丹药起了作用，这个人就想逃跑。你们说这人该如何处置？这辈子你没有摊上一个好父亲，希望你下辈子能幸福快乐的长大。用不着你管，这是老子女儿，就是个赔钱货，老子想杀就杀。你是老姐，你管得着吗？这人就是个赌徒，他家里被他输得一干二净了，连他娘子都输给别人了，这个女儿他才不会管呢。他没玄灵石，哪里买的玄晶膏给他女儿吃的？这个小丫头根本没人管，都是少水坑里捡人吃剩下的，估计是把人丢掉的玄晶膏捡了吃了，所以上瘾了吧？作孽呀，太可怜了，这男人真是罪该万死。老子自己都养不活了，还管赔钱货的死活？你们这么好心，怎么不给我施下点赌资啊？说吧，是谁派你来雇一生事的？老子偏不说，有本事你杀了我！给你100万上品玄灵石，你说是不说？我说。杀人灭口了，也不知道是谁指使的。还能有谁？自然是罗侯弟子和文人灵烟的人。用脚趾头想都知道，只有他们才不希望我救人。你们的孩子每天要至少花2000块上品玄灵石，积累起来就是一笔巨款，更别说经年累月下来，更是一笔天降横财。罗侯，我们下去赶走这些人。不行，这些人被那个死女人说动了心思，正处于激动的时刻，我们现身只会让他们更加暴怒，到时候可能会被先帝发觉。那怎么办？我们还要从长计议，从他的丹药上面想办法，不能让他的丹药再发放给这些人之外的人。对，不能让他再救人，要不是文人灵丸保他，本公主早就令人杀死他。嫣儿别急，他会死的。你先回赤日宫，如果你能给我一块深渊玉简，等深渊塔船开启的那日，我极有可能获得大机缘。到那时，就是我晋升仙尊之时。这些小喽啰在我眼里如同地下的蝼蚁，想踩死就能踩死。放心，罗侯，为了我们的将来，我也会竭尽全力的去替你要来一块深渊玉简，我还等着你早日娶我进门呢。弟子，这个女人太精了，竟然不让人带丹药离开。本弟子看见了。可是弟子，先帝若是知道您私自下这种命令，恐怕……怕什么？这点小事，本弟子就不能下令了吗？更何况还有二公主担着。是，属下这就去办。竟然让2个使者都跑出去了，你们干什么吃的？弟子息怒，
弟子息怒，我们两个也不知道那两个人怎么就突然不见了。他们肯定跑不远，就在妖都附近，只要守住大肚，不怕他们生事，还能杀了他们，斩断了那个狗屁神医的左右手。本弟子当然知道他们跑不远，那女人就住在酒楼里面，他们能跑到哪里去？是，弟子放心，我们绝对不会再让他们得逞。好了就好了，父亲那么宠爱他，给他找来了那株难得的仙药，也不足为奇。可是文人山的脸是元阳弟子治好的。什么？你再给本公主说一遍，是谁给那贱人治的脸？是元阳弟子。元阳弟子为什么会给那个贱人治脸？公主，是这样的，元阳弟子出了妖都一趟，说是回他家族所在地有事情处理。但是听闻他在路上遇到奇遇，正好获得了一株龙凤灵芝，所以便回来送给了文人山。放屁！他元阳的父母是乞丐，是被人收养，他有个屁事要回去处理。他一定是本来就有龙凤灵芝，但他故意一开始没有拿出来，想等文人山急得火急火燎的时候，再借口拿出来，好让文人山对他更加感激，然后把深渊玉钱给他。公主，元阳弟子也许是为了早日与您成婚，所以才去算计文人山。想弄来了深渊玉简之后，晋升到仙尊境界，就能与您成婚了。你为何这样觉得？难道你不觉得元阳他瞧不上本公主，想和文人山那个贱人在一起吗？公主，元阳弟子对您的一颗真心，我们可都是看得见的。您还记得那天在宴会上，元阳弟子给您的那些朱雀果吗？那可都是元阳弟子攒了几十年的朱雀果，他舍不得吃，又不敢靠近您，只能自己年复一年攒着。奴婢从来都没有听说过元阳弟子对谁动过心，就是以前那总跟在他身后的路遥，长得和文人山不相上下。可是再国色天香啊，弟子对他也是冷冰冰的，分明就是看不上他。而且这些年也再没有听过元阳弟子和别的女人有过露水情缘，这说明弟子的心目中就只有公主您一个人的。还有小公子的事情，您没看见元阳弟子对小公子有多上心吗？他这几天天天都陪小公子玩耍，小公子可喜欢他这个干爹了。元阳弟子是把小公子当成了亲儿子对待的，每次小公子吃不下东西，弟子一哄他就吃了。秀曼，你也觉得元阳对赫儿不错？岂是不错呀，元阳弟子都恨不得陪小公子睡了。他这是爱屋及乌，因为爱您，所以也爱小公子。你别是元阳专门安插在本公主身边的奸细吧？公主，你这样说秀曼就不依了。奴婢还不是希望有个人能好好对您呢。奴婢从小就跟着您，您受的苦，奴婢比谁看的都清楚。元阳弟子他用不用心，是不是真心，奴婢这个局外人一看就知道。本公主自然信得过你，你去给元阳传话，问他什么打算，本公主会在背后支持他，一定会让他如愿以偿的拿到深渊玉剑。是，为了公主的幸福，奴婢这就去。沈小姐，罗侯弟子知道您恢复了容貌，特地拿了贺礼来恭喜您。元阳哥哥，多亏了你给珊儿弄来的龙凤灵芝，否则珊儿这张脸又被我那狠心的二姐给毁了。珊儿这张脸花容月貌，若是被毁，乃仙界一大憾事。元阳哥哥，听闻乾坤城有个美人儿叫清九姑娘，长得是国色天香，无人能及，将我的七曜哥哥迷得神魂颠倒，连元阳哥哥你也拜倒在他的石榴裙下，是吗？七曜弟子确实被迷得神魂颠倒，但论其颜色，还不如珊儿美貌袭人呢。哦，那清九姑娘真不如珊儿我好看。那是自然。哼，元阳哥哥的嘴真甜。珊儿其实知道元阳哥哥为什么突然对珊儿这么好，只不过深渊玉姐是我的嫁妆，还有半个月我就要与七曜哥哥成亲了，到时候大伯会把玉简给我和七曜哥哥。珊儿，你想清楚，七曜弟子不喜欢你，
他把那个女人藏得死死的，你就算想除掉那个女人，也找不到人。到时候七曜夜不归宿，你嫁给他享守活寡吗？珊儿，嫁给我，我会让你日夜快活，不会像七曜那样让你守活寡的。元阳弟子，你在做什么？我若是不来，岂不是让你得逞了去？罗侯弟子，说话请注意分寸，恬不知耻！元阳哥哥，罗侯哥哥，你们别吵了。不过他挺喜欢看两个男人为他争风吃醋的样子，这让他的虚荣心爆棚。虽然他知道他们两人的目的是什么，但是那又如何？他们又抢不走自己的深渊玉剑，那就让他们各自献殷勤吧。罗侯弟子说是来送贺礼，庆贺文人山恢复容貌的，但没多久，文人灵烟的人就找上了门来。文人山现在最讨厌的就是文人灵烟，所以见到对方的人来找罗侯弟子之后，冷着脸直接让罗侯弟子走人。罗侯，我是不希望你和文人山那个贱人走那么近，但是我支持你去拿到那一枚深渊玉剑，我怎么会在这个时候叫你回来呢？我现在再去找文人山，你派人把这件事情添油加醋的告诉长公主。对，告诉我姐，以她的性格，绝对会去文人山的小贱人那里大闹一场。罗侯，你不用太着急，我姐知道后是不会让元阳弟子再待在那里。不好意思啊，罗侯弟子，我们家山小姐交代我们了，不太想见到你，所以您还是请回吧。元阳弟子还在里面。元阳弟子正在和山小姐喝酒呢。喝酒？听说是10万年的仙酿，是元阳弟子从前从上古遗迹中挖出来的，酒香味儿在这里都能闻到一些。方才许多修为不高的丫鬟闻一口就醉倒了呢。燕儿，快点让长公主过来。文人山这贱人和元阳弟子生米就要煮成熟饭了。罗侯，我姐居然说不管元阳弟子的事情，我跟她说元阳弟子和文人山混作一团，她都无动于衷，好像一点都不在意元阳弟子的事，这可怎么办？你回头告诉山小姐，本弟子下回再来给她赔礼道歉。这回本弟子已经教训了二公主一顿，只要山小姐愿意，明日本弟子就让二公主过来给她登门道歉。这酒劲儿可真大，元阳哥哥，珊儿我才闻了一会儿，就觉得脑子晕乎乎的了。我要是喝一口，岂不是也跟他们一样都醉倒了？好酒配美人，珊儿不想喝，我喂你。既然七曜爱上了别的女人，对他不理不睬，那他也可以给他戴上一顶绿油油的帽子。思及此，他没有闪躲。第二日，罗侯弟子真的带着文人灵烟来给文人山赔罪来了。你走吧，我现在不想看到你，看到你我就想起我烂掉的那张脸。要不是元阳哥哥给我找来了龙凤灵芝，我如花般的容貌早就不复存在了。罗侯，我们走。公主，我留下来给山小姐请罪，你回去吧。珊儿现在肯定不想多见你，我留在这里替你请罪。是啊，我只说让你走，又没说让罗侯哥哥走。罗莎，把本小姐的丹药拿来。小姐，丹药来了。娘亲，我带回来好吃的，给你和罗一、罗二叔叔吃。小柔儿真贴心，你真是娘亲的贴心小棉袄。娘亲，我们什么时候回去看爹爹？你想爹爹了？当然想爹爹。再过7、8天，咱们和爹爹一起回冥界。太好啦！哒哒哒，啦啦啦！天生异象，难不成妖界有什么妖孽人物要出世了？天哪，娘亲，好壮观啊！
这有什么的？小主子，虽然这天地异象很壮观，但是和主子当年比起来，还是差了很多。主子当年降世之时，仙界出现了无数道太古战神的虚影，强大可怖，天地威慑。咱们主子才是我最大气运之人。老二，你说是不是？对，没错，小主子啊，这算不得什么，没法跟主子比的。那是，我爹才是仙界最厉害的。顺儿，你们在无垢城？对啊，皇叔，你看到天地异象了吗？看到了，有大气运者将要飞升妖界，千星仙帝马上就要到无垢城。你和孩子们一好龙，隐藏在人群中，小心些，我很快就到。飞升？没想到过了这么多年，妖界终于又要出现一位大气运者了。瞧瞧这庞大的天地异象，多壮观啊！是啊，听说当年妖帝飞升上来的时候，也引起了天地异象，也不知道和这比起来如何。不敢置信，没想到老夫有生之年还能看到这一幕。到底是何人从下界飞升，竟有这么强大的皇者之气？这个男人的背影怎么感觉有点熟悉？还真是乌迷。乌迷，恭喜你飞升仙界，还成为大气运者。没想到我妖界又出现了一个身负大气运者，本帝十分欣慰。你身上竟然汇集了1000亿妖族的气运，你是下界妖界之王，侥幸被下界的妖族认可罢了。本帝是妖界的先帝，你可否愿意当本帝的义子？本帝将封你以弟子之名。抱歉，我已经有义父了，不用再多一个义父。你竟敢拒绝本帝，你可知本帝从未收人做义子？我说了，我已经有了义父，不需要再多一个义父。我的义父，想必先帝您也听过他的名讳，人称傲视妖神。我继承了他的衣冠冢，认他为义父，将会发扬他的道斗，不会再乱认师父和义父。你说什么？傲视妖神？哎，大哥，我年纪小，没听过傲视妖神。傲视妖神是什么人啊？你居然连傲视妖神都没有听过，你是不是妖族啊？傲界妖神是几十万年前的妖界先帝，被仙界的妖族尊称为妖神，差一点就晋升为了先皇，可以说是震烁古今的任务。只可惜踏不出那一步，最后逃不过岁月的枷锁，陨落了。只是他陨落的地方成谜，连他的弟子都没有获得他的传承。如此说来，年轻人，你还是本帝的师弟。先帝是义父的徒弟吗？我只是得到了义父的衣冠冢，机缘巧合之下打开了冢，并不知义父还有徒弟。失敬。本帝是妖神唯一的徒弟，全仙界的人都知晓。但是年轻人，本帝看中你，才认你为义子，你不该对本帝撒谎。你若真是师尊的义子，为何本帝在你身上感受不到任何同源之力？天煞老祖，您怎么来了？怎么只准你来，老身就来不得了？天煞老祖说的哪里的话？您当然来的。来得就好，老身是来接妖神义子。千兄先帝，你如果有话要同你师弟说，就赶紧说吧。师弟？你也配本帝喊一声师弟？天煞老祖，他可不是师尊的义子，你不要受其蒙骗的好。他是不是妖神的义子，老身一试便知，就不用先帝操心了。当年师尊消失，可没有留下任何只言片语，说他老人家会收个义子。这都过了几十万年了，突然冒出了一个人，说他是师尊的义子，你就不想想，是不是有什么阴谋？看来妖神是真的不喜欢先帝你呀，你是妖神唯一的徒弟，都不知道这件事儿。你自己看吧，当年妖神离开仙界之时，曾经给我们苏家留下了这块玉简。妖神说他要找一个有缘人收为义子，
不仅将一身传承传给义子，还令我们苏家以妖神义子为少主，辅佐其成为新的先帝。此人是妖神义子，是我苏家上下的少主，你还不放开威压？怎么想杀死你师弟不成？既然老祖认定他是师尊的义子，那么至少应该让他拿出师尊的遗物，方能证明他的身份。遗物还不简单？诛仙剑。没错，就是诛神剑。无论他有没有诛神剑，只要他能拿出妖神遗物，就是妖神的义子。天煞老祖只怕是老糊涂了。如果这个年轻人只是盗墓的本事强了点，得到了师尊的遗物，却没有得到师尊亡魂的认可，岂不是被他糊弄了？还是说天煞老祖你联合了这个年轻人，想要取代本帝？本帝相信苏家不会做出这种大逆不道之事。若是天煞老祖你执意要当他是少主，那就怪不得本帝手下不留情了。看来先帝这是想杀老身和少主灭口啊！天煞老祖无需强词狡辩了。若是这个年轻人拿不出诛神剑，本帝将以谋逆之罪送你们上路。哼，先帝想杀死老身，老身就是拼着这条老命也会让你重伤。你只管试试。等等，千星先帝，你的意思是只要我拿出诛神剑，你就能认可我的身份？无需他认可，老身认可你即可。诛神剑是师尊的本命神器，你若是能够拿出来，便能证明你是师尊义子的身份。但你要是拿不出来，就说明你和天煞老祖联合起来欺骗世人，以下犯上，想取代本帝之位。本帝会亲自送你们踏上黄泉。先帝认为我拿不出诛神剑，不如就赌一把。我若拿不出诛神剑，是杀是剐悉听尊便。但我若是能够拿出诛神剑来，义父当初的赤日宫就交还到我手里吧。先帝是赌还是不赌啊？故弄玄虚，年轻人，你糊弄不了本帝。诛神剑已经被天劫毁灭，你若是早承认你没有诛神剑，本帝也许会让你用其他的办法去证明你的身份。可你竟拿诛神剑做赌，证明你根本就不是师尊义子。我是不是傲视妖神的义子？恐怕不是先帝你不承认就不是的。你只需说是赌还是不赌，先帝若是没有胆量赌，就尽早离去吧。漏洞百出的激将法，你未免将本先帝看得太轻了。本帝玩计谋的时候，你还没有出生。你想死，本帝就让你死得明明白白。本帝答应和你赌，你拿不出诛神剑，现在就得死。诛神剑是义父的本命神器，只要义父一缕神魂尚在，诛神剑就不会被天劫毁灭。师兄，是你太小看义父了。诛神剑，老身拜见少主。义父的诛神剑已被我认出，师兄还有什么好说的？师兄既然没有什么好说的，那么就早日将赤日宫腾出来。师弟我会入住义父的宫殿。少主请放心，堂堂先帝不会言而无信。老身及家族会替少主提前将赤日宫打理好，让少主入住。既然赌约输了，本帝自然会愿赌服输。你是师尊时隔几十万年后收下的义子，实乃师门一大喜事，将赤日宫让给你，就当是本帝送给师弟你的见面礼。今后你我同根同源，有什么事你尽管来找本帝。没想到能见到天煞老祖，真是失敬啊！少主，我们走吧，老身带你回苏家，我们苏家会辅佐少主成长。稍等，老祖，我有个故人在此，想与他聊上几句。是谁？老身替你请来。不用，我想他不便透露身份，传音几句便可。无名，恭喜你逃过一劫。千星先帝那个老家伙不是什么好东西，你要小心他。有趣的小女娃。以后若是再遇上仙尊境的人，
千万不能传音。无双，你易了容，我认不出谁是你。我在你左下方，牵着西西，抱着小柔儿，我让西西同你打招呼。狐狸叔叔，西西，我是七曜弟子，阁下如何称呼？幸会，我叫乌明，来自小3000世界。老祖，时间不早，你们该回苏家了。没错，我们该走了。少主，家族的人还等着见你。无双西西，有缘下次再见，届时把酒言欢。去吧，你锋芒太露，今后万事小心，低调行事。等等，狐狸叔叔，阿离呢？阿离，皇叔，我还没问乌明我弟弟外公他们的消息，你干嘛这么着急的催他们走？双儿莫气，为夫过来就是想亲自告诉你关于小舅子的消息，你无需问乌明，问你父亲我就行了。皇叔得到美人弟弟的消息了。走，皇叔，我们找个地方好好说。爹爹，爹爹的眼睛好漂亮，哥哥的眼睛也好漂亮，小柔儿的眼睛没有爹爹哥哥漂亮。小柔儿的眼睛也很漂亮，像你的娘亲，比虚空上的星辰还要闪耀亮眼。孩子还在这儿呢。羞羞脸，小柔儿，非礼勿视，和你哥哥转过头去，数30下才能转过来。唉，皇叔，你快说玉衡的事儿。之前我同你说过，敖前辈买通了小3000界飞升仙界处的新接引使，所以无名第一时间飞升，我便从敖前辈那里知道了。玉衡他飞升还在无名之前，玉衡与海兰月一起飞升，敖前辈已经接到了他们，一切都好，你无需担心他们。那就好。哎，外公怎么还没飞升？外公放不下光明神教，前不久收了个徒弟，等他将一身的本事都传授给徒弟，再飞升来仙界。那掌门爷爷呢？你掌门爷爷和耀清爷爷都在闭关，他们想来仙界见你，努力在修炼。西西，你也不能懈怠。我知道，将来我会保护掌门爷爷和耀清爷爷，还有曾外祖父他们。可惜我们还见不到舅舅，妹妹还没见过舅舅呢。舅舅，皇叔，师父和耀清师叔的资质并非特别好，他们冲击飞升天劫的时候恐怕会很辛苦。我们可以派人去苍冥大陆，给他们送仙界的资源下去，让他们飞升时更有把握。双儿，为夫已经派了龙武去了下界，你不用担忧。是啊，他能想到的，皇叔也肯定想到，而且比他更加仔细。我让龙武带了很多仙界资源下去，你在冥界需要帮手，青云剑宗和光明神教的人大部分都值得信任，有仙界的资源能让他们更快的飞升。皇叔你安排就好。他还是问起了穆元红和云秋白的消息。岳父岳母一心想飞升仙界，自你飞升之后就一直疯狂的修炼，我让龙武给他们带了资源。听皇叔说起关于乌明的消息，说到了乌明在短短半年多的时间里成了小3000世界的妖族之王，统领整个小3000世界的妖族。这么说来，乌明很早之前就获得了傲视妖神的传承，很有可能在九霄大陆的时候。很有可能。对了，皇叔，你是不是认识那个天煞老祖？他对元阳弟子和落后弟子都那么冷淡，居然对你笑了笑。天煞老祖有个曾重孙叫苏毅，与我是好友。是与你是好友，还是与七妖弟子是好友啊？与我曾经去苏家住过几天，天煞老祖曾经指点过我，天煞老祖与我相当于半个师傅。等等，皇叔，连先帝都分辨不了你易了容，是你自己告示天煞老祖的对吧？如果是这样的话，天煞老祖也是你叫来的？双儿就是宋慧，这都猜到了。没错，天煞老祖是我叫来的。玉衡飞升之后，就告诉了敖前辈乌明即将飞升之事。待看到天地异象之时，我便知道这应该是乌明弄出来的阵仗。以千星仙帝的性格，定会将乌明说为麾下之将，所以我联系了天煞老祖，让他带走乌明。但我也没想到乌明是妖神一子，算是误打误撞。原来如此，我说呢，皇叔就是厉害。今天要不是天煞老祖出来，乌明肯定要出事的。几日不见，
双儿怎么净说些别的男人？好好好，不说了不说了，皇叔辛苦了，我们一起回妖都吧。哇，欧丽给。敢问老祖，听过龙墨深这个名字吗？少主怎么知道墨深？哦，老身想起来了，我家苏毅告诉过老身，墨深他转世去了小3000世界，少主也是来自小3000世界，认识也是正常。只不过刚才老身见你们很是陌生的模样，还以为你们不认识呢。少主，今日就是墨深让老身过来，否则就让文仁义那个坏东西得逞了。你的身份比文仁义更高贵，你是妖神的义子，名正言顺。那老东西当年住进赤日宫，都是名不正言不顺。他之前知道你的身份，对你起了杀心。老身要是没有赶过去，后果真是不堪设想啊！多亏了墨神通知了老身，老身才能及时赶来。是龙墨深通知老祖您来救我的？是啊，墨神刚才就在你面前呐。刚才的七曜弟子？是的，墨生啊，易容成了七曜弟子。老祖，您跟我说说龙墨深在仙界的身份吧。娘亲，我悟到了，我好像悟到了时间的法则。爹娘，我要去石壁上闭关，专心去领悟时间的法则了。真好，这么多日子的沉淀，我儿终于领悟到了。西西很出色，时间法则极难领悟，你既然领悟到了，便是造化，去吧。真的很欣慰，西西当年才小柔儿这么点大，一转眼竟然要领悟天地法则了。等西西真成了真仙，便能在仙界中随意走动了。孩子总会长大的。等小柔儿长大，你肯定不会说的这样轻描淡写了。小柔儿不用长大，她被我们娇宠着，永远当我们的小公主就好。皇叔，等到我们足够强大了，没有了敌人，我们的孩子才能一直在我们的羽翼之下。双儿，你说的没错，我的目标是成为仙界的主宰，让孩子永远无忧无虑。我相信你，也相信我自己。听说了没？七曜弟子的婚事要黄了。不是说过2天就是七曜弟子和山小姐大婚之日了吗？听你们的语气，好像婚事吹了。大妹子，你是不知道啊，山小姐有孕了啊！真的假的？未婚先孕呢？难道不是七曜弟子的吗？啊，都怀孕了，怎么还说婚事吹了呀？如果是七曜弟子的，当然是件喜事儿。可是问题是啊，肚子里的这孩子，他不是七曜弟子的，是件丑事儿。你怎么知道山小姐肚子里的孩子不是七曜弟子的呀？说不定人家这是喜上加喜呢。老婆子，我有个好姐妹，就在文人家族里面当嫂子婆子。听她说，山小姐的院子里夜夜笙歌，经常看见元阳弟子和罗侯弟子出入，七曜弟子一次都没有去过。那肚子里的骨肉还能是七曜弟子的？山小姐这么不知检点，真是要恭喜七曜弟子喜当爹喽！你们想笑就笑，放心，我不会给皇叔告状的。主母，逗你们呢。我跟你们说呀，我妹妹就在文人家族里当丫鬟，她亲眼看着山小姐肚子变大了。先帝之前去了文人家族，发了好一通脾气呢。我亲娘就是在文人家当差，她说山小姐都快生了，亲眼所见，肚子都那么大了。山儿肚子里的孩子到底是谁的？先帝，山儿与我两情相悦，我们在一起时相互爱慕。放屁！
元阳，珊儿喜欢的人是我，是你故意用几十万年前的古酒勾引她，骗走她的元阳。叔后，有些话还望你慎言，是你对珊儿用药，还假传她的命令，让她不见我。元阳，你说什么？谁用药了？闭嘴！这样说来，你们真的都与珊儿发生了关系？本帝将2个女儿许配给你们，你们现在却来玩2男争1女的戏码。你们把本帝的女儿放在哪里？又可曾把本帝的赐婚放在眼里？元阳不敢。先帝，事已至此，元阳愿意承担所有错事，我会去长公主处负荆请罪，请求长公主原谅。林婉拜见父亲，听闻堂妹还了元阳弟子的骨肉，真是恭喜了。对不起，长公主，我与珊儿情投意合，情不自禁，没想到伤了长公主的心。少往自己脸上贴金，本公主可没有什么好伤心的。你我1年也说不了几句话，本公主对你没有丝毫感情。你若是能和珊儿堂妹在一起，本公主只会恭喜你们。婉儿，看来你对父亲的赐婚不满很久了。不敢，父亲，婉儿遵循父亲的一切安排，不敢有所不满。只是元阳弟子既然已经和珊儿堂妹生米煮成了熟饭，婉儿不可能再要一个这样的男人，所以从前的婚约还请父亲收回成命。婉儿，你若是对元阳没有感情，为何前些日子来找我求要深渊玉简？你敢说你不是为元阳求的？谁不想要深渊玉简？我求你是因为我想要，而非为了元阳弟子。我与元阳弟子没有任何感情基础，我是傻了才会为他求玉简。长公主，您这话就不对了。我听说元阳把你的义子当作亲生儿子对待，你们3个如同一家3口一样和和美美，怎么突然这样说没有感情基础了呢？你在胡说什么？我有没有胡说？长公主，你和元阳心里肯定有数。珊儿腹中骨肉是我的，你们却说是元阳的，分明就是指鹿为马。你们都说珊儿肚子里的东西是你们的，那本帝倒是要问问你们2个，为何要把禁术用在珊儿身上，以她的精血饲养你们的骨肉？什么禁术？还给本帝装！你们2个为达目的不择手段，让本帝失望之极。先帝，这是何意？珊儿出了什么事吗？本帝再给你们最后一个机会，珊儿腹中胎儿到底是你们之中哪一个的？我也不确定。其实我与珊儿一直都是好友，经常把酒言欢。也许我们没有到最后一步，我是见珊儿有孕，想尽男人的义务，方才承认的。这么说来，珊儿没有与你苟合。元阳，你身上有珊儿的气息，的确是你夺走了珊儿的原因。你说珊儿腹中骨肉是不是你的？大错已酿成，珊儿及其肚子里的孩子是无辜的，先帝要责罚就责罚元阳吧，这一切与珊儿无关。滚回去准备婚事，3日之后本帝亲自出席你和珊儿的婚礼。多谢先帝成全。该死，都该死！你到底是什么东西？等你出来，老娘第一个掐死你！天哪，珊儿，你怎么看成了这副样子？我变成什么样子都不用你管。怎么跟你母亲说话的？你们若是把我当成亲生女儿，为何连我的婚事你们都无法做主？珊儿，你自小被先帝养在身边，你的婚事我们想做主也做不了主啊，谁叫他是先帝呢？我不想嫁给元阳弟子，我要嫁的人是七曜弟子。明日就是你与元阳弟子大婚之日，你休得再胡言乱语。你若是不与他们乱来，能让我丢这么大的脸吗？这一切都是你自找的，你再怎么不乐意，明天也得给我高高兴兴的出嫁。好，我咎由自取，你们滚，我不想见到你们。哼！珊儿，这是6品驻眼仙丹，你明天大婚之前吃下，一定要漂漂亮亮的出嫁，不要管外面的风言风语。将来你替元阳弟子生下孩子，元阳弟子对你好了就够了，你们好好的过日子。你哪来的6品仙丹？娘想办法给你弄来的。你肚子里的孩子让你精血都流失了，说明他是个妖孽，将来出生时必定会天生异象，是大气运者。你母凭子贵，肯定能活得比你那2个堂姐更好。真的？你觉得我肚子里的东西是个大气运者？什么东西不东西？他是你的孩子，是你的骨肉。他虽然牺牲了你很多的营养，但他依然是你的孩子，
他生长的速度这么快，不是妖孽是什么？只有妖孽人物才会与众不同。珊儿，你要相信，你能够生出让你骄傲的孩子出来。娘，你说的对，我肚子里的孩子是个妖孽人物，将来必定横踏仙域的存在。珊儿，你大伯还是喜欢你的，否则也不会亲自给你主持婚事。你在明天的大婚之上，千万不要让他失望。他满意了，将来他才会更偏向于元阳弟子，让元阳弟子早日成为仙尊。你不是有2枚深渊玉简吗？到时候你和元阳弟子一人1枚，元阳弟子进入深渊塔船中获得了机缘，说不定早早就能晋升仙尊呢。珊儿，你别忘了，元阳弟子以前可是3大弟子中最出色的弟子呀，以前的事就不要想了。不过珊儿，娘想问你，你确定你肚子里的孩子是元阳弟子的吗？不是大伯要把我嫁给元阳的吗？肯定是大伯看出我怀的是元阳的种，你自己都不知道？你声音小点，我肚子里的孩子在踢我。这么快？既然是妖孽，当然快，说不定他在我肚子里面就已经开始修炼了。就是我这脸，也不知道能不能恢复到以前的容貌。你的6品仙丹最多只能维持我10天半月的容貌，到时候如果元阳哥哥嫌弃我怎么办？珊儿放心吧，先帝宠你，元阳弟子看起来也是个会疼人的，到时候跟你求来一株神药，让你青春永驻。你的命比你2堂姐的命好多了，她的脸恢复不了，不说明你也恢复不了的。那是，我比他们2个的命都好，他们一个被我抢了未婚夫，一个因我断了一根手指，我才是笑到最后的赢家。将来我的孩子也会压他们一头。是，我女儿最好命了，所以明天你要高高兴兴的出嫁，不要让他们偷偷笑话你。我听说啊，你大堂姐很生气，你还得提防着她一点。她当然生气，她还以为元阳哥哥对她多上心呢，结果还不是拜倒在我的石榴裙下。我的儿子呀，你虽然来的不是时候，但是你要给我争气点，最好一出生就弄得天地异象，比前几天那个妖神一子弄出来的阵仗还要大。七曜弟子来了。七曜弟子怎么来的这么早？没想到七曜弟子竟然会来参加山小姐的婚事。七曜弟子真是大度啊，这种婚事竟然给面子，来这么早。某人来这么早，还不是因为他娘俩来了。娘亲，是爹爹。先叫完再说话，别噎着了啊。新娘子什么时候出来？快了，今天有一场热闹看。罗侯弟子也来了。不是说元阳弟子和罗侯弟子都与山小姐有一腿吗？二公主不可能不知情吧？哟，七曜弟子也来得这么早，自己的未婚妻另嫁他人，到手的深渊玉姐成了元阳弟子的了。不知七曜弟子你心情如何呀？先帝快来了，别吵起来了。长公主怎么来了？长公主怎么穿成这样？怎么感觉长公主这身打扮是新娘的打扮？大姐姐，今天要和元阳弟子成亲的人是文人山，不是你。你是不是弄错什么啦？你和罗侯弟子关系这么好，真是让姐姐我另眼相看。听闻的某方面功夫不错，想必很能让妹妹满意吧？你胡说什么？我有没有胡说？你心里有数。你舍不得罗侯弟子，是舍不得他功夫好吧？长公主，还请慎言。我和山小姐之间清清白白，请不要再重伤我们。罗侯说的不错，和文人山有一腿的人，只有你的未婚夫元阳弟子。我们罗侯与他半点关系都没有。你再乱说话，休怪我不顾姐妹情谊。哼，谁知道他肚子里的东西到底是元阳的还是罗侯的？你长公主，这种无中生有的话，您下次还是不要说了。倒是您在元阳弟子和山小姐成亲之时，穿着大红嫁衣而来。但今天有先帝出席，我劝您还是赶紧回去换身衣裳，免得到时候丢脸。对，待会儿父亲就到了，要是看到姐姐你这身打扮，说不定当众就给你2耳刮子。我想穿什么衣服，用不着你们管。不是才怀孕吗？怎么这么大的肚子？这肚子也太大了点吧？珊儿还好吗？好多了，我已经没事了。
你这肚子啊，像是快生的了。你这里面怀的是什么东西啊？我活这么大，从来没有听说过有谁怀孕半个月就要生的。怎么没听过？母老鼠20多天就能生下小老鼠，说不定珊儿妹妹肚子里怀的是小老鼠呢。你刚去粪坑吃饱吗？嘴这么臭，我诅咒你以后只给你喂死老鼠。哎呦，珊儿妹妹，你怎么能这么说大姐姐呢？大姐姐只是看你肚子这么大，所以猜测罢了。你这么骂人做什么？这越着急越显得心虚呢。谁心虚了？我肚子里怀的是宝贝。什么宝贝？我看是怪物。你才是怪物！你这是什么意思？你这是来我婚礼上砸场子的吗？谁准你穿大红色的衣服了？本公主想穿什么颜色的衣服就穿什么颜色，用得着你管？你还是管管你肚子里的到底是谁的种？半个月的肚子就这么大，看样子快生了吧？是不是和哪个鼠妖春宵一度有了种了，才嫁祸到元阳身上？你放屁！我肚子里怀的是元阳哥哥的孩子，我们的孩子是天才妖孽，能够在我肚子里就开始修炼。他是上古天神转世，生来不凡，容不得你来亵渎。大姐姐，你不用嫉妒，元阳哥哥与我是天生一对，你本来就是多余的。等以后我会让大伯再重新给你找个好夫君嫁了。嫉妒可笑。娘亲，我看见他肚子里有怪物。你看到了什么？一大团黑气在吸那个人的血，好可怕的。刚才的话不要说了，我们回家再说。拜见先帝。无需多礼，今日是元阳与珊儿大喜之日，本帝亲自来给他们做个见证。谢谢大伯，珊儿就知道大伯最疼珊儿了。吉时已到，新郎新娘拜堂喽！新郎新娘一拜高堂，二拜天地，夫妻对拜。慢着，齐耀，你有什么事？齐耀哥哥，你不要破坏我和元阳哥哥的婚事，现在已经太晚了，你不要做无谓的争取。我现在想嫁的人只有元阳哥哥，当初是你不珍惜我，现在你再后悔也是突然。珊儿有了我的骨肉，你再说什么都没用，给自己留点面子吧。齐耀哥哥，不要把事情闹得太难看了，以后连朋友都没得做。我想你们弄错了，我不是来破坏你们的婚事的。先帝，您上次说和珊小姐解除婚姻后要补偿我想冒昧提出一个要求。什么要求？我想要一枚深渊玉简。什么？不行，深渊玉简是我和元阳哥哥的，凭什么给你？深渊玉简是珊儿的嫁妆，你没机会也没资格得到深渊玉简。我只是要属于我的合理补偿罢了，你们私下如何我不想做出评价，但我名声上受到损害，你们应该有所赔偿。我只要一枚深渊玉简。你放屁，深渊玉简是我的。好疼，元阳哥哥，快救我！原来皇叔是为了激怒文人山，我好像要生了，好疼啊！快点把珊儿扶进屋子里去，亲生婆来了没有啊？生了，要生出来了！大伯，快救救珊儿！珊儿不想变成那样，大伯，救我，救救珊儿！贤弟，您救救珊儿吧，这个孩子不能要啊！原来是怀了个怪物，我还真以为是个宝贝呢。珊儿妹妹真是可怜呐，居然怀了个怪物，再让这怪物吸食下去，珊儿妹妹的命不久矣啊！可是看样子，好像没人愿意救珊儿妹妹呢。好痛！元阳哥哥，救我！我们的孩子不该出生，你快点杀了他！贤弟，这孩子会害死珊儿的，他不能留。孩子是你和珊儿的骨血，你们两人都是气运者，他出生之时亦会风起云涌，天地变色，及你二人之所长，祝本地统一仙界。还好文人山肚子里的孩子不是你的，不然就倒大霉了。我不要生下来，他该死！这到底是什么东西？为什么会有这么可怕的力量？贤弟，老爷，救救珊儿吧！你们再不出手，珊儿就真的活不成了。来人，把周氏拖下去。
救我！救救我！九天邪符，性女文人山以性命为引，诅咒我肚子里的怪物，死无葬身之地。村长，文人山竟然信奉邪符。大伯，你不救我，也休想利用我！怪物！是老鼠？不对，不是老鼠，是蝙蝠啊！哎，快看，不光是蝙蝠，这到底是个什么怪物啊？我诅咒你！九齿雷朋血脉，他的血脉中竟然觉醒了我们祖上的九翅雷朋的血脉。好，很好，是时候让他吞噬他父亲的血脉了。本帝很是期待他的最终形貌。先帝，您这是什么意思？先帝，我和鸳鸯是弟子，是您的左右手，将来会一心一意帮助你扫平仙界。您不能让这个怪胎吞噬我们呀！父亲，您不能这样做，罗侯是我的未婚夫。本帝本来没有把罗侯算入在内，燕儿，是你的未婚夫背叛了你，与商儿有了首尾。你也看见了，商儿生出来的怪胎有他的血脉在其中，既然已经背叛了你，这样的男人不要也罢。你撒谎！你明明不在意我的未婚夫品性如何，你只看重你自己的利益。因为这个怪胎生来强大，所以你选择舍弃罗侯。你当初不是最喜欢文人山吗？可是你为了这个怪胎，轻而易举的就抛弃了文人山。在你的眼里，亲情就是个屁。罗侯，你逃不掉的。本帝已经在此地布下了阵法，你就是逃到天涯海角，阵法也会将你的精血吸食干净。父亲，您不能这样做，这怪胎再强大，也只是个怪胎，和元阳和罗侯根本没得比。求求你，放过他们吧！怪胎已经吞噬了珊儿妹妹的修为和血脉，已经够强大了。婉儿，连你也要阻拦为父？你别忘了，你当初自己说你对元阳没有一丝一毫的感情，为父不希望你哄骗为父。女儿也是为了大局着想。那你今天穿着大红嫁衣而来，是何用意？为父的忍耐是有限度的，为父最讨厌你们忤逆为父。元阳，这辈子是我负了你，下辈子我还你。元阳，这辈子是我负了你，下辈子我还你。先帝，你放我走，并破坏法阵，不然我现在就杀死长公主，让她给我垫背。元阳，你骗我！你现在应该看清了元阳的真面目了吧？父亲，我……快点放我走，不然你大女儿马上就会死在我手上。看见没有，这就是潜行先帝，冷血自私无情，连自己亲生女儿的性命都不放在眼里。罗侯，你老实告诉我，你是不是真心爱我？我对你的心意，你还不了解吗？真的吗？我就知道你和元阳弟子是不同的。既然你我真心相爱，我也愿意陪你一起去死。去你娘的臭娘们儿！老子才不跟你这臭娘们儿一起殉情呢！你什么都不用说，我知道你不想让我死，可如果没有你，我活着也没有意义。与其我们阴阳分离，做苦命鸳鸯，倒不如一起殉情，来世还在一起。妍儿，你不能死，你要好好活着，你活着我才能安心。我死后会去转世投胎等你，一世等不到，我等你2世，2世等不到，我等你3世、4世、100世，总有一天我会等到你。不，我要和你一起死。我当够了这个破妖界的公主，我再也不要有人控制我的婚事，下辈子我们也要在一起。化蛇成蛟，太好了！这竟然也觉醒了元阳血脉深处最纯粹的血脉，一举化为了绊脚。下一个该轮到罗侯了。本帝突然很期待他最终能蜕变成什么样子。不要动他，父亲，你要是伤害他，就从我的身体上踏过去。怪物，不要过来！父亲最好吃，
这个怪胎的修为竟然接近仙尊了！不要过来，我不是你这个怪物的父亲，你去吞噬别人。不要，陆河，你没事吧？老朽，我想起来了，这是上古禁术。什么禁术？这是上古时期魔界的禁术。当年魔界为了统领仙界，用这种禁术制造出了很多这样的怪物。这种怪物被人称为魔眼，但是怪物没有人性，反而生下来就会吞噬掉他的双亲，吸收双亲的修为和精血，并觉醒双亲血脉之中最原始的尊贵血脉。但老朽没有想到，这种禁术竟然还会重现人间。皇叔真是运筹帷幄，他本来以为皇叔的目的是为了害死两大弟子，没想到不仅让先帝失去了2个弟子，还让他失去了民心。好丑啊！好丑你还看这么久？危险！好疼！先帝，我们各大家族的人来参加婚宴，你让我们各大家族血溅当场，未免太过冷血。魔眼性情顽劣，不是故意为之，本帝一时不察，让他酿下了大祸。回去之后，必将惩罚于他。强者生成，天地变色。我诅咒你！魔眼，你就是仙界的黑暗之子。魔眼，渡过天劫，你还能再上一层楼。本帝相信你将会变得更加强大。恭喜兄长，贺喜兄长！扩大妖界，扫平仙界，指日可待。放心，你的付出，为兄不会忘。公主，您不要伤心了，人死不能复生，罗侯弟子已经死了，您要坚强的活下去啊！怪物，你杀我夫君，我要与你同归于尽！魔眼，不用管他，全心抵抗天劫。废物，让你全力抵抗天劫，你去管那个蝼蚁做什么？去死吧，怪物！不能让他死。这是天道降下的天劫，他若是参与进去，天劫将变成他的先帝天劫。他还没有突破至下一阶段，根本没有勇气迎接天地仙劫。
在这么强大的天劫之下，魔眼竟然挺了过来，这怎么可能？稍安勿躁。哈哈哈哈哈哈！绝境逢生，好，很好。魔眼，本仙帝现在赐予你文人家族的尊贵姓氏，从今天开始，你就叫文人涅槃。本帝期望你每次都能逢凶化吉，涅槃重生。从今日起，你就是本帝的义子，本帝将带着你一起扩张妖界领土。这是邪佛，怎么会出现邪佛呢？邪佛出现了，肯定是文人山的诅咒起效了。谢文上山，愿生命代价，换取子孙生之地。我来见招。狗屁邪佛，这里是本地的地盘，岂容你来放肆！什么狗屁邪佛，也不过如此。千星仙帝损失了4滴心头血，而且与魔眼一荣俱荣，一损俱损。魔眼一死，千星仙帝也会受伤。千星仙帝，老身一来就看见你偷鸡不成蚀把米，还受了重伤，老身真是替你惋惜呀。天煞老祖，你们来做什么？仙帝怕是贵人多忘事，我们少主是来入主赤日宫的。怎么？仙帝还没有把赤日宫腾出来，你若是因为受伤不能搬家，老身会安排人替你把东西移出来。赤日宫底下枯萎的龙脉，是本地抽来的龙气，让龙脉复活。若是要本地离开赤日宫，龙气本地会抽走，这样一来，赤日宫元气大伤。但如果师弟只是想入住赤日宫，本帝倒是愿意分一间宫殿给他。那就不用你千星仙帝烂好心了。龙脉精气龙气，你尽管抽走，我们少主气运滔天，即使是枯竭的龙脉，也会有再恢复的一天。看你的意思，你们苏家是彻底倒戈，偏向这个来历不明的年轻人这边了，是吗？我们苏家只是听从妖神旨意罢了，没有什么倒戈之说。倒是先帝你所作所为，只会失去民心。好，这是你们苏家自己选的，将来什么？我们苏家从来不怕你的威胁，而且不只是我们苏家听从妖神旨意，还有南宫家、徐家、皇府家族3个隐士家族都得到过妖神指令。我们4大家族将全力辅佐少主，成为妖族新一代领袖人物。什么？拜见少主。诸位请起，义父交代过，让无名今后向诸位前辈学习，让妖界更加强大。皇府老祖，前不久本帝才去拜访过您，您现在公然支持这个人，把本帝放在哪里？我们皇府家族早在10几万年前就接到了妖神的托付，妖神的义子就是我们的少主，现在少主飞升，我们也到了该履行承诺的时候了。千星仙帝，从你放弃2大弟子创造出魔眼之时，就已经失去了民心。我们皇府家族以人为本，顺应民心，所做之事也是该做之事。魔族的诅咒禁术并非本地下在商儿身上的，魔眼也不是本地创造。元阳和罗侯2大弟子的死与本地没有关系，本地不是这种人。没人会信你的话。现在的你和上古时期的魔族有什么区别？为了自己的私欲，不顾民心，终有一天你会受到惩罚。天煞老祖，这一定是你们布下的局。你真是越活越回去，把想做过的事情栽赃到我们身上。你这样的先帝，真是我们妖界的耻辱。你什么你？老身不想与你多说。
今天我们少主就要入主赤宫，你说什么都没用了。这几个老不死的，总有一天要死。到时候本帝倒要看看谁还能保住他。本帝现在就与赫连家族打声招呼，只要是与妖界4大隐士家族有关的人，一颗蟠桃都不能卖。还没有找到七妖吗？七妖和天煞老祖那老不死的肯定是一伙的。本帝怀疑七妖早就已经是那边的人了，派人去给本帝找，把他带回来见本帝。等等，你拿着这2块深渊玉简去魔界，送给北玄仙帝，给本帝换一株神药回来。本帝受了伤，需要闭关疗伤。深渊塔船马上就要到开启的时日了。北玄仙帝的2个双生孙儿，听说已经突破至仙王境界，他会换的。要下去看看吧？不了，等我成为真正的无双公主，再来祭拜她吧。这些都是秦广王当年杀死的入侵者，他们想占领冥界，想抽取地府仅存的龙脉精气和气运。秦广王凭着重伤将他们杀死。皇叔，你干嘛啊？吃醋啦？我连秦广王长什么样都不知道，你吃哪门子废醋啊？我知道皇叔你为什么要跟我来冥界了。你肯定知道秦广王就要出关了，对不对？不知道。不知道才怪，他才不信龙一龙二会不把这么重要的消息告诉他。说起来，冥王当初的如意家婿人选是秦广王吧？我应该叫他大师兄才对吧？爹爹娘亲，你们在干什么呀？我跟你娘亲在做夫妻之间才能做的事。小柔儿，你要记住，任何小男孩都不能亲你的嘴。除了哥哥之外的小男孩，牵手也不行。记住了。天煞老祖，这是有人让我转交给您的。妖都还有人送老身礼物，蟠桃，真的是蟠桃，4颗上好蟠桃。老祖，这蟠桃肯定是申哥送的。除了赫连家族有蟠桃树，也只有天宫还有1棵蟠桃圣树了。赫连家族与千星仙帝是一丘之貉，老朽花重金，赫连家族都不愿意卖1颗，还是凌天弟子厚道啊。天宫的蟠桃圣树已经枯竭，1万年都不一定能结一次果。不过赫连家族的蟠桃树应该还在开花期，这一批还要等3000年。老身本以为等不到这个时候了，没想到会突然收到蟠桃。这蟠桃还真是莫深送的，他说4颗蟠桃是分别孝敬我们4个老家伙的。不过他也有贿赂之意，让你们不要把他的行踪透露给九幽仙帝。我就说吧，还真是申哥送的。申哥人呢？我来妖都都没见他一面。莫深已经离开了，等你以后去灵界再去拜访他吧。同是妖族，千星仙帝却让赫连家族不卖我们蟠桃，他想用蟠桃控制我们4大家族，听令于他，还不如莫深这个小辈。多亏了他，我们这几个老家伙能多活一些年月，辅佐少主了。是啊，蟠桃是逆天改命的圣果，我们这些老家伙本来活不了多少年了，现在能多活一些年，必当遵循妖神教诲，让少主快速成长起来。老祖们，乌冥能有幸得到你们的垂青，是乌冥3生修来的福分，乌冥定不如你们的期盼。几位老祖先去服用蟠桃圣果吧，我期待你们能够增加寿元，变成年轻的模样。阿离，过来。我知道你的玄熙哥哥在哪里，再等一些时日，舅舅带你去找他。阿离要快些长大，否则你的玄熙哥哥不会等你了。爹爹，我们今天就返回灵界了吗？
是啊，妖界结界已经打开，我们该回去了。不知道会不会遇上那几个纨绔家族的人。都已经快1个月了，应该没事儿。我们在这里乘坐传送阵到乾坤城，再从乾坤城直接传送到妖界的边界，只要进入灵界就不用担心了。站住！说你们呢，牵着男童的夫妻。老子说你们跑什么？原来爷爷找了大半个月的人就是你们3个，跑啊！现在怎么不跑了？老大，你看这娘们长得真水灵，真精致啊！难怪几届的小少爷因为调戏他丢了命。瞧瞧这胸这屁股，生了娃的果然不一样。谁？这是我们的私人恩怨，轮不到你这个鬼修插手。他们是我朋友，你说我该不该插手？插手之前，你最好去打听打听我们开膛3兄弟的名头。开膛3兄弟？什么破名字，我没有听过。大哥，少跟他废话，快点杀了他。但是我的名字，想必你们肯定听过。我叫无双，鬼修城108城之主。原来是无双大人，小的们有眼无珠，冒犯了您。既然这对夫妻是您的朋友，小的们这就离开，绝对不来再叨扰无双大人。想离开？怕不是在痴人说梦吧？这么说来，你是不肯放过我们了？你们若是通风报信，我岂不是自找麻烦？这么简单的道理你们不懂啊？别拖他废话了，我们一起上，不是杀不了他。柯某多谢无双姑娘搭救之恩。不必客气，举手之劳。多谢无双姐姐，我听说过您，您是地府鬼修最敬爱最喜欢的人。你该喊我无双姨，我的女儿只比你小一点，看见没有？我女儿和你差不多。你们怎么招惹上这些凶神恶煞的妖修了？严某杀了几个妖族的纨绔，没想到他们有些来历，这些人是其家族请来追杀我们的人。刚才听见你说你早就听说过我，你们来冥界很久了吗？我们来了快1个月了，不过我们准备回去了。怎么，你好像不太想回家？我觉得冥界比家好。那就再在冥界住上一段时日吧，妖界的结界不会再重新布上了，你们可以安心在冥界住。老道，他们是我朋友，你让人给他们安排一间上房，好生招待。放心，无双，老道定会好好招待你的朋友，让他们体会宾至如归的感觉。你们放心在曼陀城住下，无双把你们当成了朋友，才会让你们进城隍府中来。你们要想离开，至少也得等严苛小兄弟的伤势完全恢复再走。我相信无双让你们留下就是这个意思。你们如果缺什么，只管跟老道我说一声。我们不缺什么。好，吴道友，我的伤势不是10天半个月能够养好的。至于寿元，我更不会奢望。我剩下这些年的寿命就像是偷来的，我只想珍惜剩下的这些年，陪伴妻儿。思颖，你很喜欢九头鸟？喜欢。你想留在冥界吗？想，我喜欢冥界，喜欢鬼修，我不想回严家。爷爷说过，严家是主脉，等我长大就会把严家夺回来的。你现在还小，不要想这些。爹娘只希望你能够平平安安、健健康康的长大成人。你要记住，虽然你是主之一脉最后的血脉，但是我们不想把重担背负在你身上。你娘亲说的没错，你爷爷留给你的功法，你也暂时不要学了，什么都比不上你的安全重要。爹还可以保护你们娘儿俩。我们能在冥界待多久？你想待多久就待多久。真的？
你就这么开心？真不知道为什么你偏偏喜欢冥界。冥界很好，可是据爹爹所知，其他店主对无双姑娘虎视眈眈，敌意很深。冥界表面上看起来很平静，但一旦出事，将是波翻浪涌，说不定无双大姑娘她也不能自保。我知道爹爹为什么留下来了，因为爹爹想要报恩，想要帮助无双姨，对吗？你真是生了一颗七窍玲珑心呢。可哥，我和儿子都会支持你的决定。我们的命是无双姑娘救的，就算她不图回报，我们也不能知恩不报啊。等我们帮无双姑娘度过这一难后，我们再回灵界报蟠桃之恩。好。这么小胆子就这么大，真是人中龙凤啊！咦，真的是小哥哥！小哥哥，你要过来玩吗？囡囡。对啊，小哥哥想起来了吗？我是囡囡，不过我还有个名字叫小柔啊。你说你是囡囡，芙蓉谷的囡囡？芙蓉谷好多花花那里吗？你是不是还有一个哥哥？你们一家人一起参加了一个鲜果拍卖会，对不对？你是不是还有一个哥哥？你们一家人一起参加了一个鲜果拍卖会，对不对？对啊，思颖哥哥送的鲜果好好吃啊。他还想着去灵界报恩，可是恩人就在眼前，他们却没认出来，差一点就要去赫连家族报恩了。无双姑娘又无偿的救了他们一次，他们却以为她有所图，对她心生戒备。漂亮姨不要哭，是不是小柔啊说错话了？没有，囡囡是姨姨不好，没有早点认出你们来。思颖，你陪囡囡妹妹玩会儿，爹和娘去找你无双姨。思颖哥哥，我以后都叫你囡囡好不好？那你以后要天天陪我玩，我就让你叫囡囡。思颖哥哥，你快上来，我们去玩。我也可以上去吗？可以，快点儿。你们不必言谢，我们救你们一家人是因为有缘，而且我女儿对你们很有好感，仅此而已。你们不要有什么心理负担，将伤势养好了再回灵界也不迟啊。我们已经打算留在冥界了。你们想好了吗？据我所知，你们严家在灵界是4大家族之一，你们留下在冥界合适吗？实不相瞒，我们本是严家主支一脉，但是现在家主由分家家族担任，家族容不下我们一家3口，我们才四处游历。我们儿子喜欢冥界，所以我们准备留在冥界。现在严家的家主叫什么？严志云。是他，难怪。过一段时间你们回灵界吧，我会派人帮你夺回家主之位。不过不，这不可能的。龙兄弟，你们既然知道我们严家的情况，就应该清楚严志云在严家的权力有多大，在灵界有多少人是他的靠山。严云志有靠山，你也可以找个靠山啊。严志云最大的靠山是赫连家族的家主，我在哪儿找比赫连家族还大的靠山去？灵界就没有哪个家族比赫连家族的势力大？当然不是，赫连家族之上还有一个天宫，天宫是灵界底蕴最深的势力，又有先帝坐镇，比赫连家族强大几倍有余。只不过我连见天宫之人的资格都没有，又怎么可能找天宫做靠山？不是痴人说梦吗？天宫少主就在你眼前，你还不赶紧抱住大腿？天宫的龙形黑玉，龙兄弟是天宫之人。我是谁不重要，你如果想夺回家主之位，我可以帮你，也有能力帮你。我严家主脉子嗣不丰，到我这一代也只生下了思颖一个孩子，他还小，我答应父亲会让严家的主脉子嗣传承下去，若是将他卷入了夺位之争，我害怕他会因此而遭遇不测呀。你想多了，我夫君做事万全，不会轻而易举将你们陷入危险之中。你们若是担心，大可让思颖留在冥界，我还挺喜欢思颖这孩子，他今天的表现就很勇敢，必是可造之才。不过你们想不想夺位是你们的事儿，我和我夫君不会强制要求你们什么，人各有志嘛。有无双姑娘的话，严某便无后顾之忧，严某必定要夺回家主之位，给思颖最好的修炼资源。将来你回想起今日，
你必定会觉得这是你做的最正确的决定。我相信无双姑娘和龙兄弟，我这条贱命就是多亏了你们才能够苟活到今日。刚才龙兄弟好像有条件要提，你们尽管提就是，只要不要严某做违背良心、作奸犯科的事情，严某愿意赴汤蹈火，在所不辞。将来只会让你做几件小事而已。离开冥界之后，你拿着这块玉佩，自然有人来找你。爹娘，妹妹去哪儿了？你妹妹和思颖出去玩了，都快2个时辰，应该差不多要回来了。思颖，严思颖，她一家人来冥界了吗？对啊，他们一家人被妖修家族追杀，逃到了冥界。我们回来那天正好遇上了。皇叔，你看西西皱眉的样子跟你一模一样。我儿子不像我像谁啊？你进步不少，爹来检验你这些天的成绩，用尽你所有手段，只要能夺走这朵花，就算你赢。儿子必定会夺到这朵花，戴在娘亲的头上。臭小子，你娘亲头上的花只能由你爹来戴。皇叔真是的。哥哥，哥哥，你可算出来了，小柔儿想死你了。你都不想小柔儿是不是？这么久才出来，哼！我当然想你，你是我最宝贝的妹妹。贤熙哥，我是严思颖，我们以前在芙蓉谷见过的。听说我妹妹最近和你玩在一起，我妹妹比较调皮，不懂事，有不好的地方，我这个当哥哥的给她向你赔个罪。楠楠很好，我们一起玩得很开心，贤熙哥不用赔罪。没什么事的话，思颖就先回去了。思颖哥哥好像不太开心。没有的事，以后哥哥陪你玩，你开不开心？开心。思颖是弟弟，你怎么能这么同弟弟说话呢？他心思敏感，这些天一直很耐心陪你妹妹玩，把小柔儿当成妹妹看待，你就当妹妹多了一个哥哥不就成了？娘亲，我刚才说的话很伤人吗？当然了，思颖她陪你妹妹，没有功劳也有苦劳，你不觉得你刚才说话很不近人情吗？那我待会儿去跟她道歉。哇！怎么了，双儿？儿子这样还不是跟你学的？儿子是我的，性格当然和我很像。你知道我说的不是这个，我觉得你警惕心太重了。小柔儿才这么点大，要交很多朋友。再说了，青梅竹马也挺好的。我倒是希望小柔儿将来的夫君是个知根知底的人。我觉得思颖就挺不错的，天赋高，性格坚韧，又很有耐心，对咱们小柔儿很好。快打住，双儿，你自己都说了，小柔儿还小，你却已经给她想好未来夫婿的事了。我的意思是，小柔儿有个青梅竹马挺好的，将来的事谁说得准啊？说不定长大之后，小柔儿只把思颖当成哥哥呢。我只是想让女儿的童年丰富一些，你和西西别一副如临大敌的样子，别把思颖吓坏了。好，我明白双儿的意思，你觉得思颖的人品不错，所以想把她留下来，让她和咱们女儿一块长大，把她当成咱们宝贝女儿未来夫婿的人选，对吧？反正皇叔，你和儿子别整天对思颖板着一张脸了，他们长大了如何，要看他们的缘分，我们干预不了的。娘子吩咐，为夫不敢不从。别这样，不正经，光天化日之下的。无双，变成王来了。我们去见他吧，他是我以前最小的师兄，你们还没见过。师兄，小师妹，这位就是？对，他就是凌天弟子容墨山。凌天弟子，久仰大名啊！卞城主，凌天弟子，恭喜你成功归位。作为冥王弟子，我要替冥王感谢你找到了小师妹，让她能够重新回到冥界。双儿是我的妻，找她是我应该做的事。你们历经千辛万苦才重新走到一起，我祝愿你们长长久久，永远不再分离。有什么用得着我的地方，你们尽管开口，就算是豁出这条性命，我也会帮助你们的。师兄，你不要说这种话。我们现在在一起，虽然有些艰难，但是我们可以自己一起面对困难，解决困难，不用师兄豁出命来。双儿说的不错，我们的事情我们自己能够解决。
冥王曾经说过，变成王已是大器晚成，依我看，你该闭关修炼了。冥王还跟你说过这种话？不对，我的关注点错了。皇叔，我师兄真是大器晚成吗？冥王一开始不喜欢我，但是后来冥王的确说过这番话。变成王资质看似不高，只是时间不到，我看出你的修为有松动的征兆。这次突破应该会积累以前所有的一切，厚积薄发。那太好了，师兄再突破肯定会很厉害。我的修为的确有松动的征兆，而且我感觉最近修为要比以前更快。那后来呢？为什么蟠桃树没了？而且我都没有听说过冥界有蟠桃树。因为冥界的蟠桃树早在10几万年前就被冥王砍断烧了。什么？传说冥王很喜欢这棵蟠桃树，他为人大方，偏偏这棵蟠桃树结了蟠桃，他一颗都不分给其他人，几万年来都没有分人一颗。这也太奇怪了，既然这么宝贝，为什么会砍掉烧掉蟠桃树呢？这我就不得而知了。那后来万物不生的原因是冥王的万物元气灵狐不见了，所以冥界变成了现在这个样子，对吗？对，冥王陨落之后，冥界就寸草不生了。不过万物元气灵狐没有不见，他在北玄仙帝的手里。魔界的北玄仙帝？冥王陨落时，轮回镜被打碎，不知消失在何地。不过却有很多宝物被3大仙帝瓜分，其中北玄仙帝占大头，因为有血崖老祖在。开饭了，开饭了，动作快点儿，过时不候啊！喂，臭小子，听说你马上就要满1年了，明天就可以离开矿区了。离开之前，把你攒下的魔晶给爷爷们。没有攒下魔晶，你当我们是瞎子不成？谁不知道你是个怪胎？给你发放的魔晶不吃，整天晚上吸收矿区西部的魔气补充魔力，真是个蠢货！快把魔晶交出来！否则等你走的那天，出去的就是你的尸骨。你们大可试试。行，挑衅老子，你给老子等着，老子不扒了你的皮，老子跟你姓。你今天就能离开矿区了，许下矿牌，会有魔修将你带出去。这些日子多谢大人的照看，千叶感激不尽，小小心思不成敬意。你年纪虽小，却懂人情世故，在外肯定不会吃亏的。你走吧。派人盯着，别让那几个偷偷跑了。臭小子，吓得腿软走不动道了。我看他是被老大你的王霸之气给吓住了，动弹不得呀。我只感受到了王霸之气，哪里来的王霸之气？该死的臭小子，你才是王霸！你们两个上去，把这个臭小子的舌头给老子拔下来！既然你们组团前来送死，就一起上了，省得我一个一个杀。这是茅坑里打灯笼找死！你们怎么自己回来了？还有3个魔修呢？死了？什么？3个都死了？谁杀的？千叶把他们全杀了。头子，怎么办？要不要禀告上面？不用。皇叔，明日就是深渊塔船开启的时间了吧？我有点紧张，我还没有在深渊塔船开启的时候进去过呢。到时候见了那些进来的人，我该说什么呀？随便说点什么都行。才睡醒呢，你又要干什么？到时候双儿什么都不必说，你只要往那里一坐，就是所有目光的焦点。你是深渊塔船之主，所有人进入你的地盘就得听你的规矩，你想给谁机缘就给谁机缘，你看不惯谁也可以学我老丈人一样捉弄他，不给他椅子坐，不让他交易成功。明天开启深渊塔船之时，我试试看能不能把第4层给关闭了，不让人进去。双儿说的对，和皇叔在一起的时候，很多事仿佛都不是事了，即使在一起的时间有限，他也不觉得难过。
因为他们的心永远在一起，也因为皇叔给了他极大的安全感，他可以和他一起为了未来而努力。这一刻，他们的心很安定。申哥哥、杰哥哥，祖父可真疼你们。深渊玉简总共才2块，就把2块全部给了你们。2个弟弟资质上佳，祖父喜欢也是正常。不过兄长还是要恭喜你们一声，祝愿你们在深渊搭船中获得大机缘。多谢兄长，只不过我不稀罕什么深渊玉简，以我的气运和资质，将来会获得数不尽的机缘。不过是个深渊塔船而已，我才没有把它放在眼底。要不是祖父硬要把这破玉简塞给我，我早就丢了。我们已经成功晋升仙王境界，是魔界修为最高的青年一代。祖父送我们深渊玉简，也是有锦上添花之意。我们就算不喜欢，等深渊塔船开启之日，肯定是要进去的。如果不是祖父送的玉简，我肯定将玉简送给兄长，说不定兄长能因此晋升至仙王境界的。阿胜啊，祖父疼爱你和阿杰，才把最好的给你们。你们不要辜负祖父的期望，一定要在深渊搭船之中获得大机缘。兄长也盼着你们能够有大的机遇，希望你们能够成为咱们魔界下一个弟子。多谢兄长，等我们成为了弟子，一定不会忘了提携兄长。走了，祖父不是让我陪他用膳吗？申哥哥、杰哥哥，佳儿也和你们一起去吧。佳儿知道你们最喜欢吃什么，到时候给你们布菜。好啊，佳儿一起吧。你对盛哥哥和杰哥哥差点露出了杀气，你这个蠢货！北玄圣故意羞辱你兄长我能忍得住吗？忍不住你也得忍。谁叫我们的母亲是个妾，身份低下，不如他们的母妃血统高贵。你给我记住，我如今在祖父面前受了宠，我的身份水涨船高，你也会跟着受到重视。但是你若是遭到了北玄圣、北玄杰的厌恶，还会连累到我的一切努力就全都白费了。可是我不甘心啊，妹妹，我们明明更出色，只要给我们更多的时间，我们就能够成为仙王，甚至仙尊。可是他们两兄弟处处压我们一头，让我们永无出头之日。佳儿，我把他们杀了，身后夺走他们的深渊玉头。当我进入深渊大船中，获得大机缘，成功晋升为仙王，表现出足够的潜力，祖父定然不会责罚我，还会看重我。你若是这样做，只会将我和母亲陷入不义之地。祖父这个人，你根本就不了解他，他太重视血脉了。祖母的血统高贵，所以他一直很敬爱祖母，纵使有再多的姬妾，也不会让祖母难堪，给祖母足够的尊重。太子妃也是祖父给选的，同样血脉高贵，所以他才会喜欢他们兄弟俩。所以你就算杀了他们，祖父也不会喜欢你。祖父现在看似对我宠爱，实际上是因为爱屋及乌，他们两兄弟喜欢带着我，他才会高看我一眼。你如果真的做出那等事，到时候我和母亲都会因为你而殒命。更何况刚才祖父已经让他们拿着深渊玉简认主了，你想把深渊玉简抢来也是无稽之谈。那我该怎么办？难道就这样日复一日的被他们两兄弟轻视吗？我受不了。蛰伏，我们要做的就是像蛇一样蛰伏起来，不让他们觉得我们有威胁，然后再等一个时机，一个可以翻身的时机，再给他们致命一击。而且不能让祖父察觉，所以现在还不到时候，我们只有等，一定能等到那个时候的。哥哥，我们虽然血脉低下，但是我相信总有一天你会成为95之尊，成为魔界的至高者。佳儿，你真这么想？哥哥资质强大，如果有一天他们成不了大器，那么到时候就是哥哥的出头之日。妹妹你放心，哥哥一定会听你的话，将自己阴暗面蛰伏起来，与人为善，不会再像今天这样差点激怒的失控了。哥哥能这样想最好。我刚刚打了哥哥一巴掌，哥哥痛不痛？不痛，佳儿这一巴掌是为了将我打醒，一点都不痛。你休息吧，我去修炼了，我一定要早日修炼到仙王境界，让你和母亲以我为荣。去吧哥哥，辛苦你了。
生儿杰儿，以你们的资质，定会在深渊塔船之中获得大机缘。祖父会同你们一起进入塔船之中，亲眼见证你们获得塔船的认可。祖父，我们的天赋圣家又是气运者，不过是2块小小的深渊玉简，祖父你也太重视了点吧。深渊塔船是上古时期从永生界落掉在仙界的强大宝物，是至尊神器，光是里面的桌子座椅就是用制造神器的材料所锻造出来的。什么？桌子椅子都是用的神器的材料？这也太奢侈了吧。这算什么？深渊塔船位于宇宙深渊之中，那里的风暴只用1个呼吸的时间就能将你们所有人撕成碎片，便是本地也最多只能停留半个时辰。在深渊风暴之中，连祖父都无法移动多远，可是深渊塔船却能稳稳地行驶在宇宙深渊之中，不受任何侵蚀，可见其并非仙界之物。你们进入深渊塔船之中，会直接被座椅所吸引，坐到塔船分给你们的座椅之上。今后除非你们陨落，那2个座椅永远只有你们2人能坐。不过当你们若是成为了祖父这样的先帝，将能进入更高一层，不过前提是有空余的座位。祖父先前跟你们说的交易宝物，是指你们坐上你们的位置，获得了大机缘之后，在桌面上所有人面前都会出现一件至宝，这至宝并非仙界产物，有的也许连祖父都不认识，有好用的，也有鸡肋的。你们拿出宝物出来，放在桌上，如果深渊塔船觉得你的宝物与桌面上的宝物价值相当，你的宝物就会被桌面吞下，你也能拿走你想要的那件宝物。祖父放心，孙儿肯定获得大机缘回来，让祖父脸上有光。我和兄长资质好，气运佳，深渊塔船肯定有大机遇在等着我们。听闻当年的大夏皇朝的皇太子夏文弟子第一次进入了深渊塔船，获得的是上古蛮神的精血。我和兄长一定能找到比夏文弟子更好的机缘。好，祖父就等着你们2人给祖父带来好消息。如果你们能够获得大机缘，祖父将提前封你2人为我魔界弟子。真的？这是当然，祖父一直把你们当成弟子在培养。这次你们若是能让祖父脸上添光，祖父就破例提前将你们封为魔界弟子。祖父，马上就要到了深渊塔船开启的时辰了，您尽管放心，孙儿绝对不会让您失望。你兄长已死，这块深渊玉简已是无主之物，现在归你了。你是你这一代除了你兄长之外最优秀的赫连族人。这一次你进入深渊玉简之中，必须要获得大机缘回来，为你兄长报仇。我一定会获得大机缘，为兄长报仇。他的兄长赫连渊在几十年前触摸到了轮回法则的奥秘之处，为了更了解轮回的神秘，他重新转世投胎。眼看着兄长即将圆满归来，结果就在数月之前，兄长的魂灯彻底熄灭了。你不是讨厌进入深渊塔船吗？为何又把深渊玉简拿出来了？今天是深渊塔船开启的日子，你的宝贝儿子到现在都不舍得回来，我看看去深渊塔船里能不能找到这个臭小子。原来如此，不过我还以为你不管莫深了呢，没想到你还是挺想着他的。老子才不想他，这个不孝子成天就知道气老子。抱歉，深渊塔船第4层已经关闭，游客龙九幽无权限进入。深渊塔船以前还只是针对你，现在进都不让你进了。烦死了！抱歉，深渊塔船第4层已经关闭，游客北神侯无权进入。游客？本地进入了这么多年的深渊塔船，竟然还只是游客？深渊塔船是不是故意在针对本地，所以关闭了第4层？祖父，您别生气，也许是深渊塔船出了点小问题，所以关闭了第4层。不过您看，
任哥哥和杰哥哥都已经进入深渊塔船之中呢，他们一定会获得大气源再出来的。嘉儿说的对，是本帝多心了。娘啊，吓死我了！切，无知之辈！死老鼠，你说谁无知呢？我第一次进来，什么情况都不知道，吓一跳，不是很正常的事情吗？你说谁死老鼠？你知不知道我是谁？哼，我才不管你是谁，有本事你去外面来找我呀！找到我，算你厉害！哼，你简直是狗胆包天！住口！要吵出去吵，不要打扰我们其他人。你又是什么狗东西？这里轮得到你说话？有本事你报出名讳，我会在现实中有实力告诉你我是谁。我是魔。闭嘴！我们应该遵循深渊塔船的规矩，我们来这里是为了获得机缘的，不是来结仇的。哟，今年倒是多了几个人，老鼠、兔子，还有猪和狗，一看就知道你们是新来的，做个自我介绍呗。你别调戏新人了，说不定他们5个待会儿获得大气源，眼红死你。喂，先祝福你们一声，深渊塔船已经很多年没有主人，你们应该能获得机缘。多谢老虎的祝福，我肯定能获得大机缘的。至于这个死老鼠嘛，人品这么差，深渊塔船肯定不会认可他，也不可能给他机缘的。你敢咒我，你找死！谁在本尊的塔船撒野，别怪本尊将你们丢出去，自生自灭。什么本尊？你的意思是你是深渊塔船的主人？放屁！老子还说老子是深渊塔船的主人呢！深渊塔船已经很多年没有出现过深渊塔船的主人了，就算有主人，也是个男人。你一个女人，莫要冒充深渊塔船的主人来哄骗我们大家。谁说深渊塔船的主人就不能是女人啦？猪头，你这是歧视女人，说不定她是上一届主人的女儿，现在是深渊塔船的新主人。死兔子，你再喊我一声猪头，我就把你打得比猪头更难看。你来啊，姑奶奶让你打。你说你是深渊塔船的主人，你能证明吗？哼，你算什么东西，还让本尊向你证明？你真的是深渊塔船的主人？笑死我了，蠢货！老牛拜见尊上。坐下吧。来到本尊的地盘，就得按照本尊的规矩行事，否则惹了本尊不高兴，本尊会让你们再也进不来。是，我们保证不会惹事，还请尊上放心。尊上，我们知错了，刚才我们不该怀疑尊上的身份，还请尊上原谅。深渊玉简一共只有58枚，芸芸众生之中能获得深渊玉简的人都是人上之人，也是永远大气运之人。本尊相信你们每一个人都是这样的人，但是这一次本尊认为你们其中掺了几颗老鼠屎，你们觉得呢？没错，尊上真是拥有一双慧眼，我觉得他们2个就是老鼠屎。大胆！你知道我们是什么尊贵的身份吗？竟敢说我们是老鼠屎！我就说你们是老鼠屎，怎么的？你们在现实中身份再尊贵又如何？在尊上的地盘，就是龙也得给尊上盘着。尊上，您说对不对？应该是东方家族的家主之女东方月儿。东方家族就是灵界4大家族之一的东方家族。小兔子说的没错，在本尊的地盘，是龙得盘着，是虎也得卧着。尊上，你误会了，我们没有不尊重您的意思，是他挑衅在先，我们才会发怒的。没错，尊上，这个女子才是搅乱一锅粥的老鼠屎，你将其赶出深渊塔船就安宁了。本尊要怎么做，用得着你们安排，不如本尊将这个位置让给你们来做，如何啊？不敢，尊上，我们没有这个意图，您误会了。此2人应该是北玄仙帝的双胞胎孙子，很受北玄仙帝的喜爱。千星仙帝打得好主意，北玄仙帝这么宠爱2个孙子，他们若是能在深渊塔城之中获得大机缘，肯定会大喜之下把神药送给他。他的主意注定是要竹篮打水一场空了。不，我不光要他竹篮打水一场空，还要气死他。此人名为赫连鱼，是赫连斐的幼子。赫连鱼有一个兄长名为赫连渊，也是赫连斐之子。赫连渊？皇叔，你说的是苍冥大陆的赫连渊吗？没错，赫连渊本是灵界赫连斐的长子，其资质出色，领悟了轮回之道，随后转世重生，投胎到了下界苍冥大陆的赫连家族之中。就在他快要归位之时，被我们杀死。哦，原来如此。
看来我们与灵界的赫连家族也结下了血仇，杀了他们家族出色的长孙，他们必定会找我报仇。他们如果知道下界的赫连家族被我们灭了族，那下界我们的亲人朋友手下岂不是会有危险，有可能被他们迁怒。双儿放心，我回归之后就知道了赫连渊的事，已经安排了人手下去，不会让他们有危险。还是皇叔细心，这个赫连鱼还想来我的深渊塔船中获得好处，想都不要想。煮酒阴，双儿，你确定他手背上刺青为煮酒阴？的确是煮酒阴的刺青。怎么，皇叔有什么不对劲吗？这个人应该是烛龙佣兵组织的人。烛龙佣兵组织就是仙界最大的那个佣兵组织。煮酒阴又叫烛龙，烛龙佣兵组织的正式成员，会在阳谷穴和阳池穴上纹上煮酒阴的刺青。此人的刺青呈赤红色，在烛龙佣兵组织的地位不低。那皇叔觉得我该不该送他一场造化？可送。你们新来5人中只有2人能获得机缘，剩下的3人与深渊塔船无缘，以后也不必来了。为什么只有2个人能得到机缘？本尊说了，只有2人与深渊塔船有缘，在本尊的地盘，没有人能质疑本尊的话。不知道他们5个人当中是哪2个人能够得到机缘，也好让我们过过眼瘾啊。是，我们也很好奇。机缘之匣，这就是机缘之匣。这是我的机缘之匣，快点吧，我已经等不及了。你们急什么呀？机缘之匣又不是给你们的。不是给我们的，是给谁的？难道是给你的？你也不看看自己是什么身份，你配获得机缘吗？你们什么身份啊？这么自大，有本事说出来啊！我是什么身份你不用管，你只需要知道我们的身份比你尊贵100倍。在现实中，你见到我们只有匍匐跪地的份儿。2个眼高于顶的蠢货，你们就是老鼠屎，赶紧滚出深渊塔船吧！看到你们就让本小姐觉得恶心，还匍匐跪地，扶你个头！该滚的是你这个臭娘们儿！你之前没听到尊上说吗？你就是与深渊塔船无缘之人，深渊塔船不欢迎你。机缘之匣，我的？这怎么可能？一定是弄错了。哼，失望吧？本小姐就说了，凭你这颗老鼠屎还想获得机缘，真是痴心妄想！你敢嘲笑我？一定是深渊塔船弄错了，这本就是属于我的机缘。你的意思是本尊弄错了？你若是要质疑本尊，就自己退出去吧。深渊塔船不欢迎你。不是的，我不是质疑尊上。你就算得了机缘之匣，里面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因为你不配。本小姐配不配，用不着你管。天哪！是什么？好大的金光，好大的机缘啊！尊上，多谢您赏赐的机缘，这个大机缘对我来说就像是雪中送炭，我对您感激不尽，只希望有一日能对您效犬马之劳。你与深渊塔船有缘，赐你一场机缘，又如何呢？尽管这对尊上来说只是一个小小的赏赐，但是对我而言，如同再造之恩，我会永远铭记尊上的恩德。尊上，还有一个机缘，究竟是谁的？你就不要再卖关子了。最后一个机缘自然是深渊塔船的有缘人得，你就不要想了，你不是深渊塔船的有缘人。我不是深渊塔船的有缘人，不可能！祖父说我是大幸运者，怎么可能得不到机缘？坐下。弟弟，不要惹恼了尊上。尊上，抱歉，师弟年幼不懂事，并非无礼，还请尊上原谅。第2个机缘龟蛇。不可能！多谢尊上赏识，我不服。尊上，凭什么蛇和兔子能够得到机缘，我们却没有？我们的气运不比他们2个差。为什么？这个问题问得好，你问本尊为什么，本尊亲自为你们解答。因为你们的深渊玉简之上沾染了不祥的气息，所以本尊对拥有深渊玉简的你们也十分厌恶。你们若不是拿着这2块深渊玉简出现，本尊也不会不给你们机缘。本尊说的够明白了吧？不祥？什么是不祥的气息？万事万物都存在规律，违背了自然的规律和天道，带来的厄运实为不祥。他们2人深渊玉简上不祥气息太重，
本尊能看到有黑气在上面涌动，散发着恶臭。可恶的千星仙帝，死老头子竟敢害我们两兄弟！你们离开吧，只要你们拿着2块不祥的深渊玉简，深渊塔城就不会欢迎你们。别让本尊将你们赶出去。你们2个臭烘烘的家伙，赶紧滚出去吧！尊上都发话了，你们还不滚，是想尊上一脚把你们踢出去吗？你给小王等着，别让小王在现实中见过你，否则小王把你的血都吸干。尊上，此深渊玉简乃他人所赠，我们并不知玉简上沾染了黑暗不祥之气，我们也是被奸人所害，还请尊上高抬贵手，让我们留在塔船之中。得不到机缘倒也罢了，若是无法见到深渊塔船的交易盛状，真是枉来一遭了。你们在这里多待一息，本尊就越暴躁一分。本尊脾气不好，惹恼了本尊，现在就关闭了深渊塔船，让你们所有人空手而归。你们2个想留下来，先问问在座的人同不同意。2位小友，趁早离去吧，被赶出去可就不好看了。是啊，别浪费我们时间，赶紧滚出去吧！你们好大的狗胆！我们身份高贵，岂如你们这些小人去敢辱骂？你说你身份尊贵，有本事你报上大名啊！小王，住口！尊上，这第4层有位先帝与我们关系匪浅，希望您看在这位先帝的面子上。第4层本尊已经关闭，现在没有任何人。本尊给了你们机会，你们屡次不听，真令本尊失望至极。2位皇孙进入了这么久，想必已经获得了大机缘，在下先恭喜先帝您了。是啊，玄哥哥和杰哥哥进去了这么久，肯定都获得了大机缘。以2位哥哥的气运，说不定能得到上古魔神灸血。以后2位哥哥也会让我们魔族威震仙界。祖父，2位哥哥能获得大机缘，还要多亏了千修仙帝送来的深渊玉简呢。此举可真是锦上添花。好一个锦上添花！哈哈哈哈哈！你放心，本帝答应的事绝不会不作数。来人，去把本帝的那株神药取来。女儿，不要杀我，好痛啊！祖父，太好了，我们出来了！祖父，你一定要为孙儿做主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你们的神魂为何受损了？祖父，千星仙帝要害我们，他带来的深渊玉简里有不祥的气息，惹恼了深渊塔船的主人。就是因为千星仙帝，所以我们被深渊塔船的主人赶了出来。祖父，这2块深渊玉简有问题，你一定要彻查到底。孙儿们神魂受损是小事，被人迫害是大。要不是深渊塔船的主人高抬贵手，恐怕孙儿们就不是神魂受损这么简单了。可恶，到底是怎么回事？北轩先帝，在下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2位皇孙说的不清不楚，在下又怎么知道他们在深渊搭船之中遭遇了什么？您不如让2位皇孙说清楚到底在深渊搭船中发生了什么，我们才好知道是怎么一回事。放屁！深渊塔船的主人和我们无冤无仇，为什么会为难我们？你这个糟老头子，分明就是害了我们，还推卸责任。生儿杰儿，你们先将深渊塔船里发生的事情事无巨细地说出来。若是有人暗中迫害你们，祖父必定会为你们讨回公道。就由孙儿来说吧。深渊塔船的主人说，万事万物都存在规律，违背了自然规律和天道，带来的厄运是不祥的。我和阿杰的深渊玉简上不祥气息太重，他能看到有黑气在上面涌动，散发恶臭，所以他一怒之下将我们赶了出来。不祥气息？本帝从来没有听说过什么不祥气息的说法。他是深渊塔船的主人，自然不凡，说不定是永生界的人，能看到我们看不见的东西。祖父，您一定要好好查清楚，为何千星仙帝要这般害我们，故意把沾染上不祥黑暗气息的玉简送给我和阿杰？绝无可能。北轩先帝，兄长送您的深渊玉头是为了和您交换神药，又怎么可能在深渊玉头上做手脚？怎么不可能？说不定千星仙帝这个老东西就是想残害我们。先帝，神药拿来了。要不是生儿和杰儿及时出来，恐怕就让你和千星仙帝得逞了。这其中肯定是有什么误会。你如实说来，究竟深渊玉简上为什么会有不祥的气息？否则本帝有无数种手段可以让你开口说话。祖父，他不愿意说，他身边还有一个人让他说。
本帝只给你一次机会，说玉简上面是不是被动了手脚？先帝饶命，先帝饶命啊！先帝，别杀小的，小的想起来了，这2个神元玉简本来应该是千星先帝侄女文人山的物品，文人山死后，千星先帝就把这2块玉简送给了您。死人的东西送给本帝，好你个文人义！玉简上面的不祥气息，应该是因为文人山生下了怪物的原因。那天妖界黑云遮天，实属不祥之兆啊！怪物就是那只魔眼？没错，就是魔眼。哼，魔眼都该养，活该他文人义受伤。文人义想戕害本帝的2个宝贝孙子，本帝会去找他讨回公道。先帝，小的知道的都说了，您就放了小的吧。北轩先帝，一定是哪里有误会，我兄长是不可能害您和2位皇孙的。您想想，兄长若是要害您，会让我亲自来吗？事实摆在眼前，你还想狡辩？祖父，杀了他！你兄长连他的亲生女儿、亲生侄女都能杀，更何况一个弟弟而已。据本帝所知，那个文人山就是你的女儿吧？你的女儿被你兄长这样利用，生下魔眼，你竟然还替他办事，本帝还真是想不通。不过本帝认为，你兄长就是想借刀杀人，借本帝的手杀你，省得你替你女儿报仇，而且还不会被仙界人骂他冷血。不可能！先帝您误会了，文人山虽然是我女儿，但是她从小就跟着兄长长大，与我没有丝毫父女情谊，我怎么可能会为了她向我兄长报仇？不愧是文人义的弟弟啊，也是冷血无情之人。本帝最讨厌的就是你们这种不顾亲情之人。传令下去，封锁魔界，势必给本帝把文人礼抓起来。交易开始吧。等一下，尊上，既然他们2人是因为玉筒是带有不祥气息，所以与机缘无缘，那在下的玉筒没有问题，也不曾惹恼尊上，为何在下偏偏也没有得到机缘？本尊最讨厌有人质问本尊。尊上不要误会，在下只是太疑惑了才会发问，并非质问。你非要问，本尊就告诉你，你仇恨太深，目的性太强，本尊不喜欢你这样的人。本尊知道你很不甘心，不甘心大可滚出去。走就走，你以为我想来你这破地方？走可以，玉简留下来。鹤鳞鱼，怎么这么快就醒了？祖父，深渊大川的主人不喜欢我，还故意羞辱我，将我赶了出来。怎么可能？深渊塔船已经有很多年没有主人了，怎么偏偏你进去就出现了主人？现在深渊大川的主人不是以前的主人，现在的主人是个女人，而且感觉她很年轻，可能是以前主人的女儿。是啊，为何偏偏今年就有了主人？上天对我太不公平了。他为何不喜欢你？为何要针对你？你给我一五一十说个明白。什么？你说玉简也被深渊塔船的主人没收了？你真是一个蠢货！你当时不发问，不惹怒深渊塔船的主人，这块玉简也不会被没收。你不稀罕，多的是人稀罕。那个女人讨厌我，我下次再进去依然什么都得不到，有跟没有有什么区别？当然有区别，拥有玉简每年都能进去交易，里面都是来自长生界的宝物。深渊塔船的主人是大人物，怎么会在意你一个小人物？过了几年他就把你给忘了，到时候你进去依然能够在里面进行交易。他们是谁啊？可能是第2层的人吧。他们下来做什么？深渊塔船的主人。宋一阳出家了，这怎么可能？双儿，皇叔，我看见了宋一阳，他出家了。先坐下吧，所有人都看着你。尊上，您这么多年不曾出现，我们还以为您今年也不会大驾光临呢。你搞错了，深渊塔船的主人是前面这位，
深渊塔船的主人不是个男人吗？怎么变成女人了？本座的身份容不得你来智慧。我并非要智慧你的身份，而是深渊塔船已经有这么多年没有出现主人了，你突然出现在我们面前，不会是骗子？哼！你是什么东西，竟敢打我？你知道我是谁吗？皇叔，你打的人是少华圣女。本尊与本尊的父亲不同，本尊脾气不好，再让本尊听到任何不敬的话，本尊会将其丢到外面风暴之中，让他神魂俱灭。他差点害死了自己的小柔儿，又岂能让他死得这么简单？一定要让少华生身败名裂，使人喊打生不如死，才能解他心头之恨。好了，我不看了。我呢，只是好奇他为什么会出家。他在苍冥大陆的时候，因为不想与我为敌，自废修为离开了赫连家族，之后再无音讯。没想到今日相见，是在这样的情形之下。而他已经看破红尘，削发为僧，我感触颇深。双儿，他与佛法有缘，斩断情欲，修出了慧根，才能突破桎梏，白日飞升。皇叔，你是不是早就知道什么了？宋一阳于几月之前，佛门发生叛乱时，飞升至仙界。他飞升之时，在九霄大陆。当日九霄大陆所有佛门钟鸣，佛音渺渺。之后的事，为夫便不知了。天佛尊失踪多日，也许将他引入佛道之人，正是天佛尊。自废修为，斩断情根，看破红尘，遁入佛门。这机缘肯定很强大，这小子运气怎么这么好啊？老朽来深渊塔船这么多年，还从未看过这般耀眼的金光啊！这么贵重的宝物，尊上确定要送给贫僧？他的声音虽然发生了变化，但是说话的语气没有多大变化。阿弥陀佛，虚云多谢尊上相赐。虚云，他现在的法号是虚云，不再是以前的宋太子了。虚云小和尚，不知你在哪里修佛？我们相聚一堂也是有缘，到时候出去后，我去贵庙去拜访拜访。是啊，咱们私底下可以聚一聚啊，大家交换个地址也可以。没错没错。尊上，尊上。深渊遇见，不欢迎拉帮结派之人，再让本座发现，就不是赶出去这么简单。尊上，您放心，我们绝不会做出这种事儿。双儿，去第3层。他知道皇叔不想让他再继续待在这里，免得这个醋罐子打翻了，戏精皇叔。这次都是好宝贝啊，赶紧交易吧，已经迫不及待了。该死，放开我！还想交易宝物，真是痴心妄想。就是，别说话了，省得连累我们也无法交易。你们知道我是什么身份吗？竟敢对我说出这番话来！你有本事就说出你的名讳，老子倒要看看你的身份有多尊贵。我身份若是说出来，必定吓死你，还敢在我面前摆谱？可笑，就算你是夏琳公主，老子也不怕你。你有夏琳公主的身份尊贵吗？既然没有夏琳公主身份高，就不要一直强调你有多高贵了。麻雀就算插上山鸡毛，也不可能变成凤凰。我们可别管他了，早点交易，别被他连累了。看来今天的深渊塔船出了故障，宝物不会出现，大家都散了吧。金龙，没有想到凌天弟子还会再进入深渊塔船。本殿行事无需夏太子多言。哼，本太子还以为你早为无双殉情了，没想到还有归来的一天。看来是本太子高看了你，什么生死不渝也不过如此。你应该叫她无双公主，她与你不熟，无双不是你能叫的。现在二人这般水火不容，该不会他们之间以前是狗血的三角恋吧？尊上，本尊父亲退休了，本尊是深渊塔船的新主人。见过尊上。
难怪赫连培这么忌讳。邪佛现世之后，现在神药极为难得，即使是千星仙帝想要获得神药，都要拿深渊玉简去和北玄仙帝交换。出现了一株堪比神药的太极真身，他当然兴奋。可是有他在，赫连培想要得到这株太极真身，就是白日做梦了。赫连弟子面前是什么好东西啊？换了2样宝贝都没有换出来，拿几样不值钱的东西试试罢了。怎么会这样？难不成这株太极真身的价值远不止如此，还有其他的用处？看来赫连弟子和宝物无缘呐，真是可惜。本太子这里有株神药，不知道能不能换来。夏太子拿出的神药恐怕太贵重了，这件宝物可远远没有神药有价值，要让太子失望了。本太子没有什么可失望的，不过就是一株神药罢了。遇事最差的凌天弟子，这不是自取其辱吗？这不可能，狗屎运罢了。哼！神灵草3品仙药，什么鬼东西？什么？才3品仙药，拿神药换了一株3品仙药？深渊塔船不知是不是还有冥王的意志所在，这次分给皇叔的宝物竟是一株3品仙药。冥王啊，果然对皇叔各种不待见，皇叔承不起我。夏太子还是一贯的特立独行，用神药洗换了神令草，本殿还要恭贺夏太子一声。本太子神药多，爱怎么换怎么换，用不着你凌天弟子关心。本殿不是关心你，是在嘲笑你。为何没有动静？现在的后辈连长辈的东西都抢。抱歉，百川老祖，但凌天弟子抢了晚辈的机遇，晚辈只能另外做交易了。既然你的东西不合适，就赶紧拿出去，不要耽误老朽了。赫连小友，你这是在激怒老朽。这是这里的规矩，晚辈不过是拿出物品做交易罢了。老朽拿7品仙器跟你换，你把你手里的6品宝瓶给老朽，这6品宝瓶是老朽替孙女儿看上的。晚辈也喜欢这件宝瓶，恕难割爱。哼，老朽这般低声相求你也不应，看来你本就是在故意针对老朽。6品宝瓶而已，赫连弟子都舍不得割爱，真是令人意想不到。晚辈方才是用半件神器换的这件6品宝瓶，老祖要是想换，晚辈也不是不能给。哼，老朽不过是想要换你一样6品仙器，你却想要老朽拿半神器来换。老朽倒是没有想到啊，赫连家族的弟子已然这般贪得无厌。老祖，晚辈并非贪得无厌，而且晚辈拿出来的确实是半神器，没有半句虚言。不换就不换，还想哄骗走老朽的半神器？等下回老朽在外面见了你家老祖，必定要问问他是怎么养出你这样的子孙的。凌天弟子今天走的好狗屎运呐，风水轮流转。双儿，永远不要再离开我，好吗？皇叔，我在你身边，永远与你在一起。你放心，我不会冲动，不会犯蠢。为了我们，为了孩子，为了将来，我也会小心翼翼地去走每一步。要不是在深渊塔船上……好了，这些话出去再说。亏我还是深渊塔船的新主人呢，只能眼睁睁看着其他人获得机缘，也不见得给我一点机缘。我呀，这是表面风光啊。我这嘴开光了吧？开没开光我不知道，但肯定是抹了蜜的，甜。你看，深渊塔船给我这个新主人一个破镜子，照人脸都看不到五官，不会是故意逗我玩的吧？不是故意玩你，这应该是冥王留给女儿的东西。
冥王留给我的这面镜子，给我当嫁妆不成？皇叔，你的意思是这是轮回镜？人人都以为冥王的轮回镜早已毁去。当初血牙老祖亲自在仙界寻找了几年，都没有找到轮回镜。轮回镜都已经不是超神器了，血牙老祖为什么还要找他？血牙老祖大限将至，想要夺舍重生，但是夺舍为天地不容，所以他想借着轮回镜行事。没想到轮回镜竟然这般强大，可是我该怎么修复这面轮回镜？也许根本没有可以修复的办法吧。冥界既然将轮回镜留给你，说明肯定有修复轮回镜的办法，也许冥王留了线索下来。对，冥王不会把破损无用的东西留给我，一定有线索的。如果我有前世的记忆就好了，也许以前的我知道修复的办法啊。皇叔，我该怎么样才能找回以前的记忆啊？再解决掉一些麻烦，我陪你去隐界一趟。隐界？隐界在哪儿？怎么连听都没有听说过？隐界是仙界的一个小世界，你可以把它当成秘境。隐界比普通秘境要大数倍，而且入口很难找。关于隐界，仙界只有一些大家族才知道，其他人接触不到这个层次。难怪我听都没有听过隐界这两个字，听起来隐界很神秘。我们为何要去隐界一趟？隐界之中有一个神秘的种族，也许能帮你唤起转世之前的记忆。皇叔，你有什么话跟我说就行，没什么好犹豫的。双儿，我不想你恢复前世的记忆。为什么？恢复前世的记忆不好吗？我现在根本不知道我们在仙界的过去，刚才看到你回想起了过去的事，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安慰你。本该是属于我们两个共同的记忆，现在只有你一个人记得，这对皇叔你而言很不公平，对我也不公平，就好像我缺失了什么一样。关于前世的一切，我只能从别人和你的口中听到。于我而言，前世的我和现在的我就好像是两个人。双儿先别生气，我也希望你能记得关于我们两人之间的回忆。可是你和冥王之间的父女情谊很深，你一向都是理智的人，和现在一样。但是得知冥王死讯之后，你便失去了理智，飞蛾扑火。我不会飞蛾扑火了，都已经过去这么久了。不，我不担心你再继续飞蛾扑火，我是不想你再承受丧父之痛。皇叔，我不怕，只要有你陪在我身边，我什么都不怕。放心，双儿，我会一直陪伴在你身边，陪你面对一切。刚才是我误会你了，你为我着想，我却还以为你不想让我恢复记忆。傻瓜，将轮回镜收起来吧，上面的镜子也许还能找得到，我会派出暗卫找破碎的镜子。皇叔啊，当初冥王克扣了你的机缘，我试着能不能帮你把克扣的机缘找到。我找到了。皇叔，你快看嘛，机缘之匣里面的东西你肯定喜欢。冥王居然克扣了你这么多年，太不厚道了。这叫浑元离心魄，具体有什么用我也不知道，只知道这是一件极好的宝物。浑元离心魄是天地间生成的异宝，可以用它重建魂魄，塑造分身。这么神奇，岂不是可以复制出第二个皇叔了？外人都难辨是真身还是分身了。皇叔若是塑造出了分身，将来就可以用分身处理外事，用真身陪伴我和孩子了。真实的分身哪有那么容易塑造？现在人们口中的分身其实都是法外分身，用修为凝聚出的分身只有真身的1-2层功力。其实即便是塑造出一个分身，修为也不会有多高，最多能有真身1半的修为。这混元离心魄除了可以让分身更加真实，如同拥有3魂7魄之外，也没有其他的作用。不过这混元离心魄的确难得，可以一试。那也够了，用分身唬一唬人也行。以后若是九幽仙帝再扣着你不让你离开，皇叔你就能把分身留在那里了。塑造分身呢，不是一朝一夕。皇叔啊，你不用着急，可以慢慢来。我终于知道
为什么老丈人把我的姻缘扣着了？当时我若是再塑造出一个分身，可能就会赖在冥界了。冥王已经陨落了，被3大先帝1大先皇打得魂飞魄散，永世不能超生。这样爱护女儿又有些霸道可爱的冥王早已不在了。将来若是记起了前一世的记忆，应该会难过吧？我一定会给冥王报仇的。以前的事呢，都已经过去了，将来只会更好。皇叔，等你解决完一些事，我们早日去引界吧。好。下面的交易也快结束了，结束后皇叔你应该要被传送出去了。我出去等你，你再仔细以深渊塔船继续沟通。深渊塔船还有很多秘密。是啊，我也感觉深渊塔船还有很多秘密。这是什么？玉简怎么会突然发热？以前可没有发生过这样的情况。冥王，双儿，你该唤我一声爹爹。爹爹，几百年没听你叫一声爹爹了。几百年？这不是你以前留下的一缕神识，而是一个魂魄吗？双儿，爹已经魂飞魄散了，这是分身。用魂元离心魄塑造出来的分身，你给了姓龙那小子一块，应该知道这个分身与普通分身不同。冥王爹爹他以前喊皇叔，就是喊姓龙那小子吗？还有，他真的魂飞魄散了吗？为什么从他口中听起来很轻松的感觉？分身承载着我的意志，也是我存留在仙界的最后的存在。爹一直在等你。对不起，我来晚了。你陨落之后，我没多久也死了，而且也是魂飞魄散，神魂俱灭。但是不知为什么，我转世重生了，所以这么久我才来到您的面前。爹爹知道你失去了以前的记忆，这也未尝不是一件好事儿。只是爹爹没有想到，你和姓龙的那小子还是搅和在了一起。他若是待你不好，跟你几个师兄说，他们会帮你揍他。他不会对我不好的，您如果还在就好了。您已经有外孙和外孙女了。爹爹看到了。他是怎么看到的？你爹爹我是地府主宰，一眼就能看透你从前的人生。我的小双儿啊，把一切都忘了。您只需一眼就能看透一个人的人生？我创造了地府6道轮回18层地狱，10殿阎王各司其职，摸清了轮回之法则。爹爹不在，今后地府由你掌管，那些毁掉的地府由你来重建。爹爹先跟你讲一讲18层地狱吧。地府毁灭，重建的重任就交给你了，双儿。我能做到吗？你是我冥王的女儿，你当然做得到。此事不急，待你领悟轮回法则之后，自会有人来帮你。领悟轮回法则？可是我从来都没有想过我能够领悟轮回法则。我现在的法则是空间法则，我该怎么样去寻找这个奇迹？修补轮回镜的路上，你会找到契机。这不是等于什么都没说吗？双儿，爹爹给你留了3个锦囊和这座深渊塔船。我的时间不多了，这具分身早已到了大限，本以为等不到你的到来了，你果然没有让爹爹失望。您这是什么意思啊？难道您的分身不能一直留在深渊塔船之中吗？很多事情难以两全呀，双儿。我有很多神药，全部给您，您吃了试一试，也许能多维持一段时间呢。双儿，再叫声爹爹听听。深渊塔船的确是永生界的宝物，它还有很多秘密等你发现。双儿，
这个世界远比你想象中的要大要复杂。等你有能力前往永生界的时候，你会找到很多你想要的答案。3个锦囊分别藏于冥王殿，等你大师兄出来，让他陪你去。眼前的是宝物柜，深渊塔船的主人可3个月进来一次，取走一样宝物。小3000世界的乾隆大陆中有一条龙脉，为父将其隐藏了起来，我留下了线索。你将此龙脉置于冥王殿之下，即可加速恢复地府龙脉。冥王爹爹，你真的没法再复活了吗？死了并不意味着消失，双儿，待你领悟轮回之道，你就会找到这个问题的回答。冥王爹爹，双儿，接下来的路就由你自己走下去了。爹爹！太极伞，你在深渊塔船待了多久？你上一个主人是谁？主人，我沉睡了很久，以前的事情都记不清了。我带你出去，会让你恢复往日神威，大放异彩。皇叔，我看到冥王了，他让我叫他爹爹，我叫出来一点都不陌生，还有些后悔没有多在他面前叫几声。死亡并不意味着消失，岳父也不一定完全消亡了。皇叔，你的意思是冥王爹爹还活着？冥王不是说永生界真实存在吗？也许他去了永生界说不定。真的吗？所以双儿，我们现在要多了一个目标，那就是寻找永生界。你得振作起来，不要伤心了。对，我们要寻找永生界，要找3大先帝报仇。等报完仇，我们就去永生界看看。听说集齐4块永生玉玺，就能找到永生界的入口，也不知道是真是假。我们已经有了2块永生玉玺，还有1块在邪佛圆空佛子手中。我会把这块玉玺拿来，剩下的1块玉玺，我也会派人手去寻找。双儿尽管放宽心。哪有2块？我这里只有功德玉玺，那块恶念玉玺在你父亲九幽仙帝手里，又不是咱俩的。听说皇叔和九幽仙帝父子俩关系不太好，皇叔想要那块恶念玉玺，还不一定要得到呢。父亲几百年前就逼着我成亲生子，让西西去要，定能要到。不行的，皇叔，让西西去天宫，那岂不是让几大仙帝也知道我的存在了？为夫自然想到这一点，你不是想同我去灵界吗？大可换个身份去啊。秦广王即将出关，冥界有他照看，你也不用一直守在冥界了。我知道了，你之前一直不想让我离开冥界，现在突然改主意，是因为秦广王快出关了，你不想我继续待在冥界，因为你会吃醋。是啊，为夫会吃醋。秦广王很优秀，如果他不是情敌，也许为夫会和他成为朋友。我心里只有皇叔你一个，等秦广王出关了，看见我们孩子都这么大，肯定会退出的。你放心吧，皇叔，他不可能再成为你的情敌了。好了，不说秦广王了，皇叔，我们方便去下界吗？我想去小3000世界的乾隆大陆，把冥王爹爹口中说的那条龙脉找到，让地府的龙脉恢复。从仙界去小3000世界容易，你我身份敏感，不能让仙界监音室察觉。不过对为夫而言都不算问题。那太好了，那我们准备准备吧，之后就出发。这几个月的时间，还不知道能不能找到冥王爹爹留下来的线索。好，你跟西西和小柔儿说一声，并将冥界的事情安排好。明日我们就回小3000世界。小柔儿可能舍不得太思颖小哥哥呢，让他们小朋友告个别。我们的修为居然压制到了灵皇境了，奇怪，那为什么当初韶华少女他们在苍冥大陆能够施展出大陆金仙的威压？他们同样被压制了修为，不过可以短时间将修为提升至全盛时期，而且要立即回到仙界，否则会被天道惩罚。原来如此，不知道冥王爹爹留下的线索是什么。我们现在下来了，却像无头苍蝇，不知道方向。不急，就当下来陪孩子们游山玩水了，线索慢慢找。爹爹娘亲，这是哪里呀？这里就是小3000世界啊，是爹爹娘亲以前的家乡。等这边的事情办完了，爹爹娘亲就带你去爹爹娘亲以前的家看看。我们先去乾隆大陆最大的城池吧，也许能在那里找到线索。
赫连家族的人。什么？赫连家族的人怎么会在这里？皇叔，你见过他们？坐在首座上的那个男人是赫连家族家主的子侄，叫赫连安。赫连家族的人一直在找赫连渊所在的世界，没想到现在已经找到小3000世界了，就是不知他们有没有去苍冥大陆。如果去了的话，很容易就能查到一些事情。没想到这种低级大陆还有这般殊色，即便是在我们在我们那种地方也没有这么漂亮的女人。这个女人简直就是集天地灵秀于一体，可惜已为人妇了。哼，不就是个土包子女人，有什么大不了的？你们要是喜欢就去表明身份，保证她会抛夫弃子，屁颠颠的跟你们走。小二，送壶上等灵茶到那位姑娘那桌。掌柜的，今天你们茶楼被我包了，无关人等全部赶出去。想赶我们出去，好大的口气！今天爷爷们就教你怎么做人。这里由姑奶奶我包场了，其余的无关人等给姑奶奶滚出去才是。这么多极品零食啊！这都是给我的。对，赶走闲杂人等，这些极品零食就是你的了。可恶！几位阁下，原来几位只会做出恐吓他人的小人行径。仙气？你说这是仙气就是仙气了吗？我还说我拥有神气呢。掌柜的，你可不要被这人给骗了，说不定啊是障眼法。你想想，你拿到了一个假的法宝，却损失了上万颗极品灵石，是谁亏啊？众位啊，不好意思啊，今儿个小店清场了，你们的花费我双倍还给你们各位，还请大家行个方便啊，莫惊扰了小店的贵客。慢着，一群愚昧的东西，连仙气都分辨不出来。这些仙气可以换上百万玄灵石，可以换数不尽的极品灵石，真是蠢货。这嘴巴呀，长在你的脸上，你想怎么吹就怎么吹。你说它是神器都行。瞪大你们的狗眼看看，这些全是仙气，这是2品仙气，这是5品仙气，个个价值连城。哎，走了，都散了吧。几位脸皮真是厚，这地方已经被我们一家包下来了，你们还不走，是想留在这里蹭吃蹭喝吗？你这妇人，你知道我们是什么身份吗？竟敢这般对我等说话！这位大娘，我当然不知道你是什么身份，但你是什么身份与我何干？我活了这么多年，还从未见过比你们更不要脸的人呢。你什么你呀？说不出话就滚出去吧，别让我们将你等赶出去。好大的胆子啊！赶我们走，你也不看看你自己是什么修为。天寒姐姐，他们不过是不自量力的人罢了，才灵王境的修为，你一招就能将他们一家4口杀绝，还与他们废什么话呀？好，那我就杀了他们一家4口。娘亲，这个大娘好丑啊！妹妹别看了，别污染了你的眼睛。我要杀了你们！那个女人留着，其他人全都杀了。兄长，你看上这个女人了？也是，这女人长相就是在仙界也难得一见，你看上也是正常。不过天寒姐姐会伤心的，你玩够了就杀了她，反正不过是个玩物罢了。我自有打算。好，那我就杀了这个男人和2个小东西。这怎么可能？乾隆大陆真是卧虎藏龙啊！表哥，这个男人竟然隐藏了修为，还伤了我！你快给我杀了他！天寒姐姐，你放心，这个男人死定了，连面目都不敢露出来，想必是个不能见人的丑八怪。兄长一定会杀了他的，省得让他出来再吓人。安哥，我们去杀了这个杂碎！不自量力！他身上是仙气，定是他机缘巧合之下所得。倒是个气运不错的人，不过气运再好，也将死在我们手里。原来是9品仙气，难怪。9品仙气，兄长，9品仙气很值钱呐，杀了他，把9品仙气抢来。安哥，救我们呐！再不救我们，我们的修为就压制不住了。你现在跪下给本尊磕个头，本尊留你全尸。你若是现在跪下磕头，说不定我夫君将来会给你留个全尸。
狗胆包天！你再这样同我兄长讲话，我就拔掉你的舌头！你说话这么恶毒啊！我看啊，被拔掉舌头的人是你才对。择日不如撞日，今天就拔了你的舌头。好啊，本小姐倒是要看看你怎么拔掉本小姐的舌头。而敢！他竟想对我们出手，还想拔你的舌头，这样的女人还留着做什么？我要让她魂飞魄散！我们一起动手，杀了！杀我？真是白日做梦！你们再来10个，我也能轻轻松松让你们残废。娘亲加油！宝贝儿，等着，娘亲马上解决了这些讨厌的人。可恶！这一幕很是眼熟，这不是当初赫连静在他面前想打他脸时召唤妖兽的模样吗？你们这群土包子自然不知道我刚才做了什么，待会儿你们就等死吧！本小姐手指头都不用动一下，就能让你等惨死在此。他们当然不知道妹妹你在做什么，等待会儿万兽齐来，他们想哭都哭不出来，到时候就让这个女人葬于妖兽之口，让她2个孩子被妖兽踩踏，脑袋身体全部踩成稀泥。杀气焉用牛刀？本小姐本来不想动用召唤术，但是本小姐想让你死得明白些，让你知道死在本小姐手里是你一辈子的荣幸啊！召唤术召唤妖兽啊！你这么厉害，我好怕呀！无知的凡人，不见棺材不掉泪，等会儿你就知道害怕了。我是什么都不懂，但我不像你们，牛皮都吹上了天。做人呢，还是脚踏实地的好，省得被人笑话。你们若是能召唤来妖兽为你们所用，我不仅喊你们姑奶奶，还给你们跪下磕头。那你就等着跪地磕头吧，本小姐会用实力告诉你什么是召唤仙使。土包子，看见了，这些高阶妖兽全是本小姐召唤而来，你死前能看到这一幕，真是便宜你了。我说的是，你让这些妖兽为你所用，他们说不定只是正好路过而已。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那本小姐就让你看看什么叫做万千妖兽听我号令。死到临头还在这里装腔作势，等死吧你！你们给本小姐上，碾碎！看见没有，本小姐能指挥得动他们，傻眼了吧土包子？是吗？你真的能指挥他们吗？该死的妖兽，我让你们去杀了那个女人，不是让你们对我发起进攻。哎呦，你们是怎么回事啊？这些妖兽不是你们召唤过来的吗？怎么还对你们下死手啊？我就说嘛，你们怎么可能召唤过来这么多妖兽呢？看吧，这装逼啊是要遭雷劈的，连过路的妖兽都看你们不顺眼，可见你们是有多么的讨人厌啊！闭嘴，死女人！待会儿本小姐必定将你手刃！快点，小雅妹妹，我快抵不住了！不知出了什么问题，真是邪门！等我回了仙界，一定要去找老祖请教请教。我们恢复修为，斩了这些妖兽，再砍掉那女人的狗头。不行，你别忘了我们此行的目的。如果就这样回仙界，我们会被家族的人嘲笑的。那能怎么办？表哥那边分不开身，我们这里只怕一时难以逃脱出来。那也要拼一把。我们这次出来，不光是为了寻找赫连渊的死因，还为了找到龙脉下落，这才是更重要的事情。龙脉，他们此行除了找赫连渊的事，居然还想找龙脉。难不成赫连崖口中的龙脉就是冥王爹爹说的那条？我们联手一定能将这些妖兽杀死。别忘了，我们本来是大罗金仙的修为，怎么可能被这些低级妖兽困住？等杀死了这一家4个，我们就去菩提城。菩提城，看来这个菩提城是个线索。今天就饶你们小命，我们一家4口在菩提城等你们啊。我都说了，这些妖兽只是过路罢了，你们非要说妖兽是你召唤来的，丢不丢人啊？别松懈啊！妖兽走了，我的剑来了。我说了要拔掉你的舌头，就绝不会食言。
本小姐倒是要看你有什么本事。那你得好好睁大你的狗眼了。这就受不了了，还没完呢。你别过来，我们是你惹不起的人。你现在离去，我们不会追究你的责任。这大陆上还没有我惹不起的人。你不是要拔掉我的舌头吗？我就在你眼前，怎么不敢拔了？北萧，我不敢了。哎呀，我还以为你们有多了不起，没想到这么没骨气。不过你不敢，我敢了。你干什么？当然是拔掉你的舌头啊！看吧，我说话算数吧，不像你，不仅爱说大话，还没有骨气。今天就饶你们一命，下回再见，可要管住你们的臭嘴。呵呵，再让我见到他们，我一定要亲手将他们杀死。你放心，我们一定能找到他们。等我们离开这破地方，回仙界之时，就是他们的忌日。兄长，你妹妹我都被欺负得这么惨，倒数你可不许为她说话。那个女人杀不得。为什么？表哥，那个女人都这么狠毒的拔掉了小雅妹妹的舌头，还把我们伤得这么严重，怎么能饶过她？你们懂什么？刚才妖兽的事情很可能跟她有关。怎么可能？那女人看到这么多妖兽出现时一脸惊讶，可见她听都没有听说过可以召唤妖兽的事。表哥，你不要被那妖女迷惑了。你刚才也听见了，她说下次见了还会教训我们。反正快找到龙脉，我就要回仙界。回去之前，我一定会杀了那女人一家。如果她还有其他家人，我也要将其斩尽杀绝，寸草不留。赫连安觉得刚才那一家人很不简单，但是他们的确是下界之人，修为在灵皇境界，他们身上有很重的属于小3000世界的气息，所以他很疑惑，想不通在小3000世界会有这么强大的人。那个女人给我留着，那2个孩子任你们折磨，那个男人的死法由我决定，再有异议立刻给我滚回仙界去。我们自然听兄长，他们一家人也是蠢货，得罪了我还心软的留下了我们性命，这不就是自己找死？走，进去菩提城，找到了龙脉所在，立了功就能回仙界了。阿弥陀佛，佛度有缘人，想问施主求什么？我为一场机缘而来。一草一木皆是机缘，施主既然为了机缘而来，那便请进吧。那小师傅觉得我此行能否得到机缘？缘起缘灭在于一念之间，施主能否得到机缘，还要看施主了。多谢小师傅解惑，我若是得到机缘，必定送你一份机缘。阿弥陀佛，小僧多谢女施主。但万事万物皆乃身外物，只有佛祖留心中。小僧望施主能得到你想要的。多谢小师傅吉言。西西，我们去后面吧，佛祖脚上应该有留下刻痕。几位施主是想进去看佛像吗？是，不知几位小师傅可否行个方便？我只想看看佛祖脚上的刻痕而已，不会破坏佛像的。小师傅，就让我们进去吧。小僧们也是奉命在此守门，不能让任何人进入。不过你们可以去找方丈，若是方丈点头，你们便可进去一观。不知贵寺方丈现在在何处？方丈就在如来殿，正在见几位远道而来的人，也是和您一样，为了看佛脚上的刻痕而来。可是3男2女。多谢小师傅告知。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那我们便去找方丈了。娘亲，是之前那些人吗？肯定是，来的倒是挺快的。那说明线索就在佛脚上。对，我们算是误打误撞找对了地方。走，不能让他们抢先。难道赫连家族的几人不在里面？还是说之前那个和尚在撒谎？老衲法号禅元，施主为刻痕而来。小女确实为刻痕而来。既是有求于佛祖，为何不露出真容啊？
他的易容丹特意炼成了9转金丹。当初他混在文人家族之中，便是连千星仙帝都没有察觉到他易容。没想到在小3000世界的一个小寺庙里，他的易容竟被寺里的方丈看了出来。是小女唐突了，还望方丈多多包涵。难怪施主要易容，这般容貌的确容易引起外人乱心。方丈谬赞了。施主和2位小施主请进吧。施主相看可痕，需佛祖同意。施主若是能让佛祖点头，那么老衲将亲自带施主去佛祖脚下。方丈这是何意？莫非是有什么考验不成？施主聪慧，进去一看便知。若是不愿接受考验，施主只需呼叫老衲一声，便能出来。好，多谢方丈给小女这个机会，小女这边进去接受考验。方丈爷爷，待会儿见哦。西西还是要小心些。娘亲放心，我会照顾好妹妹的。西西，我们这一层应该是在佛像里面了。难怪这个宝殿从外面看只有3层呢，原来神像是空心的，其他的楼层拐入了佛像内。娘亲，这台阶有可能直通佛像之顶。是啊，娘亲也是这么想的。你带妹妹在上边看，娘亲过去看看殿内的佛像。娘亲，这名老僧明明只有6仙境的修为，可他却没有感受到他的到来。阿弥陀佛，老衲此处为第1道考验。第1道考验，有1就有2，看来后面还有好几道考验，还望大师赐教。老衲不过一扫地僧，称不上大师不大师。女施主，请问你为何而来呀？果然菩提寺不一般啊，连一个扫地的僧人也是高僧。我为寻找线索而来。寻找什么线索？我来贵寺是为了寻找龙脉的线索。阿弥陀佛，女施主请便。大师这是什么意思啊？他是过了这层考验还是没过？他忘了考验直接走了。不管了，继续上去再说。哇，这个台阶好长好长。哥哥讲故事给你听。哇塞！混沌未分，天地乱，渺渺茫茫无人见。自从盘古破鸿蒙，开辟从兹清浊变，负载群生，养智人，发明万物皆成善。欲知造化会元功，须看西游释厄传。哥哥，美猴王好厉害，3个筋斗云真的能到108000里之外吗？老衲乃藏经阁长老，特来考验女施主。长老好。女施主犯下太多杀孽，可愿在此潜心修佛10年，为你造下的杀孽赎罪，为你剑下冤魂超度。长老，杀人我问心无愧，我从未杀过不该杀之人，这并不能称为杀孽，便没有赎罪之说。而我杀之人皆是可恨可憎之人，并非冤魂，是以无需超度。阿弥陀佛。佛说一念可成佛，一念可成魔。女施主造下的杀孽太重，满手血腥，犹不自知，将来必有心魔。我做事无愧于心，倒是长老您被表象蒙蔽了双眼。我虽修的是杀戮剑道，但我从不滥杀无辜。我不是佛门中人，却也知道佛祖还说过，一念愚即般若觉，一念智即般若生。您是高僧，还望您不要一念愚昧。是贫僧一叶障目了。女施主心道坚韧，非池中物。恭喜女施主通过此关考验。阿弥陀佛。嘿，
娘亲过关了。这第2关考验考的是心性和心魔，他若是有心魔，今日必定会被这位长老留在此处修复10年，否则不算通过考验。到时只有2个选择，一是放弃考验，2是在此修复。亲情、爱情、友情都能滋生心魔，杀人伤人也能产生心，有时一点点的愧疚，随着时日慢慢放大，滋生出强大的心魔，想斩都难以斩断。然而只要做到问心无愧，那心魔也就没有了立足之地。见过小师傅。阿弥陀佛，施主又见面了。这里便是我们菩提寺的藏经阁，施主的下一个考验就在这藏经阁之中。下一个考验？小师傅不是来考验我的？小僧只是过来引导施主，并非考验施主之人。施主若与佛有缘，自会通过重重考验。娘亲，我帮你看一份经书吧。不用了，西西，你继续给妹妹讲故事吧，别让她自己闲得无聊。好吧。妹妹还记得刚才哥哥的故事讲到哪里了吗？讲到了弼马温。不是弼马温，是弼马温。孙悟空抢走了东海龙宫的定海神针，龙王便去天庭告状，后来玉帝将其召上天庭，给他封了个弼马温。弼马温是干什么的？走，西西，小柔儿，我们再上一层楼了。娘亲，哥哥还没有讲完呢。猪八戒娶到媳妇儿了吗？没有哦。为什么呀？让哥哥给你解释。猪八戒的法号叫悟能，为观音所赐，佛门中人有清规戒律，娶亲视为犯戒，所以猪八戒是注定无法娶妻的，懂了吗，妹妹？我不懂。猪八戒是个好妖怪，他在高老庄耕田种地，很勤快，没有做坏事，为什么不让他娶媳妇儿？猪八戒以前是天庭的天蓬元帅，他是犯了错，才被贬下凡来成了猪妖。他想回归神坛，就需要与唐三藏一同去西天取经，经历981难，才能成为神仙。小柔儿，想要成功是要付出代价的。阿弥陀佛，施主请，这里有一本心经，若是施主能够一字不漏地将一切的内容补齐，便算通过此关考验。写完了，大师。施主无论是技艺还是对于佛法的悟性，都是顶尖之人，此关施主过了。多谢大师。还有最后一关，施主若是能够通过最后一关，便能心想事成。通过最后一关便能心想事成，这心想事成指什么？我们出来了。我们呀，这是在佛祖的手上。阿弥陀佛。方丈，施主佛缘深厚，在你之前还有5人结伴而来，同样是为了看大佛脚下的刻痕，他们想要硬闯，却被佛身阵法所伤。这大佛竟然还有阵法，他根本没有看出来。他们5人在你之前进入偏殿，可惜他们与佛无缘，现在还未从中走出来。谁说我们与佛法无缘？我们现在不是也走出来了吗？怎么是你？你来这里做什么？这里是你这个土包子能来的地方吗？说话放客气点，你如果忘了之前我对你说的话，我可以不介意再提醒你一遍。小雅，方丈在此不得大声喧哗，以要事为警，
方丈，我们已经走到了这里，是否通过了考验？几位施主贪嗔痴3根不善，6根不敬，与我佛无缘。什么有缘无缘？还不是你这个老秃驴想怎么说就怎么说。不得无礼！众位施主3关1关未过，的确与我佛无缘，还请离去吧。5个人1关都没有过，好丢人，还没有我娘亲厉害。臭丫头，再说一句，我撕烂你的嘴！看来你受的教训还不够，不用心急，很快就是你的死期。我要杀了你！你来啊，手下败将，该死的贱人！为何方丈说我等第1关都未过？第1关，扫地僧问我等为何而来，我们回答为佛脚刻印而来。如果没有猜错的话，此关考验的是我等诚实与否，我们并未说谎，这关就应该过了吧？非也，非也，你们是未说谎，但是你们不够坦诚，而这一关考验的便是诸位施主是否坦诚。这位姑娘便很坦诚，所以这一关她过了，你们未过。你怎么知道我们不够坦诚？你又怎么知道这个女人她没有撒谎？5位施主为何而来？难道你们心中没有数吗？小嗣屹立多年，与佛像融为一体，佛祖能知你心中所想，老衲也能。哼，谁信你的鬼话？那你倒是说说，我们到底为何而来？女施主戾气太重，有杀身之祸呀！放屁！你这老秃驴竟然敢咒我！方丈既然知道我们是为何而来，不妨说出来，我们到底是为了什么，也好让我们说个心服口服。你们为龙脉而来，坦诚与否，施主偏要老衲点出。用世俗一句话来讲，这就叫做死鸭子嘴硬。被揭穿就想要杀人灭口，你们可真是有出息啊！是你们自己逼着方丈说出你们的目的，说出了你们却翻脸。我活了这么多年，还没见过比你们还不要脸的人。既然你们知道了龙脉，那你们都得死。几位施主就是杀了老衲，也不会得到龙脉。你的意思是，你知道龙脉在哪儿？阿弥陀佛。方丈，方才是我等无礼，我等给您道歉。出家人慈悲为怀，相信方丈不会与我等一般计较。就算这关未过，后面的2关过了，应该也算过关了吧？3局2胜，你当是玩游戏呢？如果我的耳朵没有问题的话，刚才方丈说过，你们3关1关未过，真不知道你们耳朵里长着的是干什么的。这位姑娘，我们无冤无仇，之前你已经教训了舍妹，为何处处与我等作对，还特意跟踪我等？你究竟是何居心？真是可笑，你们哪点值得我跟踪？你们要长相没长相，要头脑没头脑，还是我和我夫君的手下败将，我还需要跟踪你们？那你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你分明就是知道我们身上有好处，所以跟我们来到了菩提城。我比你们还先到菩提城，不过呢，我和你们目标一样，也是为了龙脉而来。我这个人啊，就比较坦诚了，从来不遮遮掩掩，不像你们连真话都不敢说出口。什么？你知道龙脉？你们能知道，我为什么不能知道？都是为了龙脉而来，至于我们能不能先找到龙脉，那就各凭本事了。哼，好一个各凭本事！龙脉这种东西，你就算是得了，你也保不住。若是识相些，本尊可以不与你计较。是吗？那不妨试试，看我保不保得住。我看她就是敬酒不吃吃罚酒，少跟她废话。这种女人连活着的资格都不配拥有。这些话原封不动的还给你，我看你还是被打得轻了。你看你表妹多安静啊，舌头拔过才知道有些话该说，有些话不该说。你狗胆包天，本小姐是懒得与你多费口舌，因为你在本小姐眼里已经是个死人了。方丈，我已经通过了前面3关，那我听之前几位大师的话，好像还有最后1关才算通过考验，是吗？施主，你已经通过了全部考验。全部？只有3关？非也，一共4关。第1关为坦诚，第2关为心魔，第3关为佛性，而第4关则是老衲这一关。可是方丈还未出题，怎么这关便过了？第4关在于老衲，老衲认可施主，施主便是通过考验之人，也是数万年来唯一通过考验之人。那就多谢方丈。慢着，你这分明就是偏袒他，你连考验都没有出，就让他过了关，故意弄出这些考验出来，不过是为了敷衍我们这些人罢了。我们不服。
小雅妹妹说的没错，老秃驴，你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几位施主执念太重，但既然几位施主要打破砂锅问到底，那么老衲就让你们彻底死心。方丈，这是……老衲之所以认可你，除了因为你佛性深重，还有一个原因，那便是这尊大佛与施主你有渊源。我与此佛有渊源，这是何意？难道莫不成这尊大佛与冥王爹爹有关系？大日如来佛祖石像双目闭合，你们之中若是有人能让佛祖睁开双目，老夫便将龙脉的下落告知谁。老秃驴，这石像本来就是雕刻成闭眼的模样，你让他睁眼试试？老衲自是不能，但是与龙脉有缘者必定能让佛祖睁眼。把他眼睛挖了，不就是睁开眼睛了？对，我们上去把佛像的眼睛凿开，这样在任何人眼里都是佛祖睁眼了。阿弥陀佛。安哥，怎么办？这佛祖动不得。方丈，你刚才说这位姑娘与佛有缘，意思是她能让佛像睁眼？一切冥冥中自有天意。哼，我才不信这鬼话。什么这狗屁缘分天意，不过是你这老秃驴敷衍我们的借口而已。我就不信了，他还能真的让佛像睁开眼睛不成？佛门重地，你一口一个老秃驴，真是没家教没礼貌。我们得不到龙脉，你也别想得到。不见黄河心不死，那我就让你们看看什么是实力。头好疼。你们先下去。睁眼了，佛祖睁眼了！快看，佛祖真的显灵了！怎么可能？什么狗屁佛祖，一定是那群秃驴弄出来的障眼法！姑娘，你不能对佛祖不敬啊！佛祖将一切看在眼底，你们说的话，佛祖都听得见，多管闲事，滚！什么人？多谢尊上，造业太深的人呐，很难有好下场。两位姑娘，自求多福吧。传说圣姑降临，佛祖睁眼，我们菩提城啊，要有福了。是圣姑让佛祖睁眼，佛祖普照众生，就是不知道是哪一位圣姑，我们好拜上一拜。你们别搞错了，那个女人有子有女有夫君，可不是你们口中的圣姑。谁说有夫君的子女就不能做圣姑的？真是可笑至极。佛祖的指令自有深意，早在数万年之前就预示着今天的到来。你这恶毒的小姑娘，还是别说话惹人不高兴了。菩提寺上下拜见圣姑。拜见圣姑。什么圣姑？什么意思啊？他可不想当尼姑啊。那个方丈，您是不是弄错了？我不是你们的圣姑啊。寺中留下训言，让佛祖睁眼者便是菩提城上下的圣姑，城中百姓皆知此传闻。不过圣姑大可放心，老衲等人便不会要求圣姑出家为尼，圣姑也可是俗家弟子。拜见圣姑。本尊不管你们佛祖睁不睁眼，老秃驴，你若是不告诉本尊龙脉的消息，本尊今日就让你们菩提城数万百姓全部葬身血了。气急败坏了，之前还假装礼貌的喊方丈，现在就翻脸不认人了。真不知道你这种人是哪里出来的渣仔，和你们这样的人同处一个天空之下，我都觉得恶心。本尊最不喜欢女人乱插嘴，你若是识相一些，本尊会留你一条性命。
你是不是想这条狗命都不会留着？我的女人不是你能威胁的。等本尊拿到龙脉，就是你的死期。你以为你灵皇境的修为有多了不起？殊不知人外有人，天外有天，很快你就会知晓死亡是什么滋味。灵皇境了不得，我不知道，我只知道你前不久才被我灵皇境的夫君揍得满地找牙。阿弥陀佛，出家人慈悲为怀，老衲告诫施主一声，施主杀心厚重，一惹祸上身，还是早早离开为好。你若是不把龙脉的下落告诉本尊，本尊说了血洗菩提城就会血洗菩提城。龙脉已经归圣姑所有，施主放下屠刀，回头是岸。老秃驴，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方丈这是何意？圣姑降临，吾乃守脉人，已将龙脉还给圣姑。原来龙脉分成了上万份，藏于百姓佛像之中，难怪为夫没有找到龙脉所在，也难怪龙脉能够在这个低阶大陆存在了这么多年，不被发现。是啊，说不定是他当年的手笔。龙脉，兄长，快点把龙脉抢来！这个黑匣子你从哪里得到的？你想知道这黑匣子从何而来？你觉得你有命听吗？想逃？从来没有人能逃得出本尊的手掌心。我们也快去追，我要亲手杀了那个女人。哈哈哈哈！两只老野，你们不用再做无谓的挣扎了，交出龙脉和黑匣子，本尊让你们自己选择死法。不要和他们废话，直接将他们打得魂飞魄散。龙脉和黑匣子就是我们的了。没有想到我们竟然有这般高的修为吧，土包子！别！到了这个时候还在这里强装镇定，在我们的眼里，你们就是跳梁小丑。我们乃是仙界降临到这些低等世界的大罗金仙，表哥更加强大，只差一步就是仙帝级别的人物。你们能死在我们的手里，是你们天大的荣幸。哇，你们居然是来自仙界的人，我好害怕呀！我现在就杀了你的儿女，看你还笑不笑得出来。爹爹娘亲，我来会会这个大罗金仙。去吧。认个毛头小子跟姑奶奶打，你们真是好父母啊！那姑奶奶就将那大下巴块，让你亲眼看看你们的宝贝儿子是如何惨死的。仙气，九品仙气，凭你这个小屁孩也配拥有仙气？哈哈，真是可笑之极啊！真邪？怎么可能？你们居然也是仙界的人，难怪你们不惧怕吾等，原来是有所依仗。就算是仙界来人又如何？兄长可是仙尊境界，这个戴面具不敢露出真容的男人，绝对不是仙尊。仙界可没有这号人物，今天你们一家人是必死无疑。姑奶奶倒是小看了你们一家人，没想到你这小屁孩也是天才。不过再天才的人也会死在我的手下。我刚才没有用全力，只要我用全力，立即就能将你大卸八块。是吗？好巧，我也没有用全力。姑奶奶要让你剧毒攻心，惨死当场。该死！救我！表哥救我！帮我解毒，快！表哥，杀了他们！刚才这个小屁孩不过是趁我不注意，用了时间法则才能伤到我。西西的修为若是再高些，就不是让他受伤这么简单。闭嘴，滚到后面去！连一个小孩都对付不了，没出息！本尊小看了你们一家人，但也仅仅是让本尊高看了你们一眼罢了。你们临死前，本尊施舍地告诉你们本尊的身份，让你们做个明白鬼。你们就算不说，我也知道你们的身份。你算什么东西，也配知道我们的身份？赫连雅，
你嘴巴还这么毒，看来之前的舌头白拔了。你们是什么人？赫连安，我们的身份你还不配知道。好了，废话不多说，你们所有人的命就交代在这里吧。相公，剩下的事儿就交给你了哦。你带着孩子去边上，为夫马上就将这些煞风景之人解决。既然知晓本尊的身份，你们今日必死无疑。你们连名头都不敢报，可见不过是不起眼的小人物而已。夫君，你可要快些杀了这些浪费空气的渣仔，我们还有别的事儿要做呢。放心，娘亲，渣子是什么意思呀？渣仔啊，就是人渣、畜生啊，不是畜生都不如。咱们那以后见到这种动不动就喜欢杀人全家、屠杀全城的渣仔，就要为民除害。宝贝儿，听懂了吗？我听懂了，爹爹要为您除害。兄长，我要让他们魂飞魄散，永世不得超生。好，为兄就让他们永世不得超生。到底是什么人？仙界根本就没有你这一号人！皇叔，你之前搜了赫连安的魂，发现了什么？他可有将关于龙脉的事回禀到赫连家族那里？赫连安此人贪功，赫连家主曾许诺过他，龙脉找到送回赫连家族之后，会将龙脉上的一处宝地送给他做洞府，并给了诸多好处。是以在找到龙脉线索在乾隆大陆之后，他未曾将消息透露给赫连家族，担心其家主派来其他人与他抢功，并勒令其余几人也不许与上界联系。这么说来，我们不用担心赫连家族找到小3000世界，找到乾隆大陆了。那就太好了，我还担心赫连家族的人会找到菩提城，并迁怒于他们。我们将他们引到其他小世界，他们只会在那个小世界寻找他们的死因，不会找到乾隆大陆来。啊，对了，皇叔，赫连安他们是怎么找到乾隆大陆的菩提寺来的？线索是什么？是冥王的一把剑。啊，冥王爹爹的剑？什么剑？这是冥王爹爹的剑吗？据说是冥王早期的剑，品阶不高，但他很喜欢，一直贴身不离。这把剑偶尔被赫连安所得，剑上的龙形刻纹被赫连安画成了一幅地图，所以赫连安找到乾隆大陆。不过是一张地图，他怎么认定会有龙脉？是因为这把剑名为龙脉。这把剑叫龙脉？对，就叫龙脉。为夫曾经见过它佩戴在冥王的身上，的确是片刻不离。世人都知此剑比轮回镜还受冥王喜爱，却不知原因。后来冥王陨落，此剑也不知踪影，偶然被赫连安所得。赫连安认为冥王的剑定有玄妙之处，后来画出了地图，地图上的地址指向了苍蓝小世界中的四方大陆。他们在四方大陆中找到了冥王留下来的线索。什么线索？一座传承了几十万年的古塔，古塔的最上层指明了乾隆大陆菩提城佛像。所以赫连安他们就找来了菩提城。那我们去古塔那里，看能不能找办法把冥王爹爹曾经留下的线索抹除掉，免得被赫连家族的人顺藤摸瓜。不用了，双儿，赫连安已经将古塔毁了。存在了几十万年的古塔，就这样被赫连安毁了，那里面有冥王爹爹留下的痕迹啊！赫连家族的人行事就是这般激进，不过双儿不必伤心，我们得到了冥王的剑，不是吗？皇叔说的对，我们拿到了冥王爹爹的剑，这把剑我会好好保存着，这是他为数不多的遗物了。大娘，我娘亲是圣姑，那我呢？你呀，你是圣姑的女儿，那你就是小圣女。那我哥哥呢？你哥哥就是小圣子啊。嘿，我是小圣女，哥哥是小圣子。大娘，你们可能弄错了，我不是什么圣姑。我们怎么会弄错呢？圣姑您的到来让佛祖睁开了眼睛，普照众生，佛祖显灵，我们全城的人本来有的人有灾灾病病的，方才全好了。您就是我们菩提城的圣姑，以后我们不光要拜佛祖，还要拜您呢。这应该是龙脉的出现，让他们的病好了，但是他们陷在了我的身上，给了我功德之力。
龙脉本来就是冥王藏在这菩提城中，没有龙脉，他们的病不会好。把冥王的功劳算在他女儿身上，不是很正常吗？好吧，这也是个理由，倒也说得过去。阿弥陀佛，圣姑回来了。方丈，你怎么知道我们会回来？圣姑心地善良，心系苍生，回来是意料之中的事。吾等守脉人已经完成了传承数万年的任务，从此之后一心向佛。在此之前，老衲有遗物要交给圣姑。还有东西要给我？还请圣姑跟老衲来，其余的施主请留步。这是佛门心经吗？非也，此乃鬼修顶尖秘法，圣姑将其改为上古文字，便能知晓其秘法奥妙。顶尖鬼修秘法？此秘法中含轮回奥秘，圣姑若是能够参悟，重建地府指日可待。这个秘法之中竟然蕴含了轮回的奥秘，若我真能窥到轮回的奥秘，将来就能领悟轮回法则。诚如方丈所说，那时候就能够想办法重建地府，完成冥王爹爹的夙愿。我有一事不明，还望方丈能够解惑。圣姑请说。我这圣姑身份是不是还有其他深意？圣姑聪慧，然其中深意，有朝一日圣姑自会理会。看来方丈这是天机不可泄露了。然也。这是几百年前掉落至菩提城的一块碎片，老衲认为圣姑可能用得上。还有东西要给我？什么碎片？铜镜碎片，这是轮回镜的碎片。多谢方丈，这块碎片对我而言很是重要。圣姑看完此秘法，便可将刻痕毁掉。从今往后，本寺再无禁地。什么？安儿魂灯灭了？家主，您可一定要为安儿做主。安儿是为了家族才落得魂飞魄散的下场。可是家族中除了斐儿之外，唯一修炼到仙尊境界的年轻一辈。能杀死安儿的人屈指可数，本家主会派人调查安儿、雅儿等人的死因。你放心，赫连家族的仇向来都是血债血偿。祖父，鱼儿倒是觉得安叔定是找到了龙脉，但是后来被人捷足先登，并杀人灭口。定是安儿找龙脉的消息走漏了出去，被其他大势力眼红，跟踪安儿找到了龙脉，然后把安儿等人全部杀了灭口，还害得他们神魂俱灭。立即派人去下界，这血仇不但要报，还要把龙脉抢回来。对，龙脉是我们赫连家族的，不论是谁偷走了龙脉，也得给我们吐出来。祖父，杀死安叔之人，修为必在安叔之上，且在下界动了修为，必然会遭到天道察觉，传到仙界。我们必须立刻派人去查，看看有谁在这个时候动静最大。我们必须立刻派人去查，看看有谁在这个时候动静最大。于儿说的不错，若是有谁被强行传回了仙界，必定就是此人杀了安儿等人。如果杀了安儿他们，对方立即回到仙界，我们岂不是找不到人呢？不可能找不到人，来回仙界必会留下蛛丝马迹。远翰，你放心，安儿的仇我们必然会报，没有人能够杀死我赫连家族的人，还能全身而退。多谢家主，安儿神魂俱灭，不知身陨何处。我欲亲自下界，将事情的经过查个水落石出。冥王的剑上有地图，只要根据地图所示，就能找到安叔去过的地方。对了，冥王的那把剑呢？安儿将此剑带到了下界，此时恐怕已经落入了奸人之手。不过好在剑上的地图已经被拓印了下来。地图在就好，冥王那把剑本家主看了，没有半点奇特之处。远翰，你既然想去查，那就去吧。看来这里没有轮回镜的碎片。等我们回了仙界，再找冥王去过哪些地方。冥王既然说轮回镜可以修补，那我们便一定能找到其余的碎片。双儿别心急，慢慢来。我不急，修补轮回镜非一日之功。就算我们找齐了所有的碎片，也还是要找能修补超神器的人呢。爹爹，娘亲，我们接下来去哪里呀？
先去九霄大陆吧。好，那就先去九霄大陆。九霄大陆是这一世爹娘相识、相知、相爱之地，对爹娘有很重要的意义。小柔儿明白的，九霄大陆一定是个很美丽的地方。先去哪？先去侯府吧，也不知道侯府还在不在。摄政王，真的是摄政王，这身旁好像是穆无双。天哪，穆无双怎么好像比以前更好看了？他们的孩子竟然都这么大了。听说他们去了高阶大陆，他们怎么回来了？王氏，前尘往事归云烟。王氏，你若真心悔过，我帮你一次。小白泽，你看看他内心是真心悔过，还是表面功夫？主人，这人是诚心悔过，他后悔极了。这么多年的折磨已经让他幡然醒悟了，他想去尼姑庵度过余生，为下世积德。我知道了，我要去侯府看看。你想去的话就跟上，不想去的话就在此处等我们。西门庭倒是仗你把侯府留着没有动，我敢肯定，皇叔你以前的摄政王府肯定也留着的。自然，为夫住过的地方无人敢住。也是，毕竟皇叔你的凶名在外，别人怕你都来不及，怎么敢住进去？三小姐，摄政王，我们回来看看，你们还在侯府呢？我们对侯府有感情，所以愿意留下来看门。皇上每个月都给我们月银呢。谢谢你们的忠心，以后不必再看守着这侯府了。你们的修为还有上升的空间，不必再将时间浪费在守门上。回去打坐修炼吧，此次修为，你们二人能一进三阶，能增加100年寿元，去做你们想做的事情吧。小的多谢三小姐赏赐，我们永远铭记三小姐大恩大德。娘亲以前就生活在这里。是啊，那时候你爹爹隔三差五就翻墙进来，每次都要把娘亲丫鬟吓一跳呢。桑兰姨，我听娘亲提起过她，现在娘亲修为这么高了，应该能找到桑兰姨了吧？能，这里没人动过，只要找到桑兰的贴身之物或者头发，就能寻找到她。找到了，桑兰就在20里地之外。那我们待会儿去找桑兰姨。我们先去你爹爹以前的王府看看。这里啊，是娘以前借住在王府的时候所住的院子。当初你们爹爹才认识我，就给我王府里最好的院子住呢。娘亲为什么要借住在爹爹家里？因为娘亲那个时候啊，孤立无援，需要找个人抱大腿啊，所以找到了你们的爹爹。所以娘亲就嫁给了爹爹，生下了哥哥，然后生下了小柔啊，对不对？对也不对，妹妹，爹爹和娘亲的故事比这复杂多了。等你再长大一些，哥哥给你讲讲爹娘的故事。好吧，我还小，等我长大了，哥哥再跟小柔儿说。皇叔，我们走后就在这里和侯府都布下结界吧。等将来就算笑月王朝改朝换代了，我们的家还存在，以后我们想来了就看一看。好，为夫也有此意。这里是我们这一世相爱之地，我希望他们永存于世，将来我们子孙后代问起我们的故事，想来九霄大陆看看也能找到地方。你的意思是以后还给我们的子孙后代组织寻爱记忆3日游这种活动吗？别这样啊，皇叔，太肉麻了。木三小姐，没想到您和皇叔还会再回笑月王朝，我特意过来欢迎你们。我们只是回来看看，你既然过来了，王室之事便由你妥善安排。我会安置好王室的，皇叔皇嫂放心。笑月王朝比当年繁盛，可见你治国之道不错。多谢皇叔夸奖。除治国之外，也要注重自身的修为，否则打下万里江山，最后败到了子孙手里。谨遵皇叔教诲，我一定抓紧修炼，让笑月王朝千秋万代繁盛。到了。云浩也在农庄里，向兰不会是和他在一起了吧？你这小兔崽子，气死老娘了！剑又被你弄断了，我们家有矿啊，让你这么造！看来你们买的剑不行啊，怎么小孩子一玩就断了呢？
小姐，真的是您啊！小姐，桑兰想死你了。小姐，你终于想起桑兰了，你终于回来看看桑兰了。桑兰好想您呐。小姐，这是我和云浩那不成器的儿子，他叫云瞻，今年5岁了。Hello。没礼貌，快喊小姐。喊什么小姐？桑兰，你早就不是丫鬟了，你儿子喊我一声姨姨就行。姨姨。云浩见过王妃、王爷，见过2位小主子。起来吧，你早已不再是谁的手下，无需再行礼。您和王妃永远是云浩和桑兰的主子，您给了我们数不尽的财宝，我们岂能不记住你的恩德？你儿子天生神力，资质上佳，可从小培养他。这孩子的确是天生神力，连上好的法宝他都能掰断，只不过他灵根尚未长成，无法测出资质，也无法修炼呢。我这儿有些茶叶，你给张儿每天都喝一些，用不了多久就会长出灵根。修炼功法你们也无需担心，我们会给孩子最好的修炼功法。不行啊，小姐啊，哪里用得着您和王爷这般破费啊？我家这小破孩就爱糟蹋东西，我可不能让他糟蹋了小姐和王爷的东西了。桑兰，当年我想让你走上修炼一途，但你说你资质差，灵根不好，只想除去奴籍，平平凡凡的过一辈子，所以我没有带你走得更远。如今你儿子资质不错，我想帮他，就当是弥补以前的遗憾了。你要相信瞻儿，天生神力的人很多，但是他这么点大，就能掰断法宝的人少之又少。你现在耽误他了，以后后悔可就来不及了。小姐，您人真的太好了，桑兰能有您这样的好主子，一定是上辈子在佛前跪了很多年才求来的。要不是有您，桑兰现在还只是一个洒扫的丫鬟，过着被人压榨的日子。您还特意回来看我，我感激的不得了。再让我收您和王爷的东西，桑兰良心会过意不去的呀。桑兰，我和皇叔已经飞升了仙界，也许将来无法再见上一面。你难道不想瞻儿有朝一日也能飞升仙界来看看我们吗？小姐，您居然已经飞升了，那桑兰以后再也见不到小姐了。桑兰姨姨别哭了，再哭就不好看了。娘亲，你别哭了，我以后不调皮了。好啦，这么大的人了，说哭就哭，还有这么多小辈儿看着你。小姐，我让瞻儿学，以后一定会让瞻儿去仙界找您，给您效力。效什么力呀？修炼无非只是让自己变得更加强大，在面临一些事情的时候才更有余力，而不是束手无措。瞻儿以后修炼到什么样的地步，也要看他自己呀，并非一定要飞升仙界，到时候还要看瞻儿的选择。小姐，桑兰都明白。这么久没见面，我们去旁边说说话吧。这里呀，就留下他们2个男人。我不是男人，我也要跟着娘亲。玄熙，你去教云瞻练剑，爹看看他的天赋。哪里来的桃子？这是无双姨姨给的，说让我们一家3口1人1个，每个人必须要吃。我听说无双回来了，真的是无双啊！无双，你可算回来看看我们了，我们好想你啊！墨生也在啊，太好了，这就是小柔儿吗？好可爱呀，简直就是和无双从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一样。掌门爷爷，妹妹，这就是掌门爷爷。哥哥以前跟你说过，他和耀清爷爷把我带大的。这是耀清爷爷，这是苍叔叔。七夕都这么大了，这才1年，仿佛已经过去了好些年了一样。掌门爷爷、耀爷爷、苍叔叔。小柔儿真乖呀，真是可爱。掌门爷爷抱一下好不好啊？我来抱抱小柔儿。无双，你的洞府我一直给你们留着的，铃铛儿每天都会打扫，你们就在这里多住些时日，再回仙界吧。我们不会在苍冥大陆待太长的时间。师父不必失落，您修为上升很快，再过几年定能飞升，到时候我们仙界再见也是一样。我的资质说不上太好，本来以为早就止步于仙尊境了，没想到能有今日的修为，这和无双你分不开关系，没有你就没有今日的青云剑宗，也没有今日的我，而且也多亏了墨神，他派了人下来给我和耀清他们都给了一些仙丹和一些资源，到时能让我们成功飞升仙界。师父，您资质不算差，就是以前太懒了。我和西西他们会在仙界等您和耀清师叔。苍阳师弟应该也快飞升了吧？
还要多谢少帝的资源，否则我也不会进阶这般迅速。到时候我们就在仙界见。不过仙界并不如你们想象中的美好，一样也是强者为尊，实力很重要。到了仙界之后，你们先要去敖前辈那边耐心修炼一段时，有一定的自保能力之后，才能在仙界行走。无双，你放心，墨深派的人早已经跟我们说过了仙界的情况，反而是你和墨深，不是在仙界有仇人吗？现在的情况如何？我们很好，你们不用担心。我和墨深此次来是有一件要事要办，你们还记得赫连家族吧？怎么提起赫连家族了？赫连家族虽然已经被我们灭了满门，但是在仙界还有一个赫连家族。什么？你说的这个仙界的赫连家族不会和我们苍冥大陆的赫连家族是同一家吧？没错，就是同一家。下界的赫连家族从前有个家主飞升到了仙界，被人尊称为万寿老祖。万寿老祖到了仙界之后开枝散叶，之后有赫连家族的人飞升，他们依附于万寿老祖，帮助他在仙界打出了很大的势力。成仙桥断裂之后，赫连家族包括小3000大陆的所有人都无法飞升了。是以十几万年来，上界的赫连家族与下界的赫连家族断了联系。以前那个赫连渊你还记得吧？他其实是上界赫连家主孙子的重生转世，他本是为了领悟轮回之道才重新转世为人，本来只差数年就能够飞升回归仙界，不过被我们杀了个神魂俱灭，直接凉透了。你还笑你无双，到时候仙界的赫连家族要是知道你和墨深杀了赫连渊，还灭了他们在下界的家族冕门，恐怕会出动半个赫连家族来找你们报仇啊！师傅，你们不用担心，我们下来就是处理这件事的。我告诉你们这件事，是想让你们心里有个数而已。这怎么处理呀？赫连家族在我们大陆赫赫有名，又不是什么小宗小派，他们以前可是超级大家族之一啊。仙界的赫连家族一来我们苍冥大陆，稍微一打听就能知道，以前有个赫连家族，还有个人叫做赫连渊。再联系到赫连渊的死，不就轻而易举地发现他们的仇人就是你们吗？是啊，你也说了，万寿老祖还活着，他若是心血来潮，派人来苍冥大陆看一看，不是就什么都知道了？我们来就是来让赫连家族的人发现不了我们的苍冥大陆的。本来他们是打算将大家转移到安全的地方，或者化整为零，不过这个很难，一个大陆的契机岂是能说掩盖就掩盖的。后来他们转念一想，成仙桥是仙界与下界联系的桥梁，如果在成仙桥上想办法，会不会能够掩盖苍冥大陆上的契机呢？这样的确是个办法，但是这个阵法恐怕很难吧？这阵法虽然难，但是皇叔能够办到。到时候移动大陆时，整个大陆都会感受到失重点。我提前告知你们一声，让你们有个心理准备。好，你们有应对的办法就好。不过等你们回了仙界，也要注意啊，不要和赫连家族的人对上了。还有无双，你召唤师的能力也不能暴露。师傅，放心吧，我还要在仙界等你们飞升上去呢。对了，无双，我们扩大宗门的时候，在地底深处挖出了一样东西，但我们都打不开。我拿出来给你和墨深看看吧。这是蟠桃树雕刻而成的木盒。没错，就是蟠桃树，我一眼就能看到上面属于蟠桃圣树的奇迹。这竟然是蟠桃树做成的木盒，这也太奢侈了吧？是啊，这有可能是西王母之物。师傅，这木盒是哪里发现的？就在千尺湖旁边的地底深处被弟子挖到。走，我带你们去看看吧。好大的湖呀！水好蓝，这水很深，足有1000米深。是啊，所以叫千尺湖。以前有修士下去寻宝，认为这湖水中肯定有异宝，不过下去的修士大多数没有能上来的。木盒就是在这个位置发现的。发现这个木盒之前，还发现了一些锈迹斑斑的剑，不过那些剑一碰就碎了。双儿，你看，瑶池，难道这些剑全部都是瑶池弟子的剑？双儿，你觉得有没有可能此地曾是瑶池圣地？什么？这里是以前的瑶池圣地？应该没错了，但想要更加准备的确定，可能还需要去周围看看，还有没有以前瑶池弟子留下的东西。无双，这件事你不用操心，我这就安排弟子围着千池湖去挖，如果有东西，很快就能挖出来。好，那我们先打开这个木盒吧，看看里面有什么。木盒打不开，上面布下了古老的禁制，除非先帝，否则无人能够强行打开。
皇叔，你也打不开这个木盒吗？我打不开，但是双儿你能打开。你把你以前那块令牌拿出来。这木盒真是瑶池之物，这好像是一首诗。驾我八景鱼，歘然入玉清。龙群拂萧上，虎佩射朱兵。逍遥悬金髻，万流无暂停。哀此去留会，节济天地清。当寻无终景，不死亦无生。体背自然道，气欢何太明。南岳拟真干，玉英要引经。有任迷其事，虚心自受灵。佳慧降何曲，相与乐未央。这其中深意，改日再探寻吧。双儿，你将其收好。盒子里还有一样东西，这是什么？我也看不出这是何物。皇叔，你不用担心，我没有事。是这木签勾动了我体内的玲珑心窍，在自动运转玲珑心法。怎么都变了？娘亲，给我看看。哥哥，你疼不疼？妹妹给你吹吹。不疼，妹妹不要担心。娘亲，这个石柱太重了，连我的身体都承受不了。不会啊，我拿着没有重量啊。此石柱重1000亿斤以上，旁人都无法撼动，只有双儿你才能拿得起。这石柱应该还有其他作用。这么重的吗？其他作用？皇叔，它好像叫做镇脉神柱。镇脉神柱，脉，龙脉，莫非它可以镇住龙脉，让龙脉积其精气，不会被外人抽走？对，没有错，它就是可以镇守龙脉的神柱。一根神柱可以镇守一条龙脉。双儿，你再试一个。这还真是神奇。目前若是被别人得了，也变不成镇脉神柱。也不知这镇脉神柱是谁打造出来的，剩下的应该都是镇脉神柱。暂时先放着吧，先不用变成石柱的状态。现在好了，到时候把镇脉神柱镇在龙脉之上，就是先帝来了也夺不走地府的龙脉。这既然是好东西就好。刚刚西西手突然断了，吓得我脸都白了。我这次下来特意带了不少愈伤的丹药，到时候我会留下仙丹给你们，以备不时之需。不用，我们用不上仙丹。我们青云剑宗在大陆已经是顶天势力，我们等闲不会受伤，根本用不上仙丹，还是你们自己留着吧。仙丹是我娘亲自己炼制的，她现在已经是3品仙丹师了，所以掌门爷爷、药爷爷，你们放心大胆的拿着吧。是呀。掌门，这边发现了尸骨，挖上来。还有好多尸骨，简直是尸骨堆。你上来吧，我下去看看。致命伤在脑部，他们的法宝已经不见了，光凭服饰无法分辨出什么。退后，双儿。师上。尘归尘，土归土，我遥替弟子推转世，莫再执着。这个有些熟悉的声音，是西王母的声音，这是怎么回事？他们是曾经的瑶池弟子，成了师上。西王母给双儿你的山牌中应该留有西王母的神识印记，感应到瑶池弟子的魂魄后，让他们重新去投胎转世了。看来这里应该真的是曾经的昆仑圣地了。不知当年究竟发生了什么，让西王母转移了昆仑，还死了昆仑弟子。也许北玄仙帝
知道当年发生了什么。是啊，当初不就是北玄先帝破坏了小3000大陆的成仙桥吗？说不定瑶池出事和北玄先帝脱不开关系，此事还需待查。皇叔，我们先上去吧。师傅，你让弟子们把这些尸骨都挖出来埋了吧。体格娇小的女子和其他人分开埋葬。无双，你放心，我会派弟子们处理好的，有什么情况再来告诉你。无双，娘好想你啊！外曾祖父、外公、外婆，这是我妹妹小柔儿。小柔儿，你长得真好看，回头外曾祖父带你去买漂亮的小衣裳、小首饰，好不好啊？外公，哎，小柔儿，一转眼小柔儿都这么大了，我们上回见你，你才半个手臂长呢。无双，小柔儿真的和你小时候一模一样，连性情都差不多。连性情都差不多吗？原主是个嚣张跋扈的性格，但实际上内心自卑，有点软弱，应该是天生的柔软性格。可是云秋白怎么说，小柔儿的性格和原主小时候差不多。是啊，你那时候就喜欢我把你打扮得漂漂亮亮的，如果给你穿不喜欢的暗沉颜色，你就会闹，不跟娘亲出门呢。岳母，双儿小时候也如小柔儿这般爱吃吗？无双小时候可不就是爱吃吗？他断奶早，爱吃各种灵禽的肉糊，我们那时候绞尽脑汁的给他弄辅食吃。所以说，小柔儿和西西嘴馋是遗传了自己。他可不记得他小时候爱吃，还是孤儿的时候，孤儿院里哪有什么好东西，饿着饿着就习惯了。长大以后，因为职业的特殊性，他不能暴露弱点，所以管自己嘴巴管得很严。你有没有想过这个可能性？也许你本转世到九霄大陆，后来出了疑问，穿越到你说的那个21世纪，后来机缘巧合下又穿越了回来。你的这具身体不是以前的无双的，而是本来就是你的身体。占据你身体那些年的人，其实是其他人的灵魂。是啊，他怎么没有想到这个可能性？这具身体与他太契合，没有过排斥他灵魂的反应。会不会这本来就是他的身体呢？他一直以为他占据了原主的身体，但是也许这本来就是他的身体。外婆，您别哭了，脸都哭花了。以前的事已经过去了，你们不要再沉浸于悔恨之中。我和玉衡早已经原谅你们了，你们今后还是要好好修炼，我们还在仙界等你们呢。我就是太开心了，刚刚小柔儿喊了我外婆呢。外婆，哎。对了，无双、魔神，你们回来的正好。我刚才接到消息，有阴兵在圣都底下过境，你们要不要现在去看一看？阴兵过境，你们留在这里，我与双儿现在过去看看。棺材里有一张羊皮纸。双儿，看见没？那里刻有阵法，是一个小型传送阵，很古老了。走，我们跟进去看看，这棺材要被传送到什么地方。竟然能阻隔住我的身势，皇叔，你看看外面是什么？这里是深海，这里竟然有一座宫殿，如此大费周章的建筑这般华丽的宫殿，究竟是何人所为？为什么阴兵会将黑棺传送到这附近呢？会不会进去看看吧？来人了，我们终于可以不挨饿了吧？嘘，小声点，别让他们听见了。这两人怪好看的，吃的怪可惜的。不吃怎么行？再不吃东西，我们就饿升天了。老马，我们不能仁慈了。他好像在看我，阿爸，我好害怕呀。
你太没出息了！别忘了我们是什么身份，正常人是看不到我们的，只有死人才看得见我们。我还是害怕，我从来没有吃过人嘛。我已经记不清我们有多久没吃东西了，再不吃我们就真的要饿死了。那我来吃那个女子吧。他的肉看起来香一点，好咬一点。那个男的皮糙肉厚，我牙口不好，肯定咬不动。哦，这女子是什么手臂？铁打的吗？我的牙齿都掉了。阿爸，一定是咱们这么久没吃东西，牙齿都退化了。我来试试。牙不管用了，我们怎么这么惨呀？有鬼啊！我们不是鬼。真的是鬼啊！他们不仅能看到我们，还能听见我们说话呀！是啊。牛头马面，你们本是地府勾魂使者，为何连是人是鬼都分不清了？你们真的不是鬼？我们是人，准确的说，也可以称为仙人。再说了，你们是勾魂使者，你们怕鬼作甚？我们喜欢做成这样，随便几个孤坟野鬼就能将我们吞噬，我们当然怕鬼。你们是什么人？为什么会来阎王殿？我乃如今地府之主，有何不能来？地府已经没了，你有什么证据可以证明你是地府之主？老马，这就是传说中的九头鸟吗？你傻呀，九头鸟能不是九头鸟吗？你见过没？没。那你们倒是说说，什么东西能证明我就是地府之主？生死簿。什么？生死簿？你们有吗？看吧，我们就知道你肯定没有生死簿。我的确没有生死簿，你们说点其他东西，我可能有。判官笔有吗？孟婆汤呢？那勾魂锁呢？八道轮回圈呢？你怎么什么都没有？你这样还怎么证明你是现在的地府之主啊？你们认识死物吗？生死簿，这张羊皮纸就是生死簿。他他妈以为生死簿就这个厚厚的本子，不然怎么可能记得下那么多生灵的生平呢？小人也不是泰山，不是泰山，冒犯了信仰吧，还请您恕罪啊！恕罪。你们起来吧，我问问你们，你们在这里待了多久？你们刚才所说的阎王殿是真是假？当然是真的，这里就是苍明大陆的阎王殿，假一赔十啊！外面挂着阎王殿的匾，咱这里就是阎王殿。我们不知道在这里待了多久，反正很久很久了。边上没字。不可能！你看，明明有字。当年阎王殿发生了什么？你们为何被困在这里？我们的灵魂太虚弱了，很多记忆都在衰退。我只记得好多诡异都死了，店主再也没有降临我们阎王殿。我和老马躲在棺材里，很多年后才从棺材里钻出来。之后我们一直守着阎王殿。那你们还见过其他人吗？没有，你们是我们这么多年第一次见的人。也就是说，在这里出事后，再也没有其他人来过这儿了？是的，我们一直守在这里，没有其他的人来过。你们应该知道，地府已经被毁了，你们为何不离开？我们是阎王殿的差役，阎王殿还存在一天，我们就要在这里待一日，等待上面的指令。我们的任务是勾人魂魄，只要一声令下，我们就要去阳间，将人魂魄收归地府。冥王掌管天下生灵的生死，其法力是让生死簿成为世间至宝。只要写上人名及其生辰八字，生死簿上就会出现此人的生平事迹，无论大小，只需判官笔轻轻一勾，此人魂魄就会分离身体，阳寿全逝。我要是能找到判官笔，我就全写上赫连家族的名字。他们家族不是有蟠桃吗？看够不够他们家族的人吃。赫连家族主之分脉，足有数千人，看来是不够吃的。
既然冥王这么强大，为什么不用生死簿除掉北玄先帝、清香先帝呢？先帝气敏滔天，而且身负功德，生死簿只对恶人起效，对先帝这样的人可没用。身负功德，成为先帝需要耗费很大的气运，除此之外还需要族人的支持。千星先帝是妖修，他没有离开妖界，就是因为功德二字。在妖界，千星先帝声望很高，原因在于他为妖界妖修做过很多好事，如此一来，他便能得到妖族的功德。而北玄先帝也是如此，在未成为先帝之时，为魔界做了很多实事。功德高，所以生死簿上写不了他们的名字吗？是的。喂，你们该吃什么才能没有这么弱鸡啊？什么都行，烧点儿鸡鸭鱼肉给我们更好了。老马，你把牙齿快点长好吧，再说话透风就要把他口音带歪了。你们跟我回仙界吧，以后你们就听令于我。地府还没有重建之前，你们先休养生息。可是您现在是地府的主人，我们自然听令于您，但是我们根本就去不了仙界啊。这你们不用担心，我说了带你们去仙界，自然有办法。说而不必气馁，判官笔虽然与普通毛笔一样，但是它最大的特征就是它无需墨水便能写字作画。我们派人暗中寻找，也许能找到判官笔的下落。我倒是没有气馁，就是感觉我到现在对地府还是一知半解。但是我越了解越心惊，心中对冥王爹爹就越发的敬佩。你也能成为这样的人？你对我太自信了，其实我也还是一头雾水，而且西王母的道统都还没有完全领悟。我感觉我尖子上的担啊越来越重了。说而莫及，等去引界一趟，也许许多谜团就会迎刃而解。好，我们处理完一些事就去找引界，我一定要找回那些消失的记忆。我本以为我这般境界可以是黑雾如无物，没想到小3000世界的秘密很多。原来刚才黑官突然打开盖子，就是让他们离开。但是为什么会将他们传送到妖族禁地来呢？这其中和地府有什么联系吗？皇叔，我们走吧。等解决了仙界的事儿，我们再分出心神来探究妖族禁地的事情。皇叔，也不知道圣帝他已经离开了苍冥大陆了。离开？他不是还受着神罚吗？青龙神宫的大劫本与我有关，我如今已归位天宫，他身上的神罚便自动消失了。那你如今还记恨他吗？以前自然是记恨的，多了一世的记忆，便觉得这一世只不过是有些遗憾罢了。我没有见过我下界的母亲凌霄未央，她死得很冤枉，活得可怜，所以遗憾。她既然成了你下界的母亲，我觉得她与你是有缘分的。希望她下辈子能遇个良人。圣帝不忏悔了？有人发现了一个女子长得很像她，她便离开了苍冥大陆，去别的大陆去找那个女人了。不知她是不是凌霄未央的转世？要不我们离开小3000世界之前去看一下吧，说不定她真是你母亲的转世。如果真是的话，也算是弥补遗憾了。无双，你回来了，你快过来看看，我们挖出了一个棺材。娘，是黑棺，我们以前做过的。黑棺里有东西，我们担心里面有尸体，没有打开，等你们回来。带我去看看吧。这桃花和瑶池弟子服饰身上的花纹很像，为何瑶池的棺材和冥界的棺材几乎一样？难道两者之间有什么联系吗？瑶池长老云若，尘归尘，土归土，我瑶池弟子归零转世，莫再执着。这些弟子还在执着着什么？为什么一直不肯转世？让弟子们找个风水宝地，将这黑棺好好埋了吧。放心吧。
娘亲，爹爹呢？你爹爹很快就过来了。你在这里玩得开心吗？开心，这里很好玩。来了个满头白发的中年男人，虽然能看得出他年轻时候长得还行，不过也不看看他现在的样子，居然癞蛤蟆想吃天鹅肉，改肖想唐小姐，结果呀，直接被唐家下人给轰了出。哎，你们说可笑不可笑？还不止这儿呢，听说这个男人修为不低，他找了唐家家主，想贴身保护唐小姐，被唐小姐知道了，狠狠扇了一耳光呢，让他不要再出现在他面前。咱们飞仙镇的唐小姐性子出了名的了，没见捅死她呀，都算是好的了。就算唐小姐是你母亲转世，性格也大不相同了，我觉得圣爹是不会得逞的，只会让唐小姐更讨厌他。走吧，我们不去警告一下圣帝吗？他临死前说过，下辈子永不相见。他死前便已经觉悟了，有些事情错就错了，再弥补也无济于事。是啊，错了就是错了。走吧，回仙界。皇叔，你回去看看吧，这不是小事，必须得弄清楚太上长老的死因，看是不是你们天宫的仇敌所为，还是其他原因。双儿，我会在秦广王出关之前回来，你等着我。好，我等你就是了，你去吧。啊，对了，你让严苛他们跟你一起去吧，严家的事情可以让他们自己先谋划谋划。爹爹去哪儿呀？爹爹要回家了，对吗？回家？这里不是家吗？爹爹现在的家在灵界天宫，妹妹，将来我们也会去那里的。对，你们将来会进入天宫，我不会让你们娘仨在仙界无名无分的。九幽仙帝若是不愿意呢？我可偷偷找严苛打听了一下，他说九幽仙帝想让你和大夏公主联姻呢。只要我在，大夏公主别想进天宫的门一步。我知道了，你在灵界注意安全，我和西西小柔儿在这等着你。这么快就过去3个月了吗？这次又是什么？这是神器吗？皇叔说，曾有先皇对塔船出手，却没有伤塔船分毫。他的这把扇子竟然有这般威力吗？没想到这一次得到的宝物这般厉害。这把青扇叫什么名字？就暂时先叫你青芒扇吧。你这般强大，肯定有属于你自己的名字。也许将来我能够知道你原本的名字，回头见到皇叔，要给他看看这把扇子。师妹，小师妹。宋帝王，结界松动一事，您怎么看呢？秦广王要死不死，当初是死了个干净，如今没那么多破事。秦广王毕竟曾经是仙尊巅峰境界的人物，只差一步就能晋升到仙帝级别。当年能与灵天弟子并肩之人，曾经气运滔天，瘦死的骆驼比马大。他那边有些动静也是正常，不过我倒觉得他不过是回光返照罢了。天子王也觉得秦广王他要不行了。秦广王当年伤得那么重，几乎九死一生。当年说出4个甲子会出关的话，不过是为了震慑我的。现在结界松动，应该是秦广王在里面出了问题。
老子等这一天等得太长时间了。秦广王一死，这冥界就是我们的天下。那个叫穆无双的女鬼，在鬼修城里嚣张了这么久，我们也该联手杀死她跟她的手下了。对，早该杀了那个臭娘们了。转轮王，不如我们现在就去杀了那个臭娘们儿。秦广王现在是泥菩萨过江，自身难保，杀了那臭娘们儿，冥界还能安宁些。血池王，都说你们灵修胆大包天，没有什么不敢做的事，没想到还派一个重伤垂死的秦广王。今天我就要去杀了那个臭娘们儿。转轮王、天子王，你们去助我一臂之力，臣妾归你们。我只想杀死他，什么都不要。好，那我就陪你去一趟。也好，卞城王现在正守在第一殿边上，无暇分心，倒是这个杀死那女鬼修的好机会。等解决女鬼修，下一个就是卞城王。大哥，到时候秦广王若是没事，还恢复了修为，你也觉得秦广王已经不是威胁了吗？结界松动，秦广王迟迟不出，自是身体有恙。走火入魔？怎么会突然走火入魔？以前的秦广王的确是天之骄子，但是后来冥界发生巨变，冥王陨落，冥界公主身死，他为了保护冥界身受重伤，还有7位师弟先后陨落。如此巨变之下，怎么能不产生心魔？无双，你赶紧去看看吧，心魔可不是小事儿，还有其他几个外来的店主一直虎视眈眈。一定要去掉秦广王的心魔，否则将来也是一件麻烦事。是剥皮王他们。秦广王的结界刚松动，他们这些杂碎就按捺不住了。正好姑奶奶我几个月没杀人，这剑都要生锈了。无双还敢出来丢人现眼，明年的今日就是你的忌日。明年的今天确实是忌日，不过却是你们的忌日。今天我就要送你们3个人上西天。口气不小，你不过是仙王初期，谁给你的胆量？以本店主看，也不过是自己壮胆罢了。卞城王现在分不开身，本店主今日倒要看看谁能救得了你。你们的如意算盘打得不错，不过你们低估了姑奶奶的实力。姑奶奶早就想杀了你们几个杂碎，今日你们送上门来找死，姑奶奶岂有不成全你们的道理？你这个女鬼修就是牙尖嘴利而已，几月之前她才是仙王初期，你不要被她的虚张声势给哄骗住了。这女人能成为鬼修城之主，靠的就是这张会唬人的嘴。你2人弃暗投明还来得及，何必跟着那个女鬼修呢？要知道跟着她什么前途都没有，而我等交好，以你俩的实力还能当一个店主。天子王说的没错，你们杀了莫无双就能成为冥界店主之一。现在秦广王的情况不容乐观，看样子是要嗝屁了。冥界已经不再是鬼修的天下了，鬼修早该死绝了，你们何必再给这个女人当下属呢？敬酒不吃吃罚酒。别跟他们废话了，我来杀这个臭娘们儿，报一箭之仇。你们去拖着这2人。报一箭之仇，姑奶奶今日不用生气，也能要你的小命。大言不惭，那就睁大你的狗眼，好好看看吧。你一定是用了提高修为的仙丹。你一个小小的女鬼修，好东西倒是不少。今日杀了你，你的宝物就是本店主的了。
包皮王，你先为他收拾。我叫来了阿比王，到时候他身上的好东西，我们几人平分。阿比王也好，来一个我杀一个，来2个我杀1双。阿比王，你总算来了，快，你我联手杀了这个女鬼鹫，她身上的宝物我们一起平分。看来在下闭关多年，冥界发生的变化不小，你快点出手，别愣着了，早点解决了他。我们去第一殿清国王那里。是啊，免得再生变了。好。阿比王，你这是什么意思？有本座在，冥界的鬼修还轮不到你们欺负。滚出去，给本座死！阿比王这是怎么回事？娘亲，他的体内有2个灵魂，2个灵魂，多少？去死吧！想躲？不要杀我！不要杀我！拜拜了您呢！杀了他们吧。是，周末。西西，他身体中的2个灵魂，哪个占据了主导地位？娘亲，他身体中有2个灵魂，一个原型是尸妖，另一个是人类。刚开始他出来的时候，是人的灵魂要强一些，可是现在尸妖的灵魂正在反噬人类的灵魂。那个人类应该就是毒蛇对方的人，而这个人应该和冥界有很大的关系，也许他是冥王徒弟之一。西西，过来，我将神药精气提炼出来，你把神药精气引入这个人的神魂之中，注意，千万不要弄错了。你是什么人？你有这般修为，我却从来没有见过你。我叫穆无双。无双？你叫无双？你呢？你又是谁？我是阿比王傅耀。还好就对了，冥王爹爹的徒弟多一个活了下来。你叫什么名字？龙墨生是你的什么人？我叫龙玄熙，龙墨生是我爹。八师伯，你说什么？你是龙墨生的儿子？等等，你叫我什么？八师伯呀，我娘亲是您的小师妹，我叫您师伯没错呀。您要是觉得这样显老，我叫您师叔也行。小师妹？你说你娘是我的小师妹？小师妹，你真的是小师妹吧？是我，师兄。小师妹，是师兄们没有保护好你，让你被几个先帝打得魂飞魄散，受尽了苦楚。你回来就好了，回来就好。师兄一定要好好保护你，再也不让你受伤了。师兄，以后我们会越来越好，冥界的耻辱我会加倍奉还回去。你好好修炼，无需担心我。师妹，不要有太大的负担，待我和其他几个师兄找到时候我们一同前去学前耻。小师妹，你只需要待在冥界就行。其他几个师兄，难道他们也？对，只要我们神魂不灭，就能存在于仙界。我们学会了轮回之法，回归冥界的时间只是时间原因，只不过若要轮回转世，需要花费很长的时间。我想，其他几位师兄应该也和我一样，夺舍了其他几位的躯体，有朝一日回归冥界。小师妹，你不用担心，师兄们不会夺舍好人，只会夺舍作恶之徒，他们都是顶天立地的男人。小师妹，这孩子真的是你和凌天弟子的吗？是，我与陌生转世为人，重新相知相爱，成为了夫妻。我们不仅有西西这个儿子，还生下了一个女儿。不过师妹，下次再让小丫头出来见师兄你吧。我们现在要赶去大师兄那儿了。九师兄说大师兄走火入魔了。走火入魔？走，小师妹，我们快去第一殿。
那假的宋帝王和血池王可不是什么善茬儿，肯定会趁机对大师兄出手的。大哥，你所料果然不错，那秦广王真的出了意外，我们趁机杀了他一了百了。杀了他，我们就能去冥王殿得到冥王留下的宝贝，而且这秦广王弄出来的动静，看起来根本就不是仙尊境，最多才大罗金仙初期境罢了。他的伤势恢复的比咱们想象的还差。不过鬼修城那边的状况倒是让我们意想不到，剥皮王3个竟然全折了进去。那般精彩艳艳的秦广王也早该落下帷幕了。今日本店主帮他脱离苦海。你们在灵界作恶多端，无处可去，冥界收了你们200余年，怎么现在反过头来要恩将仇报了？收留变成王，这不叫收留。冥界已无当家之人，我们来冥界是为了给你们鬼修当家做主的。好一个当家做主！本座大师兄还没出世呢，你们这就迫不及待地露出狼子野心了。变成王，你若是识相，就老老实实的让开，我们只是来帮秦广王解脱的。你若是阻挠，我们也不会手下留情了。你们想要伤害大师兄，还得看本座答不答应。变成王不愧是冥王弟子，短短数月竟长了不少修为。大哥，我们先除掉变成王，再去解决秦广王。反正秦广王还在走火入魔之中，说不定还会死在他的心魔之下。八师兄，什么？原来冥王的弟子也会行夺舍这种见不得光的事。夺舍没什么见不得光的，本座夺舍的就是要顶替本座垂直的恶人，死有余辜。倒是这位假宋帝王血池王，你们不好好的在灵界待着，来我冥界撒野，真当我冥界无人？哼，你这话说的也太难听了。冥王都死了那么多年了，冥界早非昔日。你以为你现在还能和以前比？我劝你们审时度势一点，否则只会死得很难看。这回我会把你们打得魂飞魄散，连夺舍的机会都不会留给你们。你这家伙哪来那么多废话？到现在你们还没有认清眼下的形势吗？你就是那个女鬼修木无双了，果然胆大包天，竟敢对本店主这么说话。戴着面纱做什么？难道长得太丑了，见不得人？我们过来只想取秦广王的性命，送他一程解脱，与你们不相干。你们若是阻挠，那就别怪我等心狠手辣了。本店主的大哥宋帝王已经接触到了仙尊的门槛，你们几个便是联起手来，也不是我大哥的对手。是吗？师兄，你们在这里解决这2个城隍，我下去看看。小心点，让开！来自灵界的败类，想进去还得问本座答不答应。不，秦广王，住手！大师兄，快住手！我是无双，我是小师妹，你快给我开门！小师妹，小师妹，你在哪儿？我在这儿，我就在门的外面，你快给我开门啊！小师妹，都是大师兄没有保护好你，大师兄这就来见你和师尊。大师兄，不要做傻事，我没有死，我真的没有死，真的，你快睁开眼睛好好看看，我就在门外。大师兄，你现在还在心魔当中，你不要自责，我还好好的活着，你只需要从心魔中走出来，你就能看到我了。小师妹，你真的还活着？你不怪大师兄吗？是，我还活着，我不怪你。如果你不保护好自己，不保护好冥界，我才会怪你。所以你快点走出心魔，你别忘了，你还要保护冥界呢。冥界都快要被外来者占领了，
大师兄，你还不出来看看吗？外来者都该死！大师兄，快开门！你的伤势加重了，我帮你疗伤。小师妹，小师妹啊，小师妹，没有心魔，你的声音都在我的脑中盘旋不去，这样也好，这样你就能永远陪伴着大师兄了。大师兄，不是幻听，我真的在你的门外，你快开门！小师妹，是我，大师兄。小师妹，大师兄身负冥界命运，这次不能去陪你了。等大师兄恢复了冥界的繁荣，给你和师尊报了仇，我再去陪你和师兄。小师妹，为了见你，这心魔师兄一直不愿去除。今日为了冥界，师兄只能对你痛下杀手了。你别恨我。谁？大师兄，我不是心魔，我是无双，是你真真切切的小师妹。可小师妹已经没了，你别骗我。我是死了，可是我转世投胎重新修炼，又回到冥界了。你若不信，那我将冥王爹爹的轮回镜拿给你看。小师妹，真的是你？是我，大师兄。小师妹还活着，小师妹没有魂飞魄散，没有神魂俱灭，她转世投胎又回到冥界了。师尊，你放心，从今往后，徒弟绝对不会让小师妹再受到半点伤害。师兄，刚刚没有误伤你吧？没有，有些话我们等会儿再说。你伤势太严重，刚才又走火入魔了，必须马上疗伤。你坐下，我帮你疗伤。小师妹哪里来的神药？这神药珍贵万分，别浪费在师兄的身上。我有几百株神药呢。说起来，神药在我这还真不珍贵。大师兄若是能养好伤势，便是将这些神药全部用了，我也不觉得惋惜。外面的情况不妙，没想到那假的宋帝王竟然真的有点本事。神药的气息，连神药都出现了，本店主倒是小瞧了你这女子。想斗主母，先过我们这关。2个灵修喊一个女鬼修做主母，真有意思。怎么可能？他怎么可能恢复仙尊境界？冥界的气源不早就消失了吗？本座让你们走了吗？冥界公主，看来你认得我。大师兄，这个人交给你，那个血池王就交给我吧。此人居然是冥界一个大家族叛逃出来，他杀了自己家族的家主之子，玷污了少主之妻，切切实实是一个穷凶极恶之人，还和鹤灵家族的人有点关系。他好像是受了鹤灵家族的好处，才杀了他自己家族的少主。鹤灵家族的人还真是龌龊。一起死吧！九头鸟，大师兄，这不是以前的九头鸟了，它是再生的九头鸟。小师妹，你的小九头鸟可比以前的九头鸟有个性多了。小师妹，我感觉你变了不少。我现在其实只知道自己的身份，但以前的记忆我一点都不记得。都不记得了吗？都不记得。
原来小师妹已经不记得前世的记忆了，难怪小师妹的性格和以前有点变化。没关系，即使没有以前的记忆，你也依然是我们最宠爱的小师妹，是冥界呼风唤雨的无双公主。谢谢大师兄，你恢复到了仙尊修为，将来谁也不敢对冥界有什么企图了。冥界的气运也会渐渐恢复，有朝一日，大师兄定能成为冥界的先帝。以后那些宵小之辈，恐怕再也不敢小看冥界了。小师妹，这些年你都经历了什么？又是如何发现自己的身份的？说给大师兄听听如何？我也不知道我是如何转世投胎的。我的记忆从我几岁的时候才开始有。我生活在一个名为地球的星球，那里没人修炼，我在那是个孤儿，生活了20多年。后来出了意外，生死之时，灵魂穿越到了小3000世界的九霄大陆。我现在这具身体身上，也许我本来就转世到了九霄大陆。这具身体本就是我的，身体与我的灵魂极为契合，没有半点排斥。之后我便开始修炼，到了仙界之后，我被仙界接引使传送到了冥界，我开始修炼鬼修功法。后来我被九头鸟认主，便隐约知道了我的身份。后来我又得到了冥王爹爹的御剑，确定了自己的身份。小师妹，你之前本是灵秀，要传送应该也是灵界，为何会被传送到冥界呀？那个仙界接引使收人好处，故意将我传送到了冥界。到底是何人针对你？是灵界天宫的韶华圣女，我已经准备过去灵界找她算一笔账。天宫大师兄，其实在小3000世界，我便已经成婚生子。什么？他是什么人？他是朱某。娘亲，师伯们好。师伯？大师兄，这是我和龙墨山的儿子，他叫龙玄熙。怎么会？你已经投胎转世，失去记忆。龙墨山也转世投胎，我们在九霄大陆相遇，然后相知相爱，结为夫妇，生下了一子一女。大师兄，我与他冥冥之中便是一对，即使是我们都没有了前世记忆，我们依然能够再次相爱。我希望这一次，我能与他相守一辈子。师兄们定会实现你的愿望，你想和他相守一辈子，师兄们就帮你扫除一切障碍，以前的悲剧不会发生第2次。大师兄，前世的记忆我不记得，如果我有亏欠你的，还希望你能原谅我。你没有亏欠我，当初的婚约是师尊定下的，那时你还年少不知事，不知情滋味，我答应下婚事，算是投机取巧，又岂能怪你？大师兄，周某，主子有话传给你。容易这是故意的吧？皇叔也是故意的吧？他有什么话要传给我？师兄，不好意思，我夫君可能有什么事，我们去旁边说一下。把你妹妹叫起来，和各位师伯打招呼。妹妹，快醒醒！妹妹，快醒来，哥哥给你准备了好吃的。好吃的。妹妹，这是大师伯和八师伯，你先和师伯们打个招呼。大师伯好，八师伯好，我是小柔啊。大师伯，你长得和我爹爹一样好看。你也很漂亮，这里面都是你娘亲小时候用过的东西，你肯定会喜欢的。好漂亮呀！小师妹小时候喜欢丢三落四，簪子手链经常弄丢，每次都是大师兄帮忙找回来。一转眼，居然这么多年过去了。小师妹，九师弟说你现在还住在鬼修城中，你们不如搬进冥王殿吧。冥王殿是以前你和师兄住的地方。我正有此意，且冥王爹爹留下的一缕神魂曾告诉我，他在冥王殿给我留了3个锦囊，需要大师兄你陪我一起去。而且我与墨生前不久去了一趟下界，得到了一条龙脉。冥王爹爹说过，让我将龙脉置于冥王殿下面，到时候还要请3位师兄帮忙了。龙脉，小师妹，你竟然找到了一条龙脉，太好了，太好了！真的是个好消息。冥界以前龙脉精气乃是仙界最强的地方，却被3个仙帝被精气吸走，剩下的精气也被那些宵小之辈吸干，导致我们冥界气运枯竭。如今有了小师妹这一龙脉，就能慢慢恢复冥界气运了。小师妹，灵帝天子的现在在何处？那个针对你的少华圣女与他有何关系？
莫深她已经回了仙界，至于那韶华少女，不过是个自作多情的恶毒女人罢了。很快她就会自食其果，会知道招惹我的下场是什么。小师妹还是一如既往的霸气，管那什么圣女公主的，这世上没有一个女人能比得上小师妹。大师兄，你可别这样吹捧我，这世上比我优秀的女人还是有很多的，比如西王母，那才叫天下无二的女人。在我们师兄们的心里，没有一个人能比得上小师妹的。小师妹的意思是准备去灵界吗？没错，等这边事了，我要去冥界一趟。我这辈子的亲朋好友还在灵界等我，有些仇也是时候要报。到时候让你八师兄陪你过去吧，有他陪着你，我能放心些。八师兄还需要修炼巩固神魂，恐怕不宜去灵界吧。小师妹，我修炼的功法特殊，又吸收了神药的精气，现在已经吞噬了那尸妖族的魂魄，算是彻底夺舍了这具身体，只需要慢慢恢复修为就是了，不会被人发现。那就麻烦八师兄了，等我们处理好龙脉的时候，就去灵界。这么急？我的亲朋好友许久不见，我早就想去看看了呢。他才不会说是皇叔方才要催着他去灵界呢。既然如此，我现在带你去冥王殿吧。第一个锦囊就在这里，是小师妹曾经住过的地方。这就是我曾经住了数年的地方吗？这就是冥王爹爹留给我的锦囊吗？也许只有我遇到什么事的时候才能打开这个锦囊吧。拿到了吗？拿到了。那好，跟我来。剩下的2个锦囊在师尊的寝宫内。娘亲，我想进去看看娘亲的房间。好，你和哥哥一块进去吧。娘亲，我待会儿带着妹妹去找你们。师尊的寝宫只有师妹你能打开，去吧，去找剩下的2个锦囊吧。只有我才能打开？看师妹的样子是找到了。是的，我找到了，还要多谢大师兄提醒。师尊当初说过，这3个锦囊自有用处。师尊也不知道你何时会用上锦囊，但你无需担心，师尊肯定有他的安排。我猜也是如此。师妹，跟我来吧。咱们这是去哪儿？你不是急着想去灵界吗？师兄带你去地下龙脉处，小师妹想做什么，大师兄都会无条件的赞同并帮你。这里的龙脉被人挖走了。冥界的龙脉之源在于冥王殿，这里曾是仙界最大的一条龙脉，能将仙气精元源源不断的流向冥界，长久不衰。大战之后，血牙老祖为了续命挖走这条龙脉，但龙脉离开冥界便枯竭了一半。血牙老祖无法利用这条龙脉增加寿命，就会用这条龙脉和大夏先帝换了一样至宝。冥王殿下的龙脉最后归了大夏皇朝。幸好当初师兄让你离开那个厦门弟子远一点，他们大夏王朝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师尊和师妹之仇，我们必须要报。报，当然得报，一个一个来。小师妹，我可不能乱来。当初你就是……我不会以卵击石，我会用策略。莫深他也会帮我，而且之前千仙先帝声望变低和受伤的事，也是莫深暗中策划的。我们会想办法让你找回记忆。莫深说会带我去隐界，隐界也许有能人异士能帮到我。隐界很神秘，正如其名，隐界中大部分都是隐居世外的高人，师兄会想办法帮你去打探。多谢师兄们了啊！我们还是先将龙脉置于此地吧。冥王爹爹说的果然不错，将龙脉置于冥王殿下，冥界的其他龙脉就会加速恢复。镇脉神柱，若是当年有着镇脉神柱，
龙脉也不会被血崖老祖轻而易举地挖走。小师妹，这镇脉神柱你是从何处所得？这是我在小3000世界的苍冥大陆所得，我这里还有一些镇脉神柱，我准备将所有的龙脉都用神柱守着。小师妹，你怎么了，白师兄？娘亲，刚才师伯们对你眉心出现的蟠桃印记很惊讶。师兄，你们知道西王母吗？师妹别动，师兄只是想探一下你的气息。师妹学过瑶池功法，应该是在下界得了西王母的道统，对吗？大师兄果然厉害，你说的不错。我有一次身处险境，在苍冥大陆的瑶池禁地之中，得到了西王母的传承，不仅有瑶池心法，西王母的玲珑心窍也送予了我。我来仙界之后，没有听人提起过西王母，也曾试探性的问了他人，但是没人知道西王母其人。大师兄是不是以前去过苍冥大陆，所以知道一些事情？仙界土生土长的人哪有不知道西王母的？哦，对了，小师妹，只不过是西王母不叫西王母，她叫瑶池仙子，是几十万年前的人物，曾经惹得几位仙帝为她争风吃醋，但她很神秘，只出现短短几百年就再也没有了音信。瑶池仙子？师妹不知道也是正常，虽然大部分人都知道瑶池仙子，但是现在已经鲜少有人提及了，毕竟已经是几十万年前的人了。那师兄，你们又是如何知道西王母就是瑶池仙子的？因为瑶池仙子曾经来过冥界，师尊当年的蟠桃树便是瑶池仙子所赠。虽然那时我们都还未出生，师尊也未收徒，但是后来听师尊身边的梦遗提起过。西王母和冥王爹爹是什么关系？梦遗又是谁？西王母与师尊是何关系，我们不清楚。若是真能找到梦遗，也许能够知道几十万年前发生的事情。梦遗名孟姜，是师尊在小3000世界时的侍女，她能够熬出让人忘却往生的汤。孟婆汤？世人称梦遗为孟婆，她熬成的汤便是人们所熟知的孟婆汤。那孟婆，梦遗去了哪儿？梦遗消失了1000年，师尊说她去了隐界。隐界？正好，我以后要去隐界，说不定能够找到梦遗，知道以前的事情。梦遗以前最喜欢你，如果能够找到她，就将她带回冥界吧。师尊想让师妹你重建地府，缺不了梦遗的存在。我知道了。以前我们地府还有哪些重要的人吗？还有大师兄、八师兄，我娘是谁？你们知道吗？地府很早就被北玄仙帝毁了，师尊一直没有提起重建地府的事情。重要的人除了梦遗之外，在那场大战之中几乎都陨落了。后来你的其他师兄们也陨落了。至于你的母亲，师尊从未透露过，你是1岁多的时候才被师尊抱回冥界。我们也曾问过，但师兄对此闭口不提。小师妹，你也别心急，有些真相总会浮出水面的。我不心急，只是很好奇。不过也许等我找到前世的记忆，有些疑惑就能迎刃而解了。不过我没有想到大师兄也知道瑶池心法。梦遗学的是瑶池心法，他本是鬼修，后来转世投胎了一次，跟着瑶池仙子学习了瑶池功法。他应该是现今唯一的一名瑶池弟子了。真的吗？梦遗是瑶池弟子？梦遗转世之后是西王母的首席弟子，飞升之后才恢复了前世记忆，才到冥界来帮助仙尊。但是梦遗说过，他永远是昆仑人，所以我才会了解瑶池心法。原来是这样，那我就更要找到梦遗了。西王母希望我能将昆仑道统发扬光大，但我对瑶池心法依旧是一知半解。如果能找到梦遗，定能助我一臂之力。我去将其他龙脉上都放上镇脉神柱，做完这些，我便准备去灵界了。这么快就要走吗？八师弟，你准备一下，陪小师妹一同去吧。大师兄还有九师弟放心，我会保护好小师妹和玄系小柔儿，到时候平平安安的带他们回来。鬼修城下有一个龙脉，不知道师兄们知不知晓？这个龙脉很古老了，应该是冥界以前就存在的。没错，冥界还未被师尊定为冥界之时，此处便有一条古老的龙脉，但这条龙脉已经枯竭了100万年。现在这条龙脉已经复苏了。竟然复苏了！小师妹，你带我们去看看。小师妹，是你让这条龙脉恢复生机的吗？也许是我气运不错，让这条龙脉复苏了，但也许是小柔儿的原因。娘亲教我吗？娘亲是在夸小柔儿呢。
师妹说小柔儿的原因，这是何意？小柔儿有万物回春的天生神通，它能让枯死的草木起死回生，所以我觉得这条龙脉的恢复和小柔儿有关系。没想到咱们的小柔儿还这么厉害，竟然能让枯死的草木起死回生。大师伯，爹爹和娘亲说不能让别人知道这个秘密。小柔儿福泽深厚，也是大气运者，你们做得很好。这般逆天的绝世神通，绝不能让其他人知道，否则会对小柔儿不利。大师伯放心，我一定不会告诉别人的，连思颖哥哥都不知道这个秘密。小柔儿做得对，以后绝不能说给别人知晓，知道吗？知道啦，大师伯。小师妹，你的气运也很深厚，遇事容易化险为夷，但是千万要记得，气运强不能成为你的倚仗，出门在外万事小心谨慎。师兄们在冥界等你回来。无双啊，这俗话说近乡情更切，果然是这个道理。现在才刚出冥界，我的心就慌得不行。你不是慌，你这是害怕紧张吧？害怕倒不害怕，紧张倒是真的。几十年没回灵界，也没听过灵界的消息，不知道现在的灵界如何了。也不知道老道那盗墓家族如今如何了。若是被其他家族灭了，老道还怎么打脸他们呢？盗墓是家吴家吗？我知道。对了，思颖就是灵界严家的，应该知道。思颖，你既然知道，便说说吧。吴家出了个盗墓的天才，能准确地找到从前一些大人物的墓冢。这些大人物的墓冢都是几十万年以来都没人发现的，里面还发现了半神器。后来赫连家族与吴家合作了。和赫连家族合作？从前家族的人最看不起的就是赫连家族的行事作风，没想到不过短短几十年，吴家便和赫连家族沆瀣一气了。那赫连家族的确品行不行，就说那家主子赫连斐长得人模狗样，却是心机深沉之辈。心机深沉倒也罢了，心思还歹毒。我曾经和他打过交道，差点被他害死。他如今已是弟子之一了，就在几百年前，他晋升到了仙尊境界。就他能成为弟子，真是可笑。老道我当年仗着天赋高，行事肆无忌惮，但一直遵循老祖宗的规矩，不做超出底线之外的事。老祖宗陨落后，老道我收敛了许多。当年那几个墓是其他晚辈联手做到，让老道背锅便罢，他们还不知约束，总有一天吴家会出事儿。思颖，那你知道吴家的那个天才叫什么名字吗？我也不知道他叫什么，但我听到外人好像称他为吴小三。吴小三？老道，这个吴小三和你是什么关系？老道的好侄子。吴小三的天赋的确不错，但也不可能突然之间就变得厉害起来。天机罗盘一定是落到了他的手。我倒是听说过，这罗盘乃是半神器，是寻龙点穴的好宝物，本是云岚大帝之物。云岚大帝就是借助这罗盘获得不少绝世宝贝。后来云岚大帝陨落之后，罗盘也不知所踪。没想到您的侄子运气不错，竟得到了天机罗盘。呸！狗屁运气！那天机罗盘是老道我在云岚大帝的仙种中找到的，后来失窃了，却没成想是家贼。吴小三是小偷，羞羞。咱们小柔儿说的对，吴小三是小偷，见不得人的小偷。一定要把天机罗盘夺回来。如果他只是偷了老道我的天机罗盘，老道也不至于这般生气。而是吴小三他当年就是指认老道盗那几个大家族之墓的人之一。老道是无论如何也没有想到，那个在自己面前乖巧礼貌的亲侄子会在背后捅老道一刀啊。赫连家族与我之间的仇是无解了，我自是见不得他们敛财的。等到了灵界，我们探听好消息之后，想方设法破坏他们的大事，将天机罗盘夺来，看他们以后还如何盗墓。哈哈，好，老道就要回去把他们的脸打得啪啪响。小师妹，赫连家族是怎么回事？你怎么和赫连家族有无解之仇了？我和陌生在下界的时候，把下界的赫连家族灭了个满门。刚好这个赫连家族就是仙界赫连老祖有血脉关联的家族，而且赫连培转世投胎的儿子赫连渊也死在了我们的手上。因为是神魂俱灭，所以在仙界的魂灯也灭了。赫连渊本是为了领悟轮回道法，
只差几十年就能飞升归位。如今呢，自是鸡飞蛋打，竹篮打水一场空，这梁子便是这样结下了。好惨啊！鹤林家族知道你和凌波弟子杀的人了吗？不知道，他们要是知道了事情真相，恐怕早就杀来冥界了。且下界的事情我们也已经处理妥当，直接转移了大陆的坐标，便是鹤莲老祖心血来潮要去大陆，恐怕也降临不过去了。更何况我们还遮掩了大陆的契机，无人能发现这个大陆。高，实在是高啊！竟敢伤害执法弟子，好大的狗胆！快将他们抓起来，一个也不能跑了。刚才是那人想非礼我在先，我踢飞他是正当防卫，你们何必如此大费周章的围住我们？放屁！我看你分明就是故意想伤害我们的执法弟子。你老实交代，是不是藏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不能让人搜了？你看他前面圆鼓鼓的，一定是藏了什么在里面。该死！他竟然杀了执法弟子！来人呐，一起诛杀他！其余的人也格杀勿论，包括那3个小的，给我通通杀死！谁敢在本座境内撒野呀？圣火妖王来了，我们有救了！圣火妖王，这几人想要直接闯关，杀了我们上百兄弟！妖王，你要为我们做主啊！圣火妖王，师兄小心暴露。我知，师妹，你们先走，我拖住他。还想走？今日一个人也别想跑！钟伯，你们先走。不用，圣火妖王真是久仰大名。今日我们并非故意闹事，不过杀了这么多人，我们也不会找理由辩解。您看这样如何？我们赔偿您一些宝物，您要是看得上眼，就放我们离开，如何？哼，你们能有本座看得上的东西，你们莫非把本座当叫花子不成？圣火妖王没有直接出手，说明他动了心思。这是小女子偶然发现的一件上古之物，连神识都无法穿透进去。小女子能力有限，无法看透其奥妙之处，但是这小石柱里绝对是另有乾坤的。您是堂堂仙尊，一定能看出其中秘密。本座想要直接取就行，你们这些蝼蚁在本座境内撒野，今日也是非死不可。没想到本座又要得到一个宝物，这座传送阵的控制权本就在本座的手里，你们启动不了。就算能启动，本座也能立即出现在八旗城取你们小命。别做无谓挣扎了，你们是死定了。是吗？好了，圣火妖王，下次再见的时候，姑奶奶就会来取你的狗命，你可要把你的项上人头留好了。该死，本座马上就去八旗城杀了你们。这次不能传到八旗城了，我们就去八旗城不远的石绝城吧。石绝城在哪儿？在灵界和战域交界处，八旗城离战域不远。这圣火妖王去了八旗城，我们先去石绝城倒也是不错的选择。等回冥界的时候再收拾他。战域，东方战域，大夏皇族的地盘。好啊，既然如此，那就先去大夏皇朝看一看，然后再去八旗城找美人弟弟和老金龙他们吧。就在这里休整1、2日吧，让西西、小柔儿还有思颖了解一下蛮族也挺好的。小师妹，师兄告诉你一个好消息。什么好消息啊？大夏公主夏灵就在石绝城，正在举行招亲会。这算什么好消息啊？难道师兄想让我去招亲娶夏灵公主不成？无双，你去参加招亲也不是不行，反正你能易容，说不定把夏灵公主迷得走不动路。要去你去，你现在易容的模样也不差，把夏灵公主娶回去还俗得了。无量天尊，老道我玉树临风，风流倜傥，一个夏灵公主岂能轻易得到老道？老道已经看破红尘，还是不祸害夏灵公主了。小师妹，这的确是件好消息，因为这次夏灵公主的招亲会将盛大举办，大夏先帝会亲自帮夏灵公主择婿，也就是说这几天大夏先帝会来石绝城。大夏先帝是我们的仇人，小师妹你转世之后还未见过他，这次你要好好的看看他的嘴脸。大夏先帝邀请了很多年纪有为的男子来石绝城，趁着这个机会，小师妹也能够多认识一些人。
师兄，你刚才说大夏先帝邀请了很多俊杰过来，可知道有哪些人？小师妹，说了你可别生气。我们打听到灵仙弟子也是受人之约，就是不知道他会不会来了。我说呢，难怪刚到石觉城，皇叔让他在这里多待几天，他当时就觉得有些奇怪了。小师妹，我开玩笑的。灵天弟子就算来了石觉城，也不一定参加什么招亲会，你可别生气啊。我怎么会生气呢？我突然想好了，我要参加夏灵公主的招亲会，把这一池水搅得更浑一些，你说会不会更有趣啊？娘亲，你要娶那个夏灵公主吗？娘亲不娶爹爹了吗？无双姨，你一容成男人的样子是可以娶夏灵公主，不过玄熙哥和囡囡妹妹是不是就要有2个娘了？思颖，你脑洞怎么这么大？柔儿、西西，你们的娘亲我呢，去参加夏灵公主的招亲会，是去经历这个过程的，而不是真的要引所有人去娶夏灵公主啊！你们想想，大夏皇朝与我有仇，我自然是不能让夏灵公主和大势力联姻。如果能让她嫁给一个没什么背景的人，不是皆大欢喜吗？小柔儿还以为娘亲不要爹爹了呢。不过娘亲放心，不管发生什么，我跟哥哥一定跟着娘亲的。无双，你真的打定主意了？那当然，这样的机会只有一次，既然遇上了，哪有不去的道理？无量天尊，无量天尊。那什么，师兄这就去给你报个名去。大夏先帝的择婿标准是在先王境之上，师妹你妥妥的。啊，等等，师兄你别急，我连名字都没想好，除此之外还要编造一个身份呢。娘亲好帅！娘亲变成爹爹了，小柔啊有2个爹爹。老道想到了，北冥家族，无双可以假扮成北冥家族的人。是啊，我怎么没想到？还是老道你有想法。北冥家族好，就北冥家族。北冥家族是什么家族啊？有什么来历吗？北冥家族本是灵界4大家族之一，他们家族曾出过先帝，也曾威震8方。不过几千年之前，北冥家族不知是何原因，竟然举家消失了。传言他们举家搬到了隐界，也不知是真是假。嘿嘿，没错，北冥家族消失了。无双，你正好可以假扮北冥家族的人，假装你是从隐界出来的北冥家族后人，到时候这个身份定能让你在招亲大会上脱颖而出。这个身份确定没问题？不会有问题。北冥家族都消失了几千年了，就算有人怀疑也找不到破绽。毕竟无双你骨灵摆在这儿，修为又这么高，一看就知道你来历不凡。你先不急着公布身份，等人们猜测你的身份时，你再把北冥家族的身份抛出来，到时候大家保证深信不疑。北冥家族的人都很俊美，小师妹你的容颜也符合这一点，再加上强大的修为，不会有人生疑的。那就好，那我这次就以北冥家族的身份招摇撞骗啦。希望北冥家族的人大人大量，莫同我计较，我尽量不去破坏他们的名声。嘿嘿，无双，老道名字都替你想好了，你自己挑一个吧。北冥辰、北冥西、北冥翼、北冥轩、北冥川，都挺好听的吧？北冥夜好听一点，一听就是男主角的名字，霸气。什么男主角啊？男主角嘛，画本中的男主角啊。说不定这次事情过去啊，北冥夜这个名字真的成了仙界画本里面的男主角了。其实就是最后一天再报名也不迟，而且报名的时候要用假名字，不能用北冥夜，要营造出一份神秘感，让人真真假假分不清。娘亲，你不会不要爹爹吧？爹爹虽然总是不和我们在一起，但是爹爹只有一个，别人都不是爹爹，也没有人比得上爹爹。娘亲，你说对不对？对，小柔儿说的对，娘亲不会不要爹爹的，你放心好啦。还有啊，你爹爹以后不会和我们总分开了，现在是因为迫不得已的原因，因为我们需要解决一些困难，扫除一些障碍，才能永远在一起。你要相信爹爹和娘亲，我们总有一天一家人能永远在一起，不会再分开的。小柔儿明白，哥哥跟小柔儿说过了，那娘亲也要和爹爹好好的。娘亲会听小柔儿的话，现在小柔儿乖乖的睡觉吧。娘亲，我跟你一块儿去空间里修炼。
不说，你们来了，老道估摸着你们快到了，正准备给小柔儿点点东西呢。老道爷爷，小柔儿肚子好饿。哎，师兄去哪儿了？你师兄早早给你报名去了，听说报名还需要画像，回来给你画了画像，又去了一趟，老道估摸着快回来了。还要画像，跟皇帝选妃一样了。听说夏灵公主喜欢长得好看的美男子，老道觉得那些长得不好看的报名了也没用，还没见着夏灵公主就被刷下来了。哇，春天来啦！你们别说，夏灵公主可真抢手。这么大清早的，报名参加招亲会的人已经是人山人海，我差点没挤进去。师兄，真是辛苦你了。哎，你快给我讲讲夏灵公主择婿的要求和热门人选呗。择婿的要求是大夏皇族放出来的场面话，这不是要求品行端正、资质优秀的这种，真正的要求只有夏灵公主自己才知道，而且要到招亲会开始才能摸清楚夏灵公主的喜好。现在招亲会的规则还没出来，就是大夏先帝和夏文弟子亲自定下了几个关卡，也就是说夏灵公主看上了，还得大夏先帝和夏文弟子也看上才行。看来这次大夏先帝是铁了心要给夏灵公主找个夫婿了。怎么，夏灵公主还不想嫁人？夏灵公主是天之娇女，而且才几千岁的年龄，一般的凡夫俗子她看不上。听说她也挺反感这次招亲会的。至于热门的人，小师妹，你确定要听吗？师兄的意思是我夫君也是热门人选之一。师妹太聪明了，听说九游先帝逼着凌天弟子来参加招亲会，凌天弟子本来就坚定的拒绝了，结果昨晚改变了主意，说来什么石绝城看看。现在整个石绝城都传说凌天弟子要娶夏灵公主的事。那这凌天弟子什么时候过来啊？主母，主子说他处理完天宫的事情，就立刻赶来见你。他可以和皇叔扮演情敌，争抢夏灵公主，那这招亲会可就更好看了呢。灵儿还生气呢？你们自作主张，就这么想把我嫁出去吗？你们是不是嫌弃我了？父皇和我怎么会嫌弃你呢？我们只是让你早些成家，给你找个好婆家。你们就是想让我快点成妻，为大夏皇朝开枝散叶。父皇怎么不给你找女人，让你多生点孩子呢？你不会是还没有忘记冥界公主吧？不论你信或不信，父皇和我都是为了你好，想给你更多的庇护。我有你跟父皇庇佑，还需要其他人吗？再说了，我已经是仙王了，我自己能保护好自己。仙界仙王级别的人物数不胜数，你虽然天赋好，但比你天赋更好的人大有人在。我知道冥界公主就很厉害，兄长，我不喜欢那些庸俗的男人，我不想举办什么招亲会。这次你的招亲会来的都是大有名头的人，兄长特意给你拿了画像过来，你无聊可以翻翻看，总有你喜欢的类型。哼，这人长那么难看，我要是嫁给他，只怕每天都得看着他吐一回。这人虽然容貌一般，但也不至于你说的这般夸张。而且此人是凌严家严家现任家主之子，听闻说他做人谦逊有礼，应该是好夫婿的人选。你不喜欢也没关系，下面还有很多。兄长刚才看了看，其中有几个容貌很出色的，你一张张的看，保证能满意。我才不看，我不想同你说话了。听雨，你进去好好开解公主，把画像都给公主看一遍。公主，你别生气了，你不想看就不看，奴婢替你看。想也知道，画像中绝对不可能有好看的。魔界北玄先帝的那2个孙子，本公主见过，相貌平平。赫连家族赫连斐的儿子赫连瑜，我也见过，虽然模样还不错，但比起本公主和兄长来，还是差了一截。再说妖界，千凶先帝没有儿子，听说最近收了一个义子，那又怎么可能配得上本公主？冥界的秦广王倒是俊美异常，但他都闭关好几百年了。公主，你看这个人长得太好看了吧？什么人能配得上太好看这3个字的？这人真的长得很好看。公主，你看，这是奴婢除了太子殿下见过的最俊美的男子呢。挺俊美的，但他很眼生，本公主从未见过他。公主，他叫乌明，是妖族。乌明啊，
本公主想起来了，无名不就是妖族新飞升不久的有新妖王之称的那个男人吗？奴婢也想起来了，他是傲视妖王的义子，一飞升便天降祥瑞，是大气运者，受妖界几大隐士家族所拥护，将天星仙帝都赶出了赤日宫呢。没想到这个无名竟然长得这般英俊。兄长之前都说过，这个无名前途不可限量，将来有可能成为妖界下一个仙帝。只可惜他才飞升不久，修为恐怕差了本公主一大截，难不成将来要本公主去保护他？也对，公主您的招亲会必须仙王境界以上的人才能报名，奴婢觉得他可能是破例加入进来的。不过公主您可是大夏皇朝的公主，有先帝庇佑，就算是修为低一点也不是什么问题吧。本公主喜欢强大的男人，不喜欢遇到什么事情都要躲到本公主身后的男人。他即使长得俊美又如何，依然配不上本公主。您不喜欢无名公子没关系，奴婢刚才翻了翻，发现还有好看的男子，您就当是打发时间，随便翻着玩玩吧。这个男子好生俊美啊！这个男子为何没有头发？可能是这位公子比较特立独行，把头发都剃光了吧？不，此人是出家人。本公主身份尊贵且美貌无双，自然是有出家人愿意为了本公主而还俗的。他既然来参加招亲会，不就是这个意思吗？一定是这样，公主真是明察秋毫。本公主来看看他叫什么名字。哇哦，他又是谁？本公主要知道他的所有资料。张毅，一听就不同于凡俗。公主殿下，少华圣女求见。不见。公主殿下，少华圣女说她知道您心情不太好，此次过来是特意送您2颗丹药，她说您一定会喜欢。本公主一定会喜欢。公主，你不妨答应她看看是什么丹药，否则她总是来您这儿求见，你也觉得心烦。让她进来吧。灵儿，许久不见，姐姐好想你啊！听闻你最近心情不好，姐姐特意从神域雪山赶了过来，想陪陪你呢。原来韶华圣女去了神域雪山，难怪一段时间没听到你的消息。神域雪山现在乱得很，你还往那边跑做什么？多谢灵儿关心，姐姐是为了给少主去找神药，帮助少主恢复神魂，所以即使再乱再辛苦，姐姐也甘之如饴。神域太乱，你别再去了。听说那些邪佛邪僧功法古怪，很是危险。对了，凌天弟子现在如何了？本公主听闻他已经恢复到了仙尊的修为，应该是用过神药了吧？是吗？你都不知道？也是，你才从神域回来。对了，你身上的香味是怎么回事？你以前没有这种香味。姐姐前段时间运气不错，遇到了苍雷大师，还帮了他。他作为报答，送了几颗4品仙丹给姐姐。姐姐身上的异香，便是吃了异香丹的原因。这是在室内，若是在室外，会引得无数仙蝶迎香而来，好不壮观呢。苍雷大师，没错，姐姐过来就是给灵儿你送仙丹的。一颗是姐姐吃过的异香丹，吃了之后，异香能从里到外的散发出来，而且每个人香味都不同。这第2颗嘛，就是苍雷大师独有的易容丹了。姐姐知道你心情不好，特意给你送易容丹过来，让你能易了容出去散散心。姐姐知道你不喜欢招亲会这种形式，但是姐姐相信招亲会也能找到让你情投意合的夫婿。灵儿可以出去看看，说不定有能入你眼的男子呢。好啊，那就多谢姐姐了。本公主收下你的丹药，这就准备出去散散心。灵儿，姐姐看见你这么开朗，姐姐就放心了。待会儿姐姐陪妹妹一块儿出去吧，姐姐教你怎么易容。韶华姐姐，你既然要跟本公主一块儿出去，本公主便直说了，本公主想找这个人，等见到这个人的时候，你千万不能露馅了。这男子生得好生俊美，难怪灵儿都看上了呢。姐姐就别取笑本公主了，不过本公主也不能藏着掖着，此男子的模样对本公主的胃口，本公主想亲自见见他，看他究竟能不能让本公主感兴趣。灵儿妹妹放心，姐姐一定会帮你的。我家少主好像也会来参加你的招亲会。你也知道，九幽仙帝一直想让大夏皇朝与天宫联姻，这次一定也是仙帝逼着少主过来。我估计少主的心情肯定不好，到时候你若是见了他，尽量少跟他说话，免得他在人前给你没脸，那就闹得不好看了。凌天弟子也会来参加本公主的招亲会。是啊，少主的确会来，但灵儿你也知道，少主他心里一直忘不掉那个女人，对于其他人他都不会多看一眼，
这次招亲会，他肯定是为了给九幽仙帝一个交代而走个过场。也不知冥界公主到底哪来那么大的魔力，不仅让凌天弟子看得死去活来，就连本公主的兄长都一直恋恋不忘。这都好几百年过去了，他们难不成一直要为一个死人守身如玉不成？是啊，姐姐也想不通。姐姐觉得那冥界公主还没妹妹长得漂亮，妹妹才是仙界第一美人。真的？韶华姐姐见过冥界公主吗？自然，当年她去过天宫，取下了面纱。虽然长得的确是花容月貌，但姐姐觉得她不如妹妹你绝色。无双，你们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外面人太多，打探不到什么东西，也没什么好逛的，急死人了。我们干脆就回来了。师妹，我之前就听说了，这招亲会里那些人都是藏着掖着不让人知道，你也别打听了，还剩4、5天呢。等时间到了，这些人也就到齐了，我们自然就知道了。小柔啊，外面好不好玩啊？不好玩，人太多了，小柔啊，差点被人挤扁了。估计再过个1、2天，人会更多的吧。夏灵公主被称为战域的第一美人，多的是人想将其娶回家。大夏先帝应该只提前通知了大势力的人，我们过来也算是恰好撞上了这个时机。是啊，其实我们大致也能猜到会来哪些人。不过小师妹你放心吧，以你易容后的模样，绝对能让人夏灵公主为之倾倒。几位仙长在吗？有何事？仙长，是这样的，店里来了几位尊贵的客人，点了名要住我们南斗客栈的顶层，您看您能不能腾出2间房？哦，尊贵的客人是有多尊贵啊？不瞒您说，他们是魔界北玄仙帝的孙子孙女儿，虽然并非嫡孙，但身份着实尊贵。原来是魔族，抱歉，无法通融，你去给他们找其他房间吧。你是说顶层的人不愿意腾出2间房给我们？2位大人，毕竟是他们订房在先，他们是有权利拒绝。您2位别生气，小的已经在5层给您腾出了2间上房，不比楼顶的差。你可有给他们说我们的身份？小的已经说过了都不肯让出，他们简直就是不把本郡王放在眼里。我们愿意出翻倍的玄灵石，你去跟他们说说，他们不会不同意。大人，那几位也是不缺玄灵石的主，他们直接给了300万上品玄灵石，住几个月也是有多的，更何况他们只在这里住几日罢了。算了，兄长，君子不夺人所好，既然对方不愿意通融，我们也不强求。那就听家儿的，不然兄长今日便是1掷1000万玄灵石，也要给你在顶尖要上2间房。无双，老道觉得你可以先易容上了，然后我们假装给你腾1间房间出来，免得到时候你凭空出现，让人生疑。也好，我正好有此打算。那我们是装作认识还是不认识呢？还是装作不认识吧。北冥家族十分神秘，一下出来太多人，恐怕会让人产生怀疑。主母，就让属下跟着您吧，否则主子一定会责怪属下办事不力的。你跟着我也行，不过呢，一般大家族公子哥身边应该跟着一个美貌的侍女。龙啊，你说是不是？主母说的是，大家族的公子身边会跟着一双美貌又有实力的侍女，属下觉得龙一就胜任侍女一职。主母，走，咱们去楼下大堂里去等着。等会儿就能看到女装的龙一了，一想想就有些辣眼睛。几位仙长要吃点喝点什么？上点你们客栈里最好的点心和茶水过来吧。好嘞。灵儿，咱们先在这里歇歇脚，再回去。哎，灵儿，你看那2个男人长得不错。好俊俏的和尚，哪儿来的秃驴，也来十绝城凑热闹？这是和尚思春了，还是想还俗了不成？阿弥陀佛，施主赤口毒舌，造下恶业，死后将堕入无间地狱。贫僧观你可悲可怜，只罚你口舌生疮。狗屁死秃驴，你胡说什么？言出法随，竟然是言出法随！这个年轻的和尚竟然会言出法随这样强大的法术，他究竟是什么来历？
这位小师傅，方才是小女子的兄长出言不当，还请您不要与他一般见识。敢问此处可有座？诸位是否介意贫僧拼个桌呀？木有人，帅叔叔，你可以坐哦。多谢小施主。小师傅，我们是诚心道歉的，还请小师傅高抬贵手。5日后，我兄长还要参加招亲会，若是这般，恐怕无法见人。贫僧只罚他3日，3日后自会消除。叔叔，你要喝茶吗？喝了我的茶就是我的人了，叔叔你别怕，奶奶以后罩着你。几位，这里没人的话，不如我跟兄长也一起和你们挤一桌吧。不要。小姑娘，为什么不行呢？因为太臭了。小孩子的话我不会放在心上，我和兄长乃是北玄先帝的亲孙子孙女，还望这位朋友行个方便。原来是北玄先帝的孙女，真是失敬了。不过北玄先帝的亲孙子孙女足有100来人，北玄先帝都不一定认全他孙子孙女吧。这位朋友，你是取笑本郡主吗？郡主多心了，我没有取笑你，只不过呢，我没想到1天之内能遇到这么多魔界郡王郡主，有些诧异罢了。你是说除了我们，你还看到了其他的郡主郡王？对啊，不久前就有2个自称是魔界郡王郡主的人想住下我们包下的顶层，还说要给双倍的价格，毕竟是600万上品玄灵石。我们本想同意，谁知道后来就没音信了，可惜啊。竟然是你们！郡主怎么发这么大的怒火？难道住顶楼的人是你们不成？你早说啊！你们还住不住啊？要住的话，我们把地方腾给你们，腾出来呢，能多省300万多上品玄灵石呢，我赚白不赚呢？君子不夺人所好，既然你们在此，我们岂能插一脚？掌柜的，你们客栈还有2间上房没有？不好意思，客官，小店已经住满了。我们愿意多花点玄灵石，能不能给我们匀出2间房来？这小店实在没有办法呀。等一下，小道友，有什么事吗？你要2间上房，我们有多余的，可是你似乎只有1个人。小道友，你们还有多余的房间，那真是太好了。我自然不是一人，还有1人在外面。那我们就腾出2间房来给你们吧。乖乖，幸福来得太突然了吧？这个小少年可真爽啊！真是感谢，不过你家大人同不同意？相逢即是有缘，你们住进来就是了。狐狸叔叔，你娘亲呢？我娘亲有事，离开石觉城了。她是我妹妹囡囡。狐狸叔叔，妹妹，你的命真好，这些人可都是为了你来的呢。如果能见到那个男人就好了。公子，我们来这家客栈看看有没有上等房间吧。知道你没见过美女，那也不用这么激动啊。兄弟你放心啊，这个美人我一定做主给你娶回家，让你天天看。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兄弟，真是辛苦你了。今日你的壮举我会告诉所有兄弟们听的，让他们以你为楷模，学习你的自我牺牲的精神。掌柜的，不知贵客栈还有没有空余的上等房间？真是不好意思啊，仙子，我们南斗楼的房间已经住满了。这位仙子，我的房间让给你，不知小生可否能请仙子共进晚餐呢？道友，你笑什么？他笑你自不量力。你也不看看你长什么样，还约人仙子共进晚餐呢？癞蛤蟆想吃天鹅肉，老子是癞蛤蟆，你们有本事就让这位仙子陪你们吃饭呀！来兄弟，到你展现魅力的时候了，你手指轻轻一勾，那位美貌的仙子就会过来。先撒泡尿照着镜子，你过来啊！这位公子，你叫小女子过来，可有什么事吗？
那什么，我们有空余的房间，可以腾出2间来。真的吗？真是谢谢这位公子了，我这就去让我们家公子进来。这位仙子真是人间极品啊！兄弟，我佩服你的勇气和魄力。你喜欢这样的，要不让给你吧？兄弟，你是真君子，对这样的极品美人都不动摇，让人佩服。我又岂能横刀夺爱呢？无趣，我们走吧。公子这边。小白泽，你看看这个女子的心理活动，让我猜猜她是哪位？他心里在想，这个人比画像上还要英俊，他屈尊前来，算是不枉此行了。画像，屈尊，没想到这夏灵公主这么按耐不住，竟然亲自出来找男人。仙子看到张某，似乎很惊讶。不认识，只是你模样太英俊，太令人惊艳了。公子的确太俊，我妹妹从来没有见过你这般俊美的男子，所以一时失了态，惹了笑话。公子似乎姓张，不知是哪个张家的？张某小小家族，不值一提。这个喊夏灵公主为妹妹的女人是谁？大主人，刚才那个害羞的女人在心里责怪了说话的这个女人。怎么责怪的？她心说韶华剩女贬低了她，不该说她失态。韶华剩女，好一个韶华剩女！这个热闹你也敢过来凑，这不是送上门来找虐吗？张公子是灵界的人，应该是初到毡城吧？没错，张某今日才刚来，正找下榻的地方呢。公子没有下榻的地方，小女子倒是有地方给公子安排，就是不知道公子嫌弃不嫌弃。公子那边的一位公子已经给我们腾出了2间上房，张某已经有房间了，那就不劳烦仙子了。我靠，什么情况？他认识的人都快凑齐活了。帅叔叔，好可爱的小丫头啊！来，叔叔抱一抱。走吧走吧，相聚即是缘。哼，公子是不是眼睛不舒服，还是进了沙子？要不要奴家替你吹一吹啊？兄弟，我不是故意的，刚才呛着了。你喷吧，我已经习惯了。妹妹，我们走吧。姐姐给你找到了接近他的办法，你在这里坐着也没用，不是吗？真的。你说的办法到底是什么？今夜石碣城不是有一场盛大的拍卖会吗？邀请函一函难求，妹妹可以拿着邀请函邀请这位张公子一起去啊。张公子气宇轩昂，修为也不俗，他定会对玄月拍卖行的拍卖会感兴趣。你若是送他一张贵宾间的邀请函，姐姐保证他想都不想就会答应。到时候妹妹你就可以进一步的多了解了解张公子了，看看他到底配不配得上妹妹你。你说的对，这的确是个好办法。本公主这就让兄长腾出1间贵宾室来，邀请张掖今晚来参加拍卖会。妹妹，这件事应该要瞒着太子殿下吧？自然要瞒着。兄长若是知道本公主约了男人一块儿参加拍卖会，肯定要训诫本公主一番。那既然这样，妹妹就告诉太子殿下，是我陪妹妹你一块儿看拍卖会3星。到时候等张公子来了，姐姐帮你把人带过去，我在房间里陪着你，免得届时太子殿下居然进去，妹妹不好解释。而且那张公子人品如何也尚且不知，姐姐也不放心你们孤男寡女待在一起。韶华姐姐真好，本公主也不会亏待你。今晚你在拍卖会上看到什么心仪的拍卖品，你尽管叫价，本公主会让人给你合适的价格。灵儿妹妹，姐姐把你当成最好的妹妹，你可别跟姐姐说这种客套话。姐姐最希望你能够幸福了。送邀请函的事情交给姐姐吧，你脸皮薄，这种事啊，让姐姐去就行了。这位姑娘莫见怪，我们家小小姐鼻子敏感，不是故意为之的。不知诸位对玄月拍卖行的拍卖会可否有兴趣？小女子手中有10几张拍卖会前排的邀请帖，想要送给你们。玄月拍卖会的帖子一帖难求，这个女子是什么身份？竟然能一口气拿出10几张邀请帖？老子怎么没长一张英俊的脸？要不老子也能靠脸拿到一张邀请帖。真是多谢仙子，奴家替我家公子收下了。
明哥，咱们也去吧。那就去吧。仙子，我们也去，麻烦给2张。小师傅，一块儿去参加拍卖会吧。叔叔，你也一起去吧。张公子，这是贵宾间的请帖，是我妹妹特意让我转交给你的，到时候请你务必要去，否则我妹妹会很伤心的。能与仙子共赏拍卖会，是本公子的荣幸。这位仙子，我们是魔界北玄仙帝的孙子孙女儿，我叫北玄家。你这里似乎还有多余的请帖，不知道能不能给我们2张？原来是魔界的郡主郡王，失敬了。这2张请帖送给你们，下次若是有机会，我们可以一同喝个茶。慢着，张公子，可是有何不妥？本公子不喜欢魔族，仙子若是执意要把这2张邀请帖送给他们，那这场拍卖会本公子就不去了。威胁我？既然张公子不喜欢魔族，那小女子便不给他们邀请帖了。小女子先告辞一步。怎么样，都接受邀请了吗？妹妹放心，姐姐出马，哪有搞不定的事情？那张公子他……张公子接下了妹妹的贵宾室邀请帖，还说能与妹妹一起看拍卖会，是他的荣幸呢。妹妹，这个张公子看着为人的确不错，妹妹你易容成这般普通模样，他都没有拒绝你，可见他并非是一个只看外表的人。咱们先回去把易容丹的药效驱除吧，今晚妹妹一定能给张公子一个大的惊喜。还不能露出真容，本公主还未看出她的秉性到底如何，就先用这个普通容貌打探她的虚实，这样才能看出她的人品到底如何。韶华姐姐，本公主可先交代你了，你千万不能将本公主的真实身份告诉张掖，否则别怪本公主翻脸无情了。妹妹你放心，姐姐一定会为你保守住秘密的。妹妹你长得这般花容月貌，倾国倾城，到时候张公子知道真相之后，一定会高兴死了。姐姐是真心觉得你与张公子十分登对，郎才女貌呢。本公主不喜欢那个妖媚的侍女。妹妹安心，姐姐已经把那个侍女安排到大厅里面去了，到时候不会出现在妹妹面前的。姐姐做得好，本公主最讨厌这种狐妹子样的女人了。这位公子，我家公子乏了，不知道您给我们的2间房在哪儿呢？你们跟我来吧，我们也一同上去吧。狐狸叔叔，我带你去你的房间。好。叔叔，你呢？天为盖，地为铺，小施主，我们就此别过。红衣叔叔不是晚上要参加拍卖会吗？晚上你就能见到他了。真的吗？为什么小柔儿会对宋以阳这么亲近？难道是因为佛门的原因吗？等皇叔来了再问问他吧。话说回来，皇叔什么时候来啊？仙子，你莫伤心，天下间好男儿多的是，他不理你是他没眼光。你别靠我这么近啊！还有，我现在不想说话。好，那苏某不说便是，只要你不难过就好。仙子又见面了。张公子不觉得灵儿唐突就好。灵儿，铃铛的铃。灵儿仙子，张某还要感谢你的邀请，才能让我进入这尊贵的天字号贵宾室，观看盛大的拍卖会啊。张公子，先坐吧。张公子，这是灵儿喝过的。灵儿不必惊慌，张某知道这是你的茶，方才给你加热了。张公子，你看看有没有想要的宝物？玄月拍卖行拍卖的东西都是顶尖的好物。今日倒是来对了。张公子可有想要的宝物？本公子没什么想要的，仙器、法宝、功法之类，本公子都不缺。不过本公子自平时喜欢炼丹，看到仙药就会忍不住想要买下来。这清单上面的几种仙药，本公子准备待会儿全部拍下来，
尤其是这神鹫仙藤，可遇不可求，张某势在必得。什么？姐姐，你失态了，这般大惊小怪做什么？我刚才是太诧异了，你们可别放在心上。你诧异什么？是啊，这有什么好诧异的？因为我也对神鹫仙藤志在必得呢。妹妹，你说巧不巧？这样吧，为了不显妹妹你偏心，待会儿拍卖会开始的时候，你可不能给姐姐我和张公子之中任何一个人借玄灵石，这样才显得公平公正。到时候就看我同张公子谁能凭自己的能力得到神鹫仙藤。妹妹说好不好呀？可是你不炼丹，为何需要神鹫仙藤？姐姐卡在现在的境界已经很久了，但前不久遇到了苍雷大师，结下了缘分。苍雷大师说，只要姐姐我找到神鹫仙藤，就能替我炼制出一枚能让我突破的仙丹。张公子也必须要这神鹫仙藤吗？那是自然，这神鹫仙藤对本公子也是至关重要。张公子，那我们就看看神鹫仙藤到底花落谁家吧。就怕你比不起，拿不到想要的就哭鼻子耍赖，本公子到时候可不会怜香惜玉啊。张公子放心吧，灵儿到时候绝不偏帮你们任何人，能不能得到神鹫仙藤全靠你们个人财力。妹妹，有你这句话，姐姐就放心了。灵儿仙子，你认识这位红衣和尚和那位妖族男子吗？不认识，灵儿是见他们与张公子你同坐一桌，所以让姐姐给了他们邀请帖，他们姓甚名谁，灵儿是一概不知呢。原来如此，本公子还以为灵儿仙子认识他们。是啊，拍卖会开始了，我们看拍卖会吧。极品仙药云丝鸠兰，起拍价为300万上品玄灵石。不知张公子有没有参加过这么盛大的拍卖会？来这里的人都是有身份有地位的人，你看一株仙药罢了，就叫出了这么高的价位，着实叫人惊叹啊。灵儿，忘了问你，你姐姐叫什么名字？我姐姐她姓华，张公子叫她华姑娘就行了。原来是华姑娘。说来，灵儿仙子，你姐姐身上的香味儿是劣质的异香，若是加了这云丝雉兰，才是正宗的异香丹。待本公子将云丝雉兰拍下来，炼制出异香丹，第一个送给灵儿公主。你可不要用你姐姐的异香丹啊，本公子不爱闻。张公子，你可不要说大话，我的异香丹是苍雷大师亲自炼制出来的。你说你能炼制异香丹，但你知道异香丹是极品仙丹吗？你就敢这样出言不逊？姐姐，你怎么说话的？他有这个心意就行，我也不是非要他给我炼制出异香丹来，你说话注意点。姐姐不是这个意思，你也知道苍雷大师是4品仙丹师，活了上万年才有今日的成就。姐姐我极为崇拜苍雷大师，所以听到张公子这样批评苍雷大师的异香丹，就稍微激动了一点。姐姐也没有其他恶意，只是想告诉张公子苍雷大师的厉害之处而已。苍雷大师的确很厉害，在整个仙界都赫赫有名，但张公子为我炼制异香丹也是很用心之举，即使张公子无法炼制出异香丹，也不叫说大话。是，妹妹说的是。这世间4品仙丹师也分优劣，那什么苍雷大师依本公子看也不过如此。灵儿仙子，本公子说了会送一枚异香丹就会送给你，所以这云丝雉兰本公子要了。本公子出价1200万两上品玄灵石。天字号贵宾室中尊贵的客人叫价1200万上品玄灵石，还有人加价吗？1200万上品玄灵石1次、2次、3次。恭喜天字号贵宾室的客人喜得极品仙药云丝鸠兰1株。张公子，这可是1200万上品玄灵石，不是小数目啊！你之前不是说对神鹫仙藤志在必得吗？怎么先买下这株云丝酒兰了呢？本公子财大气粗，想买什么就买什么。华姑娘怎么就知道本公子不要神鹫仙藤了？既然张公子这么有信心，等拍卖神鹫仙藤的时候，可不必让我。
严家人。小影，没事，我已经传讯给我娘了，我娘会教训他的。严云志之子被严云志当成严家接班人来培养，豪气呀！一口气拿出几亿上品玄灵石，拍下极品仙器。下面的这件拍卖品呢，是苍雷大师炼制的4品仙丹6转玄阳丹，一共3枚。苍雷大师的名头，想必不需要老朽介绍了吧？苍雷大师竟然炼制出了6转仙丹，果然强大。整个仙界能炼出来的人恐怕不超过1个巴掌啊！以苍雷大师的能力，搞不好100年之后很有可能晋级为5品仙丹师啊！张公子看到了吧？这便是苍雷大师的厉害之处。苍雷大师的名气，整个仙界都闻名呢。以后张公子可别再说什么苍雷大师也不过如此的话了，免得被人当众反驳。苍雷大师看样子很有可能在100年之中晋升到5品仙丹师，到时候仙界的任何势力都会卖他面子。之前张公子那些话可别对其他人说。本公子说的都是大实话，这苍雷大师名声再响又如何？炼制出的异香丹还不是一样的劣质品。我看张公子你是一派胡言，苍雷大师连6转的4品仙丹都能炼制出来，炼制的异香丹又岂是劣质丹？那灵儿想问一句，张公子如今是什么级别的炼丹师？区区4品仙丹师不值得说出口。这枚4品仙丹是张某亲自炼制，名为7转清霜丹，能让灵儿仙子娇嫩的肌肤更加如玉般光滑透亮，就当是张某送给灵儿仙子的见面礼了。7转仙丹？不可能！妹妹，你别被他给骗了，你快看看这到底什么丹药，不是他说什么就是什么。张公子，你知道这个瓶子打开意味着什么吗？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将失去一项重要的资格。资格？灵儿仙子这话太深奥，张某听不懂。这怎么可能？这一定是假的仙丹。华姑娘给本公子造个假看看。华姑娘口口声声说本公子说大话又造假，灵儿仙子，看来你这位姐姐对本公子意见很大啊，要不然本公子这就走吧。不，别走，张公子，这是误会，肯定是误会。姐姐自己看看吧，这是张公子送我的7转4品仙丹，货真价实，药力精纯。你再诋毁张公子一句，你就出去吧。妹妹，苍雷大师都才炼制出6转的4品仙丹，我也是为了你好，不想你被骗呢。哼！天子号贵宾室的小友是不是故意来砸本座的场子？苍雷大师，苍雷大师也亲自来了。苍雷大师的意思是不是天字号贵宾室的丹阶品阶比他的品阶高，所以他不高兴了？原来黄字号贵宾室是苍雷大师，真是久仰大名啊。小友是什么人？为何在拍卖本座仙丹时故意拿出仙丹？是谁指使你这样做的？苍雷大师恐怕误会了，本公子并非要故意破坏你仙丹的拍卖，本公子不过是将仙丹赠给朋友罢了。苍雷大师莫要见怪，张公子将仙丹赠给了小女子，小女子一时没忍住打开了，将药香传出去，干扰了大师的仙丹拍卖，实属小女子的不是。哼，本座瞧着你们就是故意的，想压本座一头。师尊，您别气，让拍卖会先进行吧。天字号的人事后徒儿会好好教训他们的。本座不与你们一般计较，报上名来，本座会亲自接见你们。本公子姓张名叶，5日后将会参加夏灵公主的招亲会。苍雷大师若是想找本公子，大可过来。我看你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啊！难怪苍雷大师会出现在石绝城，原来如此。既然这样，他还可以撮合苍伟和夏灵了。继续拍卖吧，本座亲手炼制的6转4品仙丹，看谁能有缘得到。3枚6转4品仙丹一同拍卖，起拍价为1亿上品玄灵石。我言语愿意出2亿上品玄灵石，拍下大师的仙丹。在小辈的眼中，苍雷大师是最强大的丹师。可真是有钱人啊，我的仰望之辈。这个言语真把自己当根葱，用别人的钱财能用得这般心安理得，大手大脚，不知自豪感从何而来。那本公子就出2亿5千万吧。张掖是吧？本公子记住你了，你给本公子等着。等着就等着。2亿6千万。
你倒是加价呀！跟本公子拼财力，你还嫩了点儿。苍雷大师3枚6转4品仙丹，欠缺火候，最多也就值2亿上品玄灵石。本公子看在大师名声响亮的情况下，这才加了5000万，对本公子而言已是亏本买卖。1块玄灵石本公子都不会加，谁加谁是傻子。严道友自己当这个傻子吧。你们竟敢说我是傻子！本公子说的是花2亿6千万买3枚劣质丹药的人是傻子。严道友是不是傻子，自己不清楚。本公子大人有大量，不与你计较，但你不能污蔑苍雷大师。他老人家炼制的仙丹怎么可能是劣质的？严小友说的不错，本座炼制的仙丹皆是上品，胆敢诋毁本座，本座会让其付出严重的代价。张公子，苍雷大师身份高，脾气傲，你还是别说他的仙丹是劣质品的话了，你给他赔个礼道个歉，这事儿就过去了。本公子说的都是大实话，苍雷大师能把劣质丹药拿出来拍卖，自然是不怕别人批评的。本公子也是为了苍雷大师好，莫让他砸了自己的招牌。好一个颠倒黑白的小子，本座倒想知道你是几阶炼丹师，能看出本座的不是。本公子只是区4品仙丹师，没有什么值得吹捧的。既然你是4品仙丹师，那本座就跟你比一场，看你炼制的是什么好丹药。本公子这个人呢，尊老爱幼，苍雷大师你都一把老骨头了，和你比不是欺负你吗？本公子可做不出这种不人道的事。牛批啊！竟然敢这样说苍雷大师，真是人才！我看他以后怎么死的都不知道。他叫张烨是吧？老子记住他了，老子等着看他如何花样作死。本座还从来没有见过这般大言不惭的年轻人，你是第一个。你错了，本公子不是大言不惭，这叫与人为善。苍雷大师，你名头这般响亮，本公子若是出手让你丢了面子，岂不是砸了你的招牌？本公子不喜欢欺负人。拍卖会还继不继续了？不继续，本公子可要回家睡大觉去了。小子，拍卖会结束之后你别走，本座要好好的会会你。既然苍雷大师你非要找羞辱，那本公子就等着你。好，好，好！拍卖会结束后大家都不要走了，本座炼制出来的仙丹到时候直接送人。这个小友如此猖狂，本座会给他一个印象深刻的教训。拍卖会继续。太好了，有热闹看了。张公子，你现在求饶还来得及，别到时候当着所有人的面丢脸。张公子，我忽然有些不适。我铺垫这么多，还没开始装逼你就走，这不是不尊重我的劳动成果吗？灵儿身子不适，本公子帮你看看。张烨，你原来灵儿仙子易容了。女子出门在外，易容也是正常之事。不过灵儿仙子，吃完易容丹之后，你是否有胸闷的感觉？张公子，你是什么意思？你觉得易容丹有问题？本公子还没有说什么，华姑娘犯不着这么激动。我倒要看看你要耍什么花头。这易容丹是苍雷大师亲自炼制，不可能有问题。原来这丹药是苍雷大师炼制的，那这就说得通了，毕竟是劣质仙丹嘛。你灵儿仙子，如果不出张某所料，这易容丹丹方中应该是加了无影莲的莲心，其莲心有剧毒，不过的确有易容的作用。你吃了之后短时间只会觉得胸闷，若是时间长了，脸上有可能会溃烂。什么？会烂脸？你为何要把这种有副作用的劣质仙丹给我？不可能的，我也吃了苍雷大师的易容丹，我怎么会害你？一定是张烨他故意瞎说，挑拨我们姐妹之间的感情。灵儿仙子，现在不是追究的时候，张某自有办法帮你。你只需要把药力推到潭中穴，即可缓解胸闷的感觉。明日清晨之前将所有药力化解，就不会烂脸。不过若超过这个时辰，就不一定了。妹妹，那是一派胡言。我不胸闷了，张公子，你说的都是真的？肯定是错觉，我怎么没有胸闷的感觉？既然你不胸闷，那你就一直易容到明日，看看你的脸会不会烂，不就行了？灵儿仙子，也可从华姑娘身上求证事实。是啊，姐姐，你今天别驱除药力了，正好明日我再看看，到底张公子和姐姐你的话谁真谁假。可是华姑娘若是不同意，说明心中有鬼。你不愿意？当然愿意，姐姐会用事实证明苍雷大师的易容丹不可能有问题。明天妹妹看我的脸就知道谁在撒谎。
马上就要拍卖神鹫仙藤了，张公子，你准备好了没有？就凭你，还没有与本公子拼财力的资格。张公子可真是大言不惭，我倒要看看张公子究竟有什么财力。这株神鹫仙藤起拍价为6000万上品玄灵石，6500万，6800万，7000万。本小姐出价1亿上品玄灵石，1亿5千万。他需要神鹫仙藤做什么？本小姐出1亿8千万，2亿，2亿1千万，2亿3千万。本小姐出2亿6千万。还想跟本小姐争，也不看看自己是什么德行。3亿。皇叔怎么来了？为什么戒指没有反应？皇叔是不是知道他来撩妹，所以生气了，临时阻断了戒指的联系？少主，你做什么去？故人来了，本公子去寒暄寒暄，用得着你管？张公子，不知道你的故人是？隔壁的凌天弟子就是本公子的故人。你开什么玩笑？攀附权势也不是你这种攀附法。那你自己呢？又是个什么东西？本小姐是……你既然说你认识凌天弟子，那不介意我们跟着你去看看吧？不见黄河心不死啊！龙兄，许久不见，你风采依旧啊。你招蜂引蝶的本事越发厉害了，张兄。什么招蜂引蝶？自己这叫战术好吗？龙兄，你都快闷死我了。女人堆里怎么没闷死你呢？什么鬼？什么女人堆啊？皇叔这醋意也太大了。本尊让你们做了吗？我们是张公子的朋友，所以……还朋友？捧你妹！朋友？哼，张兄，他们是你的朋友吗？这位灵儿仙子的确是我的朋友，不过这位嘛，我还真不熟。张兄交朋友的眼光什么时候这么差了？皇叔，你也太毒舌了吧！那个龙兄啊，你也知道，我交朋友全凭心意。灵儿仙子心地善良，至于她是美是丑，和交朋友也毫不影响。客人，您拍下的神鹫天藤。多谢龙兄，果然还是龙兄最了解我啊。宋一阳不是想要神鹫仙藤吗？他可以试试能不能在空间里培育出来，再送给他。慢着，华姑娘有什么事啊？凌天弟子，您是不是弄错了？这株神鹫仙藤怎么能给他呢？我记得天宫的韶华圣女也很需要这神鹫仙藤吧？您难道不是拍下送给他的吗？他是吃了脑残片了吗？这么脑残？韶华圣女是什么东西啊？一个赶着倒贴的女人，本尊厌之不及。华姑娘，你的脸色怎么一阵青一阵白啊？难道韶华圣女和你有什么关系不成？还是说你就是韶华圣女啊？她不过是认识韶华圣女罢了。张公子，你别多想。原来如此，华姑娘这样真是容易令人误会啊。龙兄与我是好兄弟，知道我是仙丹师，所以特意为我拍下神鹫仙藤。华姑娘可不要胡乱猜测。且据我所知，龙兄最讨厌的就是韶华圣女这个人了。她又恶毒又阴险，还自以为是。华姑娘还有灵儿仙子，你们可要离这个韶华圣女远一点，免得被她害了都不知道。你激动什么？你又不是韶华圣女。看拍卖会吧，还有几轮就要结束了。大家都不要走，今日本座在这里与那名叫做张烨的小友比试一场。今日炼制出的仙丹，本座全部送给在座的各位。太好了，运气好，说不定能得到苍雷大师的仙丹。苍雷大师肯定赢定了，那张烨是不知死活啊！张烨小友，出来吧，别当缩头乌龟。有些人赶着送脸过来打，本公子真是第一次见啊。你就是张烨，一看就知道是个小白脸。你想做小白脸，还没这个资本呢。笑死本公子了。苍雷大师要和张兄比什么？原来是凌天弟子，久仰大名。
张叶小有为人不知天高地厚，本座今日无论如何都要教他如何做人，所以凌天弟子无需为他求情。你笑什么？本公子只是笑有些人太把自己当回事儿了。龙兄可从来没说过求情的话，你们未免也太能乱想了吧。好你个牙尖嘴利的年轻人，当真是不知道天有多高地有多厚。本座今日就让你知道什么是真本事。少逼逼了，就说你们要比什么吧，别浪费本公子宝贵的时间。你这么狂，以后连怎么死的都不知道。本公子有本事狂，你呢？你没有这个本钱，长得丑不说，炼丹能力也不行，少在本公子面前污染空气了。我苍维可是仙界最有天赋的年轻炼丹师，你知道我是什么品阶吗？说出来吓死你。本公子好怕呀，不过本公子还是建议你不要说出来丢人现眼。我乃10阶炼丹师，只差一步就能成为仙丹师。多少？知道怕了。我说我苍维乃是10品炼丹师，只差一步就能成为仙丹师。要知道我才1000岁而已，等我10000岁的时候，已经是5品仙丹师了。笑死本公子了，1000岁才10品炼丹师，很骄傲吗？本公子4品仙丹师都没这么骄傲，你骄傲个什么劲儿？我还从未见过你这种自夸自大的人，长见识了。你说你是4品仙丹师，行啊，你和我的师尊比试一场，让所有人看看你是真的4品仙丹师，还是假的4品仙丹师。凌天弟子，你做什么？本尊的朋友，不是你能大呼小叫的。记住了，下次再这样，本尊让你魂飞魄散。要比什么快比，本尊耐心不多。既然凌天弟子的朋友说他是4品仙丹师，那本座就与他比试炼制4品仙丹。早说啊，浪费本公子的时间。快点，炼制什么4品仙丹，赶紧开始吧。灵儿妹妹，你看他真的是不知天高地厚。苍雷大师是什么人，还敢和苍雷大师比？待会儿肯定难以收场。不管张公子是不是4品炼丹师，他有本事和苍雷大师比，就是勇气可嘉。你是被他美色所迷惑，他根本不是什么好人。你再乱说，你就回去吧。姐姐是为了你好，你想想他身边那个侍女跟狐妹子似的，说不定他就是用他侍女的美色娶其他男人成为好友的。你在说什么？你怀疑凌天弟子和张掖关系好，是因为那个狐妹子侍女？你不是最了解你家少主吗？他是会做出这种事的人吗？那就比炼制4品还神丹。行，就炼制还神丹。本公子尊老爱幼，比试的规则就由你定吧，省得被人诟病本公子欺负老年人。比赛时间为5个时辰，5个时辰内谁先炼制出还神丹，谁赢。5个时辰，他就能炼制出4品仙丹，看来这个老头还是有点本事的。他还以为他有什么本事。苍雷大师开始了，他怎么还不开始啊？吓傻了吧？不会炼丹还出来丢人现眼？长得好看有什么用？草包一个！哟，还真是炼丹师呢。说不定啊，他根本都不是炼丹师，刚好有个炼丹炉，所以拿出来当摆设。这是什么异火啊？不会是怕生吧？哈哈哈！炼什么丹呢？回家烧柴去吧！不炼丹就滚下去，别打扰我们看苍雷大师炼丹。凌天弟子好大的威风，在本殿的地盘随意伤人。原来这破地方是夏文弟子的地盘啊！夏文弟子若是不服气，便来战。打不得，打不得！夏文弟子，师尊正在全神贯注地炼制4品还神丹，不能被打扰。本公子已经让了苍雷大叔半炷香的时间，真是佩服我自己啊！将和谐友爱、尊老爱幼的优良品质贯彻的彻底。你们3个小朋友可要好好学习这优良品德啊！奶奶学到了，帅叔叔加油！你说这么多有什么用？有本事炼制出个4品仙丹来。那你就瞪大你的狗眼看仔细了，本公子不仅炼制出4品仙丹来，还会在你师傅之前炼制出来。大言不惭！是不是大言不惭，你很快就会知道了。这怎么可能？他怎么能这么快？好流畅的手法，药力都被他分解出来了。
我去，张掖也开始炼丹了。不愧是苍雷大师，炼丹手法极为稳重，这是这些仙丹师拍马都不及的地方。丹药香，苍雷大师已经快成丹了吗？这才过去3-4个时辰，法阵内也才3天，苍雷大师居然能在3天之内炼制出一品4品仙丹。药香味儿是从他的炼丹炉里传出来的，怎么可能？药香味儿怎么会是从那个撒谎成性的人那里传出来的？下文弟子，这是绝无可能的事，只有我师尊才能炼制出4品仙丹。本殿没有弄错，药香味的确是他从那炼丹炉里传出。居然真的是从张掖炼丹炉传出来的药香？我不相信，张掖怎么可能有这个能力？不，有可能是玄清丹，玄清丹的味道和还神丹有些相似。玄清丹只是7品丹药吧？正是胡闹。灵儿妹妹，她炼制的是7阶丹药，你还这么认真的看个什么？她是不可能把7阶丹药变成4品仙丹的。很奇怪，玄清丹不可能有这么浓郁的香味啊。丹劫，这是仙丹的丹劫。这绝不可能，这个年纪轻轻的男人怎么可能会是仙丹师？好像还不止1颗，他炼了1炉仙丹。仙丹师炼制仙丹，不都是一颗一颗的炼制吗？好惨啊，活该！可恶！你竟然故意干扰本座，让本座炼丹失败。苍雷大师技不如人，倒是很会找借口啊。龙兄，你说的真好，这人啊，炼丹能力不行，找借口的能力倒是一流。灵天弟子，本座炼制4品仙丹的成功率有60%，这次本能成功炼制出4品还神丹，是他在一旁弄出动静，本座才会失败。本公子长这么大，不要脸的人遇到的多了，你呢也就勉强能进个前10吧。但是论颠倒黑白的本事，本公子觉得你能排进前3。方才苍雷大师丹炉爆炸前，苍雷大师加了火的热度，还动了杀意，暴露也正常。看来苍雷大师的心态太不稳了，竟然对张掖有了杀意，难怪会突然炸炉。苍雷大师一介大师，看来人品也不过如此。胡说八道！本座何时对张掖有杀意？若是再有人胡说八道，本座绝不留情。本殿亲眼所见，苍雷大师不必狡辩了，你技不如人就是技不如人，不要把过错推到别人身上。好，没想到下文弟子也觉得是本座的错，就算你们都站在张掖的前面，本座也没有输。比试的是谁能在5个时辰内炼制出4品还神仙丹，但张掖炼制出来的绝对不是4品仙丹。不到黄河心不死。真是4品仙丹，难怪苍雷大师吐血呀！我竟然有幸看到有人一次性炼出了1炉4品仙丹。张掖兄弟，之前是本殿下不知天外有天，还请张兄弟不要见怪。本殿收回之前的话，不知丹药能否给本殿看一眼？下文弟子请便。夏太子，这是4品还神丹吗？这的确是4品还神丹，而且是本殿这么多年来见过品阶最高的4品还神丹。张掖兄弟也是本殿极为佩服的人物。哟，苍雷大师，你怎么缩到角落里去了？输了就输了嘛，只是没想到堂堂4品仙丹师居然输不起。本座从来没有说输不起。那你既然输了，就应该给本公子道歉。人家下文弟子都说他不知道天外有天，给本公子道了歉。怎么，你莫非自认为你比下文弟子的身份还高？年轻人，你莫要欺人太甚。让你道个歉就是欺人太甚啊！真是世风日下，人心不古啊！大家说说，我让苍雷大师为他的无知道个歉，有问题吗？没问题。当然没问题。这个老家伙之前还说要教张兄做人，现在打脸了吧？听到了吧？大家都觉得你应该给本公子道歉，道个歉，你就可以哪里来回哪儿去了。
好，今日的屈辱，本座记下了。你们在场的所有人都别想再来本座这里买一枚仙丹。哟，您的仙丹大多都是劣质品，还有副作用，谁敢买你的仙丹啊？你有这一个个记恨的功夫，还不如好好钻研钻研，怎么炼制出优质的仙丹。不道歉就永远留在这里，不用走了。今日是本座有眼不识泰山，冒犯了张小友。张公子有空来我们刘家坐一坐，我们是石绝城前3的家族，您要去一定扫踏相迎。张公子，不知道您的仙丹怎么卖？张公子啊，本公主就知道张公子是与众不同的。姐姐真没想到张公子这么厉害，太令人不敢置信了。他果然是人中之龙。姐姐为之前那些无知的言论感到羞愧。妹妹，若是能除掉他身边那个妖娆侍女，她就是妹妹你最好的夫婿人选呢。灵儿妹妹，姐姐一定会帮你的。你帮我，我自然会感谢你。但是你若是想害本公主，本公主可不管你是不是天宫的圣女。妹妹说的哪里话？姐姐把你当成最好的亲妹妹，怎么会害你呢？你不害本公主，为什么给本公主吃有副作用的易容丹？妹妹，你误会了，姐姐自己都吃了易容丹，怎么可能害你呢？今天苍雷大师虽然败了，但并不说明他的丹药都是劣质品啊，否则这仙界怎么还会有这么多人争着抢着找他买仙丹呢？既然你觉得苍雷大师的仙丹没有问题，那在明日午时之前，这易容丹的药力你不许发散出来。本公主要亲眼看看这易容丹到底有没有问题。可是什么？你果然是故意害本公主的。姐姐不是这个意思，姐姐刚刚因为想见少主了，所以犹豫了一下，并非别的原因。姐姐是10000个相信苍雷大师的，她不会恩将仇报，送不好的丹药给我。不过妹妹想看，那姐姐在明日午时之前就不去掉易容了。今日你同本公主为邢公主吧，本公主亲眼看着才放心。走吧，明日本公主再去找张掖。龙兄大老远过来，一定乏了，大家都散了吧，我们走了。张兄弟，这颗4品仙丹十分优秀，是本店见过质量最高的4品仙丹。张兄弟年纪轻轻就有这般实力，着实让人难以置信。不知可否留个神识记号，以便日后联系？不必了，本公子的仙丹不外卖，下文弟子想要仙丹，大可去找其他仙丹师。不过呢，本公子为人大方，看到顺眼的人就会送仙丹，一开心会送个10颗8颗也是正常。下文弟子，这枚仙丹本公子赏给你了，而且别人碰过的东西，本公子是不会再要的。龙兄，我们走吧。皇叔，我们2个现在都是男人，同住一间房不太好吧？哎呀，皇叔，你别生气嘛。好啦，我换回来。皇叔，你今天想看我穿什么颜色的裙子？白色、红色、紫色？红色。好，那今天就穿红色的裙子。在这里。啊？什么在这里啊？就在这里换吧。行啊。他不能怂，怂就被他压得死死的了。发生了什么？公主，声音好像是从少华圣女的店里传来的。方才太子殿下正好过来，已经直接过去看了。少华圣女，本公主去看看。里面发生了什么？回公主，少华圣女的脸烂了，有个婢女见了，露出了惊恐之色。少华圣女见状，直接将人狠狠打死了。刚才的叫声就是那个宫婢传出来的。什么？脸烂了？皇兄，灵儿，你来的正好。韶华圣女毒杀宫婢，我们大夏皇朝容不下她，你要让她立刻离开行宫。不是的，太子殿下，您误会了，本圣女不是故意杀害的她。是他嘲笑本圣女在先，本圣女才对他出手的。这么多宫婢在场作证，你若再狡辩，休怪本殿下不顾往日情义。灵儿妹妹，你替姐姐说句话吧。皇兄，等等，先不说这个。灵儿，韶华圣女心思不纯，也不用包庇她。我不包庇她，我只是想弄清楚一件事情。你把面纱取下来。灵儿妹妹，你这是什么意思？灵儿，
他的脸怎么了？他吃了苍雷大师的劣质易容丹，脸烂了。他还给我也吃了这种有副作用的易容丹，幸好哼，韶华圣女，你别装了，立刻把面纱取下来。我的脸没有了，你一定是听错了，你们误会我。好，我走，我现在就走。做了坏事就想一走了之，做梦。做了坏事就想一走了之，做梦。好丑啊，好吓人啊！这是韶华圣女，哎呦，脸都烂了，好恶心啊！张烨，是张烨，对，就是他，一定是他给我下了毒。你有病吧？这关张公子什么事？你们认识张烨？昨晚玄月拍卖行举行拍卖会，是我邀请张公子去参加的。不过皇兄，你放心，我易了柔，张公子并不知道我的身份。胡闹！你是堂堂大夏皇朝最尊贵的公主，岂能随意去见男人？传出去也不怕别人笑话。皇兄，我知道错了，不过也要多亏了张公子，否则灵儿这张脸就跟他一样见不得人了。这个仇我一定要报。是张烨为了接近你，讨好你，所以故意给我下的毒。苍雷大师的易容丹绝对没有问题，我怎么可能会害你？我都这样了，你还诬陷我？张烨根本不知道我的身份，怎么会接近我？你不用狡辩，也不用故意抹黑张公子，就算你脸烂了，本公主也不会同情你。一定是张烨下毒，一定是他，你是被他的美色迷惑了。来人，将韶华圣女丢出去，以后不许她再踏进行宫一步。放开我，我是天宫圣女，你们怎么能这样对本圣女？韶华圣女，殿下交代，从今往后不允许你再进入幽兰行宫一步，违者杀无赦。什么？这个女人是天宫的韶华圣女？我的天哪！韶华圣女怎么丑成这个样子？好丑，老子要吐了！堂堂天宫圣女，脸怎么烂成这样啊？看一眼都反胃，这是什么东西啊？没听刚才太子殿下的人说吗？不许韶华圣女再进入幽兰行宫，一定是韶华圣女在里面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被人赶出来了。是啊，说不定是勾引太子殿下，偷鸡不成蚀把米。这没想到韶华圣女居然是这样的人。知人知面不知心，还以为韶华圣女是公主的好姐妹，没想到是个心怀鬼胎的女人。我没有勾引下文弟子，你们认错人了，我不是韶华圣女。我一定要找苍雷大师救我的脸，等我的脸好了，我一定要所有人都付出代价。皇兄，你怎么就这样把他丢出去了？我还没有责罚他呢。她是天宫的圣女，再恶毒也只有天宫才能对她进行惩罚，更何况她没有对你造成实质性的伤害，我们没有理由去天宫给你讨回公道。哼，真是便宜他了。她给你吃的易容丹还有吗？还有一颗。韶华圣女脸上溃烂了7项，维修拿去给白兰大师看看。皇兄，你不会也怀疑是张公子给他下的毒吧？不会的，张公子不是那样的人，一定是丹药有问题。维修没有说一定是张烨的问题，你不许再去找张烨了，他身份来历不明，而且你一个闺阁少女不知矜持，这2天不许出门，好好反省反省。皇兄，张烨为人很好，不是坏人，而且他年纪轻轻就已经是4品仙丹师了，比苍雷大师还要厉害。他什么？你觉得他足以配得上你？不知羞耻！灵儿，你记住，你是大夏皇朝的公主，你要嫁的男人必须是知根知底的，而不是这样一个凭空冒出来的人。我也只是想找一个自己喜欢的男人而已，我不想我的婚事被你和父皇摆弄，难道我就没有追求幸福的权利吗？苍雷大师，你一定要救我！没想到今日能见到严少主和赫连少主，只可惜本圣女今日有案，不能摘下面纱与你们打招呼。本圣女与苍雷大师还有事情相商，不知道2位能否行个方便？少华圣女，你脸上溃烂的事情已经传遍了整个石绝城，你也不用再遮遮掩掩，还是尽快让苍雷大师看看，给你治疗吧。什么？苍雷大师是我们请来的贵客，我们是不可能离开的。如果你不想找别人治疗，那就赶紧把脸露出来给苍雷大师看了。若是耽搁了，治不好你，可就后悔都来不及了。本圣女被奸人所害，才落得这般下场。你们见了本圣女的脸，
可不要被吓着。本公子什么没见过，还会被你的脸吓到？师尊，少华圣女这是中了什么毒？怎么这般严重？是一种很严重的毒。果然，那张掖还说是苍雷大师您的易容丹有问题，说您的易容丹中加了无影莲的莲心，有剧毒。本圣女就知道他是在诬陷你，一定是他下了毒，想嫁祸在您的身上。没错，那个张掖小儿真是奸诈之辈。本座易容丹中无影莲心的毒早就被稳坐化解，只留下了易容的功效。他一定是趁你不备，用加量的无影莲心给你下了毒，然后嫁祸给本座。那个姓张的果然不是什么好东西，他就是想踩着师尊您被世人瞩目。没想到那个张掖竟然是这种人，本公子还以为仙界又出了一个强大的炼丹师，却没想到是这种小人。苍雷大师，您放心，本公子会在招亲会上狠狠打他的脸，给你一洗前耻。本座不是那种斤斤计较的人，但张掖那小儿欺人太甚，不仅不把本座放在眼里，还想嫁祸抹黑本座，是可忍孰不可忍。大师，我的脸还能不能治？您可是最优秀的4品仙丹师，张掖那个恶毒的人根本不能和您相比，这仙界也只有您能救我了，您不能让张掖的恶计得逞啊！无影莲的莲心有剧毒，会从脸部开始溃烂，接着便会延伸到脖子，再到下半身。如果不尽快治疗，整个人全身的皮肤都会全部溃烂，虽然不至于死，但慢慢的会散发出臭味。而且你身上无影莲的剂量太重了，恐怕要不了10天半个月就会全部溃烂，见了阳光还会加速溃烂。苍雷大师，到底要怎么样才能救我的脸？剂量真的太重了，本座也只能暂时控制你的脸，不再继续溃烂。若是想完全解毒，需要神药啊！神域雪山动乱之后，现在的神药可不好得。什么神药？太素玉蝉。太素玉蝉可解百毒，无影莲心的毒它也能解。看来圣女脸上的毒素想要解掉太难了。太素玉蝉这种神药本就稀少，神域雪山乱了之后，神药都被邪佛收走了，想要得到一株太素玉蝉是难上加难。多谢苍雷大师，我一定能够找到太素玉蝉，解除身上毒性，到时圣女一定会亲手杀了张毅，以解心头之恨。他还以为他的脸能够治好，痴人说梦，万事皆有可能。苍雷大师，本公子连夜调查了张掖4人，却发现灵界没有这号人物，他就像是凭空出现的一般，很是奇怪。炼丹这一行中以前有没有出现过这样天赋极高的人？是啊，没有可能他是4品仙丹师啊，还能默默无闻的。本公子也觉得这人不简单，而且他还这么恶毒，想嫁祸苍雷大师您。这个人是不是以前跟您有什么仇？本座要是认识他，今天也不会被他耍得团团转。连大师也没有听说过的，可见此人蛰伏了很久，为了这一次夏莲公主的招亲会上一鸣惊人。说起招亲会，本座得提前知会你们一声，那个张掖和夏灵公主已经见了面，而且夏灵公主对张掖很有好感。什么？那小白脸真是狡诈！当时的天字号贵宾室里，除了张掖，还有夏灵公主和韶华圣女。难怪韶华圣女说是张掖给她下的毒，我之前还在想是怎么回事。张掖这个人实在可恶，竟然不闷不响的提前见到了夏灵公主，快我们所有人一步。看来这个张掖是个劲敌。可惜刚才韶华圣女已经离开了，否则我们还可以问一问夏灵公主对张掖到底是什么态度。她都被夏文弟子从幽鸾行宫赶了出来，可见夏灵公主也不见得真心对她，又岂能告诉她自己的心意呢？那怎么办？我们可不能白来一场，还眼睁睁地看着这种连名字都没有听过的人抱得美人归吧。我们可以联合其他参加招亲会的人一起，等招亲会开始后，我们就让他第1轮就被淘汰掉。本座又不参加招亲会，看本座做什么？参加招亲会的人个个都是心高气傲，我们不一定能够叫他们聚在一起，但若是以苍雷大师您的响亮名头，一定能够让他们趋之若鹜的过来。若是在昨日之前，本座的确能够一呼百应，可是昨晚本座的名声都被张掖那个兔崽子给毁了，那些天之骄子恐怕还在背后笑话本座。大师您多虑了，仙界的仙丹师屈指可数，您依然是最炙手可热的仙丹师。
您别忘了，昨天张烨都说了，他不往外卖仙丹了，谁会上赶着巴结他？再说了，仙丹师、炼丹师有失误那是再正常不过。您的实力摆在这儿，谁敢小瞧您呢？本座自然是有实力的，那些天之骄子只要肯来，本座每人送一枚4品仙丹。有大师这句话，我们就放心了。本座只有一个要求，那就是你们一定要弄死他。本座不希望今后炼丹界有他的名字。那是自然，您的仇人就是我们的仇人。等招亲会结束，我们就会杀了他。灵天弟子那边，灵天弟子不可能一直和他在一起，正所谓暗箭难防。苍雷大师，您放心好了。什么？苍雷大师那边说我给韶华圣女下了毒，这人也太没脸没皮了。老道当年还以为苍雷大师是个德高望重的仙丹师，接触到才知道，有些人呢，就是喜欢沽名钓誉，没钓到明月就开始栽赃嫁祸。老道这次出来真是开了眼界呀。小师妹，你别生气，等以后狠狠打他的脸，让他再无翻身之日。他还不值得我生气呢。这种人啊，就像是那种嗡嗡嗡乱飞的苍蝇，找准机会拍死就行了。主子，乳母，苍雷大师邀请了很多参加招亲会的天骄，似乎准备共商什么大事。都有哪些人？魔界的北玄圣、北玄杰，还有北玄云。除此之外，赫连家族的赫连瑜，严家的严瑜也在，还有盗墓的吴家也来人了。来人正是吴小三。吴小三儿也想娶夏灵公主，哼，真是胆子肥了，也不撒泡尿照照镜子。吴家现在和赫连家族走得近，赫连瑜来了，吴小三会来倒也不算奇怪。正好，老道，你可以和那个吴小三算算账了。先不必杀他，过一段时日，赫连家族会让吴小三招一个大墓，届时你可以让他身败名裂。是啊，既然如此，老道，你就先把你的宝物抢回来，到时候看他还怎么找大墓。找什么大墓啊？100万年前定禅尊者的墓。定禅尊者？灵天弟子，你可知道具体的消息？这件事赫连家族保密得很严，你若想知道，改日弄晕了赫连瑜，直接搜魂就是了。皇叔说的没错，想知道这件事，去搜赫连瑜的魂呗。老道，你放心，我一定给你整得明明白白。定禅尊者的大墓不是小事儿，若真的是他的墓，恐怕到时候得打起12分的精神。定禅使者是什么来历啊？这件事的确有些不祥，没想到居然死了那么多佛门中人。是啊，所以定禅尊者的大墓能不碰尽量别碰，否则沾染上了因果就麻烦了。徐豪，又不是1年没见了，你怎么又高了？哈哈哈哈，玉衡还20来岁，个子窜一窜也是正常啊。敖前辈，外祖父、外祖母。一转眼，小柔儿都这么大了。小柔儿长得真可爱，和无双真像。姐姐、姐夫都叫姐姐、姐夫了。你们俩的喜事什么时候办啊？我们不急，等姐姐你跟姐夫的事情处理好，我们再成亲也不迟。放心吧，我们的事情我们会处理好的。你呀，和小月早些成亲吧，赶紧生个小家伙出来啊！西西和小柔儿还能多个伴呢。我给你们介绍一下，这位是我的8师兄阿鼻王附耀，这位是老道灵界盗墓世家吴家的人啊，还有这位俊俏的小男子汉，他是严家的人，叫思颖。闷死小爷我了！老金龙，你终于把小爷放出来透风了。莹莹，主人，想死你了！你怎么才来找我呀？哇，青色的小龙哎！小主人，哼，小主人竟然长这么大了！那时候刚离开苍冥大陆的时候，小主人还在主母的肚子里呢。你好小啊，比小金龙小多了。我没变大。妹妹，这是爹爹的本命神兽。哇，小主人，你怎么长这么高了？
主母，人家好想你啊！你是想小凤凰了吧？是挺想他的，不过更想主母。当初和主人来仙界之后，我还会以为很久很久见不到主母了。今后你不必再藏起来了，你主人修为已经恢复，很快啊就要到你扬名的时候。真的吗？去找小凤凰吧，他应该也挺想你的。你们放心吧，我有夫有子，怎么会让自己暴露？我这次从冥界出来，便是来搅浑水的。你们还不知道，我会用另外的身份参加夏灵公主的招亲会，搅乱大夏先帝打的好主意。莫深好像也会参加招亲会吧？那你们不是成为情敌了？我参加招亲会是走个过场，不像某人让夏灵公主魂不守舍，茶饭不思。娘亲不会娶夏公主的，爹爹放心，娘亲一定会娶爹爹，给爹爹名分的。双儿，你什么时候给我名分啊？我们都已经拜过天，成过亲了，你是我夫君，早就有名有实了。听到没有，小柔儿，爹爹已经娶了你娘亲，你爹爹我不仅有名，而且有分。我知道呀，可是爷爷和奶奶都不知道我们和娘亲的存在呢。小柔儿，因为时机未成熟啊。好吧，其实我也不是很想见他们，我有哥哥，有爹爹娘亲就够了。就是见他们做什么？小柔儿以后就是冥界的小公主，不用和天宫扯上关系。他们自然是要回天宫的，身为天宫血脉，我会让他们名正言顺的回天宫。回天宫做什么？九幽先帝和先后若是知道无双的身份，无双的身份的秘密还能保得住？我自有办法。你和小师妹已经结为夫妻，我说不上什么，但身为从小看着小师妹长大的师兄，我必须警告你一声，若是你让小师妹陷入危险之中，别怪我翻脸无情。师兄，你放心好了，我把他们娘仨看得比我的命更重要，我女人的安危就不需要阿鼻王操心了。那就算已经嫁给你，也是我们的小师妹。双儿的确是你的师妹，方才是我说话太冲，希望阿鼻王不要介意。不过我希望以前你们将双儿藏起来，不让她和我相见这种事不会再发生第二回了。啥？还有这种事儿？都已经是几百年前的事情了，现在你与小师妹都已经成亲，我们自然不会再做出这种事。什么事儿啊？你们俩都知道，就我不知道。爹爹，以前八师伯还把娘亲藏起来，不让爹爹见娘亲吗？小柔儿，那是以前你爹爹和娘亲还没有成亲之时。那时候呢，他们俩相爱的事情反对的人有很多，包括九幽先帝，也就是你爷爷，还有冥王，也就是你外公。因为你爷爷和外公是死敌，老死不相往来的那种，所以我们这些师兄也跟着反对。你爹爹来冥界，我们拦不住，当然只能把你娘亲藏起来了。原来爹爹和娘亲在一起这么艰难，小家伙还挺会总结的。岂止是艰难，你爹我整整大半年，连你娘亲的一根头发丝都没见到过。哇，都过去了，这事翻篇了。夫君，师兄，你们今后可要好好相处哦。八师兄下回应该不会再这样做了吧？你都跟着小师妹叫我师兄了，我岂能再干出这种事？小师妹说的对，这事儿啊翻篇了。小青楼，哼，小凤凰，哈哈，你声音变了，你是雌性了，呵呵，笑死小爷了。九头鸟、白泽、小青龙，给姑奶奶揍死他，往死里揍！皇叔，你说为何大夏先帝忽然急着给凌夏公主找夫婿呢？以凌夏公主的年纪，本不该这样急切的。双儿也觉得有问题。是啊，夏灵公主天赋高，人长得美，大夏先帝可以慢慢给她物色夫婿，没必要弄一个招亲会，鱼龙混杂，人心难测。大夏先帝想与天宫联姻，几百年前就被我拒了，后来他和北玄先帝走得很近。皇叔的意思是，大夏先帝想与魔界联姻，那为何还要举办招亲会呢？大夏先帝似乎已经打算和魔界联姻了，不过出现了点变故。皇叔，你就别卖关子了，快点告诉我吧。
仙界的大势力都会培养自己的占卜师和推演师，就像天宫少华圣女的父亲便是一名大占卜师。小千世界成仙桥连接之后，他便占卜出了我的下落。原来是这样。等去了灵界，我会让你亲眼看到他的下场。好啊，我一定要看看他是怎样的下场，你肯定不会让我失望的。大夏皇朝也是一个很出名的推演师，能推算古今。在大夏先帝欲给夏灵公主定下与魔界婚约之时，其推演出大夏皇朝将有大难，皇室将倾。将有大难，皇室将倾。偌大的大夏皇朝，有先帝坐镇，岂会说到就到的？所以为夫说有了变故。皇叔的意思是，我和你？是啊，生死仇敌。那位推演师推演出我的身份了吗？双儿，你忘了你是天道之外的人，谁也不能占卜和推演到你。对啊，我一时竟忘了，所以大夏先帝根本不会知道他杀的人又转世回来了，来找他报仇了。不过什么啊？皇叔，你说话不要大喘气。担心双儿会吃醋，为夫还是一口气说完，你不许打断，也不许吃醋。好吧，我不打断。大夏皇朝的推演师推不到你，但推演到了为夫身上。于是大夏先帝联系上了我父亲九幽先帝，想让我娶夏灵公主，被我拒了。大夏先帝以为我与大夏皇朝联姻就能解除他们的大难。招亲会是夏文弟子提出的，他不想让夏灵公主卷入大夏皇朝的劫难之中，想把她嫁出去。而我的拒绝引起了九幽先帝和先后的不满，他们想我尽快成亲，便以断绝关系为威胁，让我参加夏灵公主的招亲会。我有妻有子，怎么能参加其他女人的招亲会啊？我当时自然是拒绝了的，断绝关系也没什么大不了。不过后来转念一想，他们想我娶妻生子，不可能真的与我断绝关系，逼我一回就有2回和无数回。那时正好你来了石绝城，为夫便心生一计，让他们再也不会逼我娶亲。我可没有打断你啊，你继续说啊。双儿亲为夫一口，为夫就继续往下说。厚脸皮。不会有麻烦吧？回娘子，为夫一切已计划周详。第一场肯定是要先筛选掉那些不合格的人，比才艺什么的不过是个幌子。现在谁找女婿还要才艺呀？对，之前收了那么多画像上去，谁知道画师是不是把画像往镜里画了？第一场就是照妖镜，想把那些丑八画给踢出去。嚯，张勋又炼丹了，简直不给人活路了呀！哎，申哥，你好像不会炼丹吧？不过我记得你会炼气，哎，要不表演炼气吧？我什么都不用做，也能进入下一轮。也是哈，申哥你可是灵天弟子，光凭一张脸也能进入到最后一轮，白操心了。哎，明哥，你准备表演什么才艺？我发现我什么都不会啊，我不会第一轮就被刷掉吧？传回去可不被大家笑掉大牙了。哎，看，那不是灵天弟子吗？灵天弟子竟然也来参加夏灵公主的招亲会了。灵天弟子旁边那位炼丹师，似乎就是这几日很出名的年轻炼丹师张烨。灵天弟子旁边的男人也很英俊，不过好隐身啊。那是我们妖界的新妖王乌明，没想到乌明大人竟然也来参加夏灵公主的招亲会了。就是那位才飞升不久的傲视妖王的义子，他竟然也有仙王的修为。他太年轻了，古灵竟然才20几岁，难以置信，20几岁的仙王你们见过吗？夏灵公主被称为天才，都是1000岁了才晋升到仙王的。他还是4品仙丹师呢，连堂堂的苍雷大师都不是他的对手。我记得苍雷大师的人传出话来，说这个张烨给韶华圣女下毒，让韶华圣女毁了容。我看呐，他就算有点本事，也不是什么好人。对，我也听说了，韶华圣女那张花容月貌的脸都被毁成了母夜叉。哎，看，那不是苍雷大师的弟子苍伟吗？这么年轻就10品炼丹师了，不愧是苍雷大师的弟子。快看，丹剑！我操，谁这么快就可以成丹了？1品仙丹！哎的娘嘞，还让不让人活了？1炉1品仙丹，这是炼丹吗？这是变仙丹啊！我感觉我白活了3632年。我怎么觉得那个张烨好像很随意就炼制出了1炉1品仙丹？他是不是要着急走啊？因为不远处有个男的，身上体味实在是太难闻了。
苍伟怎么炸炉了？他心态太差了吧？苍雷大师的得意弟子看起来也不过如此。是啊，他比张掖的年龄大得多了，却没有张掖一半厉害。苍伟比不过人家张掖不是正常吗？你们也不想想，张掖连苍伟的师傅苍雷大师都能赢。苍伟，重新练吧，炸炉也没什么大不了。于兄，你准备表现什么能力？召唤师？于兄若是使出召唤师的能力，必定能够吸引全场的目光。哎，张兄，你笑什么？赫连家族的召唤师能力还是很强大的。虽然赫连家族召唤师的能力很强大，但他们人品不行。哎，张兄，遇到赫连家族的人，咱们可要敬而远之啊！你笑什么？你别不信啊，一般人我不告诉他，和赫连家族的人打交道，怎么死都不知道。我信，我刚才啊，只是笑他姿势太滑稽了。你别说，还真有点滑稽，好像神婆呀。这个赫连玉很厉害的，他年纪轻轻已经能召唤来6、7阶的仙兽了。是吗？那他今天可能要丢人了。什么意思？字面上的意思。明哥，你是不是知道什么？哎，怎么你们都知道，就我不知道啊？待会儿就走，等赫连鱼丢人了再走。赫连家族真是厉害，能召唤仙兽为其所用。7阶仙兽可相当于大罗金仙的修为呢。好期待啊！我这还是第一次见到赫连家族的人召唤仙兽，一看这气势就不简单呐。什么召唤仙兽啊，毛都没有一根。赫连鱼，你怕不是功夫没到家，还没学会吧？赫连兄乃是赫连家族最有资质的年轻一辈，也是非常出色的召唤师，轮得着你这般诋毁他吗？他就是盗墓世家的吴小三儿啊，他进邪天可谓是赫赫有名啊。赫连家族发现的很多大人物的大墓都与这吴小三儿有关，没有吴小三儿，赫连家族也不会得到那么多好东西。你算个什么东西，敢说他出言不逊？就是你算什么东西啊？还穿一身金色，是想要闪瞎人的眼，还是生怕别人不知道你是暴发户啊？这人呢，没有气质，穿什么都土。你怎么穿衣服我管不了，但你出来伤害别人的眼睛就不对了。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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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召唤仙兽到底需要多长的时间呢？这么久了，连这苍蝇都没有飞过来。我有幸见过赫连飞召唤仙兽，不过短短几十息的功夫，就有仙兽被召唤来了。这赫连玉这么久还不召唤来仙兽，说不定赫连家族的召唤师能力是刻入血脉之中的。赫连鱼在赫连家族的年轻一代中血脉最纯，他的召唤师能力也是最强的，怎么可能能力有问题？可是看起来赫连鱼似乎召唤不来仙兽啊。看看他额头上全是汗，可能是觉得下不来台吧。也许赫连兄只是遇上了一点小麻烦。我看啊，赫连鱼也别召唤仙兽了，直接给大家承认他没能力不就得了？本公子即将招来8阶仙兽，让你们开开眼界。8阶仙兽，赫连玉竟然能召唤出8阶仙兽！8阶仙兽已经差不多和仙王的修为差不多了。如果能够召唤来8阶仙兽，赫连鱼可以说是同阶无敌了呀！希望这回赫连鱼可别闹出什么笑话，否则可不好收场呢。大抵是场笑话。黑焰大舅，真的是8阶仙兽黑焰大舅！娘嘞，赫连玉真的把8阶仙兽召唤来了！张掖，今天长见识了吧？赫连兄，你快控制这8阶仙兽做点什么，让大家开开眼呐！黑焰大舅，本公子令你取下彩带，送给台上的下文弟子。有些人啊，就是喜欢上赶着把脸侧过来打。赫连家族召唤师的本事，看来也不过如此。可不是嘛，赫连鱼召唤来的仙兽往他脸上拉了一泡屎，这真叫人怀疑这仙兽到底听不听他指挥呢。糊了一脸鸟屎，这绝对是我这辈子见过最好笑的事情了。赫连家族不是御兽的本事厉害吗？怎么那8阶仙兽不仅跑了，还拉了一泡屎在你脸上啊？兴许是那黑焰大舅吃坏了肚子，所以突然就不听控制了。哎呦我的妈！本公子虽然召唤来了8阶仙兽，但是8阶仙兽的能力太强，不在本公子的控制范围也属正常。你们想笑就笑，今日确实是本公子的失误，闹了笑话。不
愧是赫连家族的人呐！如果是我，恨不得找地洞钻进去喽。原来是控制不了八阶仙兽啊。也对，不就是鸟屎糊了一脸吗？也的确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事儿。希望下次咱们能好好见识见识赫连家族真正的预设能力。又炸炉了！苍雷大师的弟子居然又炼制失败了。看来这个苍雷也没什么本事啊，真没劲儿，都是垃圾。龙兄，咱们走吧。的确没什么好看的，浪费时间罢了。宋义阳，真的是宋太子宋义阳，他怎么变成和尚了？宇恒，你认识他？以前的故人。他有些不凡，身上的佛意都凝聚成了一道结界，便是那些大师也没有他这能力呀。帅叔叔很厉害的，没想到他竟然出家了。每个人有每个人的道，也许他的道便是斩断情根，立地成佛吧。也许吧。皇叔真是怎么看怎么好看，360度无死角，不管从哪个角度都好看的不行。高挺的鼻梁，微薄的嘴唇，瘦削而性感的下巴。因为修炼时日不短，下巴上还长出了青色的胡茬。这样的胡茬，亲吻的时候最扎人了呀！他都在想些什么啊？世人皆说薄唇的男人最薄情，偏偏皇叔才不是这样的人呢。来，皇叔，我帮你剃胡须。为夫求之不得。能进入夏灵公主招新会下一场的名单出来了。灵天弟子张野、苏毅、乌明、言语、吴小三、贺连瑜、苍伟。这苍伟不是2次都炸炉了吗？怎么他的名字也在上面？他最后不是还炼出一颗食品丹药了？苍伟身为苍雷大师的徒弟，已经很厉害了。你们看，那个法号虚云的小和尚，居然也榜上有名啊！这年头真怪了哈，和尚也想娶妻，说明咱们的夏灵公主魅力大，连和尚都还俗了。不过那虚云小和尚倒是很厉害，昨天好像没有做什么，却让夏文弟子连说了2声好。贺连兄，我们的名字都在榜上。第2场比试比的是修为，比试通过之人将能住进幽鸾行宫，与大夏先帝论道。走，回客栈。第2轮一共要淘汰多少人？进入第2轮的人一共有60人，明日会淘汰50人，最后有10人能进入第3轮。大夏先帝应该会在这10个人中给夏灵公主挑选一个夫君了。大夏先帝此人是个十足的伪君子，且心思敏感多疑。双儿，明日你弃权吧，剩下的事情为夫去做。不，将来我也是要与大夏先帝打交道的，岂能一开始就在心理上落了下风？我不惧怕他，我是来找他索命的，他应该怕我才对。哎呀，皇叔，我知道你担心我的安危，但是你放心吧，我一定会保护好自己的，不会露馅的。皇叔，好不好嘛？真拿你没办法。若是大夏先帝问起你北冥家族的事，你如何回答？北冥家族不是几千年前就消失了吗？我湖州不就行了？大夏先帝活了几十万年，会不知道北冥家族以前的情况？若是问起以前的事，你怎么说？我就说家族全部搬到了眼界，我才出生了几十年，以前的事儿我不清楚。伪君子都生性多疑，大夏先帝会信你这番说辞吗？啊，那怎么办？皇叔，我知道你肯定有应对的办法，快点告诉我吧。小妖精，我怎么小妖精了？我什么都没做呢。你在勾引为夫，你一颦一笑都在勾引为夫。喂，皇叔，你是不是偷偷看什么奇怪的画本了？北冥家族曾是灵界中有着与赫连家族不相上下的势力，赫连家族以召唤能力闻名，而北冥家族以炼气而闻名仙界。炼气？可是我不会炼气啊。这还不是最重要的啊，还有什么？北冥家族的人个头都不高，他们的祖先是矮人族与人族的后代。死老道，这是给他出的什么鬼主意啊？他这男装扮相，这么高大俊美，气宇轩昂，居然给他想了一个矮人族后代的身份。嘿嘿，
皇叔，幸好你过来了，不然就要露馅了。那你说，我该用个什么样的假身份啊？还有什么身份能神秘一点，又不令大夏先帝起疑的呢？倒也不用换身份，你可以说是北冥家族进入隐界之后，与隐界中人成亲生子。北冥夜的父亲是北冥家族的人，但其母亲可以是隐界的人。也对啊，皇叔，那如果大夏先帝询问起关于隐界的事儿，我怎么回答？如果大夏先帝本人也进入过隐界呢？隐界很神秘，入口不定，有缘才能进入隐界之中，且隐界之大，大于仙界2倍，地广人稀。大夏先帝即便去过隐界，也不可能走遍整个隐界，双儿大可放心。皇叔好像去过隐界。去过，和你。和我？对，我们意外进入了隐界，在隐界待了很久。很久是多久？几年。几年是挺久的。双儿，为父会带你去隐界，带你走过我们曾经待过的地方。隐界能人异事很多，你会记起前世的事。那你为什么不跟我讲一讲以前的事情？讲出来的故事，你只会觉得是旁人的故事。欢迎各位天骄来到本地爱女的招亲会。今日大家尽管大展拳脚，广场就像是一个大擂台，最后留下来的10个人将能够进入小女的幽鸾行宫之中，与本地论道。果然人不可貌相，观看大夏先帝那副和气的模样，谁能想到他是那种会给自己好友背后捅刀子的人呢？方才父亲说了，最后能够留在大擂台上的人只有10个人。本次比试没有什么规则，只需要把修为压制到仙王境初期，谁能够留在擂台，谁就能进入下一轮。杀了张烨！今天谁也救不了你，谁也救不了他了。你以为就凭你们2个抢救他？痴人说梦！臭和尚，你也和本公子作对？莫非？哪有什么莫非啊？皇叔出现在这儿，他哪能猜不到自己的身份？贺连宇，你丢了这么大一个人，还想娶夏灵公主？夏灵公主看得上你吗？本公子想，这天底下女子，没有人想嫁给一个被鸟屎糊了一脸的肮脏男子吧？场上的人大部分都是本公子的朋友，你们几个人只有被踢下擂台的份儿。识相认输，自己跳下去，省得脏了本公子的手。口气倒是很大，嘴也很臭，难怪仙兽会拉屎拉在你脸上。该死！阿弥陀佛，诸位施主戾气太重，迟早堕落。小僧行走仙界，不能见死不救。哇，好强悍的小和尚！早几日就听说有个小和尚会言出法随这个神通，没想到居然是真的呀！切，就这点能耐，我还以为你们多厉害呢。臭和尚，你竟敢与我作对，鹤莲家族是不会放过你的。阿弥陀佛。小僧一番好意，却被施主误解，小僧真是委屈。施主戾气更重，小僧给你念一念《金刚经》，消除你心中的戾气吧。你闭嘴！张烨，你躲在人后算什么本事？有种的出来跟老子单挑啊！可怜你是个蠢货，要给贺连鱼当走狗，那谁也拦不住你。你想挑衅本公子？行啊，本公子就来看看千星仙帝的义子到底有什么能耐。狗胆倒是不小。张兄，此人为兄替你杀了。龙兄，哪里用得着脏了你的手啊？这样的渣仔，小弟自己解决。张兄，你小心点，这个血魂以杀入道，他有一张万鬼幡的仙器，厉害的很，里面有他杀死的100万妖族，全被他炼制成恶鬼了。本尊的万鬼环已经很久没有纳入新鲜的灵魂了，你这么强大，正好让本尊万鬼幡再升级一次。哈哈
以100万生灵为工具，祭炼你的万鬼幡，你死后必会被万鬼吞噬，永不超生。反噬可笑，万鬼幡中的厉鬼都是本尊炼出来的，他们全以本尊为主。你放心，本尊会让你尝尝什么叫万鬼食心的滋味。天哪，这万鬼幡竟然强到了这般地步，这已经不是7品仙器了，这分明就是8品仙器啊！那鬼藤上有无数恶鬼变出的触手，能吸食人的精气，张掖被缠得这么紧，根本不可能逃出来。他说不定要被万鬼幡活活吸干精气呀！张掖品行不端，死有余辜。明哥，张兄会出事的。他有本事。本尊的万鬼幡中一共有399万9的冤魂，加你一个正好400万。如果这次万鬼幡能够再次升级，本尊会给你再来一个荣幸，将你的名字刻在万鬼幡上。皇兄，坐下。不过是个无名小辈，死了便死了。父皇。灵儿，父皇知道你的心思，你不必再想，他死了也是好事儿。不，父皇，你既然知道灵儿的心思，他就更不能死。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父皇，灵儿不是想忤逆你，只是张公子他是个天才，他不能死在这里。既然是天才，他就有本事逃生。父皇，不必再说，你要嫁的人是灵天弟子。我不嫁给灵天弟子，你们之前不是说不与天宫联姻的吗？灵天弟子心里有个死人了，我嫁给他算什么？你们让我办招亲会，根本就不是让我选择我喜欢的人，而是你们自己选择有利于大夏皇朝的联姻对象，你们根本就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灵天弟子既然来参加招亲会，说明他有这个意向，他是你最好的夫婿人选。你之前不是还说你想嫁给灵天弟子这样的男人吗？之前是之前，这个张掖到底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你是大夏皇朝尊贵的公主，不是一个无名小卒能配得上的。灵天弟子虽然看起来性情薄凉，实际上却是个重情的人，你还怕你比不过一个死人？张掖是4品仙丹师，怎么就籍籍无名了？白兰大师不也是4品仙丹师吗？还不是被身为先帝的父皇你客气相待？父皇，求求你了，救救张掖吧，他真的要死了。住口！你只会嫁给灵天弟子，天宫与我们大夏皇朝联合起来，才能永远称霸仙界。父皇，灵天弟子只不过过来玩玩罢了，他不会娶灵儿。他既然参加了招亲会，就是天宫的意思，为父会让他心甘情愿地娶下灵。鬼灯已经侵入张掖的身体了，张掖很快就会变成一具干尸。8品仙器级别的万鬼幡，看来也不过如此。不过是故弄玄虚罢了，他肯定是为了让血魂放松警惕，狡猾得很。本尊还以为你真的有点本事，原来是故弄玄虚，那本尊就加快你的死期。万鬼食心。这不可能！血魂，千星仙帝一子，活了将近万年也不过如此啊！本公子还以为你有什么本事，让你全部都使出，但你着实让本公子失望。不可能！万鬼噬心，399万9的恶鬼流魂，本尊命令你们立刻吞噬他的心脏。去吧，杀死你们的人就在那儿。住手！得饶人处且饶人，张掖，你太过狠毒了。三弟，你说错了，出手狠毒的是你救下的血魂才对，我有何狠毒的？你的意思是本座不该救他？
本公子可没有说先帝不该救的，只是先帝方才说我狠毒，在场这么多人作证，狠毒的人是血魂才对，而我不过是以牙还牙，担不起先帝一句狠毒啊。本帝已经几千年没有见过这么狂妄的年轻人，你是第一个。成为先帝口中第一人，真是本公子的荣幸。佛意强盛如斯，小和尚，你前途不可限量，将来有可能成为佛门的救世主。比试继续，不过本帝不希望再出现张掖恶毒杀人的这种情况发生。招亲会不是比武大会。你们看什么看？目光跟老鼠一样畏畏缩缩，想上就上，本公子手正痒痒。龙兄，这些蛇虫鼠蚁哪里用得上你上手？既然如此，为兄便不插手了。神技！你别过来，你想干什么？你让那么多人联合起来攻击本公子，你觉得本公子想干什么？我不怕你。是吗？这次你又要召唤仙兽了吗？也好，本公子还想再见识见识赫连家族的召唤能力，看是不是每次召唤来的仙兽都会拉泡屎在脸上。本公子也不为难你，你从这儿滚下去，本公子就放过你。对不住了，兄长。塑料兄弟情啊！本公子自知能力不如各位，本公子也弃权。第二轮比试结束。无趣。今日傍晚，本座会在灵儿的幽鸾行宫举办宫宴，招待各位天骄。本帝还会挑2人与本帝论道。先帝放心，我等一定准时前往。年轻一代人才辈出，你们之中将有1人成为本帝的乘龙快婿。本帝对你们每个人都充满期待啊！等等。大夏先帝，本座有话要说，是关于张掖的。苍雷大师有话不妨直说，本座可以为你做主。父皇，灵儿，为父是为你好，让你看清张掖的真面目。你若是再胡闹，下一轮比试就不要出现了。先帝，本座不忍先帝受到某些人的蒙骗，更不忍公主嫁给这种欺世盗名的小人，所以必须要出来直言。苍雷大师直说无妨，就是他，张掖。大夏先帝，张掖此人人品有极大的问题，他为了踩在本座的头上出名，不仅干扰本座炼丹，使得本座炼丹炉炸炉，竟然还给韶华圣女下毒，诬陷到本座的头上。这样的人不是欺世盗名是什么？先帝，张掖不配成为您女婿的候选人，还请先帝为了公主的幸福着想，取消张掖的资格，并让他为自己的恶毒付出相应的代价。张掖竟然给韶华圣女下毒，这样的人的确不配做本帝的女婿。仅凭苍雷这老东西一面之词，先帝就觉得张掖很毒。先帝这样恐怕有失公正吧？父皇，儿子觉得苍雷大师的话不可信，因为当时儿子就在现场，苍雷大师炼制丹药时炸炉，与张掖没有关系。是吗？苍雷大师，分明是你自己的问题，为何要推到张掖身上啊？就算本座当时是自己炸炉，那张掖嫁祸诬陷本座之事又怎么说？韶华圣女的那张脸烂成那样，相信很多人都有印象。韶华圣女自己都说了，就是张掖给她下的毒。笑死本公子了，炼丹的功夫不到家，颠倒黑白的功夫倒是厉害极了。你说本公子给韶华圣女下毒，那苍雷你倒是说说，本公子如何给她下毒，又是如何嫁祸给你的？你们当时在同一间贵宾室中，有无数种办法可以给她无声无息的下毒。至于如何嫁祸，当时韶华圣女吃了本座给她的易容丹，易容丹中有无影莲心的成分。你便是借着这一点，将韶华圣女中毒之事嫁祸给本座，想让本座的名声败坏。
原来那天的那个女人是韶华圣女啊！就是你给韶华圣女下毒，嫁祸给本座，你还有什么话要说？本帝不会选择品行不端、恶毒之人做本帝的女婿，且在本帝的地盘上不允许此类事件的发生。本帝一定会给你和韶华圣女一个交代。先帝好大的威风啊！年纪轻轻就目中无人，本帝不给你点教训，你永远不知天高地厚啊！本公子有父有母，就轮不到你教本公子做人。不过本公子没想到的是，堂堂占域的先帝竟然也如蠢妇一般不分青红皂白。大胆，你怎么对先帝说话的？本座就说了，张掖此人恶毒还冥顽不灵，简直就是死不足惜。来人，慢着。张掖劣质斑斑，认清了他的真面目，对你来说也是好事，你不必再替他说话。本尊并不是给张掖求情，而是想让世人认清苍雷这个东西的真面目。白兰大师，白兰大师怎么来了？本座与凌天弟子乃是相交好友，得知凌天弟子来参加公主的招亲会，自然要来看个热闹。苍雷，许久不见，你还是老样子，一样的利欲熏心，不思进取啊！白兰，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意思是你就是个渣仔，这都听不懂。张掖小友说的不错，你就是个渣子。炼制出的仙丹是害人中毒的毒丹，你这样的人根本就没资格当炼丹师。白兰大师，此话何意啊？先帝，苍雷炼制的易容丹中含有大量的无影莲心之毒，正是易容丹中的毒性，才让天宫的韶华圣女烂了脸。没想到苍雷竟然还嫁祸给了张掖小友，真是令人不齿啊！胡说！本座炼制的易容丹绝对没有问题，你竟然联合起张掖这个无耻小辈，诬陷于我！诬陷？你看这是什么？不见黄河不死心，事到临头还死鸭子嘴硬。苍雷，你太令人失望了。这颗丹药就是你炼制的易容丹，本座已经鉴定，其中含有超过100余倍的无影莲心之毒，是你炼制的时候出了问题。你不仅不反省，还把过错嫁祸给别人。不，这不是本座炼制的。你不承认也没用，你炼制的丹药，稍微懂一点的人就能分辨出来。这么烂的丹药都能拿出来炼制，真是叫人大开眼界啊！大夏先帝，苍雷大师人品这般恶劣，你准备如何处罚呀？苍雷实在叫着，连本帝都被哄骗了。来人，把苍雷轰出战域，这辈子都不许这种小人再踏进战域一步。没有热闹看了，白兰大师，走，晚辈请你喝酒去。张兄、申哥，我们也去。好，走。虚元，你一起去吗？和尚不能喝酒。阿弥陀佛，酒肉穿肠过，佛祖心中留。既然施主相邀，小僧岂有不去之理呀？炼天弟子，我知道你对迎娶凌夏公主没有兴趣，不知道今日能否给小弟几分薄面，让小弟赢了这场招亲会。小弟届时一定感激不尽，让祖父亲自去天宫道谢。赫连公子不是很厉害吗？居然还有求人的时候啊！凌天弟子，我们赫连家族与天宫一向联系紧密，若是小弟今日能够成为大夏先帝的女婿，日后必有重谢。今日本帝将在场中的10位天骄之中挑选出最适合小女灵儿的夫婿，待婚事定下之后，本座将大摆1月流水席，让所有人沾沾喜气。请问先帝，今日的比试有什么规则？为了灵儿的幸福，须得挑选1名门当户对之人，10人之中只有北玄圣杰两兄弟，还有凌天弟子和赫连瑜4人与灵儿身份相当，其余人本座思考了1个晚上，为了灵儿将来的幸福，只能狠心淘汰几人了。若是论身份，张兄也配得上夏灵公主。贤侄，本帝知道你与张掖情同兄弟，但是他的身份的确不够高啊。北冥家族的后人也配不上夏灵公主。北冥家族
贤侄，你说他是北冥家族的后人，北冥家族消失了7、8千年，贤侄别被骗了才是啊！北冥家族一夜之间消失去了隐界，又不是无迹可寻。如今北冥家族的后人回了仙界，仙界用骗这个字眼，未免太过了。北冥家族的祖上是矮人族与人族的后代，个子都不算太高，长叶这个头，本地不得不怀疑呀。为什么本公子不同于其他北冥家族的人？当然是因为本公子的母上个头不矮呀。本公子的外家南宫家族个个身高8尺。南宫家族？你说你母亲是隐界的南宫家族？不错，本公子母族就是南宫家族。没想到仙界的仙帝居然还知道隐界的事儿。既然大夏仙帝知道南宫家族，那应该认识这个东西吧？天心玉骨。这几日，本公子算是见识了战玉的强大。本公子知道先帝对本公子不喜，所以本公子也不等先帝发话了，自己退出这场招亲会吧。北冥夜，你怎么能退出？本公子只是为了感受你们仙界战玉招亲的气氛罢了。公主这样说话，会让人误会你我相识的。北冥夜，我就是灵儿，你不能退出。原来是灵儿仙子，抱歉，我已有心仪之人，来参加招亲会只是为了体验人生。既然北冥贤侄要退出，那本帝只好忍痛同意了。北冥贤侄天赋之高，本帝都大为吃惊。希望今后本帝去隐界时，能与贤侄家族交好啊！本尊是为了陪叶帝才来参加招亲会，既然叶帝退出，本尊自然也要退出，提前恭贺大夏仙帝将要与魔族联姻。贤侄，你这是什么意思？贤侄，你这是什么意思？仙帝误会了，本尊过来是陪叶帝而已，本来就无意与大夏皇朝联姻，相信仙帝早就知道此事，更何况本尊已经有妻有子，又怎么能再娶别的女人？龙魔师，你竟然早已娶妻生子？没错，本尊已经娶妻生子。我还以为你对她有多深情，这才多久你就娶妻生子？你对得起她？本尊的事情还轮不到你来智慧。看来你已经忘了你以前说过的话了。贤侄，本帝不希望你找借口欺骗本帝。你若是已经成亲，为何九幽仙帝不知道？因为本尊还没有对任何人说起过此事。既然你说你已经成亲生子，除非你让你的孩子出现在本帝面前，否则本帝不会相信你已经成亲这种话。仙溪，出来吧。既然灵天弟子已经娶妻生子，那场上只剩下我一个人了。我已给祖父传讯，祖父很快就会赶来战域和先帝商量婚事。本公主绝不会嫁给他。父皇，你说过的，不会与魔界联姻。婚姻一事讲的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不过先帝，为何公主说不会与魔界联姻，是什么意思？贤侄啊，此事不急，关于灵儿的婚事还要再考虑考虑。先帝这是什么意思？难道招亲会都不作数了？今日所有人都在这里，众目睽睽，难道您还打算耍赖不成？哎呀，贤侄，你这话就太过了，本帝怎会耍赖？本帝的意思是，你和灵儿的婚事当然要从长计议呀。九幽仙帝，你这样就太不厚道了。龙墨神已经娶妻生子，你竟然还让他来参加灵儿的招亲会，惹得全仙界笑话。本帝也被蒙在鼓里，不知此事，否则本帝也不会直接过来了。犬子人呢？本帝一定会好好的教训他。他们已经离开了石绝城，你我相识这么多年，本帝一直想与你们天宫联姻，此次也是有此意思。可是你儿子丝毫不给本帝面子，还让本帝颜面尽失，这笔账怎么算
你放心，本帝自当教训那小子，以后让他亲自来给你道歉。此事的确是犬子做的不厚道，不提前打个招呼。他若是早早说他已经与别的女人结合有了儿子，本帝也不会逼他来此。不过现在天宫有了后，本帝不想再管他的婚事了。在这里，本帝还要恭贺大夏先帝即将与魔界联姻，强强联手，更创辉煌。你的意思莫不是准备认那来历不明的野种认祖归宗？野种？大夏先帝还望慎言，本帝的孙子，不论他母亲是什么来历什么血脉，都是本帝的孙子。倒是大夏先帝你这么大的年纪了没有孙子，下文也太不孝了，你也该催催下文了。本座就不久留了，希望下回大夏先帝不要再胡乱说话。谁杀了我孙？何无孙不来？无孙已死，不找出凶手，一定要你们全身人皮了！北玄贤弟，你这是何意？本帝的2个宝贝孙子死在你的战域，必须要给本帝一个交代。什么？北玄贤弟，本座也不知道为什么圣儿杰尔会出事，本帝一定严查，给你一个交代。大夏贤弟，本帝不想怀疑你，若是让本帝知道圣儿杰尔死于你命令，本帝将不惜一切代价请你战狱。本帝已经把灵儿许配给圣儿，又岂会对他下手？本帝不是这种出尔反尔还杀人灭口之辈，本帝一定会找出凶手。本帝命你兄终战狱，不管是谁上了圣儿，本帝都要灭全族。酒楼里面只住了北玄圣、北玄杰2位贵客，还有一对妖族夫妇。小的知道妖界与魔界关系最近不太好，所以将他们分别安置在2栋楼里，平日也没有交集。哦，还有另外，之前还有千星仙帝的义子血魂也住在这里，不过招亲会一结束，血魂就离开了。那对妖族夫妇是什么身份？人呢？那对妖族夫妇是赤云夫妇，与千星仙帝是好友，刚好来了石绝城。千星仙帝跟本帝说了一声，本帝就让人将他们安排在此处。好你个千星仙帝，派了一对恶毒夫妇来杀本帝的孙儿。赤云夫妇人呢？回仙帝，半个时辰之前，2个人从酒楼出去，就再也没回来。给本帝找到赤云夫妇，本帝一定要将他们挫骨扬灰。本帝先去找千星贤弟问个究竟。文儿，赶紧派所有人手去找赤云夫妇的下落，必须给北玄贤弟一个交代。王兄，北玄圣真的死了？灵儿，你老实交代，是不是你派人杀了北玄圣杰2兄弟？怎么可能？王兄，你居然怀疑这是我做的？就算我想杀了他们，我也无法动手。你又不是不知道，父皇担心我逃婚，给我下了禁制。我除了在这座宫殿之中，哪里都去不了，哪里去找人杀北玄圣杰2兄弟啊？不是你就好，这件事应该是个阴谋，是个针对于千星仙帝和我们大夏皇族的阴谋。不是说那2兄弟是被妖族的赤云夫妇杀死的吗？
怎么会是阴谋？还与我们大夏皇朝有关？贺云夫妇现在不见踪影，就像凭空消失了一般，说明他们做贼心虚，躲起来了，跟我们大夏皇朝有什么关系？又不是我们杀死北玄圣杰两兄弟的。可是如果他们真的杀害了北玄圣杰，就不应该和千星天帝扯上关系。贺云夫妇住进酒楼，是千星先帝和父皇打的招呼，可千星先帝又不蠢，他如今形势不好，妖族几大隐士家族都不站在他那边，他犯得着和魔界与北玄先帝为敌吗？对啊，千星先帝就算要杀北玄先帝的两个孙子，也应该是悄悄的来杀。可是赤云夫妇消失了，证明北玄圣杰的死与他们也脱不开干系。是脱不开关系，但不一定是千星先帝派的人，也许这对夫妇有其他目的。若是一直找不到这对夫妇，届时北玄先帝会将怒火撒在我们大夏皇朝的头上。必须要找到赤云夫妇，他们就是问题的关键。好古，关于5条小金龙，你有何打算呢？是打算让他们带走，还是将他们留在龙宫？5条小金龙本来应该很多年以后才能孵化，多亏了北冥叶小兄弟，他们才能得以出世，并有这么健康的体魄。所以武堂主老祖宗敖古想看北冥叶小兄弟的意思。小金龙本就是前辈您东海龙宫的后代，我之前只是先替您养着，如今到了龙宫，小金龙自然还是要待在你们龙宫为好。什么北冥叶小兄弟，敖古你就不用哄我们几个老家伙了，我们几个老家伙嘴很严的。双儿，几位老祖宗是冥王的好友，你无需担心什么。双儿，无双，你是无双那丫头？没错，几位老祖宗，我就是无双。迫于某种原因，所以之前易了容，还望几位老祖宗莫要见怪。你这丫头还活着都不知道来龙宫与我们几个老家伙打招呼，我们还以为你真的魂飞魄散了。双儿当时的确是魂魄消散了，时至今日还没有恢复前世的记忆，所以认不出各位前辈。难怪呀。无双，你下回莫要再冲动了。当时我们几个老家伙都在闭关，若是知道你去找那3个先帝拼命，我们无论如何也会拦住你的。无双啊，你莫怪我们不帮你报仇，我们龙宫有祖训，10万年之内，我们5个老家伙不得离开灵界1步，不然你父亲当日也不会……以前的事情已经过去了，几位老祖宗不要再内疚，而且我重活一世已经稳重许多，不会再发生以前那种事情了，你们放心吧。魔神，你当初可调查出什么了吗？双儿魂飞魄散，尸骨不存，神皇骨也消失无踪，但3个先帝全都矢口否认。无双现在身上没有神皇骨。什么神皇骨啊？双儿，神皇骨是你生下来便有的，有神皇骨者有成神的潜质，将来能列立神位，神皇骨也能被夺走，但肉身一死，神皇骨便会失去神性，只有从人的身上活生生的将心脏之上的神皇骨挖出，重新移到别人的身上，才能让此人夺走属于你的神位。皇叔，没事的，都已经过去了，等我恢复了记忆，就能知道是谁抢走了我的神皇骨，我会把神皇骨夺回来的。无双有神凤骨一事，没有几个人知道，冥王将此事瞒得密不透风，到底是谁挖走了无双的神皇骨呢？会不会就是3个先帝挖走了无双的神皇骨啊？敖古，你不知道3个先帝要神皇骨也没用，因为神皇骨只能生长在女子的身上，而且年龄超过了1万岁就不能移过去了。我们龙宫刚好有神皇骨的记录，当初冥王便是来龙宫查找关于神皇骨的一切信息，所以我们几个老家伙对此很清楚。3个先帝都有女儿啊，会不会他们身上都没有神皇骨？我一一看过了。这就奇了呀。几位老祖宗，我能否借阅龙宫关于神皇骨的书籍看看？当然没问题。无双啊，你们就在龙宫住下吧，龙宫安全，3位先帝也不敢闯进龙宫里来，就算你的身份暴露也不用担心。您放心，我不会让3个先帝发现我的身份的，若真是被人发现了身份，我就躲到龙宫里来，到时候您几位可别嫌弃无双啊。谁敢嫌弃，我第一个揍他。
几位老祖宗，你们是怎么看出我易容的？之前在战域，连大夏先帝都没能看出来。无双，你是吃了易容丹吧？我们都闻得出来。我的易容丹分明无色无味啊！你的易容丹是无色无味，但是易容丹发挥药效之后，融入了血脉之中，便有了气味，不过很轻，一般人闻不出来。那你们怎么就能确定这就是易容丹的味道呢？因为我们年轻那会儿经常吃易容丹，一闻就能闻出来。无双，你的易容丹还能再升级升级，你有什么不懂的可以问我，我刚好懂炼丹。什么刚好懂炼丹啊？他呀可是6品仙丹师，不过他说的不错，你若是有什么不懂的，倒是可以问问他。6品仙丹师不过是在炼丹一术上略有小成罢了，算不得什么。我曾经还见过比我更厉害的炼丹师，只可惜早早就陨落了。无双，你就在龙宫多待些时日，关于炼丹的知识，只要你想学呀，我一定倾囊相授。那就多谢四堂主了，我一定好好学。可是有什么事情耽搁了？藏书阁的周长老在门口阻拦了晚辈一番，所以耽误了点时间。他为何阻你啊？他说他怀疑我是偷了大堂主的钥匙，要偷走龙宫的藏书，所以以此借口阻挠我，不让我进去。如意，周成那边你敲打他几句吧。敖古，下回他若是再敢阻挠你，你就打他一顿吧。晚辈哪里能对周长老动手啊？四堂主，您别开玩笑了。没有开玩笑，不打一顿，他皮子痒，我不好出手，你替我打，到时候还有4位堂主给你撑腰。你就听四堂主的，下回那周昌再阻拦你，你打他一顿就是。他告状告到我们这里，我们都向着你。敖古知道了。无双，看完了吗？看完了。从今往后，不会再有人知道关于神皇谷的信息。但是无双，神皇谷是你生来就有的，你必须找回神皇谷，让神皇谷重归其位。您放心，我一定会找回前世记忆，到时候就能知道到底是谁夺了我的神皇谷，将神皇谷占为己有，我便会让他付出相应代价。几位老祖宗，你们知道我母亲是什么人吗？你们肯定知道我母亲是谁，快告诉我吧。无双啊，不是我们不告诉你，而是我们答应了你的父亲，不跟你提你母亲之事。你以前也对我们问过相同的问题，我们也没有说出来。为什么不能说呢？难道我的母亲是什么禁忌不成？还是说父亲与他决绝的老死不相往来，所以不让我知道母亲是什么人吗？你刚才也看到了，神皇谷只有2个强大的人生下的孩子才会有，但是也不是所有强结合的夫妻生下的孩子都会有神皇谷，所以神皇谷比至尊级别的神器更有价值，既能加快修炼，又能增强气运。你想要找神皇谷的下落，可以看看近几百年来有神进阶极快，气运滔天，且年龄和你相当。这样的人呢，有很大可能性就是夺走你的神皇谷之人。挖谷之仇，不共戴天。移植了神皇谷之后，有10年的适应阶段，这个阶段必须闭关融合。神皇谷如果不移植到人身上，可否有办法保存？神皇谷必须要立即转移到其他人的身上，否则就会神性全失。魔神，你的意思是仙界没有这样的人吗？晚辈一直有派人找这样的人的下落，但是没有一个人能与之前所说的对上号。这就怪了，他们大张旗鼓的弄走无双的神皇谷，又怎么会舍弃掉神皇谷呢？还有一种可能啊，神皇谷要10年才能彻底融合，这10年的时间，神皇谷可以先寄长在其他人的身上，只要还未融合，就能再重新转移到另外的人身上。没错，也有这个可能性。近几百年也没有出现过这样的人。皇叔，不用着急，这个人只要身上有我的神皇谷，总有一日我会找到他的。双儿，为父无用，不能给你把神皇谷找回来。
这有什么好自责的呀？我现在没有神皇骨，不也进阶的很快吗？再说了，是前世的我自己没有守住自己的神皇骨，被人挖骨杀死，也是我自己的错，与皇叔您有什么关系吗？3大先帝都没有拿走神皇骨，他们的子孙后代中没有人有神皇骨，包括夏琳公主，她年龄与你差不了多少，是最适合移植神皇骨的人，但她体内没有神皇骨。也许神皇骨已经废了吧？作废倒也罢，否则为夫一定要将夺走你神皇骨那个女人挫骨扬灰。一定将她挫骨扬灰。等地府建成了，我们就把她打入18层地狱，让她有受灵魂煎熬之苦。双儿，现在的你心里已经很强大了，本来我想再等1-2年，再带你去引荐。1-2年？不行，我太想找回前世的记忆了，我可等不了1-2年。皇叔，你早些带我去吧。好，等帮助严苛夺回严家家主之位，为夫就带你去引荐。爹爹，娘亲头不疼？小柔儿帮你吹吹。娘亲不疼，谢谢小柔儿哦。这里的骨头被挖走了，肯定很疼。小柔儿帮你摸一摸，摸一摸就不疼了，摸摸娘亲就不疼了。怎么了？就是感觉好像长了什么东西。皇叔，我的心脏上方多出了一块骨头。娘亲，爹爹，没事，爹爹问你，你刚刚是在给娘亲疗伤吗？我不知道，我只是想娘亲不痛。娘亲这里的骨头被坏人挖走了，娘亲一定很难受。小柔儿不想娘亲难受。娘亲不难受，而且你刚刚帮娘亲疗伤，娘亲被人挖走神骨的地方重新长出了神骨，这都是小柔儿的功劳呢。真的吗？妹妹太厉害了，娘亲，即使你的神皇骨被人夺走，你也依然能长出神皇骨，没有人能夺走属于你的东西。妹妹真棒啊！神皇骨居然能够长回来，真是匪夷所思。皇叔，你能确定这就是神皇骨吗？前世你的神皇骨便是生长在此处，呈金黄之色，带着一种玄奥的神性。如今你新长出的神骨也带着淡淡的神性，等它慢慢长成，一定也会变成金黄色。那如果还有一个女人身上有我的神皇骨，那岂不是等于这世上就有2块神皇骨了？会不会有冲突？一个时代只能有1块神皇骨，只要双儿你的神皇骨能够长成，另一块神皇骨就会渐渐失去神性。有妹妹在，娘亲的神骨一定能长成的。西西说的不错，双儿，神皇骨重新长出，属于你的，别人也挖不走。不过具体的还需要问问大堂主他们懂得比我们更多。大堂主，关于双儿的神皇骨您怎么看？这种情况连我都没有听说过，这简直是一大奇迹。如果无双以前的神皇骨作废了，那倒还好，但若无双以前的神皇骨真的被移植到了其他人的身上，必须要将对方的神皇骨挖出来才行，否则无双的神皇骨也无法长成。毕竟神骨只属于一个人，不能被2个人共同拥有啊。也就是说，那块神皇骨若是没有废掉，我的神皇骨想要长成，还是必须要把那个人找出来才行。的确是这个道理。你现在长出了神皇骨，反而还会加强另外那人的气运，因为这相当于2块神皇骨的作用叠加在了一起。看来我还是给旁人做嫁衣了。先等等看吧，看你的神皇骨还能不能长大，能不能给你带来不一样的气运。如果没有的话，你的那块神皇骨应该还在别人的身上，那你就得尽快将此人找到，挖出他的神皇骨了，否则他的神皇骨会通过你身上新的神皇骨而吸走你现在的气运，说不定你的好气运就会变成那个人的滔天气运。夺走了我的神皇骨，还要吸走我的气运，天底下可没有这么好的事。正是如此，这个人肯定能找得出来。今日多谢大堂主解惑，不过关于双儿重新长出神皇骨的事，还请您不要告诉别人。老夫必定守口如瓶。如意，我错了，你别不理我，我下回不刁难傲骨那个小辈了。
北冥叶，你来的正好，老身教你去炼丹。你要是没有事啊，就跟我去炼丹室吧。如意啊，你怎么能教这个小年轻炼丹呢？北冥叶是个炼丹的好苗子，我愿意指点他。你要是闲得慌，就跟着去吧。我是闲得慌，当然要去。晚辈闲着无事，也跟着一起见识见识四堂主的炼丹术吧。我答应应战，但我的修为比你们每个人都高，所以我会压制到和你们一样的修为跟你们比。谁先来？你赶紧把孙子接回来呀！孙子都那么大，我们竟然才知道有个孙子，你就不知道急吗？那个逆子故意躲着我，知道我会去石绝城，提前就带着我们的孙子离开了。他现在又带着孙子去了龙宫，还是龙宫的一个长老告诉我的。他们去龙宫做什么？什么时候回来呀？他与龙宫的几个堂主认识，应该是带着我们孙子去龙宫转一转吧。等从龙宫出来，肯定就会带着孙子来天宫了。哼！你对生儿不好，说不定生儿根本不准备带着孙子回来见你。他敢？那是我们天宫的血脉，岂能流落到外啊？不愧是我们的孙子，竟然一连打败了所有龙宫的同代天才。这有什么的？我们天宫的血脉自当凌驾于他人之上。那孩子叫玄熙吧，真是好名字，就是不知道他的母亲是什么人。当初是大祭司和韶华他们把申儿从小3000世界带回来的。韶华不是说申儿虽然在下界成了亲，但是没有子嗣吗？他要是没有子嗣，玄熙这孩子怎么来的？人人都说玄熙和莫深长得如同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证明他就是莫深的儿子。那么肯定是有人撒了谎。来人，宣大祭司。韶华，先帝先后已经猜到了。不用担心，他们只知道少主多出了一个儿子，并不知道其他。那孩子才10岁不到，竟然能够飞升仙界，将来必定是个人物。到时候父亲就说不知道这个孩子，其余的交给我。拜见先帝。韶华，本帝记得你去了石绝城，这么快就回来了？先帝，韶华在战域丢了天宫脸面，本不该回来。可是天宫是韶华的家，韶华无处可去，只能回家。本宫听闻你被人毁了容，可有此事啊？你的脸怎么烂成了这副模样？是我识人不清，本以为苍雷大师是仙界最厉害的4品仙丹师，想拉拢对方，让他来天宫当专属炼丹师，所以便答应帮他试用丹药。谁知你是为了天宫才帮那苍雷试用丹药的，你怎么这么傻呢？为了天宫，就是舍了韶华这条命，韶华也愿意。现在不过是毁了容，韶华不后悔，韶华只是担心自己丑陋的容貌让先帝和先后不喜。傻丫头，你是为了天宫才被毁了容，我们又怎么会嫌弃你？这是韶华前段日子从雪山神域找来的神药，你们把神药给少主服下吧，这样一来少主就能恢复神魂了。你之前去雪山神域竟然拿到了神药？韶华费尽千辛万苦，差点被邪僧杀死，从拿到了神药，从雪山神域中逃了出来。出来之后听到少主去石绝城参加招亲会的消息，便直接去了石绝城。谁知道还没来得及把神药送给少主，韶华就成了这副模样。韶华不敢以这副丑陋的模样去见少主，这神药还是由先帝先后转交给少主吧。只要少主能够好起来，韶华受再多苦也是心甘情愿的。太素玉蝉，没错，这是太素玉蝉。太素玉蝉可解千百种毒性，你为何不自己留着？少主代表的是整个天宫的未来，少主若是能够彻底恢复神魂，韶华就算死也是乐意至极的。韶华有心了，莫深他已经恢复了修为，神魂应该也已经恢复了。不过这仙药本帝先留着，等他回来看他还用不用得上，若是用不上，本帝就将这神药还于你。
本帝叫你们来，有一件事情很疑惑，你们必须如实说来，否则本帝将不顾往日情谊，绝不姑息。您尽管问，我们绝对不会说谎。我们对天宫忠心耿耿，岂会对您撒谎？您尽管问吧。我神他有个儿子叫龙玄熙，你们在下界可见过他？什么？少主有儿子？可是我们在下界的时候，并没有见到少主的儿子。怎么会呢？圣儿他亲口在石绝城招亲会上向大夏先帝承认，那个叫龙玄熙的孩子就是他的儿子。你们去了小3000世界，岂会没有见过他？可是我们的确没有见到少主的儿子，当时少主才刚和下界一个女人成亲，没有感情，也没有子嗣，会不会这其中有其他原因？比如说，这个孩子是少主在娶那个女人之前和其他女人生下的呢？少主不是已经没有了在小3000世界的记忆了吗？那个孩子真的是少主的吗？还是说少主已经恢复记忆了？本帝亲手抹除了他的记忆，他岂会记得小3000世界的事情？不过是那个孩子与他长得一模一样，父子俩应该有血缘的牵引，这是不会弄错的。看来那孩子有可能是申儿和其他女人生的孩子，不管这些了，只要是我们天宫的血脉就够了。再过几日，你们的少主和小主人就会回到天宫，你们要将天宫打扫得一尘不染，多准备些孩子爱吃爱玩的东西。你亲自去冥界一趟，找到那个女人，死了最好，若是没死，你明白的。属下明白，圣女放心，属下必定不辱使命。定禅尊者的墓，你可要再用点心，尽快找到具体位置，到时候绝对不会亏待于你。小三有天机罗盘在手，必定能够找到定禅尊者的陵墓，并且还能不费一兵一卒的将坟冢打开。可是盗墓的本事在仙界我若称第2，没人敢称第1。小三的本事大家是有目共睹的，当年你那个二叔好像叫吴德是吧？他的本事也不错，只可惜被人追杀，不知所踪了。我那二叔迂腐刻板的很，他虽然厉害，但是你们肯定不会喜欢他，因为他遵循祖训，直到无主之墓，且只取3留7，拿出来的东西还不够他买茶叶的。这种人不过是假正经罢了，这世上没有见到立而不动心的人，说到底，也许是他从来没有盗过好墓罢了。庆小姐出关了，太好了，姑姑闭关100年，终于出关了。你先去我的住处等着，我等会儿就回来。愚兄尽管去吧，不用管我。父亲，菲儿，你也来了。沁儿，神功可有练成啊？我赫连庆天资过人，这世上就没有我练不成的功法。你如今修为如何了？之前降下来数次天劫，为父不敢进去干扰到你。沁儿的修为已经是仙王境巅峰了，还是兄长厉害，一眼就看出小妹我的修为。太好了，姑姑真厉害！我现在才刚仙王修为，姑姑居然已经快要成为仙尊了。多少人卡在仙王巅峰，难以寸进一步。你以为仙尊是那么容易晋升的吗？父亲，你放心，我一定会像兄长一样，早日成为仙尊。我想这个日子并不远了。沁儿，进来。老祖宗定是知道我出关，要检查我的进步。父亲兄长，你们稍等片刻。沁儿闭关多年，实属家族一大喜事。如今沁儿神功已成，修为进展飞快，本家主将会举办一场盛大的宴会，邀请灵界的大家族参加，来庆贺沁儿出关。还是不要太张扬了，战与妖界、魔界现在都不安稳，不能让3位先帝对我们赫连家族有意见了。最近发生了什么事？仙界如今这般不太平了吗？怎么感觉是有人故意要搅得仙界不安生？
既然沁儿已经成功，就由你来演算仙界的未来。我们赫连家族也好及时采取措施，不能搅入仙界的纠纷之中。老祖宗也正有此意，父亲您大可放心，沁儿一定会好好推演。尽管我们赫连家族无需搅入纷争，但是若有人故意搅乱仙界，我们赫连家族也不能坐视不理。好，沁儿，你尽管去推演吧。你的出关宴会，为父一定给你办得漂漂亮亮的。到时候宴会上的东西一切都要最好的，免得让人觉得我们赫连家族太寒酸了。听说赫连家主已经给了家主邀请帖，到时候家主和少主都能去赫连家族参加沁小姐的出关宴会。真羡慕啊！要是我能出去就好了。沁小姐出手特别豪气，便是去吃一顿山珍海味也够了。真没出息！要我说啊，咱们的少主若是能娶到沁小姐就好了，那我们严家就能彻底起来了。少主和赫连鱼是好友，若是娶了沁小姐，岂不是赫连鱼的姑爷了？那不是少主吗？您从战域回来了？嘿，少主，最近北域有没有发生什么有意思的事情？最近发生的事情还不少。听说那个天宫的韶华圣女脸烂光了，特别丑。这件事本少主知道，真是可惜了韶华圣女那张如花似玉的脸了。以前她还对少主您爱答不理，现在就是倒贴给您，您也不会要。本少主岂会看是毁容的女人，送上门都不要。还有啊，就是灵天弟子有了儿子的事情，据说天宫的先帝和先后对灵天弟子的儿子很在意，看来是打算让其认祖归宗了。哥哥，小柔啊，以后帮你教训他，他马上就要倒霉了。少主，您没事吧？怎么会这样？少主，我们帮您拔出来。别过来！你们两人一定是被收买的奸细，想杀本少主灭口。少主，我们不会杀你，刚才是误会。发生了何事？父亲，这两个老东西要杀我，快杀了他们！肯定有问题！你当时为什么要下跪？可知现在外面的人是怎么说你的？都说你是个没骨气的软骨头，于是就跪地求饶。我当时也没想跪啊，不知道为什么这一路是一直摔跤，我也控制不住啊。这件事你要牢牢记在心底，以后再也不要丢我的人了。还有昨日那桌生面孔，你下回若是看见了，立即告诉为父。现在你要做好准备，5日之后是赫连沁小姐的出关宴会，你必须好好的和赫连家族后代打好关系，尤其是赫连鱼。以后你若是想成为严家的家主，就必须获得赫连家族的支持。你放心吧。不过严科两夫妻的事情您怎么解决？这件事你不用操心，等拿到了功法，为父就会送他们一家人上西天。你准备准备吧，一定挑选出最合适的贺礼送给沁小姐。先帝先后，殿下回来了。本帝身为长辈，哪有本帝出去迎接的道理啊？你也不能去，不能让那孽子觉得我们有多稀罕他。你不去就不去，拉住我做什么？我要去见我那乖孙，你不去可别后悔。不行，那孽子喜欢得寸进尺，不能让他察觉到我们的心思，到时候要反了天了。母后，生儿啊，这些都是你的朋友。他是北冥家族的北冥叶，来仙界游玩一段时间。这是龙宫的六堂主，这是吴家的吴老大，这是我在下界的外祖父母，这是我下界妻子的弟弟妹妹。下界的外祖父母，下界妻子的弟弟妹妹。生儿，你有下界的记忆了。儿子并不记得转世之后的事，但是这并不妨碍儿子认识他们吧？多亏了他们，我才能见到我自己的儿子。 你不去就不去，拉住我做什么？我要去见我那乖孙，你不去可别后悔。不行，那孽子喜欢得寸进尺，不能让他察觉到我们的心思，到时候要反了天了。 儿子，并不妨碍儿子认识他们吧？多亏了他们，我才能见到我自己的儿子。
您是玄熙的祖母吗？是啊，你叫龙玄熙是吗？祖母见到你太高兴了，祖母给你准备了很多东西，一定有你喜欢的。谢谢祖母。西西啊，你年纪轻轻就能打败龙宫天才，祖母以你为荣。改天祖母啊，把北域的小天才全部叫来，让他们全部向你学习，以你为榜样。走，西西，你祖父还等着呢，我们去见你祖父。见过贤弟。孽子，你终于舍得回来了。你是把天宫当成客栈还是什么？想来住几天就住几天。既然没什么事，我就带他们去休息了。站住！他就是你在下界域旁的女人生的儿子。你这是什么语气？好好说话，别吓到孙子。本帝的意思是，他就是本帝的孙子吗？是，你要不想认也无所谓，我只是带他来北域转一转。放屁！他是我龙九幽的孙子，本帝怎么可能不认他？还不错，不愧是我天宫血脉。多亏了他们，我们的孙子才能来到仙界，找到深儿。既然你们来了，正好，本座要问一件事：与龙墨深生下玄虚的女人是谁？是他在下界的妻子吗？先帝劫走姐夫的时候，难道不知道姐夫在下界的情况吗？本帝自然不知。身为姐夫的父亲，看来先帝你似乎对姐夫并没有太多的关心。你们派人让姐夫与姐姐仙凡分离，还对姐姐腹中的胎儿动手。我看你们似乎并不太喜欢你们的孙儿吧？你在说什么？本帝派出去的人只带走了龙墨神，不可能对一个孕妇动手。更何况他们说你姐姐与龙墨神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的新婚夫妻，没有感情基础。是你姐姐贪得无厌，得知龙墨深乃仙界之人后，贪婪的要走了仙丹的物，然后与龙墨深合离。好一个合离，好一个贪得无厌。看来你们是被人骗了。我姐姐与姐夫感情深厚，伉俪情深，西西便是两个人爱情的结晶。什么新婚夫妇，他们都成亲好多年了。没错。雪溪，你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舅舅他们说的不错，爹爹和娘亲很相爱，当时娘亲肚子里还怀了妹妹，是一个戴着面纱拿着古琴的女人和几个男人从天而降，以娘亲的性命威胁爹爹，让爹爹跟他们去仙界。爹爹让他们起誓，不要他们伤害娘亲，但是那个戴面纱的女人去而复返，抓住了誓言中的漏洞，用古琴伤害了娘亲腹中的妹妹，然后扬长而去。什么？叫大祭司和韶华圣女滚过来！你们跟本帝老实交代，你们去下界接你们殿下的时候，到底做了什么？我什么都没做呀，都是按照您的吩咐，将少主带回了天宫呀。按照本帝的吩咐，本帝可从来没有吩咐过让你伤害无辜女子腹中的孩子，那是我天宫的血脉，你好大的胆子！先帝，韶华怎么听不懂您的意思？是不是你们弄错了？我亲眼看见你伤了我娘亲腹中的妹妹，你不必再装模作样，你就是化成了灰，我也认识你。你年纪轻轻可不能撒谎，我怎么可能做出这种事情来？少主，你要相信韶华，韶华根本没有伤人。你的意思是我儿子在故意栽赃嫁祸你，为什么呢？我不知道你们为什么要陷害我，我明明只是将少主接回了仙界，为什么要身上背上这么重的罪名？你说你亲眼看见我伤害你娘腹中孩子，那你有什么证据？说不定这其中有什么误会。你们狡辩不认也罢，先不说这个，方才祖父告诉我们，你说我爹爹和娘亲是新婚夫妻，没有子嗣，那我是哪儿来的？我的舅舅和曾外祖父母都在这里，他们全部都可以证明我爹爹和娘亲相爱很多年，而你破坏了这一切。我真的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你我无冤无仇，从来没有见过，你为什么要将这莫须有的罪名安在我的身上？先帝先后，韶华从来没有做过这种事情，韶华是绝对不会承认的。你不承认也无所谓，你的属下会交代一切，把端木护法带进来。端木护法，他不是韶华身边的人吗？他知道少华圣女这些年都做了什么坏事吗？少主，你怎么能这样对我？我们青梅竹马长大，就算你不回应我的心意，也不能这样抹黑诬陷我。你要是不喜欢我走就是。先后，你不能眼睁睁看着他们这样对我。本宫只想知道一个真相，若是错怪了你，本宫事后会亲自向你道歉。你为什么要去冥界？
韶华圣女派我去冥界，让我杀了殿下在下界的妻子。你说什么？轩儿在下界的妻子已经飞升了，怎么会在冥界？1年前，殿下下界的妻子就跟着飞升来了仙界。为了不让那个女人找到殿下，韶华圣女收买了仙界的接引使，让仙界接引使将其传送到了冥界。因为冥界太混乱，鱼龙混杂，那个女人很容易就死在那里。那个女人现在人呢？已经死了。死了？死了？死了好啊。自己说吧。先帝先后殿下，我们错了，我们不该被大祭司和韶华圣女收买，我们什么都说，求您开恩呐！说，本帝要你们一字不漏。我们奉您之命将殿下带回天宫，之后韶华圣女说她掉了东西要回去拿，我们便猜到她的心思。大祭司给了我们好处，我们将这件事隐瞒了下来。实际上我们下去之后根本不知道殿下在下界的身份和家庭情况，也没有打听，因为韶华圣女觉得下界的人都是蝼蚁，不值一提。好你个韶华圣女，好你个大祭司，你现在还如何狡辩？本帝这般信任你，从未想过怀疑你，你让本帝太失望了。贤弟，这件事儿全是我的主意，不怪韶华，是我想韶华嫁给殿下，所以动了歪心思。本帝若是想让她嫁给龙墨神，早就下旨了。到底是什么让你产生了这种不切实际的心思？是，您说的对，是我们的想法不切实际。贤弟，请您恕罪，原谅我为了女儿的一腔爱意，酿成了大错呀。可笑！明明是你女儿动手伤我姐姐腹中胎儿，根本不是你。你为她揽下所有罪责有用吗？罪人就活该受到惩罚。是我指使他做的，我以为只要杀了殿下在下界的妻子，就能让殿下与下界的一切划清界限。贤弟，这一切都是我的错，还请您看在我这么多年为天宫兢兢业业的份上，饶恕了小女吧。不对劲，这个韶华圣女很不对劲。大祭司真的是自愿去死，还是有其他什么原因？以他的能力，不可能得到太苏一禅这种神药。你的意思是，他很有可能和邪佛勾结在一起，被邪佛带走，离开了北域？不一定离开了北域，如果邪佛的手已经伸到了灵界，恐怕邪佛是为了定禅尊者的陵墓而来。定禅尊者，明天赫连家族的宴会，你同我一块去。好啊。祖父，您联系下文弟子了吗？自然。下文弟子答应下来了吗？战宇现在不仅得罪了魔界，就连千星仙帝也对大夏仙帝有意见，可谓是两面受敌。咱们赫连家抛出了橄榄枝，他也不可能推开这个机遇。祖父的意思是，下文弟子答应了。太好了，姑姑一定很开心。父亲，赶快过来！姑姑，您怎么了？姐儿，是不是推算到什么了？父亲，仙界要乱了，要大乱！仙界如何大乱？我们赫连家族可否受到牵连？我看得不清楚，我只印象深刻的看到北轩仙帝惨死，魔界分崩离析，毁于一旦，仙界再无魔界。北轩仙帝怎么死的？被谁杀的？我不知道，我看不清，其余的我全都看不清。你告诉为父，我们赫连家族将来如何呀？血，全是血。去见老祖宗。你们最好是有要紧的事儿，否则……老祖，您息怒，小辈过来的确是有要紧的事，关系到赫连家族的存亡。将你垂眼所看到的一切，一字不漏地说给老祖听。妖界今后会易主，有一个年轻的妖族会统领妖界，号召天下妖族。是谁啊？我没见过他，面容有点模糊，但如果见到真人，我应该能够认出来。应该是妖界的那个新妖王。本以为千星仙帝能够稳稳地统领妖界，没想到这样看来，那个从下界飞升上来的新妖王的确有点本事。祖父，我们可以趁现在他还没有强大起来，把他拉拢过来。还有呢？全是血，我看到我们家族血流成河，有人来复仇了。倩儿，你说清楚，为什么觉得是有人来复仇啊？
我不知道，这是一种预感，有人来复仇了。老祖，姑姑她没事吧？他这段记忆已经被清除，你们不得在他面前提起此事，否则他的灵魂将有可能会受损。怎么会这样？千儿眼推出的东西太逆天，且关系到我们赫连家族的将来，他看到的东西足以摧毁他的心智。老祖说的对，只有抹除掉千儿这段记忆，他才不会受到影响，否则这辈子想进阶都难。我不信我们赫连家族将来会这么惨，我们可是仙界除天宫外最强大的家族，谁能将我们家族覆灭？老祖可知道我们家族有什么劲敌会来复仇吗？去小3000世界的苍冥大陆找找有没有瑶池后人。是那位金才艳艳的瑶池仙子的后人吗？没错，就是他。如果下界有人继承了他的传承，你就派人杀了他，一个不留。等等，仙界可有出现能召唤仙兽之人？以前有过，不过按照您的规矩，全部被我们杀死。很好，若是再有，必然杀无赦。走吧。姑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下文弟子将会来家族参加您的出关宴会，您的心思大概要如愿了。真的？臭小子，你别打趣我。我怎么会打趣姑姑呢？我说的是真的。现在大夏皇朝有些混乱，下文弟子能够分出心神来参加您的宴会，说明他有和咱们家族合作的意思。他又不是不知道您的心意，所以您放心，您一定能够得偿所愿的。我得去好好挑挑，明天宴会上穿什么衣裳，戴什么首饰。这件紫色的好看，适合我们西西，衬得西西更加贵气。本座觉得那件月白色的好看，明明是紫色，更适合西西一些。都还行，有什么好挑的？怎么说话？西西，明天就穿这一套，好不好啊？好，祖母挑的我都喜欢。祖母，祖父是不是生气了？要不还是换成月白色这套吧，我觉得也挺好看的。别理这个糟老头子，走，祖母啊，带你挑仙器去。皇叔，你们天宫的蟠桃都快要被先帝先后送完了。不用理他们，他们挺喜欢我的。如果我现在要玉玺，他们肯定会给我。不着急。如果妹妹在这里，他们肯定会更喜欢妹妹。嘘，即使已经补了姐姐，这个话也不能再说了。我不会再说了。我先回去了。去吧，明天下午一块去赫连家族。姑姑，您来了。下文弟子什么时候到？下文弟子身边的人来报，说下文弟子马上就到了。太好了，我已经很多年没有见过他了。东方韵儿，贺林瑜，你这么羞做什么？我代表了东方家族来你家祝贺，你就是这种态度？你要是不欢迎呢？本小姐这就回去禀报家族，说你们赫连家族不欢迎我们东方家族前来贺礼。赫连家族怎么会不欢迎你们东方家族呢？欢迎，欢迎的很呢。可是你的目光好像要吃人，是真的欢迎吗？为什么都不笑一笑呢？原来你会笑啊，我还以为你不会笑呢，以后可要多笑笑哦。原来您就是龙宫的六堂主，失敬失敬。本堂主正好在北域，特来你们赫连家族庆贺一番，恭喜了，欢迎欢迎。这两位是？这两位是本堂主最喜欢的小辈，特地带他们过来长长见识。欢迎你们，我亲自送你们进去入座吧。不用了，我们自己进去就行了，无需麻烦。你们跟我走吧，这赫连家族我来了很多次了，早就熟门熟路了。那就多谢这位小姑娘了。大夏王朝下文弟子来贺。哎，下文弟子竟然也会过来。
下文弟子能在百忙之中抽出空来给我祝贺，我真是感动不已。我也是在百忙之中抽空来参加你的出关宴会啊，怎么没见赫连姑姑你感动呢？你们能来参加本小姐的出关宴会，本小姐是很感动的。但是下文弟子不同，他远道而来，族中又事多，我本来便一直期待着他的到来，一时便激动了些。日理万机的大夏太子竟也有空来北域？怎么杀死北玄圣劫的人找到了？啊，是凌天弟子，我最喜欢的人就是凌天弟子。还有冥界公主了，这小姑娘说话能不能不大喘气儿啊？看来凌天弟子已经带着你的儿子认祖归宗，还要恭喜你一声。什么？凌天弟子真的有儿子啦？哼，负心汉，话本都是骗人的。我们走。那姑娘的话倒是说的不错。两位弟子的到来真是令家族蓬荜生辉，我亲自带你们去席上落座吧。北冥夜，你过来我们赫连家族干什么？怎么本尊不能带好友过来？可以，当然可以。北冥夜是凌天弟子带来的，可是这两个人呢？你们难道也想混进去不成？赫连家族的宴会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混进来的。咦，这个小男孩不是严家主脉的人吗？哼，亲爱的侄子，怎么嘴巴吃了屎了？看见二叔都不会叫了。吴德，你已经不是我们吴家人，更不是我二叔。你别忘了你当年做过什么事，让吴家颜面尽失。我是看在往日的情面上，不将那几个大家族叫来，否则今日就休想逃脱。原来你就是吴德，你走吧，赫连家族不欢迎你这种卑鄙之人。嘴真臭啊！你干什么？本尊倒要看看你们谁敢动手。赫连宇，吴德是本尊的好友，你对他出言不逊，就是对本尊出言不逊。这一巴掌只是给你提个醒，不要再有下回。吴小三，二叔我替你顶了那么多年的罪，背负了这么久的骂名，二叔这回回来啊，是来慢慢算账的。你胡说什么？吴德，你别以为你这样嫁祸给我，就有人相信你。那件事只有你这种人才做得出来。事实胜于雄辩，吴小三，万事万物有因果，做过的恶事总有一天会得到惩罚。你才会受到惩罚，你等着吧。思颖，我们走吧。下文弟子，我们也进去吧。其实赫连家族的确有召唤和驱使仙兽的能力，但是靠的却是短暂的契约。这种契约会让仙兽暂时失去灵智。看这些仙兽发红的眼睛，便能知道了，他们并没有自由的思想，就像是被人控制的傀儡。凌天弟子竟然来了！哎，那个小男孩就是凌天弟子的儿子吧？长得和凌天弟子真像，小小年纪就已经有这番气势，将来前途不可限量啊！山无棱，天地合，乃敢与君绝。冥界公主逝去不过短短700年，他就另娶妻生子，真叫人不齿，负心汉。姑娘，你是不是画本看多了？什么山无棱，天地合，你才敢与君绝的？东方小姐，你为什么喜欢冥界公主啊？你是谁啊？我凭什么告诉你？不瞒你说，其实我也是冥界公主的忠实拥护者。真的？你也喜欢冥界公主啊？当然。我当然喜欢我自己了。我跟你讲，我最喜欢冥界公主了，我将来一定要成为和她一样强大的人。你会的。我以为冥界公主和凌天弟子的爱情是誓死不渝的。我曾经喜欢凌天弟子，是因为他为了冥界不顾一切。他死后，他寻找他消散的神魂，寻找了无数年，后来又消失了那么多年。可是这才过了这么点时间，他就忘了冥界公主，与其他的女人生了儿子。我也很喜欢冥界公主啊！我也喜欢冥界公主。我也挺喜欢的。你娘亲是谁啊？我娘亲已经不在了。对不起啊。没关系，我娘亲从小就教育我要坚强。夏文哥哥，凌天弟子都已经从过去的悲伤中走出来了，妻儿希望你也能走出来，拥有崭新的人生，没有谁是取代不了的。
今日大家能来参加小女的出关宴会，我们鹤林家族真是蓬荜生辉呀！能来鹤林家族见识见识，也是我们的荣幸。贵家族的手柄，我等只能仰望。今日有幸前来，当真三生有幸啊！还要多谢鹤林家主的盛情招待。本家主就沁儿这么一个小女儿，从小到大都宠惯了。她这次出关，不仅修为高涨，而且还练成了神功，乃是五族之喜，这才忍不住邀请大家同乐。不知沁小姐究竟修成了什么神功？小女不才，花了足足几百年，才终于练成了元始大推演术，能推算古今，推算命运。沁小姐既然能力如此出众，不如帮本殿下推演一番如何？不可。弟子气运滔天，小女的修为还没到仙尊境界，强行推演会伤及身体。要不然让沁小姐来推演一下犬子的将来吧。能成为沁小姐第一个推演的人，烟雨真是三生有幸。沁小姐，您需要什么只管说，我一定好好配合。自取其辱！刚才是谁在说话？什么意思？原来是天宫的小殿下，你刚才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当然是字面上的意思啊！你若是不理解，我可以给你解释解释。我是不理解，我找沁小姐推演我的将来，为何小殿下说我是自取其辱？难道小殿下知道我的未来不成？我不会推演，但是呢，我知道你这种人是不会有好下场的。待会儿让所有人都知道了你的下场，你还怎么做人呢？我也是为了你好，你还是别推演了吧。顶天弟子，你的儿子说这话有点过分了，不过童言无忌，犬子倒是也不会与他计较。本尊儿子的话就是本尊的话，严家主若是觉得过分，大可让耳朵聋掉，自然就听不到了。弟子误会了，严某没有对小殿下不尊敬的意思。凌天弟子也是爱子心切，我们都能理解。要不咱们就换个人再推演？不用，就在他身上推演，让他知道自己的下场，才会有自知之明。本小姐今日第一次给人推演，大家既然都在场，那么本小姐就将言语的未来透射给大家看。这是怎么回事？我儿怎么会身首分离呀？言语的死期在1个月内，他会死在被他玩弄过的女人手中。不可能，我不可能死，更不可能会死在我玩弄过的女人手里。就你玩弄女人，活该你有这么一天。年轻人哪能不欠下风流债的？颜宇，你现在知错再改也来得及。既然沁儿推算出了你将来会死在女人之手，你只需要防备就能躲过这一劫。这便是沁儿这项能力的强大所在，能够改变一个人本来的结局。家主说的不错，沁小姐的能力就是能令人逆天改命，颜宇绝对不会辜负沁小姐的美意。小鱼，我怎么感觉我的身体出了些问题？姑姑，你想多了，你才闭关出来，怎么可能会出问题？一定是您还不太熟练，等您以后更熟练些就好了。你说的没错，我才闭关出来，怎么会有问题？之前也见了老祖，说是有问题，老祖一眼就能看出。等我熟练些了，再为小鱼推演推演，看你什么时候娶妻。谢谢姑姑，但是您今日还是先不要推演，而且老祖也说过，大推演术这等逆天之术，尽量不要用在自己和亲人身上，否则有可能会遭天谴，您一定要多加小心呢。知道了。我说的，你听到了没有？那我们说好了，我到时候去战场就去找你。夏文哥哥，刚刚你跟东方玉儿那丫头说什么呢？没说什么。夏文哥哥，你怎么喝了这么多酒？你有什么不开心的事情可以和沁儿说呀？跟你有什么好说的？你已经经常说无双坏话，你以为本殿下不知道？夏文，你变了。你为了一个死去多年的女人，变成了现在这番模样。为了一个死去的女人，这般伤一个喜欢你的人的心，你觉得值得吗？那个女人早已神魂俱灭，死在你父亲及千星仙帝和北玄仙帝手里。你这样，他根本看不见。就连凌天弟子都已经娶妻生子，为什么你不行？本家主的女儿天赋惊人，将来会嫁给一位强大的天之骄子。原本本家主就没打算把沁儿嫁给夏文弟子，夏文弟子也不必觉得困扰，慢走不送。
把女儿倒贴给下文弟子，下文弟子都不会要。你一个小辈屡次三番顶撞长辈，你的家教哪儿去了？东方家主若是知道你这般骄纵任性，定然会给你家法伺候。你不用在我面前提我祖父，他也管不了我。更何况我们东方家族的家法关你什么事？你未免也管得太宽了。好你个大胆小辈，真是吃了雄心豹子胆，敢对本家主说这种话！本家主不给你一点教训，你就真不知天高地厚了。赫连家族的这次宴会真是让本尊大开眼界，下次你们赫连家族有什么宴会，不必再给天宫发帖，本殿不想带着一身臭味回去。笑死我了！哎，你们看到没有？赫连鱼、赫连庆他们头上的鸟粪，好恶心啊！你们怎么都不笑啊？难道不好笑吗？哈哈哈，是好笑，对吧？真的是太好笑了。你家在哪里？我们送你回去吧。不用啦，我自己回去就行。你们不用担心，出了赫连家族的门，赫连家主就没有理由再找我的麻烦。那你早些回去吧。再见。你们都是好人，还有凌天弟子，是我对你有偏见。不过你也的确背叛了冥界公主，我还是会对你有偏见的。喝闷酒有什么意思啊？我陪你喝啊。啥的，一边去。哎呀，你这样喝酒太浪费了，喝酒要慢慢喝，一个人喝酒多没趣啊！来，看在你喜欢冥界公主的份上，我陪你。我偷偷跟你讲，我可是千杯不醉呢。好辣呀！这什么酒啊？你走吧，我不需要人陪。我知道你肯定在想冥界公主，其实我也想她。我长大之后就特别想见她，甚至已经做好了去冥界投奔她的准备了。结果传来了冥王陨落的消息，我被祖父关在了密室里，他不让我去冥界，他觉得我是去送死。过了很长时间，我终于被他放出来。我以为他让我去冥界，没想到他告诉我冥界公主死了。我从来没有想过那样强大的冥界公主会死得那么突然，而且还是神魂俱灭，连投胎转世的机会都没有。我能做的就是记住她，缅怀她。悄悄告诉你啊，我一定会去冥界的。等我强大了，我要帮他重建冥界。虽然我的能力微不足道，但我有漫长的岁月可以去做这件事情。金冠王已经出关了。什么？你说真的？金冠王真的出关了吗？太好了，再过几年我就去冥界，这回谁也拦不住我。怎么这么晚才回来？东方月儿喝多了，属下亲眼看到下文弟子送他回了东方家族，才回来复命的。下文弟子送东方月儿回去的。东方月儿还喝醉了。东方月儿这姑娘心也太大了，怎么能在外面随随便便就喝醉呢？她难道忘了她刚得罪了赫连家族吗？吴小三有天机罗盘，能迅速的找到具体位置，倒也不稀奇。不过他有天机罗盘在，说不定也能很快打开陵墓啊！哎呀，老道不怕他打开陵墓，怕就怕他沾染了不好的因果，连累整个吴家。吴小三打不开定禅尊者墓，他试过了。没错，他用天机罗盘试过了，一连数次都没能打开。赫连家族已经在采取其他手段，天机罗盘都打不开，定禅尊者墓果然邪门啊！一个墓能有多邪门？双儿，海兰国的那具精美你还记得吗？当然记得啊。定禅尊者当初死得那么诡异，他的尸体很有可能变成比精美更恐怖的东西，比如旱魃、银钩这一类的强大精怪。定禅尊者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百万年前，定禅尊者是神域雪山的统治者，修为堪比先帝。他为人如何，我们无法定论，因为他还活着的时候，并没有做出什么伤天害理的事。佛门弟子暴毙，也是在他失踪死亡之后发生的。那赫连家族非要打开定禅尊者的墓，到时候会惹出麻烦怎么办？
不如这样，我们先把吴小三的天机罗盘抢来，然后老道，你看你能不能打开定禅尊者的墓？如果能打开，我们就将里面的宝物转移，这也算没有破坏和盗走墓中之物，不会染上因果。那行，就这样做。他吴小三不能用天机罗盘打开陵墓，老道我肯定行啊。我相信你，吴小三的天机罗盘我们帮你抢回来，它本来就是老道你的，你用起来肯定会得心应手。这天机罗盘是他从老道手里骗走的，老道要自己亲手拿回来。吴小三现在回了赫连家族，我已经以你的名义给他发了邀请帖，他不会出来的。吴小三性格多疑，我用了激将法约他斗法，已经在整个北域广而告之，明日就是你们斗法之时。什么？吴小三已经应战了，怎么样，老道，你有没有把握？你对老道我也太没信心了。老道别的地方没有本事，但是说起盗墓，老道是吴家1000年来出的第一个天才。吴小三那小犊子是老道侄子，当年还是老道指点他的，他跟老道斗法简直就是自取其辱啊。吴小三犹豫了大半天，终于答应了挑战。他肯定倚仗着天机罗盘，所以敢答应挑战喽。是啊，老道，天机罗盘的大名连我都听过，吴小三有天机罗盘，你能不能赢啊？天机罗盘在他手里根本发挥不出一半的作用，老道我有把握。你们盗墓斗法到底该怎么斗啊？寻龙点穴、开棺寻宝等都可以斗，待会儿吴小三就应该派人传消息过来了。我们盗墓世家斗法规则都是由晚辈定。哦，原来如此。不孝子孙，怎么了？他竟然拿吴家老祖的陵墓来赌，谁能先打开老祖的陵墓，谁才算斗法胜利。吴小三说不定就是看准了你忠孝的性格，故意给你出了这道难题。知人不达目的不择手段，是个狠人。你们吴家老祖的陵墓好打开吗？当然不好打开，里面机关阵法无数，全是老祖宗自己设置的。你有把握吗？当然。那啥，当年老道我年少无知时，自诩高手寂寞如雪，老祖宗的陵墓号称最难打开，老道我偷偷研究了很多年，要打开老道还是信手拈来的。你们别笑啊，老道我虽然研究了很久，也有把握打开，但是老道不是吴小三这种不忠不孝之人，从来没有想过真的去打开老祖宗的墓。你吴家面临劫难，吴小三就是你吴家的祸根，你们老祖宗若是知晓你的举动是为了救吴家，他会怪你打开他的墓。没错，说不定啊，你们吴家的老祖宗早就算到会有这一天，到时候呢，直接天降正义一个机关，干死了吴小三这个鳖孙呢。你们说的有道理，老道是为了吴家的将来，老祖宗若是知道，定不会怪老道。无量天尊，没想到老道也有要掘自家祖坟的这一天。吴小三，你这是大不孝，大不孝啊！岂能以家族老祖宗的陵墓来斗法？吴小三，你不能这么做。我吴小三为了家族的荣耀，这些年付出了多少？难道你们看不见吗？我也不想这样做的，都怪吴德那个狗东西，在外面散布谣言，说当年掘人祖坟挖掘布施的不是他，而是我。可笑，那明明是他做的，否则吴家也不会将他赶出家族。为了嫁祸给我，他这2日让天宫的人散布的人尽皆知。现在别人看我的眼神都带着质疑，我答应与他斗法，就是为了洗刷自己的冤屈。他说他比我强，我要看看谁才是仙界盗墓第一人。这就是你拿家族老祖宗坟斗法的原因。凌天弟子，我是为了光明正大的让吴德知道他永远不可能赢我。你怎么不说你为了赢老道，故意拿老祖宗的坟墓斗法？你知道老道我心中还记挂着吴家，故意这样做是想让老道放弃。吴德，你在胡说什么？你一个被逐出家门的耻辱之辈，有什么资格约我斗法？我答应斗法不过是为了让凌天弟子看清楚你是个什么样的人。本尊看得很清楚，倒是你吴小三，你做了什么自己心里没点数吗？我什么都没有做，这一切都是吴德编造的谎言。凌天弟子，你是被他给骗了，大家都不要被吴德这个老东西给骗了，他就是这样撒谎成性，令家族蒙羞之人。
当年老道教你法术，教你一切，也教你做人。可是你现在的为人，太让老道失望，你就是家族的老鼠屎。你不用颠倒黑白，小三这些年为家族做了很多贡献，并不是你一两句谣言就能把脏水泼到他身上。你们不必多说，准备斗法吧，谁输了谁就跪下磕头道歉。哼哼，大哥，吴小三有你这个无能却自私自利的父亲，才有了今日吴家遭到的报应，你也难辞其咎。老道跟你们也没什么好说的，就当当年的一腔好心都为了狗。斗法就斗法，老祖宗若是知道老道我今日是为家族除害，定不会责怪于老道。好，老道好样的，本公子已在水中月包了场为你庆贺。半个时辰后灿儿仙子就要开唱了，你速战速决哈。老道早就听闻了灿儿仙子的大名，北冥小道友，你放心，半个时辰老道一定搞定。你这个家伙的耻辱只会狠狠败在我的手下，等会儿跟我磕头下跪吧。吴哲，你已经被逐出了吴家，多亏了我吴小三，你才能来到这里，但这将是你这辈子最后一次接触到吴家列祖列宗的墓，以后你休想再踏进吴家半步。老道懒得与你这无知小辈说话，老道待会儿还要去听灿儿仙子唱曲儿，别浪费时间了，去听黄泉曲儿吧。谁破解的机关最多，谁能从最上面打开就是谁赢。你老了，看来骨头都松了，有我在，你连动手的机会都没有。是吗？他竟然打开了老祖宗的墓，吴德太厉害了！不可能，绝不可能，这是假的！你输了，你的能力是老道我教你的，看来这么多年过去了，你半点长进都没有，真让人失望啊！你作弊！你不可能打开老祖宗的坟墓的！真没意思。没想到老道这般厉害，倒是出乎意料。西西，待会儿祖母带你出去玩吧。吴小三口吐真言，说出当初的真相。当年就是我故意盗了柳家、徐家、王家的大家族的墓，并故意将他们的祖辈的尸骨丢去了采起脚暴尸又走了。凭什么你一个人在家族里大放异彩，把我爹压得死死的？我故意去盗了几个大家族的墓，用的都是你教我的法术，为的就是嫁祸给你。不过那几个大家族的坟墓倒是陪葬了不少好东西，我转手就卖了一笔巨款，然后用了一小部分去买佣兵组织悬赏杀你。只是没想到你运气不错，居然逃过了那么多人的追杀。但我毫不在意，你虽是我的长辈，但是在我眼里你吊儿郎当，难成大器，永远在我翻身的机会。住口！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胡话？我没有说胡话，那件事的确是我吴小三做的。为了将吴德赶出家族，有他在，我爹永远不可能当上家主。你到底在说什么？老道还以为你永远不会承认，现在看来你还是有点担当的。既然你都说真话了，那老道问你，天机罗盘是不是你偷的老道的？你放屁！没错，就是我偷的。你承认就好，那么物归原主。天机罗盘是我的。灵天弟子，您这样夺取人的宝物似乎不太可取吧？即使先帝先后在此，也不能做出这种事来。人家吴小三都自己承认他的天机罗盘是偷来的，现在申哥出手是让天机罗盘物归原主。你搞不清楚状况就不要说话，免得在众人面前凸显你的无知。你，小叶说的不错，吴小三既然已经承认了他的罪行，那么天机罗盘就该物归原主。仙后居然也来了。仙后，吴小三应该是魔怔了才会说出这些话来，这肯定不是他的本意。晚辈觉得吴德长老应该把天机罗盘还回来，等事情具体弄清楚真相之后，再来判定天机罗盘到底该归谁。吴小三，本宫问你，这天机罗盘到底是不是你在吴德那里偷来的？这是属于我的，不是偷的。这是我偷来的，凭什么他一个吊儿郎当的窝囊废能够得到这般宝贝？只有我吴小三才配得上天机罗盘。北冥夜，
你输了就该跪地磕头，本公子这是好心提醒你一声，不用谢。无量天尊，时至今日，皆是你咎由自取。吴小三这样的人，在家族之中，只会连累子孙后代。该如何处置他们父子二人，看你们了。老道话已至此，吴德留下吧，吴家需要你啊！老道已经是被驱逐出家门之人，没有再回去的道理。无量天尊，老道要去看灿儿仙子唱小曲儿去了，后会有期。于哥，救我！现在只有你能救我了。于哥，别走啊！我们想办法把天界罗盘拿来，我还能帮赫连家族找到很大的墓的。没想到现在的美人弟弟也是个妻管严了。好吧，皇叔啊，也是半斤八两，都只爱看妻子，不爱看别的女人。主子，赫连宇带着吴小三前来赔罪了。不见啊，慢着，反正闲着无事，咱就当看笑话了。离天弟子，我们是来赔罪的。行了行了，滚吧！你他妈有病！刚进来就赶我们走。于哥，您方才也看到了吧？灿儿仙子可真美，果然同传闻中的国色天香啊！她的曲儿的确好听，但是容貌还不如另外一个女人。是啊，我长这么大就没见过这般容貌精致的女子，只有于哥这样优秀的男人才配有这样绝色的女子。于哥，我一定会帮你想办法得到这个女人。那个小白脸没有任何背景，怎么比得上你？是个女人都会选择于哥这样的男人。不过吴三小，你可别忘了，天机罗盘你得抢回来。当然，于哥放心，天机罗盘一定是我吴小三的。说吧，你有什么目的？公子，你在说什么呀？小女子不懂。你有什么目的？说来听听，说不定本公子会帮你啊。小女子真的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小女子只是一个端茶倒水的丫鬟，哪有什么目的呀？公子，您看错了。不说就逐出去。哎，别，人家姑娘也是个可怜人，定是有什么难言之隐。主子，这位姑娘叫青梦，是前几天才进水中月的。她做事伶俐，且修为不差，我便把她留在了身边，让她做一些端茶倒水的活。是不是青梦有什么嫌疑？青梦姑娘的确有点嫌疑，她来应该是为了杀人而来吧？青梦姑娘，你这样把心思都写在了脸上的人，还想学人当杀手，恐怕你连别人的身都没能靠近就被人识破了。青梦，我待你不薄，你老实告诉我，你来水中月到底是有何目的？灿儿姐，我看你是个善良的姑娘，没有坏心，一定有什么难言之隐，你大可说出来，说不定我们能够帮你。青梦，你是来找言语报仇的对吧？正巧我们也看不惯那个鳖孙儿，你想报仇，我们帮你。是这样吗？青梦，10多日前，言语途经八岐城时，对我做了禽兽不如的事情，我就是来杀他的。他毁了我的一生，未婚夫嫌弃我，父母也觉得我丢人，我已经没有了活着的意义。就算是与他同归于尽，我也要找他报仇。那你为什么来水中月？我来到北域后，发现他去的最多的地方就是水中月，所以我进了水中月，想伺机杀死他。言语的确喜欢来水中月，每个月都会来1、2次。不过青梦，以你的修为，你不可能杀得死他，你可能连伤都伤不到他，就被他反杀了。你怎么这么傻？我都这样，死了也是一了百了。灿儿仙子说的不错，你太傻了。你想杀人就要制定一个周详的计划，保证万无一失，而不是像你现在这样，什么计划都没有。就算言语现在在你面前，你也无计可施。还有，你不必这么丧，就当是被狗咬了一口，时间会抚平一切。你未婚夫嫌弃你，是因为他不理解你，不爱护你。真正爱你的男人只会为你心疼，而不是嫌弃你。你就当是认清了你未婚夫的人品，不要再为此伤心难过了。你这么优秀，将来还会有更好的男人等着你的。是的，姑娘，这不是你的错。
无量天尊会保佑你一生顺遂。姑娘，报仇可以有，自暴自弃不应该呀。听到没有？他们都是男人，他们说的话代表了很多男人的想法。这世上一定会出现一个真心爱你、不嫌弃你过往的男人，你不能因此放弃你的大好人生。你是魏家人吗？您怎么知道？我是龙宫的六堂主。星梦姑娘，你想报仇，我们可以帮你。以后你回家了，敖古前辈可以帮你出口恶气，让你在家族中不再被人唾弃。我只想杀了言语，其他的我不敢奢望。贵人们，求你们帮帮我，我一定要亲手杀了那个禽兽。我们会帮你的，我能怎么帮他？你可以给他撑腰啊！他们家族唾弃他，无非是因为失去了天宫这样庞大势力的亲家。如果你以强势的态度给青梦撑腰，他们家族的人肯定会巴结他，再也不会觉得是他拖了家族的后腿。你说的很有道理。青梦啊，你放心，等回了八旗城，我帮你撑腰，你不用害怕。不用了，我这样的人，我的家族不需要我，不会回去。你不用再说了，等杀了言语，我陪你回八旗城。听我的，这不是你的错。申哥，你说我们应该怎么帮青梦姑娘才好呢？明日起，灿儿仙子开始剑客，青梦姑娘只管留下，言语会来的。但言语既然来了水中月，青梦也不一定能够杀死他。这是迷魂丹，无色无味，溶于水。青梦姑娘，你只需要把它给言语喝下，就能在睡梦中斩下他的狗头。但是言语认识青梦的脸吧？他的茶水恐怕言语是不会喝的。放心吧，青梦姑娘，言语一定会死在你的手里。谢谢公子。谢谢大家，此次青梦若是得以报仇，将来定会报诸位的大恩大德。谢什么？我们厌恶言语，他死在你手里才是他的归宿。宇哥，言语今天去水中月玩玩，你去不去？不去。你告诉言语，他要是不怕死，那就尽管去。是，我这就告诉他。宇哥，那个漂亮女人今天去水中月了，和北冥夜他们一起去的。真的？千真万确，宇哥，我们一直在等这个机会。您放心，一切早就准备妥当，到时候啊，绝对把那个女人送床上给您享用。这事办成，柳家、王家、徐家那边，本公子帮你处理好，让你再无后顾之忧。宇哥放心，绝对没问题，您就等着吧。那我现在还联系言语吗？叫上他，他歪主意最多，论女人，本公子比不上他。不过多带点人过去，言语得活过这个月。水中月就是这样的待客之道，一个头牌罢了，3请4邀都不来，是不是不把我们赫连家和严家看在眼里？来了，严公子您别着急，苍儿、星儿今天不方便，但咱们水中月啊，刚好来了一个绝顶漂亮的姑娘。妈妈我都没舍得让她出来陪客，今日啊，就让她陪陪几位贵客。蓝妈妈，灿儿仙子都已经见客了，你却说她今日不方便，她若是不想见我等直说就是，用得着什么借口吗？于哥，你说是不？蓝妈妈，今天若不是您给咱们说灿儿仙子到底是个什么不方便，我们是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这样吧，妈妈先让我们新来的追月姑娘给几位赔个罪吧。小女子靠嗓子吃饭，不能喝酒，若是喝了酒，这嗓子就废了。小女子可否以茶代酒？行，那就以茶代酒。公子们喝茶。好茶。公子谬赞。连于哥都说好茶，那肯定是好茶。于哥，我家里有点事，先走了。有事就先走吧。于哥，我们也有事。本公子很欣赏你，你有什么才艺？本公子想看。追月擅长武艺，您若是爱看，追月这就去换身衣裳，再跳给您看。什么样的衣服？自然是紧身的薄裙。去吧，本公子就在这里等你。哎，这位姑娘，你怎么出来了？小女子准备给赫连公子跳几支舞，现在去换衣裳。赫连公子喜欢看小女子穿的暴露一些，小女子只好回去换衣裳了。那姑娘快去吧，莫要让于哥等急了。
你们离我远点，帮我看着人。少爷，家主交代，不能让您离开我们的视线了。我又不会跑到哪儿去，就在这里偷看一会儿。你们帮我看着外人，不要让人过来就行了。不对，他怎么会在这里？去死吧！臭，你杀了我！你害得我生不如死，而如今我也会折磨得你后悔来到这个世人。即使你死，你的灵魂也休想解脱。你以为你拿个破袋子就能装住我？做梦！老子现在就让你死！害怕你做出那种禽兽之事的时候，就应该想到会有今天。你放心，这种恐惧的感觉还会陪伴你一段时间。贱人，放我出去！放我出去，否则你不会有好下场的。快去追，那个女人有问题！血，全是血，家族的未来全是血。好端端的，他为什么会被杀？你们是怎么保护他的？是言语非要去偷看追月姑娘换衣裳，还让我们不要跟着。谁也没想到追月姑娘竟然杀了他。你说什么？追月杀了他？他人呢？没追上。他太狡猾了，一眨眼就消失了。其他人已经去搜查了，他们已经将整个水中月都围住了，绝对不会放出一只苍蝇飞出去。那个追月逃不掉的，少主。去把蓝妈妈叫来，这人是他带来的，他必须得给本公子一个交代。言语本来应该是只想偷看他换衣裳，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推门进去了。这里有点古怪啊。他进去之后，我们一直关注里面的情况，可是我们一直没有感觉到异常。这个女人应该有能隔绝我们感知的仙气，至少在8品以上。言语的灵魂也不见了，我们没有找到。赫连公子，我们所有的房间都搜过了，没有找到追月，现在只剩最后一间房间没有搜了。去搜啊，还等着干什么？肯定就在这个房间。可是那个房间里是龙宫的六堂主和灵天弟子的好友北冥夜等人，他们说我们无权进去搜查。哪儿都有北冥夜，他一定是那个贱人的同党。走，本公子亲自去。这是怎么了？赫连少主怎么这么大的火气？蓝妈妈，你就不要欲盖弥彰。那个追月和你是一伙的吧？你老实告诉我，为什么要杀言语？言语死了！哎呦，怎么发生这么大的事情都没人通知妈妈呀？看来妈妈得好好管教管教水中月的人了。不过赫连少主千万别误会，追月姑娘是新来的，我们也不知道她有问题呀。您说妈妈跟她是一伙的，真的是错怪妈妈了。但您放心，言语在水中月出了事儿，我们水中月定会负责的。哼。蓝妈妈，你怎么负责？咱们水中月以前也有客人轻薄咱这儿的姑娘，您也知道，咱这儿的姑娘都是清清白白卖艺不卖身的，个个性子烈得很，容不得有客人轻薄。之前就有个姑娘为了躲避客人的非礼，不小心杀死了客人。虽说客人也有错，但毕竟是在咱们水中月出的事儿，咱们也不能推卸责任。最后和客人家里的人协商，赔了不少玄灵石。够了，你这就是推卸责任。蓝雨的死分明与你们的水中月有关，你莫以为巧言令色就能逃脱责任。这怎么能是推卸责任呢？这件事儿本就是言语有错在先，是他想轻薄咱们水中月的姑娘。您就是去外边说，也是咱们水中月占理儿。若是别的地方，恐怕玄灵石都不会赔的。我儿何在？我要让杀我儿的凶手为我儿偿命！那个叫追月的贱人，就是他杀了言语。不过
他人被藏了起来，不让我们继续搜查。谁敢藏他，找死！可怜少主，您说有人窝藏了追月，您进去搜便是。只不过不是妈妈我向着追月，任何一个女人受到了侵犯，都有反击的权利。追月也并不是故意杀人呐。我儿子言语的脑袋被那个贱人一剑砍断，你竟然说他不是故意的！今日严某必定要将追月碎尸万段，再找你们水中月好好算账。我们水中月从来都不怕麻烦，您想算账，尽管算便是。妈妈，我刚才跟赫连少主也说了，令郎的死，我们水中月肯定有一定的责任，到时候会赔偿一笔玄灵石送到贵府上。我儿死的不明不白，连灵魂都不知所踪。蓝妈妈以为这样就完了，严某先不跟你说这些，老子要先去找到那个小贱人，把他碎尸万段，以解我心头之恨。来人带路，去那个还没搜的贵宾房。有没有人出来过？回少主，一直没有人出来，全部的人都在里面，只是他们不允许我们进去。做贼心虚！里面的人给严某听着，里面那个叫崔月的小贱人与严某有不共戴天之仇，你们立即给严某把他交出来。什么追月追日的，关老子屁事！再来烦老子，老子要是恼火了，天神来了，老子都照打不误。北明夜，你不心虚，怎么会不让我们进去？这正是说明了你有问题。本公子告诉你，你若是不把追月交出来，你就是他的帮凶，在北域杀了大家族的人是要付出代价的，就算有灵天弟子护着你也没用。真是可笑啊！本公子在这听个小曲儿，赫连少主竟然说本公子窝藏杀人凶手，你这种往人身上泼脏水的行径，实在是叫人不齿啊！你说他是给你泼脏水，那你为何不让我们进去？本公子花钱订下的房间，岂是阿猫阿狗随便想进就进的？北冥公子，严家主痛失爱子，一心想缉拿凶手，要不您就给妈妈一个面子，让他们瞧一瞧。既然妈妈都说了，这个面子自然要给。追月的小贱人呢？他在哪儿？本公子早就告诉你们了，这里没有什么追月追日的，你们偏是不听，还打扰了本公子的雅兴啊！这里没有你们要找的人，本堂主还要继续听权，你们请便。六堂主，我们也只是为了追查杀死言语的真凶，凶手手段太恶劣，可以说是罪大恶极，不可饶恕，还请行个方便，我们要进去搜查一遍。看来赫连少主是不信本公子的话了。既然如此，那我们就赌一把好了。若是你能在这房间里找到那个什么追月，本公子把这件神器送给你；若是你搜不到，就把你腰上那把佩剑给本公子，你说如何？本命法器是每一个修士最重要的东西，你打得好如意算吧。那你就是不愿意打赌了。既然没这个胆量，那么很抱歉，这间房你们也不能进来搜查了。本公子愿意打开门，是给蓝妈妈卖个面子，而不是给你们面子。好一个小辈！严某跟你赌，这等垃圾也好意思拿出来与本公子的神器对赌，你未免也太自信了吧！狂妄小辈，你莫要欺人太甚！你要赌就得拿出点诚意来。就这么点儿，严家家主也不过如此。北冥夜，今日若是本家主在你的贵宾室搜出了凶手，不仅本家主会拿走你的神器，本家主也会找你算账，因为你是那个小贱人的帮凶。来人，调进去搜，别放过任何一个角落。只要你们找得到人，你们尽管找。地下的这堆破烂儿，本公子虽不感兴趣，但这毕竟是严家主的孝敬，本公子自会好好拿着的。家主，左边没有藏人，右边也没有。家主，找遍了，没有找到那个女人。不可能，继续找，一定是有阵法将她藏了起来。都说了，本公子不认识什么追月，你们非要进来，何必浪费各自的时间呢？你说，到底把凶手藏到哪儿去了？严家主，没有证据的事就是无中生有啊！不是什么无中生有，那个追月和他长得极像，一定和他有什么关系，说不定是什么亲戚。你们又这般亲近，说明你们和那个追月是一伙。我未婚妻同我一同飞升，在仙界没有亲属，而且她是鲛人族后裔。且问那个什么追月有鲛人族后裔的血统吗？若是有，他才有可能和我未婚妻有关系，否则你们就是故意指鹿为马。蓝妈妈，您见过那个追月？她身上可有鲛人血统？那个追月是彻彻底底的人族，这一点妈妈倒是可以作证。你们绝对是一伙的，那个追月就在你们其中。大家都忽略了正在跳舞的他，如果本少主没有猜错的话，他就是追月吧？是他吗？不是他，真没在这儿。杀死我儿的凶手到底在哪里？总之，不管是追月还是追月，本公子这里都没有。你们可以去别处找了，我们还要吟诗作对、赏舞听曲，就不送了。哦，
严家主孝敬本公子，本公子就不客气了。儿干，这是本家主的东西。怎么，严家主也想言而无信？本家主根本也没答应你什么。哦，那看来严家主是要出尔反尔了。本家主就是要出尔反尔，你奈我何？好一个出尔反尔！本尊好像听到有人要出尔反尔。弟子听错了，我没有出尔反尔，这些东西就全送给北冥叶小兄弟了。我现在就去解除了与本命仙气的联系。早干嘛去了？可惜呀，太迟了。灵天弟子，严家主不仅修为下降，将来很有可能再也无法进阶。您这样做未免太过冷血了吧？秀，我道是谁？原来是那个陷害老道又偷老道天机罗盘的盗贼呀！本公子还以为你已经被柳家、王家等家族给弄死了，看来你现在是抓到了救命稻草，当起赫连家族的走狗来了。你说升格冷血，对待禽兽不如的东西有什么冷血不冷血？更何况严家主把东西输给了本公子，就是本公子的东西，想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轮不到严家主反悔。所以做人啊，就该讲信用，免得害人害己。还不管是想把命留在这里吗？走，我们这就走。多谢严家主的孝敬，严家主这么客气，真让本公子觉得热情难挡呢。来，妈妈送好酒上来，得了这么多宝物，本公子今儿高兴，要多喝几杯。烟雨真的出事了，和姑姑推演出来的一模一样，是被一个女人斩头而亡，现在连魂魄都找不到了。那个女人抓到了吗？她像风一样凭空消失了。一定要把那个女人找出来。那个女人和北冥叶凌天弟子他们是一伙的，凌天弟子包庇她，连我都无可奈何，还被升级了根本。严苛的儿子严思颖那个小畜生是凌天弟子儿子的好友，凌天弟子是站在严苛那边的，他们一定是想帮助严苛夺走我严家家主之位，所以先应急杀死了严羽。接下来他们要对付的人就是我。云芝，你放心，谁也夺不走你的家主之位。青梦多谢大家帮青梦报了仇，这个恩德青梦无以为报，将来青梦愿意做牛做马来报答你们。你不必言谢，我们帮你从来没有想过要什么报答，更何况今日多亏了你，才让赫连鱼打消了对我的觊觎。小月，我一定会帮你把赫连鱼的眼珠子挖出来，给你当球踢。我若不是听了你们的话，哪里有机会杀了言语？我们帮你是因为你值得被帮助，而且言语的死本来也在我们的计划当中，你不必因此觉得感激涕零。再说了，人是你自己杀的，仇也是你自己报的呀。我把言语的魂魄收进里面，他好像受到很大的煎熬，我心中已经很解气了。至于如何处置他的魂魄，就由您决定吧。师兄，你看看言语的魂魄还在不在？里面是刀山火海地狱，专门惩治恶鬼。外面虽然才过了半个时辰，但里面的言语已经被折磨了1个多月，已经没有多少意志了。言语，你可知悔改？做了这么多惨无人道的事，还想转世投胎，真是痴心妄想。对，他没有投胎的资格，他祸害的可不止我一个人。是你这个贱人杀了我，害我在刀山火海里日复一日的饱受煎熬。我要与你同归于尽。不要啊！不知悔改，先让你在刀山火海地狱待个3000年。这种人永远不会改过自新。不知家主到来，有事远迎。家主有何事？如今严家的几位传家法宝被人拿走，你身为严家主之的血脉，有责任替本家主将那几件法宝给拿回来。严家的家传法宝，家主都能弄丢，真是令人惊讶。家主若是保管不好，大可以交给几位太上长老保管。现在弄丢了法宝，却让我去给家主找回，家主岂不是强人所难呢？本家主找来，自然是希望你能将家族的传家法宝给带回来，因为拿走本家主法宝的人就是凌天弟子的好友北冥叶。你们的儿子严思颖不是从小就住在天宫，与凌天弟子的儿子关系不菲吗？你让你儿子找那个小殿下，让他把法宝要回来。原来如此，我道家主是怎么突然找上了门，原来是有求于我。不过
司影不过是一幼童，与天宫的小殿下有点交情罢了。家主寄希望于司影，恐怕要让你失去希望。你做都不去做，就想着要回绝本家主，是不是你根本就没有把本家主的传家法宝放在心上？乔家主说的话，弄丢传家法宝的人是家主，又不是我，怎么能说是我不把传家法宝放在心上呢？不放在心上的人应该是家主你吧？弄丢了传家法宝的确是本家主的问题，现在只有你能将传家法宝拿回来。还希望你们能够不计前嫌，拿回属于严家的东西。你们来的正好，这是你们严家的东西，还给你们。这些东西还是由你们先拿着吧，燕云志不配拥有它们。你们拿着就是。事情已经提前办妥，再过几日，严云志插下严家的人就能连根拔起。你呢？我已经收集了这些年严云志白送给赫连家族的3成资源的证据和他这些年刺杀严家子弟的证据。只要能将这些证据拿出来，严家的太上长老就一定会出面罢免他的家主之位。只是严云志这些年在严家安排了不少赫连家族的人，赫连家族的人不同于严云志自己的人，到时候赫连家族的人恐怕会保下他。你们无需担心，这些事儿早已经妥当，赫连家族的人掀不起风浪来。你要做的就是让那些太上长老站在你这边，将来你多的是时间去整治整个严家。我们得走了，现在还不能让严云志起疑。爹娘，我要跟你们一块儿回去吗？暂时不，过几天我让你娘来接你。怎么样，能打开吗？没问题，老道出马，没有打不开的墓。就是赫连家族守在灭神坛的人太多了，我们花了很大的功夫才混进去，远远的看了几眼。就算能打开，到时候进去的也是赫连家族的人。而且我发现，除了赫连家族的人，好像还有几拨人在周围若隐若现、神出鬼没的，估计也在打着定尊禅整墓的主意。可有看出是什么人？看不出，他们隐匿的功夫很厉害，就连赫连家族的人都没有发觉到，估计是等着赫连家族的人把陵墓打开，然后进去浑水摸鱼。而且我觉得，可能赫连家族的人中就藏了别的人，连你们都看不出来，倒是真有点本事。主子，手下去探查了很多遍，倒是有点收获。手下隐约察觉到邪佛的气息，恐怕那几拨人里面有邪僧的存在。邪佛邪僧，老道，你打开定禅尊者的墓大概要多久？至少得2、3个时辰。2、3个时辰太长了点儿，我们总不能将赫连家族的人全杀了，只留我们自己在定禅尊者墓的吧？就算杀了赫连家族的人，还有其他人，更何况赫连家族现在的实力的确很强大，只能一口一口的将其蚕食，不能这样直接撕破脸皮，那就等于捅了马蜂窝，各自都讨不到好。老道有把握，其他人暂时都打不开这幕，要不然再耗上一段时间，等大家都淡了心思的时候再动手。灭神坛每3个月就会涨潮一次，再过7、8日就是涨潮值，届时赫连家族的人会撤走一部分。不行，灭神坛的水太古怪了，里面蕴含了奇异的力量，能够消磨掉人的玄灵之力，到时候会很危险。这是什么？此为灭神坛中一种水怪的内丹，拿着它便能隔绝掉灭神坛中那怪的气息。灭神坛不是万物不生吗？怎么会有水怪？现在的灭神坛的确万物不生，但是在10万年前，灭神坛中曾经生长出一种人面蛇身的水怪。自这水怪出现之后，一整年北域都没有诞下新生命，就被人称之为不祥之物，被人联合将其全部诛杀，全被灭族了。水怪又没有做伤天害理的事，被全部诛杀，好像显得太冷血无情了吧？